凌云仙宗，达摩主峰审讯大殿中，楚风，我不是你的宠物，你没有资格替我决定应该跟谁交朋友。愤怒强势的女声回荡在阴暗的大殿之内，达摩峰诸多至强者的目光汇聚，冰冷无比，威压浩荡如山。阴暗的大堂中央，一位肌肤白皙、容颜精致、身穿天蓝色长裙的女子站立着，面对诸多至强者的冰冷目光，却没有丝毫退却之意，反而将目光投向坐在大堂阶梯最高处的男子，眸中满是愤怒道：苏凡就是我放走的，你也不用摆这么大阵势来吓唬我，没有用的，我不怕。整个宗门谁不知道苏凡就是因为接近我，所以被你强行扣上了偷盗宗门核心功法的帽子，他本来就是被冤枉的。听到这话，诸多达摩峰高层、审讯长老也不由身躯微微一凛，悄悄看了一眼面无表情的楚风，窃窃私语起来。叶童瑶犯下滔天大错，面对吾等竟然还敢振振有词，简直狂妄的没边了。如果不是有楚风圣子的喜爱，他私自放走苏凡这个罪行，就足够废掉他一身灵骨，逐出仙宗。他难道以为自己背后小小的叶家能护得住他不成？他们议论的同时，更是悄悄将目光投向大堂高处，稳坐如泰山的楚风。大堂最高处，一位身躯高挑修长的男子坐在金椅上，笔直的剑眉微皱，如星辰般的眸子中充斥着刻骨的寒意，雪白梅花长衫鼓动起伏不断，似乎在昭示着他内心的波动起伏。刚刚重生，竟然就要面对这种狗血的剧情。楚风眉头微皱，没错，楚风是穿越者，前世是掌控一家地下拳场的大佬，刚刚重生过来，而且还穿越到了他看过的一本书《剑尊仙图》之中。眼前这个满脸天真的女人，就是书中最重要的女主之一叶童瑶，而她口中的苏凡，自然就是原著主角打不死的小强苏凡。楚风重生的这个家伙，身份天赋和背景倒是不错，很强，是书中的大反派之一。自己天生拥有一身仙骨，一出生就半生有神龙异象，刚出生就直接被凌天仙宗大长老收为亲传弟子。父亲是隐世神族的族长，乃是盖世强者，母亲更牛，将红楼也就是前世的青楼开遍了整个古仙世界。原主也不负众望，一路展现出逆天的资质，镇压凌天仙宗同代，成为了候补圣子之首。如果不是因为年纪太小，资历不足，已经直接被立为圣子了。但谁都知道，楚风基本已经被内定为圣子，未来凌天仙宗掌门人了。唯一让楚风不满意的就是这个家伙为什么是个舔狗。原著中楚风这个大反派也是死在了舔狗这一点之上。苏凡刚刚与楚风对上的时候，实力背景的差距巨大，根本就不是天壤之别能形容的。楚风甚至不止一次有机会直接将主角苏凡弄死，可就是因为叶童瑶的一次次背叛、暗中相助、通风报信等等原因，最终苏凡逆风翻盘，在最后一战中亲手斩杀了楚风，向宗门证明了自己的潜力，成为了凌云仙宗的圣子。楚风的父亲、母亲、师父也因为要帮楚风报仇，全都被后面成长起来的苏凡所杀。可最恶心的是，临死之时，楚风竟然还依旧对叶童瑶都是恋恋不舍，可叶童瑶眼里却只有苏凡，完结的时候还给苏凡生了一个大胖小子。这已经不是戴绿帽子这么简单了，简直就是成了超级大冤种。想到这里，楚风都麻木了。怎么说他前世也是个地下大佬，竟然穿越到了这种人的身上。可是这一次既然我来了，那么一切就都不可能再发生。楚风眼中浮现可怕的杀意，这一次他绝不允许什么叶童瑶来阻挡他的脚步。女人在他眼中就是棋子而已。咦，有点不对劲。原主记忆里怎么说母亲在其他大世界乃至仙界都开了红楼分店？楚风眸光微微一震，他记得原著中直到完结也没有出现其他大世界和所谓的仙界，古仙大陆就是唯一的世界了。难道说因为他穿越过来产生了蝴蝶效应，出现了奇妙的变化？管他的，解决当前的事情才是当务之急。既然我穿越过来了，原来的剧情就绝不能再重演。楚风心眸中闪过一抹凌厉，身为我的未婚妻，将我的敌人私自放走，还敢振振有词。楚风冰冷呵斥，犹如训斥仆人一般。贱人！嗡！突然楚风隔空出手，一个紫金色的手掌骤然浮现，叶童瑶甚至连反应的机会都没有，就被一巴掌抽在脸上。啪！叶童瑶直接被一巴掌抽出数米之远，右脸红肿，嘴角一血，趴在地上猛然抬起头看向楚风，眸中浮现出浓浓的无法置信。楚风竟然敢出手打他，他怎么敢的？在此之前，无论他做了什么，楚风最多如同这次一般，将接触他的男人干掉，却从来不会跟他说哪怕一句狠话，更别说对他动手了。楚风，你竟然敢打我，你一定会后悔的。叶童瑶歇斯底里的发出一声尖叫，强烈的反差感令他近乎歇斯底里了。这时楚风漠然的坐在高位之上，俯视着叶童瑶，冰冷出声：
贱人，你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叫嚣？你的一切都是我给的，我想要也随时都能收回来，懂吗？后悔？你有资格让我后悔吗？这一刻，大殿中所有达摩峰长老、高层全都惊呆了，震惊地看着被打的叶童瑶。他们本以为这一次也就是雷声大雨点小，楚风就是吓唬一下叶童瑶，毕竟楚风有多么爱护叶童瑶是人尽皆知的。可此刻，他们甚至能清晰地从楚风声音中感受那一股异常浓烈的对叶童瑶产生的恐怖杀意，简直令人无法置信。要知道，叶童瑶可是楚风的情障心魔啊！这时，叶童瑶充斥无尽愤怒的声音突然再次响起：“楚风，既然你无情，那就别怪我无意了。从现在开始，我们的婚约取消，你走你的阳关道，我过我的独木桥。”叶童瑶眸中充斥暴怒，他说过要让楚风后悔，当初是你主动提亲的，现在婚约取消了。而且他内心本来就觉得楚风是含着金勺子出生的，论天赋和意志力远远不如苏凡。瞬间，全场都被叶童瑶的逆天操作弄得窒息了，寂静一片。诸多仙宗至强者都被弄得麻木了，呆呆地看着叶童瑶，心里只剩下3个字：好家伙，真的是好家伙啊！楚风可是妥妥的未来掌门人啊！被楚风看上，这是多少人都求之不得的事情。如果楚风愿意，他们愿意立刻就将女弟子、女儿甚至妻妾双手奉上，只要能跟楚风搭上关系。疯了，叶童瑶绝对是疯了。叶童瑶，你觉得在我面前，你有资格决定退不退婚吗？你也配！楚风眸光如刀，凝视着叶童瑶，嘴角带着冷笑。对于怎么对付苏凡，他心中已经有了一个初步的计划。想要退婚，叶童瑶没有决定的资格，他可是自己计划中对付主角苏凡的一枚重要棋子。退婚，然后让叶童瑶跟苏凡双宿双飞，不可能的。楚风最讨厌的就是背叛之人，他要将叶童瑶的全部剩余价值压榨干净，让他付出最惨痛的代价。原著中，叶童瑶一身玄阴媚骨，对修炼有巨大的辅助作用。如果得到传说中的9阴仙晶和9阳仙晶，阴阳和合，对修炼有无尽的妙用。此刻他只是还没有被开发罢了，否则的话，在房中简直是一种绝妙的享受。在原著中后期，苏凡得到了这2种仙晶，与叶童瑶一起修炼，境界直线起飞，对他帮助巨大。这一切资源，这些全都是他才能享受到的东西。这时，一个焦急的大吼声突然从大门外传来：“叶童瑶，你在胡说八道什么？谁允许你退婚了？”话音落下，一个微胖的中年人火急火燎地飞入审讯大堂，落在了叶童瑶身边，怒斥道：“孽女，你被那个苏凡洗脑，失了心智了吗？”父亲，你不了解苏凡。叶童瑶似乎很委屈，张口想要解释。够了，等会回去，看我怎么教训你。微胖中年怒瞪了叶童瑶一眼，才抬头对大堂上的楚风说道：“小风，你别理会童瑶的胡言乱语，他只是被那个叫苏凡的孽畜迷惑了。你放心，我回去一定会好好教训他的。而且我已经吩咐下去了，让下面的人不惜一切代价找到苏凡，到时我会亲手将那小子抓回来。”看到这位微胖中年的出现，楚风眼睛微微一眯。微胖中年叫叶振川，是叶童瑶的父亲，叶家的家主。整个宗门里有资格敢叫他小风的没几个，叶振川的实力和地位自然还差得远。不过因为叶童瑶的关系成了楚风的准岳父，所以才得到了这个资格。叶家是为凌天仙宗采购各种日常所需，如灵米、矿石的供应商之一，历代家主和嫡系都会拜入仙宗，与宗门关系深厚。叶家也因此从中赚到了巨额的灵石。但其实在不久之前，因为叶家供应的东西价格比其他供应商高出一截，仙宗上已经有了更换供应商的意向，导致叶家上下惶惶不可终日。毕竟整个叶家都是攀附在凌天仙宗上生存的，叶振川叶家家主的地位都是岌岌可危。可在楚风向叶家提亲，与叶童瑶订婚之后，叶家的供应份额不但没取消，反而大幅提升，成为了凌云仙宗最主要的供应商之一。叶家也因此势力大增。可在原著中后期，叶振川也因为苏凡实力的急速成长，毫不犹豫地背叛了楚风，甚至因为他见风使舵的本领加上经商的头脑，在后期成为了主角苏凡身边的重要助力。而楚风最讨厌的就是背叛者。楚风眸中闪烁着极度冰冷的光芒，一个更恶毒的计划在他脑海中浮现，开口说道：“叶叔叔，你亲自去抓捕就不用了，我有一个更好的计划，需要你配合一下。”“可否？”“父亲，楚风刚才打我，你不帮我说，叶童瑶气的脸蛋都涨红起来。”“住口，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叶振川怒斥一声，自己怎么生出这么一个愚蠢的女儿？都是我平时太娇惯你了，才让你这么无法无天的，竟然敢打着小风的名义私自将苏凡放走。你知不知道达摩峰是什么地方？今天回去之后，没有我的允许，你只能待在房间里，哪里都不许去，
乖乖等着下个月与小风完婚。叶童瑶骤然呆滞了一下，立刻说道：下个月与楚风完婚，什么时候做决定的？我怎么不知道？我绝不同意。你没有说同意或不同意的资格，乖乖的等待完婚。叶振川面对女儿很强势的挥手，转头面对楚风就成了笑脸，道：小风，你有更好的计划，叔叔自然是无条件的全力支持，只要用得上叔叔的地方，你说一声就行。对了，你和童瑶订婚的时间也不短了，要不下个月初就完婚吧。叶振川不想再夜长梦多了，以免又出什么幺蛾子，只想着尽快将与楚风这层关系做实，叶家的地位也就彻底稳固了，他族长的位置也就没人再敢觊觎了。周围诸多至强者，高层都是连连点头，暗自赞许，果然姜还是老的辣。如果是他们的话，也会选择这么做的。叶振川还是有一些头脑的，看来以后要和叶振川搞好关系了，毕竟是楚风的老丈人，下个月初完婚。楚风冰冷地笑了，狗血的剧情果然又来了。原著中关于这一段剧情的过程倒是没怎么描写，毕竟是以主角为视角的，只写了苏凡自达魔峰逃走后不久就得到消息，1个月后叶童瑶被逼着要与楚风完婚了，勃然大怒，恢复实力后在婚礼当天潜入叶家，将叶童瑶救走了，随后就是一路被追杀，主角逆袭的狗血故事。而楚风因此颜面尽失，走火入魔，性情大变，成了古仙大陆的笑柄。追杀苏凡的过程中，因为木已成舟，叶振川虽然还没直接背叛，可因为心疼女儿，明里暗里可是给了苏凡不少帮助啊。后面叶家也认了苏凡这个女婿，得到了巨大的好处。楚风眸光很冷漠，这一家子简直将原主楚风当成了傻子在玩弄。恭喜宿主神级选择系统绑定，请宿主就叶振川的请求做出如下选择：选项1，答应叶振川下个月与叶童瑶完婚，奖励0级法宝绿帽子1顶。选项2，征求叶童瑶的意见，当一个宠爱女人的好男人，奖励下品0石3000枚。选项3，还以颜色，君子报仇1天不晚，奖励10年修为。前世小说论坛上有人说过，穿越者金手指也许会迟到，但不会不到。楚风嘴角微微一勾，选哪一个是不言而喻的了。哈哈，叶叔叔，我就欣赏您这种说一不二的性格。楚风大笑着站起身说道：来人，传我的命令，叶振川勾结外敌，利用女儿的身份放走叛逆苏凡，以致我凌天仙宗颜面尽失，损失巨大。达摩执法队立刻将叶振川抓起来。威严而凌厉的声音如同洪钟一般，带着可怕的杀机席卷整个达摩峰。刹那间所有人都傻眼了，这一刻诸多至强者呆住了，叶振川满脸的笑容僵在了脸上。叶童瑶当场蒙圈，还抬手揉了揉白嫩的耳朵，似乎以为自己出现了幻觉，听错了。遵令。铿锵铿锵铿锵。可就在楚风话语刚刚落下，达摩峰各处立即响起锁链的金铁声，一股股恐怖的气势爆发。嗡嗡嗡，20名身穿金衣的达摩卫现身，手持锁链掷出，金光刺目，漫天锁链上符文密布，瞬间将叶振川上空封锁的如同天罗地网一般。呵，数十名达摩卫齐齐上前，单掌镇压而下，恐怖威能肆虐，叶振川连反抗的机会都没有，口鼻中就不断喷出鲜血，披头散发，一身华贵衣衫碎裂漫天。铿锵铿锵，天罗地网般的锁链锁死，叶振川被牢牢捆死在地板上，浑身被勒出一道道血迹，形象凄惨至极。发生了什么？诸多至强者呆住了，傻傻地看着一脸笑意的楚风，感觉有点看不透这一为了说翻脸就翻脸。楚风不是爱叶童瑶入骨，要将一切最好的东西都给他，对他言听计从吗？怎么突然就下令将叶童瑶的亲生父亲叶振川抓了起来？这前后变化也太大了。谁能想到，就在上一刻，叶振川还大摇大摆地飞入达摩峰审讯大堂，是诸多至强者和达摩峰高层几乎为不存在一般，一口一个小风的叫着楚风。可叶振川深深明白，这一切不过都是建立在楚风对叶童瑶的爱护之上，更建立在他是叶童瑶的亲爹之上。没有楚风的宠幸，他什么都不是。以前叶振川就明白这一点，而这一刻他更加深刻的亲身感受到了。楚风翻脸，一句话就能将他打入地狱。小风，你这是要干什么？叔叔从来没勾结过什么外敌，叶家对仙宗更是忠心耿耿，有什么话好好说，叔叔一定竭力配合你。叶振川被捆缚在地板上，依旧对楚风挤出一个笑容，哪怕是楚风下令将他打成这样的，可他却不敢有丝毫的翻脸。叔叔知道这一次童瑶的行为太过了，你很生气，不过叔叔跟你保证，一定不会有下一次了，童瑶已经知错了。叶振川心里的恐惧如同江河在翻涌着，终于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长期经商的直觉告诉他，这一次他很危险，甚至有性命之危，整个叶家可能都会受到牵连。这个世界强者为尊，叶家跟凌天仙宗比起来，
什么都不是，以楚风的背景，说一句话就能将叶家送入地狱。想当凌天仙宗供应商，想要在这块大蛋糕上咬一口的人，有的是。说着，叶振川看向叶童瑶，怒斥道：“愣着干什么？还不快跪下，求圣子大人原谅你的过失！”父亲，叶童瑶呆滞当场，很久才反应过来，发出一声痛苦的尖叫，猛然扑了上去。父亲，你没事吧？诸多达摩卫见状犹豫了一下，想到这一位终究还是楚风的未婚妻，也就没出手阻止。楚风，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叶童瑶看向楚风，声音尖利刺耳。苏凡是我放走的，有本事你对着我来，针对我父亲算什么本事？是我叶童瑶放走的，你听到了没有？让他们放了我父亲！叶童瑶气疯了，没想到一直对他言听计从、百依百顺的楚风，竟然敢这样对待他的亲生父亲。不然的话，我叶童瑶发誓，一定要将你突然，大堂上方的楚风身影突然消失，在出现时，处在了叶童瑶的前方，猛然一脚踩在了叶童瑶的胸前。噗！以楚风的实力，哪怕是随便一脚，也不是叶童瑶可以承受的，猛然喷出几大口鲜血，脸色惨白的看着俯视自己，眸光冰冷的高大身影，眸中充斥着无法置信的光芒。叶童瑶无法接受，不敢相信，看着楚风那熟悉的英俊脸庞，依旧是剑眉星目，五官如同被上苍精心雕刻而出那般的完美，只是比以前多出了一抹刻骨的冰冷。可此刻，他却如同看着一个陌生人一般。以前的楚风虽然是含着金钥匙出生，性情也有些霸道，但在他面前却是那般的温文尔雅，对他百依百顺。楚风亲口说过，会一辈子都对自己好的，哪怕自己觉得楚风没有苏凡那种刻在骨子里的坚毅、永不言败的精神，但也是一个值得他信赖的男人。楚风，你变了，变得我有些不认识了。叶童瑶深吸一口气，似乎试图感化楚风，说道：“就算我们成不了道侣夫妻，也可以当好朋友、好伙伴。你不了解苏凡，我可以介绍你们认识，你们之间一定有误会。”逆女！叶震川气的吐血，双目圆睁怒斥道：“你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你想害死你老子，害死整个叶家吗？你还真是天真的令我想笑啊！”楚风笑得很冰冷，如果是原来的楚风，想必一定很喜欢叶童瑶这种所谓的天真无邪的感觉吧。简单来说，就是叶童瑶越跟他唱反调，就显得越天真，他就越喜欢。否则的话，他也不会最终死在苏凡的手上，因为苏凡可没有这种天真。但是他不是原来的楚风，也没有原主那种天真，将他的大弟放走了，竟然还天真的想要让他们做朋友。砰！楚风一把捏住叶童瑶的脸蛋，单手将她拎起来，凝视着她近乎完美的白嫩脸蛋，眸光冰冷道：“想要退婚，哪有这么容易？我说过，你在我面前没有做决定的资格，你的一切，包括你的命，都是我的。你不是看不惯我的行为吗？很好，接下来我会让你更加的看不惯，直到有一天你会跪在我的脚下，求我娶你。苏凡比我坚毅，比我仁义是吗？我倒是很想看看他是怎么一个坚毅仁义的样子。”楚风随手一甩，叶童瑶凌空飞出上百米，重重地砸在墙壁之上，口中不断溢出鲜血。诸多至强者都呆住了，看着冰冷霸道的楚风，仿佛第一次看到他一般。这个仙宗最年轻的候补圣子，似乎一下子成长了很多，而这才是身为凌云仙宗候补圣子之首本就应该拥有的手腕和性格。将叶童瑶严密监视起来，没有我的亲自命令，除了叶家和凌云仙宗之外，他哪里都不许去。楚风声音威严而霸道。传本圣子的命令，经过调查，叶振川私通外敌，贪污腐化，供应上来的东西缺斤短两，质量极差，并且纵容其女放走了偷盗宗门核心功法的叛逆苏凡，2天后斩首示众。凌迟立刻张贴通告，通报全宗以及全部与我凌云仙宗有联系的家族、宗门，邀请他们派人前来观看。通告后勤处取消与叶家的一切合作，所有送上来的天才地宝立刻退回，并且限期3日之内追回叶家所有贪污的灵石，参与的人一个都不允许放过。楚风眸光异常的冷漠，下达一连串的命令，每一个命令都令叶振川脸色苍白一丝，最后他如同一团烂泥一般瘫软在了地上。圣子，饶命啊！这一切都是逆女叶童瑶私自所做，我毫不知情，更与整个叶家无关啊！叶振川疯狂磕头求饶，对楚风的称呼悄无声息地变成了圣子。他已经感觉到了楚风对叶童瑶的态度产生了天大的变化，连带着叶家整个家族都要面临大祸。带下去！楚风转过身挥了挥手，叶振川被达摩卫带了下去。临走时，他还对瘫软在地的叶童瑶咆哮道：“逆女，到了此时，你还不醒悟吗？你父亲和整个叶家的命运现在都掌握在你的手上了，明白了没有？为什么会变成这样？为什么？为什么？”叶童瑶瘫软在地，双目无神，口中不断的喃喃自语。他做错了什么？
楚风凭什么这样对待他，对待整个叶家？叶家明明对凌云仙宗忠心耿耿，尽心尽责，父亲明明对楚风那么好，昨天楚风还对他那么好，拿了一堆珍贵的药王给他修炼，为什么今天一切都变了？楚风没理会叶童瑶，看都不看他一眼，对诸多达魔峰长老和高层露出一抹笑容，道：这种小事还麻烦诸位长老过来，让各位见笑了。圣子说的哪里话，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叶家确实做得太过分了，圣子处置得当，我们举双手支持。叶振川他就是一个小人，我达魔峰上下一定全力配合圣子，将叶家的脏事调查得清清楚楚，绝不放过任何一个罪人。以后还得请圣子多多关照我达魔峰。诸多至强者连连摆手说道，一脸笑意，可他们心下都是凛然。圣子之争一直都是宗门的焦点，哪怕楚风位列候补圣子之首，基本已经被内定了，但这并不意味着就一点悬念都没有了。在楚风没有真正继承掌门之位前，都还有着各种可能性，毕竟其他候补圣子都不是吃素的。楚风一直都是宗门内各个派系关注的焦点，楚风对叶童瑶的无条件爱护也一直是宗门内的一个笑谈。可楚风突然性情大变，似乎终于打破了最后一个心魔，迈过了美人这个大屏障，是极其值得关注研究的。多少英雄天骄化成了累累白骨，就是因为跨不过儿女情长这一关，那就拜托各位了。楚风在这里先行谢过。楚风笑道，一切都是为了宗门的繁荣昌盛，本圣子绝不允许某些家族趴在宗门上吸血。楚风还有要事在身，就不继续叨扰了，有机会再请各位去天极峰畅饮一番。宗门是什么？就是一个小型的江湖，哪里都是人情世故。这个世界的宗门，前世的公司、职场，乃至是他创建的地下拳场，都不例外。这点东西楚风还是懂的。而一旁叶童瑶明显看不懂，满眼迷茫地看着楚风与诸多达魔峰高层长老对话。他不懂这些人为什么没有一个人帮父亲帮叶家说话。他们明明知道父亲和叶家都是被冤枉的，而且他亲眼见过，这其中很多人都拜访过叶家，与父亲和家族长老在酒桌上推杯换盏，称兄道弟，还从叶家拿了不少的好处。怎么一切都变了？没人理会叶童瑶，除了负责监视他的达魔卫之外，楚风离开了，诸多至强者也离开了，审讯大堂变得空荡荡一片，只剩下长裙染血的叶童瑶。天极峰，凌云仙宗七大主峰之一，历代强者辈出，弟子数十万，有诸多王朝依附，繁荣强盛。楚风的师尊就是天极峰峰主，更是凌云仙宗大长老，位列内阁之首，大权在握，权势滔天，在宗门内仅次于掌门，自身更是真仙级别的盖世强者，声名赫赫，威震整个古仙大陆。楚风刚刚飞回到天极峰上空，一个冰冷的系统声突然在脑海中响起，恭喜宿主做出选择，奖励10年修为，是否现在接受灌顶？这是第一次得到系统奖励，楚风心中也有着期待，几乎是下意识的就回答了，是。灌顶开始。轰！刹那间，一声海啸翻涌的声音在耳畔响彻，楚风就感到冥冥之中一股可怕的能量直接灌入了身躯之中。嗡！来不及回到洞府了，一个念头在楚风脑海中一闪而过，立刻闭上了双眸，就这么在空中盘坐了起来，身躯中骤然间爆发出无边紫光，浩瀚的威势刹那之间爆发，如江河般汹涌，骤然覆盖周遭百里。如果是其他人敢在天极峰上空爆发威势，瞬间就会被峰内无数强者打成飞灰。可楚风刚刚爆发威势，立刻就有峰内强者注意到是楚风要突破了，圣子要突破了，立刻封锁天极峰周围，任何人都不允许打扰。有恐怖强者出声下令，嗡嗡嗡，瞬息之间就有上百道周身弥漫刺目神光，气息恐怖的如同深渊一般的强者飞出，将楚风所在的天上地下四面八方全部封锁，连一只蚊子都别想飞入楚风周遭百里。天极峰之上更是瞬息间陷入了一片窒息之中，无数弟子从高耸入云的山峰各处向楚风投去目光，在天穹之上顿悟，直接就要就地突破了，这是何等可怕的妖孽天赋啊！一位老怪物几乎窒息地说道，你们快看，楚风首席在天上。瞎称呼什么？现在大师兄已经不仅仅我们天极峰的大师兄首席了，而且是整个凌云仙宗的候补圣子，位列各大圣子之首，是宗门的门面。一名女弟子满眼崇拜地说道，终于看到楚风圣子的真容了，果然如同传说中的那么完美无瑕，如果这辈子能跟大师兄共枕一晚，我这辈子就心满意足了。另一名女弟子满眼憧憬，大师兄好像又要突破境界了，好强。可传闻中大师兄不是才刚刚突破到神丹境界巅峰吗？我的天，难道大师兄要突破到阴变境了？天极峰上下爆发出山呼海啸一般的惊呼声，如果是真的，这么年轻的阴变境界，放眼整个古仙大陆都是前所未有的。修炼境界分为炼气10重、筑基、神丹、阴变、化神、合体、大成。
每个境界的修炼突破都极其艰难。筑基境界的强者就拥有500年寿命，能在普通的小城池中建立起一个大家族了。多少数百岁的老怪物都被困在神丹乃至筑基境界，直到寿命耗尽都无法突破。楚风今年才20出头，20出头的鹰变境界简直令人战栗，传出去不知道会活生生气死多少无法突破的老怪物，整个古仙大陆都要为之沸腾。嗡嗡嗡！无数的目光注视下，楚风突然从口中吐出一枚紫金色的金丹，无尽刺目神芒爆发，星空环绕，如同宇宙中最耀眼的一颗星辰。天级星丹，这是天级星王诀的标志，大师兄竟然修炼成了我天级风绝学。有弟子惊呼起来。天级星王诀是什么？有人疑惑问道。天级星王诀乃是我天级风的阵风功法，传说乃是第1代风主从禁地中获得，乃是太古时代一位古仙的经文，修炼大成将会拥有缔造星空宇宙的无边伟力。一位老弟子解释道，眸中满是凝重之色，道：但这只是历代风主根据经文推演出来的，从来没人修习成功过。没想到大师兄竟然成功了。咔嚓！突然金丹上崩出一道裂痕，果然是要突破了。诸多至强者身躯轰然一震，眸光震撼到了极点。这么年轻的鹰变境界，他们虽然实力远远比此时的楚风强悍，但想起自己跟楚风同样年纪之时的实力，就严重怀疑自己跟楚风修炼的是不是同一种功法。不要分神，小心注意周围。一个低沉的苍老声音在他们耳畔响起。好的，风主。诸多至强者浑身一震，这才从震撼中回过神来，恭敬应道，不敢再有丝毫小心大意。天级峰峰顶，一座犹如小世界般浩瀚的洞天小世界在云层中起伏，每时每刻都自虚空中抽取无边灵气。洞天之中恭贺师尊，大师兄打破心魔，突破鹰变期在即，距离圣子之位又更近了一步。一位身穿绿色衣裙的绝美女子单膝跪下，双手抱剑恭贺道：师尊您心心念念的掌门之位，很快要回到我天级峰的手中了。在女子面前是一个披散着长发，双眸如鹰眼，气血红润，身穿紫袍的老者。他就是天级峰峰主凌天仙宗大长老柳无道，绰号神级真仙。不愧是传说中的黄金大士，天骄辈出。柳无道眸中也带着喜意，点头不断，对楚风的表现显然极其的满意。风儿一出世就有一身仙骨，并得到真龙神兽的祝福，其天赋就算在这个黄金大士也没有几个能出其右。不过本尊本以为就算以风儿的天资想要打破红尘情障，至少也要再经历数次磨练，心智再成长一些。可本尊还是低估了仙骨的恐怖，更低估了风儿被真龙意象加持过的灵魂。寻常人拥有一根仙骨就已经是不世出的天骄了，风儿却一身仙骨，岂能以常理揣度？哈哈哈，是本尊格局太小了。柳无道说着，可大笑声却将其内心的喜意显露无遗。不过也不可大意，其他主峰的首席弟子以及那几位老怪物培养出来的候补圣子都不是一羽之辈，不能掉以轻心。柳无道皱了皱眉头道，特别是无极峰那个老东西一直跟本尊不对付，竟然寻找到了传说中霸体拥有者培养，不可小视。女子扬起圆润的下巴，冷笑一声，眸中满是阴冷。霸体又如何，在师兄面前翻手可杀。而且这次他竟然敢在暗中帮助苏凡，暗算大师兄，否则的话叶童瑶那个蠢女人怎么可能做得那么无声无息。徒儿觉得为了以防万一，要不弟子去。女子抬手，眸光阴森，做了一个抹脖子的动作。这小崽子跟他那个师尊一般，喜欢在暗中搞一些小动作，虽然不足为虑，但不过终究也是个麻烦。你先在暗中布置，一定不要露出痕迹，待为师再考虑一番。柳无道又嘱咐道，你大师兄性情高傲，一定不要让他知道这些事。徒儿明白，大师兄乃是仙王将士，自当光芒万丈，这些脏事就让徒儿来干吧。女子转头看向沉浮在空中光芒万丈的楚风，眸中充斥着狂热的迷恋。大师兄，你是最完美的，我一定要帮你走上最巅峰的地方，谁敢挡你的路，我就杀谁。轰！突然万里晴空凭空炸响惊雷，天地震动，紫气骤然覆盖万里天地。滴溜溜悬浮的天级星丹直接碎裂开，蹦出一个迷你版的楚风，只有拳头大小，看起来极其的可爱，在其手中还怀抱着一把紫色的小剑。可这个迷你版的楚风刚一出世，却仿佛拥有着毁灭天地的力量，陡然一睁眼，恐怖的紫光自他眼中爆射而出，面前空间直接被打穿，虚空乱流，澎湃汹涌而出极星神音，怀抱星辰剑降生，跟历代先祖推测的一模一样。柳无道惊喜万分，喜笑颜开。这一刻，整个凌天仙宗都被那浩瀚的星辰之威所震撼。此时不单单是天级峰上炸开了锅，凌天仙宗深处无数的洞府之中，一个个正在闭关的至强者老怪物纷纷睁开了眼睛，一股股可怕的神识击穿虚空，直接降临在天级峰上空，徘徊不断。
在仙宗最深处，一位闭关在虚空深处的中年睁开双眸，眸中带着震撼，更带着无穷的忌惮。楚风竟然突破阴变期了，而且还修成了天极星王诀，结成了他们历代封主推测之中的极星神鹰。柳无道那个老头现在估计笑得嘴都裂开了。看来这一代圣子之争已经没有什么悬念了。20出头的阴变期在古老典籍之上都是个传说，恐怕太古时代才有如此妖孽，竟然成为了一个现实。果然是传说中的黄金大事，天骄妖孽辈出。这一世难道会诞生传说中的先帝不成？无数老怪物都惊呆了，一道道惊诧万分的声音响起。达摩峰山脚下，叶童瑶脸色惨白，踉踉跄跄地走在路上，他感觉眼中整个世界都变了，所有人看着他的目光似乎都带着异样，令他极为不适。他想不通，楚风怎么突然变化这么大？难道是因爱生恨了吗？一定是这样的。可他并不认为自己做错了，苏凡那么优秀，那么温柔，不该就这样因为自己冤枉的死在这里。只是接下来该怎么和家里交代？叶童瑶心想着，突然天穹上的浩大动静也吸引了他的目光，一抬头就看到那个穿着雪白梅花长袍的修长身影，他眸中下意识地闪过一抹怨恨，紧接着就被震撼了。楚风竟然突破阴变期了！因为楚风对他的宠爱，所以几乎什么都告诉他。他对楚风修炼的极星天王诀的困难程度也知道得非常深。叶童瑶记得楚风跟他说过，极星天王诀的威能极度强大，让他的战力超越同境界的人的10倍甚至100倍，可是修炼突破的难度更是成几何倍数的上升，他想要突破阴变期至少还需要5到10年的时间。可是楚风竟然突然就突破了20出头的阴变期，叶童瑶震撼的惨白脸色都僵住了。古老典籍记载上都没有过如此可怕的妖孽。逆天，除了逆天，叶童瑶找不到其他的词语来形容他此刻心下的感受。下意识的，他就在心底拿苏凡来和楚风对比起来。原来苏凡是刚刚突破神丹初期，可是战力超绝，底牌不断，加上他没有背景，全都是靠自己奋斗起来的，所以在叶童瑶心中，虽然暂时不如楚风，但比楚风要强的多了，迟早会超越的。而这一刻，叶童瑶懵了，苏凡真的比楚风强吗？这么年轻的阴变期，而且楚风修炼的还是太古时期流传至今都无人修炼成功过的极星天王诀，他的选择真的是对的吗？不过是有整个宗门的资源和气运加持罢了。叶童瑶自言自语地安慰自己起来，如果苏凡有同样的资源，一定比楚风要强得多。而且苏凡那种坚毅不屈的心性，逆天而上的心性，远远不是含着金钥匙出生，养尊处优，无限资源供应的楚风可以比拟的。就是这样的。可这真的是事实吗？浩瀚古仙大陆，生灵如恒河沙数，亿亿万年，楚风是第一个这么年轻的阴变期，这是用资源就能供应出来的吗？叶童瑶一时都无法真正说服自己了。这时突然有人惊呼起来，你们快看虚空上！顿时间无数目光汇聚到了楚风的上空，只见紫光照耀的天穹之上，无边暗沉的乌云不断涌现，粗大的雷蛇在其中滚动咆哮，浩瀚的毁灭气息弥漫。这是天妒之劫。我曾经看一本太古时代的典籍之上记载，太过逆天的妖孽会被天地妒忌，降下劫雷轰杀。本以为这是传说，竟然成真了。柳无道脸孔阴沉下来，猛地站起身，师尊，不是只有大成期突破成仙才会遭遇雷劫吗？绿裙女子一脸焦急，雷劫是修仙者最害怕的东西，乃是天地降下的灾祸，能渡劫成仙的人百中无一，所以修仙者都是谈雷变色，很多大成期的修炼者不做足准备都不敢渡劫突破。而楚风此时才刚刚突破阴变期，连境界都没时间稳固下来。轰隆隆，轰隆隆，可怕的毁灭气息降临而下，将楚风周围百里覆盖。诸多守护在一侧的诸多至强者都是脸色大变，急忙逃离。劫雷是上苍根据渡劫之人降下的，如果感应到周围有更强者的气息，就会根据此人的境界提升到对应的程度，提升没有上限。师尊，你快想想办法。绿裙女子满脸焦急。柳无道脸色阴沉道，传说中就是不朽不灭的金仙干涉雷劫，也会被打得形神俱灭，除非是超脱3界的大罗金仙，也许能稍稍干涉一下雷劫的运行。那怎么办？难道只能眼睁睁看着大师兄被雷劫？绿裙女子焦急万分。现在只能看风儿自己的选择了。雷劫是因为他过早突破阴变期，引起了天妒才降临，如今还没有彻底成型。如果风儿选择主动散去元婴，雷劫也会消散掉。柳无道说罢，脸色更加阴沉了，仿佛能滴下水来一般。突破又主动打落境界，这不单单会重创道基，而且很可能会留下新魔障，对突破产生恐惧。很多大成期修炼者面对天劫产生无尽的恐惧，打断了突破后，终生都止步在大成期，无法再次突破，直到寿终正寝。很快，雷劫之云就将楚风上空彻底覆盖了，如同无底深渊，给人一种毁灭吞噬之感。
凌天仙宗之内，无数只强者，老怪物眯着眼睛，一副看好戏的模样。要是楚风死在雷劫中，柳无道那个老家伙会是一个什么表情呢？天妒之劫，楚风要完了。叶童瑶眸中隐隐约约出现一抹兴奋，这可是天劫啊！大成期的半仙都无比恐惧的东西，养尊处优的楚风怎么可能抵挡？如果他拥有苏凡那种逆天而上、永不服输的意志，也许还有机会。楚风如果死在雷劫中，那么达摩峰也许就不会针对父亲了，叶家也安全了，苏凡也不会有人继续追杀了。三全其美。此刻他已经将楚风曾经对他的好抛到了脑后，那些都是楚风自己愿意的罢了。此时楚风的意识已经恢复，抬头望向虚空中的雷劫，那翻滚的粗大雷蛇在他眼中清晰可见。同时他眼前又出现了3个选项。选项1，主动散去元婴，回到神丹境，元气大伤，可避免天妒雷劫。奖励灵级法宝虚空剑。选项2，龟缩一团，布下防御阵法，等待雷劫降临。奖励千年药王龙血草。选项3，逆天而上，锐意进取，打破雷劫。奖励仙气虚空顶。楚风眸子一皱，这种傻逼选项，傻子都知道应该怎么选了。浩大的雷劫拥有无边的毁灭之力，可楚风在雷劫之下并没有感受到那种无可抵御的感觉，更没有体会到那种所谓的渡劫者面对雷劫极度无助和绝望的感受。天极星王诀加上一身仙骨的强大，根本不是常人可以揣度的。蕴藏的雷劫毁灭之力确实很强，鹰变9次的鹰变巅峰强者，甚至化神境都要陨落在其中，但在我眼中也不过如此罢了。楚风嘴角微微勾起，可楚风不知道，此刻无数注视着他的眼睛的主人现在有多么的诧异。渡劫成仙的人在凌天仙宗基本每年都有一些，渡劫前他们会提前布置好后事，渡劫时他们哪怕做了充足的准备，但真正面对上苍降下的毁灭力量时，都是满脸的无助、绝望、彷徨。可现在他们在楚风脸上看到的是气定神闲，他似乎在笑，应该是太年轻，年轻气盛，不知道雷劫有多么恐怖吧。有志强者说道，而且雷劫还没有真正的成型。诸多至强者和老怪物都是诧异地看着楚风，可这也没有道理啊，他们之中有不少都是经历过雷劫的，太了解那种天地降临下的毁灭气息了，足以瞬间摧毁人的心神。可在楚风脸上，他们看不出这种感受，看楚风会怎么选吧，是主动散掉元婴，还是被雷劫劈成渣子？没有人认为楚风能渡劫成功，这是天妒之劫，已经超出了鹰变期强者能应对的极限，更别说楚风完全没有做任何的渡劫准备。风儿，散去极星神鹰吧，师尊不惜一切代价也要帮你重新稳固境界，再次突破的。柳无道的声音响彻苍穹。说完这些话，柳无道痛苦地闭上了双眼。谁都明白，再怎么不惜代价，用上什么天地奇珍，也绝不如第一次正常自然的突破完美。20出头的鹰变期啊，这是一个奇迹，不单单是楚风自己的荣耀，更是他这位师尊的荣耀，是整个天极峰的荣耀。可他不能为了荣耀，眼睁睁地看着楚风被雷劫轰成渣。散去元婴，不死也废掉一半了。叶童瑶自语一声，话语中感到有些可惜。虽然这样一来，楚风的影响力和威势也会直线下降，应该顾不上针对叶家和苏凡了。可要是直接死了，就更好了。这一刻，凌天仙宗中很多人脸上带着冷笑。楚风废了。而此时的楚风抬头望去，雷劫即将成型，缓缓地站起身，他的眼中没有丝毫恐惧，看到的并不是不可匹敌的雷劫，而是一面阻挡在他前进路途上的顽石。你们看，楚风在做什么？突然有人惊呼起来。极星剑破。楚风单手指天，嗡！刹那间，他头顶的紫色迷你楚风睁开了眼睛，星辰光芒漫天，怀抱中的星辰剑骤然射出，不足拇指大小的剑身却是骤然间爆发出毁天灭地的威能，无数磅礴的星辰环绕的剑身周围。轰隆隆，紫芒滔天，星辰剑携带无数星辰，直接杀入了雷劫之中，翻云覆雨，一条条粗大的雷蛇直接被轰杀成虚无。我的天啊！面对上苍，楚风竟然直接杀入了雷劫之中，就不怕引起上苍震怒吗？好恐怖的力量！刚刚突破鹰变期，竟然已经超越了鹰变期的力量极限，这是什么妖孽？这一刻，整个凌天仙宗之内，所有注视着这一幕的老怪物都惊呆了。宗门最深处那位至高无上的中年更是震撼的猛然站起身，连他都没想到楚风竟然做出了这个选择。主动出击，逆天而上。从远处看，星辰剑光芒滔天，能量浩大，无数星辰环绕，大片大片的劫云在不断被磨灭消失。短短时间，天穹上的浩大劫云竟然就消失了一大半，充斥毁灭之力的雷蛇在星辰剑面前显得那般的不堪一击。
天妒之劫竟然对楚风产生不了丝毫的威胁，这怎么可能？这一刹那，叶童瑶几乎是呻吟出声，脸上彻底没有了丝毫血色，被震撼到了极致。看着那个穿着雪白长衫逆天而上的神影，他的心跳陡然加快起来。如果说苏凡只是拥有逆天而上的心性，那么楚风就是在用实际的行动在证明他自己，这是何等顽强不屈的意志。楚风圣子太逆天了，我们天极峰弟子为你感到骄傲，同代无敌，镇压当世。甚至有天极峰的弟子在激动之下直接喊了起来，这是他们天极峰的首席，以后其他峰的弟子还有什么脸在他们面前吹嘘？他们峰出过什么强者？有那些天骄多逆天？什么天骄妖孽？此刻在逆天横击雷劫的楚风面前都显得黯然失色。嗡嗡嗡！这时楚风似乎嫌弃星辰剑毁灭雷劫的速度太慢了，直接飞入了雷劫之中，凝气为剑，星辰剑气横空，延伸出100丈之远，就像是一个人挥动起了山峰。一剑落，天地灭。这到底是一个什么妖孽啊？这一刻，凌天仙宗之内不知道多少天骄内心都充斥着绝望，暗恨自己为什么跟这种妖孽生在同一个时代。这就是一个可望而不可及的传说，只应该在古老典籍上出现的妖孽，为什么这种人会成为一个现实？柳无道的狂笑声从天极峰山巅之上响彻虚空。是我这个师尊格局小了，我道歉。可他笑声中充斥着满满的得意之感，哪有丝毫想要道歉的意思，反而像是在炫耀，像是在向整个凌天仙宗的老怪物宣告，这是他柳无道教出来的弟子。可此刻诸多老怪物都处于震撼之中，哪还有精力去理会炫耀的柳无道？本尊突然有一种预感，只要楚风中途不出意外，我凌天仙宗也许有望达到前所未有的巅峰。我全力支持立刻授予楚风圣子之位，仙宗所有珍贵资源优先向楚风供应。楚风绝对是亿万年都难得一出的妖孽，我现在就去拜见掌门，表达我的意见。一位闭关无数年的老怪物干脆直接朝宗门最深处飞去。这一刻，整个凌天仙宗内无数老怪物都激动了起来，当然其中也不乏嫉妒的、冷笑的，甚至怀着杀意的。极星剑诀破！楚风一剑斩出，直接以一力破万法，漫天浩大劫云刹那间被一斩而空。这一刻，半空之间只剩下那个手持星辰剑光芒万丈的完美身姿。因为我干扰到诸位师弟师妹的修炼了，抱歉。楚风对天极峰上诸多仰望自己的人笑道，这是楚风前世的领悟，对外维持一个良好的形象，只有好处没有坏处。随即楚风朝着天极峰飞去，天赋无敌，实力这么强悍，地位那么高，竟然还这么平易近人。天极峰上成千上万的女孩感觉自己的心都要化开了。楚风，你一直都在骗我，你为什么？叶童瑶脸色苍白，喃喃自语着，几乎是一路摇摇晃晃的离开凌云仙宗的。为什么啊？你为什么要骗我？这才是真正的你。为什么？天极峰最高处，洞天小世界中，楚风拜见师尊，让师尊为弟子担忧了。楚风向柳无道行礼，你能这么快打破情障，在这种年纪突破鹰变期，前无古人，为师为你感到骄傲。在楚风面前，柳无道表情收敛了起来，淡淡的点了点头。风儿，你一身仙骨，天资超凡，但突破速度过快，容易引起根基不稳，这方面一定要重视，要打好基础，以后才能走得更远。为师一路走来，见过太多为了展现超凡天赋快速强行突破的天骄，就是因为根基不牢，修炼到后面泯为众人。记住师尊的话，修炼就像是修建一座大楼，只有将地基打好，每一层都修得牢固，才能不断勇猛精进，永无止境。师尊的话，徒儿一定牢记于心，时刻在心中咀嚼，永不敢忘。楚风恭敬道。楚风从刚刚出生就被柳无道收为亲传弟子，带来了天极峰，两者的关系本就是一父一师，所以柳无道在楚风面前扮演的一直是一个严父一般的角色。为了避免楚风骄傲自大，哪怕他修炼的再快，也很少当面夸奖他。很好，柳无道点点头，继续说道，为师很少干涉你的私事，可既然你打破了情障，就赶紧将叶童瑶和苏凡的事情解决掉，不要被这些微不足道的小人物牵绊了你的手脚。你是我唯一的亲传弟子，现在踏入鹰变境，真正踏入了修炼之路的门槛。宗门内事务繁多，你也应该帮我处理一些天极峰内的事情了。峰内的一些事务，天极卫还有天极峰下属的一些产业就交给你管理了，这方面柳梅会帮你的了解的。柳无道转头看了一眼一旁的绿衣女子，道，梅儿，你要好好帮助师兄管理好那些产业。梅儿谨遵师尊命令。柳梅恭敬道，此刻她低着头的美眸中满是欣喜，她明白这是师尊特意给她创造的与楚风近距离相处的机会。好的，师尊，徒儿会和师妹携手
协助师尊管理好天疾峰的。楚风点点头，他明白柳无道这是给他放权了，以免牵绊住他的手脚，不然还会出现在达摩峰那样抓捕叶震川，竟然还要依靠达摩位的情况。候补圣子地位确实非常高，甚至可以参与到宗门事务的最高决策，但终究不掌握实质的内容。虽然达摩位不至于敢不听他的，但终究不是自己的人。有天极位以及掌握峰内的各种力量，他想要做什么就方便了太多。而且柳无道不将苏凡和叶童瑶放在眼里，也是情理之中的事情。身为宗门大长老，协助掌门管理数百万宗门弟子以及各种事务。现在的苏凡，哪怕在巅峰时期，也不过是一个初入神丹境的毛头小子。虽然天赋异禀，但毫无背景，在柳无道眼里，连真正的修炼门槛都没踏入的，自然是不值一提的。可在原著中，柳无道也是因为这份对苏凡的轻视，最终堂堂仙宗大长老却败给了苏凡，惨死在他手中。可这一世，既然他来了，那么这一切悲剧，楚风都绝不允许再发生。掌控了天极峰的权力，他就更加能放手施位了。柳眉师妹，在这方面，师兄以后还得向你请教，你可不要嫌弃师兄笨啊。楚风看向一旁的绿衣女子，露出一个非常真诚灿烂的笑容。柳眉外貌绝美，眼眉微微斜飞，琼鼻挺翘，嘴唇微薄，给人一种妩媚艳丽之感，加上凹凸有致的身材，持剑又给她增添了一抹英气。总体而言，并不比叶童瑶逊色。但也许因为她经常协助柳无道办理一些见不得光的事情，美眸却深处多了一抹挥之不去的阴冷气质，令人不愿与她太过亲近。看到楚风对自己露出笑容，气质阴冷的柳眉脸蛋竟是噗的一下变得有些红润，甚至不敢对上楚风的双眼，诺诺着嘴唇小声说道：“师兄说的哪里话？以师兄的天资，这点事不过是手到擒来，梅儿愚笨，只能从旁协助师兄，师兄不要嫌弃梅儿就好。”多少年了，这是楚风师兄第一次正眼看他，还对他露出笑容。楚风看着脸颊柳眉，他的眼底却是有些复杂。原著中，柳眉可是被描述成一个非常恶毒的女人，而原主楚风喜欢的是叶童瑶那种天真烂漫的女孩。对从小一起长大，一直帮助师尊处理那些脏事的柳眉，这个虽然一身阴冷气质，对待敌人心狠手辣，却爱他入骨，对他疯狂崇拜的师妹却是不屑一顾，甚至可以说是厌恶。原著中，柳眉受到柳无道的指示，布局暗杀无极峰那个霸体，也是另一位候补圣子，要帮助楚风除掉一个强大竞争对手，却因为苏凡的出现不幸失败，被苏凡斩杀。可柳眉哪怕临死也拼命燃烧金丹，要跟苏凡同归于尽，帮楚风除去一个大敌。令人感到悲哀的是，楚风得知消息后却是勃然大怒，非但不心痛小师妹的死，反而觉得柳眉竟然去暗杀对手，玷污了他的尊严。站在主角的视角看，柳眉自然是一个恶毒的女人，甚至很可悲。可此刻她成了楚风，就完全不同了，只感觉这个气质阴冷的小师妹是那般的可爱，简直傻得令人心疼。多少人想有一个对她至死不渝、忠心耿耿的强大助手，而不可得，原主那个蠢货竟然这么暴殄天物，不懂得珍惜。这种奇葩，一手好牌却被打得稀巴烂，哪怕天赋再强大10倍，也不可能是从底层一路崛起的苏凡的对手，不失败才是没天理啊！楚风在心下感叹一声，脸上露出一个温柔的笑容，上前一步，直接牵起柳眉的手，轻声说道：“梅儿，师兄这些年醉心修炼，又被那个叶童瑶迷惑了，导致忽视了你，你不会怪师兄吧？”这点事情对混迹地下拳场的楚风来说，简直就是手到擒来。他前世年轻时，每次打拳赢了之后，他都会去酒吧迪厅找女人放纵一番，因为没有哪个地下拳手敢保证下一场自己还能全身而退，不敢吹牛说万花丛中过，拿捏柳眉还是轻而易举的。刹那间，柳眉白嫩的脸庞就涨红起来，如同一个大红苹果一般，悄悄看了一眼楚风温柔的眼睛，结巴了半天，竟是连一句完整的话都说不出了。不会的，师兄，你这个本就疯狂崇拜楚风的小师妹，在楚风的温柔攻势下，堪称毫无抵抗，就彻底沦陷了。对了，风儿，那个叶震川杀了也就杀了。这时，柳无道带着一丝笑意的声音响起，对楚风的表现越发的满意了。宗门是什么？简单来说，就是一群人结合在一起，到处抢夺资源，达到1+1远远大于2的效果。除非成为了传说中的先帝，能以一己之力镇压全世界，否则的话，太过骄傲自负，迟早会吃亏的。而原来的楚风就太过骄傲自负，一意孤行了。柳无道这次将天极峰内的一些事情都交给楚风处理，就怀着打磨一下他性格的想法。没想到楚风打破情障之后，不但实力进步远远超出他的预料，连对人情世故的理解都提升了一大截，知道什么人才是能真正帮助到他的了。不愧是一身仙骨，天赋异禀啊！柳无道只能将之归结于楚风的天赋了，毕竟他也打破过情障，
跨过各种心魔，有过各种顿悟，但各方面的提升连楚风1/10都没有。风儿，叶家负责供应仙宗1/3份额的日常所需，这事你要处理好，以免在宗门内引起混乱，让有些小人说闲话。想到那些人，柳无道眼光变得有些阴冷。好的，师傅，徒儿今晚先回去熟悉一下极星神音，巩固境界，明天一早就和师妹去处理这事。楚风恭敬回应，然后转头看向柳眉，笑道：师妹，明天一早陪师兄去奉天王城走一趟如何？路上你再好好给师兄我介绍一下叶家以及王城中各个大家族的情况。好的，师兄。柳眉声音微弱，低着头，依旧不敢看楚风的眼睛。楚风叹了口气，看来梅儿还是怪师兄冷落了你，连抬头看师兄一眼都不肯。明天去皇城，师妹你看上什么东西随便买，师兄付账，就当是师兄给梅儿赔罪了。没有的，师兄，梅儿没怪你。柳眉猛地抬起头，可左顾右盼，面前哪还有楚风的身影？别找了，人都走了。柳无道声音带着笑意，显然看到弟子相处的好，也极为开心。梅儿，要把握住机会啊！师父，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柳眉脸又红了，急忙快步离开了洞天世界。夜晚，凌天仙宗，极星峰。身为仙宗候补圣子之首，宗门内年轻一代地位最高的顶级天骄，楚风已经拥有了宗门特批专属于他的山峰，这在以往是长老级别人物才拥有的待遇。身为大长老的亲传弟子，候补圣子之首，楚风拥有的山峰自然是宏大无比，高达数万米，高大的程度仅次于宗门7大主峰，更处于宗门的核心地带，灵气浓郁成雾状。山峰上宫殿楼宇遍布，随意一个山洞放在外界都是洞天福地。极星峰上侍女上千，奴仆过万，专门负责伺候楚风的日常生活以及修炼吃穿用度，还有饲养极星峰上的灵禽、猿猴等等，并且给灵药药田浇水等。宗门内更是传闻，这一座山峰乃是第一代掌门祖师在年轻时候的洞府，山峰上隐藏着掌门祖师留下的经文。极星峰最高处，一座极为雄伟的大殿之内，一位身材修长、气度非凡的男子盘坐在金丝床榻上，一袭长袍不断鼓动，浓郁成雾状的灵气不断自身躯各处汇入躯体中。他容貌俊美，却不失霸气，两道剑眉如天剑般凌厉，脸庞精致如雕刻而成，似乎是被上天所钟爱，任谁看到恐怕都会下意识地感叹一声：好一个潘安在世。此男子自然就是回到极星峰的楚风。床榻前不远，此刻却是跪着一个脸色惨白、带着一种病态美的女子。女子穿着一身天蓝色长裙，裙摆上还有着没来得及洗去的血迹，不正是早上在达摩峰被楚风一脚踹伤的叶童瑶？婚约没有取消，她依旧还是楚风名义上的未婚妻，进入极星峰自然是畅通无阻的。叶童瑶咬着牙没有出声，已经在这里跪了数个时辰，她也不知道楚风是不是真的不知道她到来了，还是故意晾着她。她也不敢上前去打扰楚风。如果换作是以前，楚风敢这样晾着她，她早就拂袖转身离去了。可父亲叶振川在达摩峰生死未卜，也不知会遭受什么样的折磨。他回到奉天王城家族中，达摩峰发生的事情已经传回去，族内跟凌天仙宗的生意被中断，家族中一片愁云惨淡，惶惶不可终日。所有人都用看着扫把星亦或者恶毒怨恨的目光看着他，低声咒骂。一切跟曾经都不一样了。叶童瑶甚至怀疑，如果不是楚风并没有宣布和他解除婚约，家族中那些曾经竭力讨好他的人会一起扑上来将他撕成碎片。叶家中负责的几位长辈还有母亲甚至跪在了他的面前，说仙宗内的那些人都不敢跟叶家接触了，如果他不能得到楚风的原谅，不但叶振川必死无疑，叶家的基业也彻底完了。墙倒众人推，全族的兄弟姐妹都有生死之危，那一刻叶童瑶真正的感受到了什么叫做刻骨的恐惧和寒意，什么叫做滔天的权势和影响力。他是喜欢苏凡的坚毅和永不服输的精神，这些也是楚风没有的东西。但楚风有背景，有滔天的权势，一句话就能将叶家打入万丈深渊，永世不能翻身。特别是楚风白天突破阴变期的景象，给他带来了巨大的震撼，让他对这个熟悉又陌生的男人隐隐有了一丝敬畏。你来找我做什么？这时楚风吐出一口污浊浓郁的灵气，睁开了双眸，看着病态美的叶童瑶，眸光冷漠，淡淡道：2天后你父亲就要被斩了，如果我是你的话，最聪明的做法应该是现在就去将苏凡找回来，而不是跪在这里做无用功。如果是原来的楚风，看到叶童瑶这柔弱可怜的模样，瞬间就心软了。但他不是那个舔狗，他决定的事情从来不会改变。楚风，我找不到苏凡。叶童瑶露出一个苦涩的笑容，看着都十分令人怜爱。其实他离开叶家后，第一时间就想去找苏凡商量对策，可苏凡已经不在那里了，消失无踪。苏凡明明说会在奉天王城等他的，也许苏凡遇到什么急事，不得不离开了吧。不过他本来也不打算用苏凡来代替父亲。我知道。楚风冷漠道，
看着叶童瑶，心下也不得不赞叹她容颜之完美，眉目如画，像是从梦中走出的女神一般，每一寸都是那么的完美，特别是那一种天真的感觉，简直令人怦然心动。如果没有苏凡这事，他也不介意将叶童瑶好好宠爱一番。但是有苏凡在，他回到天极峰就派人去跟着叶童瑶了，自然也知道他去找过苏凡。苏凡不愧是从底层爬起来的人物，嗅觉敏锐，竟然早已经提前离开了，让他的手下扑了个空。不过楚风也不在意，毕竟是主角，气运之子，如果这么容易就被他找到干掉，早就被杀了，活不到今天。这是你应该考虑的事情。如果你来找我就是为了说这些，或者是给你父亲或者苏凡求情的话，就不要浪费宝贵的时间了。楚风淡漠道。我……叶童瑶委屈的眼眶又是一红，泪水在眼中打转，突然咬着嘴唇站起身，伸手解开腰带，双手将肩头的长裙褪去，天蓝色的轻纱长裙就顺着光滑肌肤掉落在他脚下。楚风，你不是跟我说过，虽然你很想得到我的全部，但只要我不愿意，你绝不会强迫啊，会等着我心甘情愿的那一天。叶童瑶眼眶通红，泪水顺着完美的脸颊弧线淌落，穿着刺绣着天鹅戏水的雪白绸缎肚兜，笔直地站在楚风身前，继续说道：只要你放了我父亲和叶家，并且答应我不再找苏凡的麻烦，今天晚上我就是你的，你想怎么样都可以。而且我答应你，我们随时可以完婚，以后我专心做你的道侣，我们可以做一对令人羡慕的神仙眷侣。你不是喜欢看我跳天鹅舞吗？我每天都可以跳给你看。如果是以前，叶童瑶宁愿死也不会做出这种选择的。但楚风白天的表现让叶童瑶觉得，也许楚风还依旧不如苏凡，毕竟修炼之路漫长，一时的表现不算什么。可跟着这样的楚风也还可以接受。楚风不是枯木，眸中依旧带着对叶童瑶身躯之完美的惊叹感。她也算是阅女无数，什么模特、小明星也都经历过，但是跟叶童瑶比起来，他们简直就如同朽木一般，一钱不值。不，拿他们来跟叶童瑶对比，简直就是对这副完美身躯的亵渎。但楚风眸中也仅有对这副完美身体的火热而已。在得到九阴仙经和九阳仙经之前，他并不打算拿下叶童瑶的身体，只有那2套功法才能将叶童瑶特殊体质的作用发挥到最大化。第一次很重要。说完了，楚风抬起头，眸光骤然变得冰冷，瞬间消失在金丝床榻上。啪！响亮的耳光声骤然回荡在大殿之内，回声不断。叶童瑶直接被楚风一巴掌抽飞10几米之远，脸庞红肿，嘴角溢出鲜血。楚风，为什么？我已经在你面前放下了所有的自尊。叶童瑶抬起头，眸中充斥着怨恨，声音充斥歇斯底里。你到底还要我怎么样，才肯放过我父亲和全家？他真的想不明白，为什么一切会变成这样。就在昨天，楚风明明还爱他入骨，那种眷恋宠爱的眼神是不会骗人的。为什么到了今日，一切全都变了？为什么？楚风俯视着叶童瑶，默然道：叶童瑶，你不要忘了自己的身份，你不过是我凌天仙宗下属一个小家族的女人，像你这样的女人，我勾一勾手指，就有成千上万的女人会主动脱光，死命往我身上扑。你觉得自己有拿身躯跟我讨价还价的资格吗？楚风俯视叶童瑶，眸光冰冷淡漠，冷笑道：而且别忘了，你还是我名义上的未婚妻，下一次如果我在你的嘴里听到你为苏凡求情，我保证你付出的代价将会比现在更加惨痛1000倍、10000倍。我的女人眼里只能有我一个男人，摆正你自己的身份。你现在最应该做的就是让苏凡乖乖地送上门来，发挥出你最大的作用。来人，送叶童瑶回家。叶童瑶呆住了，脑海中的一切幻想瞬间如同玻璃一般，被楚风的这番话打得支离破碎，这才是残酷的现实。曾经发生的那一切更像是发生过的一场梦。他虽然拥有完美的容颜，但根本还远远不足以弥补他跟楚风巨大的身份差距。一切都是建立在楚风愿意的基础上，而现在楚风不愿意了。很快就有吉星风护卫出现，对这位名义上未来主母的态度很尊重，却不容置疑地将叶童瑶带了出去。被带走的叶童瑶突然回过神来，大声道：2天后苏凡一定会回来救我，救我父亲的。如果他真的赶来的话，我很期待啊。楚风的眸子微微眯起，冷漠的杀机不断闪动。他可不是原来的楚风，绝不会介意直接一劳永逸地解决这个大麻烦。不过倒是不能大意，苏凡终究是气运之子，面对危机很可能会得到什么巨大的机缘。2天后得好好布置一番才行。奉天王城，奉天王朝的皇城占地100万里，浩大无边，宫殿重重叠叠，连成一片，壮观无边。奉天王朝依附于凌天仙宗，在仙宗的庇护下建立已有上百万年，统治大地1万里，人口上百亿。而奉天王城就是王朝的中心，王朝无数大族、朝堂势力的盘踞之地。王城，极天宫。
王城虽然浩大无边，但汇聚了浩瀚大地之上的无数强者和大势力，堪称是寸土寸金。而吉天宫就坐落在王城的中央，处于皇宫的东方，占地数万里，宫殿林立，论豪华气派程度，还要凌驾在皇宫之上，这是对皇帝的大不敬。可吉天宫却屹立在王城已有100万年之久，奉天王朝刚刚成立就存在了，由此可见吉天宫的底蕴之深厚。传闻中，吉天宫乃是凌天仙宗天极峰的下属产业，不过天极峰从来没有正面承认过。吉天宫之中奢侈无边，汇聚了酒楼、红楼、拍卖行、丹药、法宝的买卖等等产业。特别是天极宫中的红楼，闻名遐迩整个古仙大陆，传闻只要能出得起价格，哪怕你是住几境都不到的修士，也能让至高仙境的女人跟你一夜风雨。吉天宫就是一个奢侈的销金窟，只要你灵识足够，能在其中找到任何你想要的东西，哪怕是传说中的仙器。今日吉天宫外无数大族强者汇聚，连皇室都有王爷、皇子到达，引得无数修炼者驻足注视。今天来吉天宫的强者格外多，比往常多了不下数十倍啊！一位修炼者惊叹道：“是发生什么事了吗？连大成巅峰的王室王爷都来了，帝都中有名有姓的大族几乎一个不落。你没看到城门口张贴的告示吗？叶家贪污腐化，引起仙宗高层震怒，家主叶震川明日要被处斩了，叶家还被取消了凌天仙宗供应商的资格。”一个胖子修者说道：“切，这只是明面上的消息，叶家从中赚取海量灵石，早已经是人所共知的事情。凌天仙宗的高层能现在才知道，要处理早就处理了。”一个瘦子一脸神秘兮兮地说道：“我有内幕消息，快说，不要吊人胃口。据说是叶家小姐叶童瑶惹怒了仙宗楚风圣子，圣子不舍得他，所以就拿他父亲和叶家开刀，逼迫他就范。”无数修炼者倒吸一口冷气。圣子楚风是传说中那位天生一身仙骨、亿万年难得一见的超级妖孽吗？那个叫叶童瑶的女人是不是傻，竟然跟楚风圣子过不去？如果我是女人被楚风圣子看上，做梦都能笑死过去。这种高高在上的大人物，见一面都是一种奢望。叶家虽然也是王城大族，家主叶震川乃是朝廷2品大臣，但竟然敢得罪楚风圣子，简直就是不自量力，活该啊！叶家供应商的资格被取消了，今天应该就是竞拍新的仙宗供应商资格，所以才吸引了这么多大人物到来。瘦子看到众人惊奇的眼神，更加得意地说道：“而且我还有内幕消息，王朝内部有大人物对楚风圣子越级惩戒叶家极为不满，这次宴会估计不会一帆风顺了。”不断有王朝大人物以及久负盛名的王朝天骄，乃至是皇室皇子、公主降临，引得围观之人不断惊呼。他们虽然没有进入天极宫的资格，但这种大场面看一眼，回去以后也是吹嘘的资本。这些大人物天骄的排场也是极大，宫殿楼宇为座驾，凶兽拉车，异种为坐骑等等，让围观之人大饱眼福。突然，吉天宫中突然爆发神光，一道紫色神光凝聚而成的神桥连接到半空之中，美妙的仙乐开始回荡。一道道美妙的身影穿着轻纱，手持金丝箩筐，单手撒花瓣，在半空中迎风起舞，婀娜多姿，十分动人。一个个强大的修者自吉天中走出，开始清场，将围观人群驱离宫门1000米之内，随后单膝跪地。我的天！那些跳舞的女子气息都十分恐怖，估计至少是阴变期的大能。这些单膝跪地的人，甚至最少有着化神期。是有哪位大人物要来了吗？围观之人都惊呆了。刚才皇室的王爷、皇子到来，天极宫中都没有一个人出来接待，在吉天宫眼中，他们不过只是普通的客人。那么即将到来的人到底是谁？竟然这么大的排场，让阴变起舞，化神跪迎。突然，苍穹之间道音流转，紫气万道。一架由星辰圣金打造而成的宫殿座驾顺着金桥到来，亿万星辰光华流转，美轮美奂，又不失威严大气，看得人心潮澎湃。吉天宫负责人恭迎圣子莅临。一位气息极度恐怖，身躯上还弥漫着若有若无仙气的绝美女子自天极宫中走出，明显是大成期，半只脚踏入仙境的可怕强者是吉天宫公主妙音仙姬。我的天啊！瘦子震撼出声，所有人都震撼了。这一位的名号太响亮了，是能与皇帝陛下面对面交谈，而不用跪地相迎的无上大人物，在他们这些人的眼中就已经是顶天的人物了。可他竟然都亲自出场迎接了。无数围观者的目光汇聚在星辰宫殿上，他们很想看一看到底是什么样的人，竟然能当得起这么大排场迎接。下一刻，一位英俊的近乎完美的男子从宫殿中走出，气度非凡，身穿雪白梅花长衫，他身边还牵着一位艳丽无双的绿裙佳人，犹如神仙眷侣一般，令人看得目眩神迷。妙音拜见圣子，拜见柳眉仙子。妙音仙姬走到宫殿前，弯腰相迎，激动道：“圣子莅临，是我吉天宫的无上荣耀。天极峰存在亿万年，产业无数，
强者辈出，底蕴深厚无边，吉天宫不过是其中平平无奇的一个罢了。按照正常情况，他很可能一辈子都见不到楚风。很快，一位位大人物天骄自吉天宫中走出，仰望这一位传说中的仙宗妖孽。不愧是仙宗圣子之首，楚风圣子竟然已经达到了阴变期，堪称是前无古人，以后恐怕也不会有人能做到了。一位皇室王爷惊叹不已。本圣子早就听闻妙音仙姬不但容颜绝世，能力更是超强，为我天极峰做出了巨大的贡献，早就想亲自前来见见仙姬，只是事务繁忙，一直抽不出时间。楚风露出笑容，亲自走下宫殿，将妙音仙姬扶起。圣子，您谬赞了，妙音不过做了自己应该做的事情。妙音仙姬呆了一下，本以为楚风少年得势，可能会很难伺候，万万没想到楚风竟然这么的平易近人。麻烦诸位了，还请入宫就坐。楚风露出笑容，令人如沐春风，转头看向妙音仙姬道：妙音仙子，你就坐在我旁边。妙音仙姬更加感动了，只感觉能为楚风这种人办事，哪怕是现在就死了也值了。要知道，他只是天极峰无数产业中微不足道的一个负责人，平时连进入仙宗的资格都没有，更别说坐在楚风的身旁了。能为圣子效命是妙音的荣幸，以后妙音就是圣子的人了，以后圣子有任何吩咐，妙音必万死不辞。妙音猛然双膝下跪，跪在了楚风身前。其实按照常理，他乃是大成期半步踏入仙境的强者，哪怕与楚风的地位天壤之别，也不用下跪的。这一跪就是表明了态度。哈，随我一起入宫。楚风大笑，一只手扶起妙音仙子，另一只手拉着柳眉，当先走入吉天宫中。诸多大人物和天骄等到楚风进入后，随即跟随而上，很快就消失在诸多围观之人的眼中，只有一声声惊叹不绝于耳。天赋逆天，又没有多少架子，这种妖孽简直太少见了。我很怀疑叶家那个小姐脑子是不是进水了。不用怀疑了，肯定是。吉天宫外不远处的一处高楼之上，一位身穿黑色衣服的男子远远眺望着这一幕，脸色阴沉的仿佛能滴下水来一般。楚风，你这个阴狠毒辣、虚伪做作的伪君子，你给我等着，我苏凡绝不会放过你的。男子正是刚刚从达摩峰逃离，被四处搜捕的苏凡。你对我做的一切，对童瑶做的一切，我一定要千百万倍的奉还给你。苏凡眸中满是怨恨，因为楚风，他几乎失去了一切。他付出了那么多，历经无数生死，才成为凌云仙宗的内门弟子。凌云仙宗的内门弟子啊，这是天赋与地位的象征，能与王朝之内的化神期乃至是合体期的王侯平起平坐。可这一切因为楚风轻飘飘的一句话全都没有了，而且楚风还废了他的一身修为，哪怕苏凡有底牌在手，也是元气大伤。幸好叶童瑶冒着巨大的风险救了他，否则他必死无疑。童瑶，是我连累了你，不过你放心，我绝不会抛下你不管的。等我很快就带你远走高飞。苏凡眸中满是对楚风的怨恨。这时，一个嘶哑的声音在苏凡耳畔响起：苏凡，真正的强者是不会被男女之情牵绊的，你要牢记这一点，不要真正的陷进去。苏凡看了一眼左手中指上的漆黑戒指，冷冷道：严老，这个我自然知道，但我很想问你，当时离开达摩峰时，你不是说童瑶是楚风的情障心魔，短时间内童瑶是不会有危险的，现在这种情况，你是不是应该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戒指中的严老说道：我也没料到楚风的心智竟然如此强大，这么短的时间竟然就打破了情障。要知道，很多合体期的大神通者，甚至是大成期的半仙，无法打破情障的都是大有人在。上一个乱古纪元的黄金大世中，仙帝都出现了，可都没有出现过这种天生一身仙骨的恐怖妖孽，是我低估了他的天赋，导致了错误的判断。不过还好的是，楚风太过狂妄自大，竟然越过奉天皇室，直接将叶振川拘禁了起来，引起了皇室巨大的不满。你从进入凌天仙宗之后，就一直结交奉天王朝的年轻一辈，现在可以派上大用场了。当时我就应该将童瑶带走的，也不知道他被楚风这个伪君子折磨成什么样了，他现在一定很难过。苏凡眸中充满无尽的痛苦，喃喃自语道：童瑶，对不起，我也不想让你独自去面对那个伪君子，可我真的没有办法，只能先暂时抛弃你了。不过你放心，楚风很快就要为他的暴虐行为付出代价，明天我一定带你离开凌天仙宗那个鬼地方，我们一起远走高飞。苏凡眼中满是怨毒，看着楚风消失的方向，似乎恨不得生吃他的肉。从进入凌天仙宗到现在，他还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大的亏。吉天宫圣天楼，圣天楼通体由紫金神铁打造，高达万米，耸入云端，占地数百米，犹如一座磅礴的山峰一般，巍峨大气。站在楼顶，整个奉天王城都是一览无遗，哪怕是神秘的皇宫，都犹如一个脱光的少女，一丝不挂。平时圣天楼不对外开放，可今日因为楚风的到来，
这一座神秘的大楼被解封了。传闻这圣天楼自乱古时代就存在了，历经亿万年，桑海苍田，日月变迁而不倒，乃是一个奇迹。一个年轻的天骄抚摸着墙面，感叹不已。不要胡乱触碰。一位合体期的权贵大神通一脸警惕，提醒道：这圣天楼通体刻画着无数阵纹，历代公主都会在上面留下灵魂印记，而且被日月精华洗礼无数年，很可能已经成为了一件巨大的无上仙器。万一不小心触发了什么威能，就是真仙降临都救不了你。此话一出，顿时引起一片道吸冷气的声音。要知道，今天能来到这里的都是奉天王朝的权贵、超级家族，哪一个不是背景深厚？可今日来到这圣天楼，才知道什么叫井底之蛙，坐井观天。跟极天宫比起来，他们的背景什么都不是，更别说极天宫很可能只是天机峰下属无数产业中的一个。今天托楚风圣子的福，来到这圣天楼，亲眼一见，才知道什么叫做历经无数岁月而不倒的底蕴啊！那个天骄感叹一声：请注意你的措辞，楚风还是候补圣子，候补2个字被你吃了吗？就在这时，一个冷漠的声音响起，顿时间，场间所有人身躯一凛，朝声音传来的方向看去。只见大殿最前方，距离主位不远的座位上，坐着一位面无表情、穿着黑色巨鹰黑袍的男子。要知道，大殿的座位是按照实力地位和背景摆放的，距离主位越近，就代表其底蕴越深厚。八皇子，洪天王，竟然是他！顿时，一连串的倒吸冷气声音响起，紧接着，一切声音都停止了，热闹的现场瞬间变得鸦雀无声。那个被呵斥的天骄本来也想发作，因为他的背景也很强，可看到这个男子后，瞬间就脖子一缩，回到了位于大殿中央位置的座位上。穿着轻纱，身姿曼妙，面容姣好的侍女犹如流水一般，端着各种奇珍异果、异兽之肉放上桌子。可这一刻，本该有的欢声笑语却是一点没有，整个大殿如同死一般的寂静。仙宗圣子乃是未来的仙宗掌门，浩瀚大地的掌舵之人，乃是非常严肃的事情。黑袍男子声音低沉而威严，圣子之位事关重大，容不得丝毫马虎，岂能随意称呼？楚风乃是候补圣子，候补2个字呢？黑袍男子凝视那位天骄，可怕的压力令那位天骄脸色变得惨白，嘴唇不断张合，却一句话都说不出来，恨不得找个洞直接钻进去。楚风他得罪不起，可这一位他也得罪不起。很多人神色更加凝重起来，这就是神仙打架，凡人遭殃了。而且这一位的背后可是奉天皇室啊，他的一举一动都是意味深长的。难道本以为这只是一场瓜分叶家的狂欢会？可如今看起来，背后的事情远远不是那么简单了。这位兄台说的不错，圣子之位事关重大，不容马虎。这时，一个笑声从主位之上传来，更是令所有人声音一震，纷纷将目光投去。只见空荡荡的主位上，楚风不知何时已经到来了，柳眉和妙音公主2位绝世佳丽一左一右坐在他身侧。很多人太抬举本公子了，将我尊为候补圣子之首，内定为未来圣子，甚至直接称呼本公子为圣子，可本公子何德何能啊？楚风笑道：不过就算如此，这位小兄弟只不过是随口一言，这位王爷你身居高位，位高权重，却因为一句无心之言穷追猛打，未免太过小肚鸡肠了吧？楚风嘴角噙着一抹微笑，可眼底深处却有着异常冰冷的光芒在流动，继续说道：本公子记得古人曾说过，德不配位，必有灾祸，你一定要小心啊！刹那间，现场的气氛更是凝重到了极点，连呼吸声都微不可闻。呵呵，本王倒是多谢候补圣子的提醒了。黑袍男子面无表情道：不过本王最近一切都很好，不劳候补圣子挂心。他2次都将候补2个字咬得很重，似乎在提醒楚风，你现在还不是圣子，更不是掌门，还轮不到你肆无忌惮的胡作非为。这时柳眉在一旁似乎轻描淡写的跟楚风说道：师兄，他是这一代奉天皇帝至高圣德天问皇帝的第8个皇子，名叫殷红。传闻天问皇帝当时似乎被心魔入侵，乱性之下与一个地位卑微的普通宫女发生了关系，生下了他。殷红因为母亲出身地位的关系，他属于庶出，甚至比庶出都不如，一直被人所看不起。这估计也是他这么看重名分，一口一个候补的原因吧。我的天！霎时间，大殿内响起一片道吸冷气的声音。洪天王殷红的事，王朝上层没几个人不知道的，可敢提起来的人寥寥无几，更别说当着殷红的面直接拿来调笑了。这时妙音公主也是捂嘴一笑，说道：所以妙音在这里也给殷红求个情，看在殷红悲惨的出身上，公子您就宽宏大量，不要跟他计较了。可看他脸上的笑意，哪有半点同情的意思？原来如此，那本公子就不跟他一般见识了。楚风笑着点点头。你们混账！黑袍男子殷红却是勃然大怒，猛然拍案而起，爆发出恐怖气势。他年纪并不大，
可竟然是一位化神期的大能。母亲出身卑微，一直是他心中最大的痛，没想到竟然在大庭广众之下被血淋淋的揭开，当众调笑。这里是吉天宫，还轮不到你一个王爷来放肆。妙音眸光一冷，呵斥一声，他并没有什么动作，亦或者爆发威势，可突然间就只见殷红骤然面无血色，嘴角溢出一抹鲜血，猛然坐回了座位之上。一位大成期的半仙，哪怕没有直接出手，对付他一个化神期也如同探囊取物。妙音公主是印红唐突冒犯了，还请看在皇上的面子上，不要跟他计较。这时一位老牌的王爷站出，在暗中帮殷红挡住了威压，才化解了他的尴尬。同时老王爷也在暗暗给殷红使眼色，是本王激动，唐突冒犯了，还请原谅。殷红被逼不得已，对楚风抱拳道歉，毕竟是他先失态，被抓住了把柄。妙音转头看向楚风，看到他点头之后，才冷笑一声，收回了威压。大殿中的人暗暗松了口气，谁都没想到宴会才刚刚开始，冲突竟然已经如此激烈了。师兄，这殷红虽然出身卑微，但却因为天赋极高，得到了天问皇帝的重视，被封为洪天王。柳眉压低声音对楚风说道，殷红能一路逆袭上来，绝对不是一个蠢人，既然敢主动出声挑衅师兄你，背后一定大有文章。这时妙音公主也说道，坊间传闻殷红并没有争夺皇位的意思，所以已经在暗中跟大太子达成了协议，结成了同盟。吉天宫就处于王城之中，而且来往之间都是高官显贵、权贵子弟，所以身为公主的妙音对于朝廷斗争也是有着一些了解，看起来也倒是一个知进退的人物。楚风嘴角一勾，眸子深处隐藏着极度冷漠的光芒，竟然这么快就来了。奉天王朝虽然是凌天仙宗的附属王朝，但一直保持着相当的独立性，就类似前世的一方诸侯一般。皇室的王子、公主、郡主等等，在年幼时都会拜入凌天仙宗深造，然后才会回归王朝。而原著中，苏凡与同一批奉天王朝拜入凌天仙宗的人关系非常好，一起探险，历经过生死，关系深厚。苏凡之所以能躲在奉天王城中搜索了这么久都找不到，与皇室中的人暗中保护不无关系。原著中对于这个洪天王殷红并没有什么描述，但主角苏凡与天问皇帝最宠爱的大公主殷子月的关系非常之好，所以顺带的跟他一母同胞的大哥，也就是当朝太子关系极好。再后来奉天王朝的皇位争夺战中，苏凡更是出了大力。如此看来，这个殷红应该是受了太子的指使，至少其中有着这一层的关系在，所以才敢来挑衅他。这里终究是奉天王朝的王城，哪怕是他无缘无故的，也不好直接对天问皇帝的皇子出手，只是一个被推到前台的小人物。楚风心想着，脸上恢复笑意，说道，一个小插曲而已，大家不用在意。想必大家也知道本公子这一次来到奉天王城的目的了，本公子也就不多说废话。叶家身为仙宗供应商之一，却巧取豪夺，贪污腐败，连本公子的师父，也就是仙宗大长老神极真仙都看不下去了，所以就委托我重新寻觅供应商替代叶家。叶家家主已经被本公子拘禁，明日在仙宗大门公开处斩，届时欢迎诸位前往观看。本公子思来想去，奉天王朝一直对仙宗忠心耿耿，所以新的供应商还是应该在奉天王朝之中寻找。楚风脸上笑容灿烂，令人如沐春风。为了避免争斗激烈，伤了大家的和气，所以大家可以将心底的价码写在纸条上，比如可以为仙宗供应多少灵草，想占据多少份额，价格怎么定等等，写好了交给侍女，拿来给本公子。提醒大家一下，每个人无论什么实力和地位，都只有一次出价的机会。如果觉得自己吃不下这块蛋糕的，也可以采用几个家族联合起来的方式。楚风又提醒了一句。终于到这个环节了，顿时现场的气氛变得凝重起来。叶家的大蛋糕，谁都没想到楚风竟然会采取这种方式选取新的供应商，妙啊！妙音眼睛一亮，暗暗在心下赞叹一声，惊叹于楚风的奇思妙想。写在纸条上的方式，就可以避免那些权势强大的家族、权贵以势压人，导致那些小家族不敢出言竞争，可以拿到最低价格的供应，这样可以让宗门的利益最大化。可这时场间很多人都懵了，无论大小家族实力底蕴如何，都只有一次出价的机会。这样一来，那些大家族的权势底蕴都完全发挥不出来，一旦出价高了，直接就出局了。可出价低了，他们又很不甘心。楚风此言一出，顿时很多本来只是想着来凑热闹的小家族也心动了，和关系好的家族代表三三两两站在一起，相互低声议论起来。本来鸦雀无声的宴会顿时变得热闹非凡。这时一个低沉的声音再次响起，将所有的嘈杂声音都压了下去。楚风首席拍卖叶家供应商特权之前，本王可否询问你几个问题？只见洪天王殷红不知何时又站到了大殿中央，
眸子冰冷地凝视着楚风，脊背挺直如山峰，没有丝毫的畏惧之感。还来！顿时，场间又刹那间变得寂静一片。随后，他甚至没有等待楚风点头回应，就直接说道：“叶家是仙宗供应商，有一些小贪污，本王并不否认这一点。但是……”应红声音骤然变得冰冷起来。与此同时，叶家历代在朝廷为官，家主叶振川更是堂堂吏部侍郎，乃是2品朝廷重臣。就算叶家犯错，叶振川有罪，按照仙宗规定，也应该由我王朝刑部审讯。可楚风首席你却凭借影响力越俎代庖，直接将我王朝朝廷忠臣扣押在了达摩峰，还将其打成重伤，并且还直接派遣天极卫到叶家之中肆意杀戮，搜索所谓的罪证。嗡！突然，殷红大手一挥，一个混乱的投影出现在大殿中央。只见一尊尊穿着紫金色铠甲的高大侍卫屹立天穹四方，封锁天地，威压浩瀚。下方哭喊声一片，血流遍地。诸位，这就是此刻叶家之中的场景。殷红转过身去，扫视诸多达官显贵，大声道：“大家好好看看，这是调查吗？这是强行定罪，叶家只要稍有反抗，得来的就是无情的杀戮。天极卫乃是仙宗派来的上仙使者，我皇室不好直接出手干涉，可本王当着楚风首席的面，想大声地替叶家无辜的受害者问一句：叶家一直为仙宗战战兢兢供应各种资源，他们到底做错了什么，犯了什么滔天的罪孽，竟然得到了如此下场？当初我奉天王朝成立，与仙宗第26代掌门达成协议，只要我王朝依附于仙宗，就可以换来庇护。可今日，本王又想要问一句，这就是仙宗庇护我王朝的做法吗？如果有朝一日，楚风首席成为了掌门，是不是直接就要取缔我奉天王朝的统治了？殷红说话的调门越来越高，甚至直接将叶家的事拔高到了凌云仙宗与奉天王朝的关系之上，这种压力是巨大无比的。而且不得不说，殷红这番话说的极其富有感染力和煽动性，所有现场的权贵和大族几乎都产生共鸣，沉默了下来。是啊，叶家就算做错了，可是乃是王朝重臣，应该由刑部审讯。可达摩峰或者说楚风几乎完全不征求朝廷的意见，直接凌驾在了规则之上，就直接要处斩叶振川，还查封了叶家。轰！楚风还没有出声，恐怖的杀气率先从柳眉身上爆发，横扫整个大殿，令空气都冰冷了下来。区区奉天皇室的一个王子，也敢这样跟师兄说话，找死！柳眉眼眸阴沉下来，杀机弥漫。天极卫，将他给我镇压拖出去，凌迟1万刀再处死。我倒要看看，那个天问皇帝敢不敢为了一个区区皇子，与我天极峰作对。柳眉一直帮助柳无道处理一些见不得光的脏事，面对的各种大人物，巨枭魔头不知凡几，比殷红的实力不知道高到哪里去。一个小喽啰竟然也敢依仗背后之人挑衅大师兄，这在柳眉眼里是绝对不可饶恕的师妹。等等。这时楚风眸光冰冷，抬手将柳眉的动作拦了下来，冷笑道：对付一个小喽啰而已，何须让天极卫出手？嗡！楚风缓缓站起身，眸中闪烁着极度冷漠的杀机，一步步朝着殷红走去，淡漠道：洪天王殷红对吧？你说本公子刻意无视整个奉天王朝，直接对朝廷重臣下手对吗？还将本公子与整个奉天王朝对立起来，将事情拔高到仙宗与王朝的关系上，想让我因此就投鼠忌器，不敢对你动手是吗？这样的话，你就打错了算盘了。楚风眸中猛然爆发厉芒，滚滚灵气在手中凝聚成一柄星辰大剑，轰然斩出。如果是原来的楚风，也许会投鼠忌器，毕竟浩瀚的奉天王朝力量巨大，在仙宗中也有着巨大的影响力，盘根错节。但是他不是原来的楚风，原著中奉天王朝本就是站在了天极峰的对立面，主角苏凡能一次次逃离追杀，与奉天王是脱不开关系。既然原本就是对立的，为什么还要忌惮？这一次他对叶家动手，甚至亲自来到奉天王城，楚风本就有震慑一下王城中各种势力的打算，想要帮助苏凡先掂量一下自己有几斤几两，有没有这个实力。这个殷红竟然还敢一次次冒头挑衅，简直就是主动送上门来给他立威的最好对象。不过刚刚突破阴变期而已，真以为你本身实力无敌不成？殷红本来还有些畏惧，可看到楚风竟然想亲自出手对付他，冷笑一声：一只手就能斩你，是吗？楚风表情不变，手中星辰剑却陡然产生无尽玄妙变化。嗡！一剑落，浩大星辰环绕，整片星空的力量仿佛都凝聚在了这一剑之上，星光璀璨夺目。浩瀚的大殿在一刹那间似乎成为了一片星空，无数磅礴的星辰跟随大剑朝着殷红镇压而下。嘶！刹那间，大殿内诸多天骄脸色骤然苍白，感受到了一股可怕的压力镇压在身上，那种威势太恐怖了。
就仿佛他们面对的不仅仅是一个因变期的大能，而是面对掌控着整片星空的星辰之主。这一剑力量已经远远超越了因变期巅峰，妙音公主都脸色微微一变。楚风这么年轻达到因变期，已经是前无古人，传出去足够震撼整个古仙大陆了。可不但修炼速度逆天，战力更是恐怖的如此吓人。怎么可能这么强？本来一脸轻描淡写的殷红瞬间脸色巨变，猛然将本来伸出的一只手收回，手中出现一柄长枪，轰然打出，一身化身期的实力更是没有丝毫隐藏，全力出手。他感受到了巨大的压力，轰！无数星辰如流星般轰杀在长枪之上，恐怖的震荡之力瞬间就令长枪自殷红手中脱手而出，整个手臂都被可怕的力量震出了血液。轰隆隆，没有了兵器，殷红直面无数星辰，瞬间就被数十上百颗星辰轰杀在身上。砰砰砰，每一次撞击都令殷红遭受重击，骨骼裂开，血肉横飞。一个刚刚突破化神期的小喽啰，跟天劫比起来，你算是什么东西？楚风满眼淡漠，在仙宗之中，你这种废物连跟我对话的资格都没有。嗡！星辰剑落下，直接将殷红的右手斩下，紧接着一颗巨大的星辰直接轰击在殷红头颅之上，血雾爆开，殷红凄惨大叫一声，倒飞而出，狠狠砸在圣天楼墙壁之上。这一刻，全场窒息，诸多达官显贵、天骄、大能全部震撼当场，久久都无法反应过来。屹立在星辰中央的楚风犹如真仙降世一般，令他们有一种仰望之感。秒杀，因变一重天，跨越九重天，秒杀化神一重天的殷红。整个过程，殷红甚至连反击的实力都没有，就被击败。什么叫逆天妖孽？这就是啊！刚才那位被殷红呵斥的天骄近乎是一语一般的说道，眸中充斥对楚风的敬仰。这就是仙宗候补圣子的实力吗？令人窒息。殷红放眼整个奉天王朝，也是第一流的天骄，当初也进入了内门弟子的序列，可却连亲传弟子的门槛都没摸到。一位老牌的合体期大神通颓废地说道。而楚风当初却已不过神丹境界巅峰的实力，位列候补圣子之首，其中的差距之大，犹如天壤之别。我王朝天骄和仙宗天骄虽然都叫被称呼为天骄，但根本就不是同一种生物，实力差距实在太大了。来到现场的一大批王朝天骄眸中近乎绝望，看得道心都差点崩溃了。论天赋，他们恐怕还不如殷红，殷红却被楚风跨越大境界碾压了。这就是奉天王朝跟仙宗的巨大差距，殷红凭什么敢以整个奉天王朝的威势试图压制楚风啊？全场都沉浸在震撼之中，久久都回不过神来。殷红，你没事吧？良久后，那位老王爷才如梦初醒，瞬间出现在殷红身旁为他疗伤，转头看向楚风，怒道：楚风首席，殷红就算有错，可你别忘了，他乃是皇上的亲生皇子。论身份，王朝之主与你们仙宗七大主峰峰主平起平坐，你凭什么直接对殷红动手，还斩下了他一只手？楚风扫视全场，看到诸多达官权贵眼中的窒息，眸中闪过一抹满意的光芒。这就是他想要达到的效果，对待冥顽不灵的人就要直接出手震慑。不过单单如此效果还不够，师兄，他是铁血王，叫做殷血，乃是天问皇帝的同胞兄弟之一，关系很好。柳眉说道。楚风点点头，转头冷漠地看向殷红和老王爷。很好，打了小的，出来一个老的，我喜欢。你问我凭什么？就凭我比他强，一个弱者来向强者挑衅，而且身份地位背景都远远不如本公子。刚才不杀了他，已经是替师傅神级真仙给天问皇帝的脸面了。区区一个吏部侍郎，王朝二品大员，本公子想杀也就杀了，还要向你们刑部请示。一个小小的皇子还想给叶家出头，你配吗？楚风大马金刀地坐回主位之上，眸子冷漠而霸道，俯视着面无血色的殷红。现在跪下，说以后再也不敢了，否则的话，今日谁来了也就不了你。冰冷而霸道的声音回荡在整个大殿之内，令诸多天骄和达官权贵都是浑身一震，瞳孔剧烈收缩。让洪天王殷红下跪，这真的是一点脸面都不打算给皇室留下了。殷红可是皇子啊，以往他们对于仙宗的了解还不深，毕竟仙宗距离太远了，皇室就近在咫尺，能决定他们的生死。可这一刻，他们却是深刻地感受到了凌云仙宗的威严。如果没有足够的底蕴支撑，楚风敢让一个皇子给他下跪吗？楚风首席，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老王爷阴血的声音骤然抬高8度，眸中充斥暴怒之意。轰！可怕的大成期半仙气势自他身上轰然爆发，令整个圣天楼似乎都微微震荡起来。你这是在践踏我皇室的尊严，绝不可能，不可扰怒。告辞。说罢，殷血将虚弱的殷红抱起，
就打算离开圣天楼。英血，圣子让你们离开了吗？就在这时，一个冰冷的女声响彻在大殿之内。嗡！刹那之间，圣天楼之内有无数符文亮起，一股至高无上的仙意镇压而下。一些意志薄弱的达官权贵和天骄无法承受，甚至直接跪在了地上。下一刻，妙音曼妙的身影出现在大殿门口，完美的容颜之上弥漫着煞气，语气不容置疑地说道：“今日没有圣主的允许，就是天问皇帝亲自到来，也不能将你们带走。妙音，你不要太过分了，别忘了，你吉天宫是在王城之中经商，我皇室随时都能将你们连根拔起。”阴血勃然大怒，轰！轰然间，滚滚仙气凝聚成一只巨掌，微微扇动，就直接将映血扇飞而出，机体都肉眼可见的皲裂开，鲜血洒落漫天。谁都毫不怀疑，如果妙音愿意，这一巴掌再多用一些力量，可以直接将阴血拍成一团肉泥。天问皇帝都不敢说这种话。妙音淡漠道，仙气大手伸出，将即将掉落在地的殷红接住，随意的丢到楚风前方。少主说了，让你跪下。楚风，你今日如此羞辱我，蔑视整个奉天王朝，有没有想过后果？殷红挣扎着站起身，被斩落的手臂伤口处还在不断往下流淌血液。后果？谁能让我承担后果？就凭你们奉天皇室吗？楚风笑了，淡漠的挥挥手，笑道：“大家不用在意，继续讨论，随时可以将纸条交给侍女，拿来给本公子。”对于妙音的强势，他没有丝毫的感觉奇怪。原著中，吉天宫可不单单是天极峰下属产业之一这么简单，毕竟皇室可是能与主峰峰主平起平坐的，怎么可能允许吉天宫装修的比皇宫还豪华？吉天宫更是他那位手眼通天的母亲与天极峰联手创办的红楼之一。楚风清晰地记得，原著中他那位神秘的母亲可是让苏凡吃尽了苦头，历经生死。要不是因为楚风太爱叶童瑶，让他在后面捣鬼，苏凡哪怕有奉天王朝庇护，也死了10000次了。这也是他一到来就对妙音爱护有加的原因，否则的话，单单只是天极峰下属产业的掌管之人，还不配让他另眼相待。可此时听到这话，诸多达官显贵和天骄都懵了。不用在意，谁敢不在意？他们的家族都在奉天王朝中，皇室随时说一句话都能决定他们的生死。也许皇室确实不敢将楚风怎么样，毕竟他是天极峰首席，更是凌云仙宗候补圣子之首，皇室最多向仙宗表达不满和抗议。但神仙打架，凡人遭殃啊！现在他们肠子都悔青了。要是早知道事情会发展成这样的话，他们别说想瓜分叶家这个大蛋糕了，甚至就是宴会都不敢来参加。现在很多人根本不敢参加竞拍了。楚风，你看到了吗？虚弱的殷红看到诸多达官显贵的样子，猛然大笑起来。这就是我奉天皇室的威势，你跟我皇室作对，没有我皇室的允许，我看谁跟你合作，谁敢瓜分叶家。嗡！就在这时，一道星辰剑影闪过，血雾飞溅，殷红另一只手臂也被一斩而落，猛然发出一声惨叫。我让你笑了吗？楚风眸光冷漠，淡淡道：跪下和我说话，否则下一剑斩下的就是你的一条腿。本公子很想看看你能让我斩多少剑。楚风，你……殷红脸色惨白，感受到一股恐怖的死亡危机将他笼罩。跪下！柳眉冷喝一声，跪下！周边传来一声声可怕的大喝声，乃是隐藏在各处的天级位强者在低喝。恐怖的压力凝聚在了殷红的身上。砰！突然，殷红终于承受不住可怕的压力与死亡威胁，猛然跪了下去，脸色惨白到了极点。他明白，也许这一次他成功挑拨了皇室对楚风的不满与怒火，但这一跪，他的未来也废了。他本来以为楚风不敢肆意动手的，可谁能想到楚风根本就一点规则都不遵守，直接将自己凌驾在了整个奉天王朝之上。这一刹那，全场窒息。皇子下跪，这是对奉天皇室的羞辱践踏。楚风，皇上绝不会放过你的，我奉天皇室一定要你为今日的行为付出代价。铁血王阴血在一旁发出撕心裂肺的咆哮。轰！就在这时，虚空突然撕裂开，一面金色的丝绸自虚空中飞出，是圣旨，皇上的圣旨来了。诸多达官显贵面色苍白起来。天问皇帝也知道这里发生的事情了吗？天问皇帝，楚风眸子微微一眯，闪过一抹冷芒。原著中，这可是一位深不可测的人物，地位虽然不如师尊柳无道，可却成功站队主角苏凡，活到了最后，实力异常的恐怖，连主角都一直对他保持尊敬。他可不相信诸多皇子公子对苏凡的帮助，天问皇帝会一无所知，只是默许了罢了。这一次，他也很想知道天问皇帝究竟是一个什么态度。砰砰砰！圣旨金光浩荡，弥漫着仙气，威严大气。诸多达官显贵和天骄几乎没有犹豫，就立刻跪了下去，
整个大殿之内只剩下楚风、柳眉以及妙音仙姬笔直地站立着，冷漠地注视着圣旨。这时，一位须发白面、身穿褐袍的太监走出虚空，拿起圣旨宣读起来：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洪天王殷洪、铁血王殷血大逆不道，挑衅仙宗使者，致使皇室威严受损，废除所有爵位，贬为平民。叶振川身为仙宗供应商，却不思感恩戴德，为仙宗做贡献，玩忽职守，贪污腐败，为仙宗造成巨大损失。本皇每每想起，痛心疾首。废除叶振川以及叶家所有人员的官职以及爵位，交由仙宗达魔峰发落。钦此。这一刻，全场窒息。殷红更是猛地喷出一大口鲜血，倒在了地上，双目无神地望着圣旨，充斥绝望。完了，一切都完了。全场窒息。直到太监宣读完圣旨后良久，全场都是死一般的寂静。谁能想到，天问皇帝竟然会突然下达这样的圣旨？两位王爷，而且不是普通的王爷，一位是他忠心耿耿的亲弟弟，一位是他重视的儿子，竟然直接下旨废掉了王位，贬为平民。叶家更是直接全部废除了爵位。天问皇帝这是选择站在了楚风圣子这边了吗？一位顶级权贵低声自语。此时，周围的诸多强者、大族权贵都是低着头，眸中金光不断闪动，思索着。奉天王朝乃是仙宗附庸，或者说乃是仙宗分封的一方诸侯。历代仙宗之主变动都是一场惊天动地的变局，很少有王朝会参与其中的，毕竟赌对了也就罢了，可是从龙之功，可一旦站错了队，就是灭顶之灾。所以一开始，洪天王殷洪站出，几乎是当面挑衅楚风圣子的举动，才令诸多权贵几乎窒息，乃至于是一言不发，根本不想，或者说不敢参与到其中。这不仅仅是畏惧殷洪一个年轻的王爷，还不至于让他们这些超级强者、顶级权贵畏惧到这种地步，而是不想掺和到仙宗的继承人斗争之中。他们这次来，只是想瓜分叶家的利益，仅此而已。可如果这是天问皇帝的表态的话，那其中就另有门道了。师兄，天问皇帝惩处殷洪和殷血，还废了叶家，这是表态要站在我天疾风这边了吗？柳眉低声询问。按照地位和实力，天问皇帝都是和师尊柳无道平起平坐的顶级大人物。他虽然帮助柳无道处理一些脏事，但也接触不到这种级别的大人物，并没有，都是一群老狐狸在和稀泥而已。楚风眸中带着冷笑。按照如今的情况来看，殷洪并不是天问皇帝派来的，而应该是那个大太子派来的小人物。天问皇帝应该也知道这事，只是默许了，不过一直关注着这边的情况，见状不对，就立刻将他们全部放弃，废掉了爵位，还维护了皇室的颜面。既不想得罪我天疾风，也不想得罪殷洪，或者说是大太子背后的势力。柳眉若有所思的点点头，道：师兄，你的意思是殷洪的背后是大太子，而大太子的背后还有其他的势力在支持，这一次是对师兄你的试探。看到师兄你如此强势，天问皇帝也不想与师兄你，或者说我们天疾风结仇，所以毫不犹豫的就将他们放弃了。妙音仙姬补充道。不仅如此，天问那个老东西活成精了，也不想奉天王朝被大太子背后的势力利用，推到前台与少主斗。如果他真的表态站在我们这边的话，以他对朝堂局势的掌控力，殷洪和殷雪根本没有机会来到这里，更别说当面挑衅少主了。吉天宫就在皇宫一旁，达官权贵经常出入，吉天宫也免不了与王室打交道。妙音仙姬对当代皇帝还是有很多了解的。妙音仙姬说罢，惊异地看了楚风一眼。楚风这么年轻，竟然能从表面一层看得这么深，这简直不是天赋异禀能解释的了。这是经历过很多明争暗斗，耳濡目染，亲身体会，才能看明白这么复杂的东西。楚风又一次令他感到吃惊，不愧是那一位的儿子啊！天问皇帝还真是一个不见兔子不撒鹰的老狐狸。柳眉低声惊叹，没想到殷洪的挑衅背后竟然有这么多的弯弯绕绕。没错，天问皇帝认为这样一来就两不得罪了。楚风冷笑一声，眸中闪烁着冷芒。原著中天问皇帝就是这样的态度，明面上看起来什么都不管，可暗中却默许大太子和公子使用王朝的力量对主角不断帮助，看似是墙头草，可实质上屁股却是坐在主角那边的。但他可不是原来的那个楚风，想要当墙头草坐山观虎斗可没有这么容易了。可是师兄，大太子背后的势力又是谁？柳眉眸中浮现出杀机。让我知道了，我非要杀了他不可。挑衅师兄，这是绝对不可原谅的。叶童瑶帮的是谁？楚风淡淡道：自然是苏凡。柳眉眉头一皱，可苏凡有指挥殷洪的能力。柳眉声音中带着对苏凡的不屑。一个小小的新晋内门弟子而已，名义上可以跟王侯平起平坐了，可也只是名义上的，更别说指挥殷洪这种王爷办事了。现在的苏凡现在还自然没有这种能力。
楚风笑道：“可苏凡背后想利用他来对付我的势力有，而且苏凡和奉天王朝大公主殷子月的关系特别好。”柳眉眼睛一亮，道：“而殷子月是大太子的同胞妹妹，所以就有了背后那股势力与大太子联手，让应红来试探师兄的举动。我明白了，是吴疾风那个霸体在暗中帮助叶童瑶放走苏凡的，背后那股势力就是吴疾风。现在吴疾风又想要利用大太子来对付师兄你，聪明。”楚风笑着抬手揉了揉柳眉的头，师妹果然聪慧，一点就通。感受到头顶大手的热度，柳眉脸蛋微微一红，师兄竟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摸她的头，太亲近了，好紧张。一个被放弃的小人物也敢来挑衅师兄，当千刀万剐。柳眉立刻看向殷红，眸中绽放浓烈杀机，只有将注意力转移到殷红身上，才能转移那股紧张的感觉了。挑衅师兄，该杀！来人，将殷红拖出去，凌迟10000刀。柳眉冷冷道。这一次殷红真的恐惧了，他最大的依仗就是自己皇室王爷的身份，可现在却被废了，挑衅楚风被杀，谁都没理由来为他出头。看到2名天级卫拿出小刀走来，殷红浑身发冷，咆哮道：“你们还要眼睁睁地看着吗？”他相信那些人一定在时刻关注着这边。这时一个大笑的声音从圣天楼外传来：“哈哈哈，楚风师弟，许久不见啊！”话落，一个身躯高大魁梧、身穿黑衣的高大男子大步走入大殿，看着楚风笑道：“楚风师弟，我在外历练许久，正好在大太子府上做客，听到你在此处，就不请自来，讨一杯酒喝，你不会介意吧？”候补圣子徐霸天，他竟然也在王城之中。一名顶级权贵倒吸一口冷气，诸多顶级强者也是倒吸一口冷气，窃窃私语起来。传闻他不是到了鹰变期瓶颈，去了一处禁地之中找机缘突破了吗？难道他已经成功突破化神期了？他似乎也才30岁出头，如果真的突破了化神期，那么楚风候补圣子之首的位置恐怕就危险了。2位候补圣子同时出现在王城，这是想要做什么？霸体徐霸天，候补圣子吴疾风首席。看着这名高大魁梧的男子，楚风眸中闪烁着冷芒。原著中这个家伙明面上可是一直代表着吴疾风这一股势力，暗中支持苏凡和他作对。徐霸天自身的天赋也是恐怖无比，天生霸体，麒麟异象半身，30岁出头就达到了鹰变期巅峰，震撼了整个凌云仙宗，放在仙宗历史上乃至整个古仙大陆都是极其罕见的。如果在以往，仙宗圣子的位置基本铁板钉钉就是徐霸天的，可这个黄金大士妖孽辈出，放在20出头的神丹巅峰，如今更是突破了鹰变期的楚风面前，徐霸天就显得黯然失色了许多。甚至在候补圣子之中，徐霸天也仅仅排在第3位而已。不过徐霸天在明面上一直对楚风表现得非常豪爽，展现出一种谦卑的态度，一再表示他一心修炼，没有竞争圣子之位的意图，让原来的楚风非常受用，两人关系明面上非常好。原著中一直到楚风死去，傲慢的他甚至都不知道徐霸天一直在暗中针对他。伪君子！徐霸天一进门，当看到跪在地上的殷红时，楚风就从他眼中捕捉到了一抹阴霾，不过却一闪而逝，迅速转换成了爽朗的笑意。哈哈哈，徐师兄，确实好久不见。楚风也是爽朗笑道：“讨杯酒喝自然可以，来人，赏赐一个座位给霸天首席。”赏赐！徐霸天眸中闪过一抹怒气，不过迅速一闪而逝。同为主峰首席弟子，都是候补圣子，楚风凭什么说赏赐他？可他对于楚风的傲慢也不是第一次体会了。师兄，徐霸天虽然名义上在外历练，可实际上这2年都在凌云仙宗之中游走，拉拢势力，想要对付我天机峰。这时柳眉传音给楚风道：“这一次叶童瑶放走苏凡，背后也有他的身影。”柳眉话语间杀机凛然，他不傻，徐霸天不可能会出现的这妖巧合，这一次殷红挑衅的背后必定有着徐霸天的身影。师父柳无道说等他命令再干掉徐霸天，可柳眉等不及了。这一次如果不是师兄处理果断，轻则颜面尽失，重则将奉天王朝整个推到对立面，一次次暗算师兄，不能容忍。感受到柳眉的强烈杀意，楚风眉头微微一皱，转头看了一眼柳眉。原著中柳眉就是为了他暗算徐霸天的，最终死在了主角苏凡的手上。可原著中这件事应该是发生在苏凡突破到鹰变期后的事情，现在苏凡才刚刚达到神丹期，而且刚刚被他废了，想完全恢复突破鹰变期，哪怕他有主角光环，最少也得有个1年半载的。难道因为他穿越的蝴蝶效应，这件事要提前了？看来的时刻关注着柳眉的动向才行，他可不舍得让柳眉死在徐霸天手上，这个家伙太能隐忍了，柳眉太年轻，还不是他的对手。这时刚刚入座的徐霸天似乎无意地看了跪在地上的殷红一眼，笑道：“楚风师弟，
师兄这段时间一直在大太子府上做客，这个殷红来过2次，乃是大太子同父异母的兄弟，当然对师弟你来说只是一个微不足道的小人物，要不看在师兄面子上，就放了他这次吧。徐霸天似乎很随意地说道，在吹捧楚风的同时，又贬低了殷红的地位，似乎只是一个小蚂蚁一般。他了解楚风的性格，非常的高傲，傲慢到几乎不将任何人放在眼里。他这样说话，楚风必定会给他面子的，这也是他来这里的目的。他想要救下殷红，但也不想现在和楚风撕破脸。可这时楚风却是似乎微微脸色一变，淡漠询问道，殷红难道是大太子派来对付我的？说着，楚风冷冷地看向徐霸天，或者说是徐师兄跟大太子联手在暗算我。这一刻谁都能感受到楚风身上那股冷意，瞬间全场的气氛都是一沉，所有人的面色骤然一变。谁都没料到楚风竟然一点面子都不给徐霸天，直接质问他，楚师弟这话从何说起？徐霸天脸色很明显的微微一冷，可随即就爽朗大笑道，楚师弟，你未免也太看不起师兄我了，就算师兄要对付你，争夺圣子之位，也会光明正大的与你争锋，同境界一战。更别说你也知道师兄我一心修炼，对这些全是没有兴趣，师兄我就是看在太子的份上随口一提罢了，师弟你太多疑了，吾辈修仙者何须使用这些阴谋诡计？徐霸天一脸大义凛然，可此刻心中却是暗骂起来，楚风这个高傲的傻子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聪明了，竟然还会想这些弯弯绕绕。不过徐霸天也没有怀疑什么，也许就是楚风的突发奇想吧，这也符合楚风高傲的性格，从不遮遮掩掩，怀疑了就直接质问他也不奇怪。不要脸的家伙，柳眉低声暗骂道，别人不知道，可他一直在帮柳无道做一些脏事，知道的也比别人多不少，知道徐霸天这个家伙下手有多黑。无极峰之上被他心狠手辣抢夺机缘奇玉，毁尸灭迹的弟子不下10位，就说这一次他暗中帮叶童瑶放走了苏凡，整个叶家千百人都为他背锅，也不见他说一句，可见心有多狠。我也是这样认为的。楚风深以为然的点点头，似乎很赞同徐霸天的话。徐霸天长出一口气，心下正想着该怎么让楚风放了殷红。这时楚风突然说道，徐师兄说得好，吾辈修士快意恩仇，岂能容忍他人随意挑衅，乱我道心。这个殷红挑衅本座，罪无可赦，来人将他拖下去，在王城城楼之上凌迟10万刀。瞬间殷红傻眼了，猛然转头看向徐霸天，他本以为徐霸天是来救他的，万万没想到直接从凌迟1万刀变成了10万刀，这是要将他切成肉丝啊！可殷红还没来得及说话，遵令。这一次由楚风下令，天极卫不再有丝毫犹豫，直接手持小刀大步上前，大手直接将殷红镇压，拖出了大殿。徐圣子，大太子，是你们让我来的，救我啊！殷红凄厉的声音远远从大殿之外传来，可很快身影就消失在了极天宫之内。全场窒息，所有人都眼睁睁地看着殷红被天极卫拖出了大殿，只感到浑身汗毛倒竖，如坠冰窟。凌迟10万刀，那是一种何等的折磨啊！如果是普通人的话，凌迟几百刀可能就痛死，或者流血过多而死。可殷红乃是化神期的大能修士，元神强大无比，生命力顽强，承受10万刀那是完全有可能的。狠，太狠了！他们本还以为这个楚风圣子只要不得罪他也很好说话，可如今才发现得罪了他还不如直接自杀来的痛快。一切发生的太快了，快到徐霸天才刚刚反应过来，脸色就直接沉了下来。楚风在玩弄他，哈哈，道心通畅多了，还要多谢徐师兄的指点啊，吾辈修士就当快意恩仇。楚风畅快笑道。徐霸天脸色直接阴沉的如同能滴下水来，按照楚风的说法，还是他怂恿将殷红凌迟10万刀的不成。此事传出去，大太子那边怎么看他，苏凡怎么看他，无极峰那边怎么看他？楚风师弟，你太过了。徐霸天当即说道，吾辈修士自当快意恩仇，可奉天皇朝对我仙宗忠心耿耿，殷红乃是皇子，是我仙宗弟子，怎能如此肆意虐杀，岂不是寒了王朝上下无数强者的心？徐霸天深吸一口气，也顾不得太多了，当即说道，师弟你就当给师兄我一个脸面好了，师兄欠你一个人情，快下令放了殷红。徐霸天脸色很郑重地看向楚风，表明他并不是在开玩笑，他心中恨不得将楚风凌迟100遍。这个傲慢的傻子自己胡思乱想，还瞎给他扣帽子。徐霸天不想再遮遮掩掩了，直接将意图表现出来。楚风应该会给他一个脸面，毕竟明面上他们关系还不错，而殷红也只是下属王朝的一个小人物。这时柳眉突然站出，脸色厌恶地呵斥道，徐霸天还给你一个脸面，你有什么脸？
真以为你在暗中做的那些脏事我不知道不成？你有什么脸啊？不要脸的伪君子，凭什么让师兄给你面子？柳眉忍不住了，果然不是谁都跟大师兄一样光明伟岸的，哪怕徐霸天也是后补圣子。刹那间，徐霸天脸色骤然一变，勃然大怒，直接训斥道：柳眉，你在挑衅本首席不成？不要忘了，你虽然是无道大长老的徒弟，但也不过是一个亲传弟子，本座乃是无极峰首席，后补圣子，本座跟楚风师弟说话没有你插嘴的份。因为要对付楚风，所以他对楚风的性情也极其了解，知道他很厌恶柳眉，所以也就毫不犹豫的直接训斥柳眉了。楚风他需要退让，你柳眉算是什么东西？混账！可这时却只听到一声大喝：徐霸天，本座给你脸了不成？我的师妹训斥你2句，你还敢顶嘴？楚风眸光冷漠，带着怒火，竟是直接一巴掌拍了过去，恐怖的肉身弥漫着星辰光芒。轰！空间似乎塌陷，大手挤满了大殿，笼罩天穹，将徐霸天覆盖在下方。楚风师弟！刹那间，徐霸天脸色大变，怎么也没想到楚风会为了柳眉直接跟他翻脸。轰！徐霸天抬手与楚风硬汉一击，身前的桌子直接爆碎化为齑粉，重重往后倒退3步，脸色微微苍白地看向楚风，眸子中带着震撼。楚风的强大远远超出了他的预料，他可是鹰变期巅峰，只差半步就能突破化身了，更别说他乃是霸体普通化神期，他越阶战斗抬手可杀。可如今楚风竟然可以越阶战他了，他可是天骄啊！要知道他比楚风大了10岁不止，境界和战力比楚风高才是正常的。楚风修炼的速度太妖孽了，战力太恐怖了，这样下去他想要竞争圣子甚至是掌门之位，机会只会越来越渺茫，必须要弄死他。徐霸天在心中疯狂怒吼着，可脸上却是勉强挤出一抹微笑，道：楚师弟，这是何意？他不理解楚风怎么会突然为了柳眉出手。楚风不是厌恶柳眉吗？他误判了，不过现在还不是跟楚风正面翻脸的时候，为了一个殷红不值得。徐霸天这次只是一个警告。楚风脸色冰冷，直接训斥道：我的师妹还轮不到你来训斥，别忘了你的身份，给脸不要脸，再有下次我直接斩你，并且你没有脸面让我给你，想要我放了殷红，让你师父无极真仙亲自来，记住你不配。冰冷的声音回荡在整个宫殿中，诸多强者全跪，直接呆滞当场，看着楚风冰冷的神情，只感到神魂都在震动着，傲气无边，霸道，这是此刻他们对楚风唯一的印象。刚刚还和徐霸天称兄道弟，可因为徐霸天训斥了师妹柳眉，直接翻脸出手，完全不留丝毫颜面给徐霸天，这是何等的霸道！一旁的铁血王阴雪都懵住了，此时他心中只剩下一个想法：殷红被凌迟的不冤，跟徐霸天的身份比起来，殷红所谓的洪天王爵位什么都不是，徐霸天都直接被楚风训斥懵掉了。楚风让他别忘记自己是什么身份，他无极峰首席，后补圣子，虽说无极峰不如天极峰，但也是亿万人之上的存在，他不配。如果他不配，整个凌云仙宗数百亿人口都没有几个人配让楚风给面子的了。楚风，你这个傲慢自大无脑的疯子！徐霸天在心中破口大骂，恨不得直接出手将楚风斩杀当场。他不理解为什么楚风会突然对柳眉这么好起来，以前楚风根本就不将柳眉当成师妹对待的，不过这也符合楚风的性格，从不将任何人放在眼里。是他失算了。徐霸天在心下愤怒咆哮了半天，最终还是深吸一口气，道：是师兄唐突了。徐霸天低头了。其实楚风傲慢的性子，凌云仙宗的顶尖年轻一辈都是有所了解，除了徐霸天能忍耐以外，其他人跟楚风都很难相处得来。这也是原著中占尽天时地利人和的楚风，最终竟然被徐霸天和苏凡联手弄死了的原因。看楚风不爽的人实在是太多了，可徐霸天苦苦忍耐了这么多年，好不容易跟楚风打好了关系，自然不会因为一个殷红让多年的忍耐白费。我忍，继续忍。楚风，我对天发誓，你很快就要为自己的傲慢付出惨痛的代价。徐霸天在心下咆哮着，脸上却似乎放下了一般，勾起一抹豪爽的笑容，转头看向柳眉说道：抱歉了，柳眉师妹，因为即将突破化神期，天外星魔入侵，道心有几分不稳，师兄向你道歉。以后有什么师兄能帮得上的地方尽管提。徐霸天表现得很爽快地拍了拍胸膛，在凌云仙宗这1亩3分地，师兄还是有一些作用的。柳眉脸色有些红润，悄悄地看了一眼一脸冰冷的楚风，脸大更红了，只感觉心脏跳动的速度达到了之前的10倍，他都能清晰地听到自己的心跳声。大师兄竟然为他出头了，这可是这些年来第一次呢。
他不知道怎么表达出此刻的心情，听到徐霸天的话，当即一脸煞气地说道：“伪君子，迟早干掉你！大个头的伪君子，到底是谁说过，人高马大的人都比较憨厚的？”注意力转移了，这都能忍？楚风眉头一挑，意味深长地看了徐霸天一眼。他自然是故意表现的傲慢霸道的，原主本就是这种性格，也不会惹人怀疑。整个凌云仙宗都没几个人能被那个原来的楚风放在眼里的，也就叶童瑶能一再被容忍了。不过还真是小看这个人高马大的霸体了，被他如此羞辱，竟然还能生生的忍耐下去。果然，能在原著中活到后期，在这个黄金大势走上巅峰的家伙不能小看。原著中，徐霸天虽然不如苏凡，可别忘了，苏凡是主角，有天命 bug 加持，不是一般人能比的。徐霸天只是凭借自己的能力，却是一步步走上了巅峰。如果不是知道一些剧情，知道徐霸天一心想要弄死自己，他没准还真被这腹黑的家伙给骗过去了。我倒要看看你到底多能忍。楚风随意的摆摆手，坐回了座位上，对徐霸天的不屑一顾表现得淋漓尽致。所有这一切都落在了诸多奉天王朝的强者、权贵眼中，看得他们一愣一愣的，他们可不了解徐霸天，只能将之归结于楚风的实力之恐怖，背后势力之强悍。看来虽然同为候补圣子，主峰首席，但徐霸天跟楚风比起来，相差的不是一点半点。一位顶级权贵低声说道：“看皇室的态度，这一次仙宗圣子位置之争，我奉天王朝恐怕也准备插一手了，我们也得早做准备才是。”徐霸天和他背后的无极风看起来终究有些弱势了。无极真仙也是一代霸主，跟神级真仙争雄多年，收的弟子竟然这么软弱。诸多强者低声议论纷纷。本以为徐霸天到来能看到一场仙宗顶尖年轻一辈的龙争虎斗，没想到竟然是以这种结局收场的。徐霸天听得脸都黑了，什么叫人善被人欺？这就是这些家伙不敢议论楚风，可见他示弱，甚至当着他的面公然议论他起来。这地方没法待下去了。楚师弟，师兄有事在身，先走一步。徐霸天说完，匆匆飞离，像极了落荒而逃的样子。没办法，这一次他竟然没把控住楚风的变化，吃了个大鳖。以前可都是他将楚风玩弄在股掌之间的。柳眉犹豫了一下，低声说道：“师兄，这个徐霸天不是个好东西。师兄一直都不喜欢他说三道四，可他觉得哪怕师兄不喜，也要提醒一下师兄，以免师兄吃亏。”我知道。楚风轻笑了一下，又揉了一下柳眉的头，道：“放心吧，他那点小心思还瞒不过师兄。”柳眉很意外的抬起头，有些吃惊的说道：“师兄，你想说我一直跟他关系还不错吧？”楚风笑道：“柳眉轻轻点点头，道：“宗门顶尖弟子中，师兄跟徐霸天的关系一直都不错，在宗门最高会议上还帮他讲过话，否则那一次恐怕徐霸天连候补圣子的位置都保不住了。我记得那次最高会议是师尊筹划的，为的就是想要废掉徐霸天的候补圣子之位，可因为我为徐霸天说话，为此师尊大怒，我还跟师尊吵了一架，师尊很生气，破天荒的外出云游了1年才回归。”楚风眼眸低沉的说道：“当年师兄我太年少无知了，不太愚蠢了，被徐霸天蒙骗了，傻傻的相信什么天骄争霸，不屑于玩弄手段，不然的话，无极风应该已经被师尊剥夺了7大主峰的位置。”楚风眸底深处闪烁着冷芒，原主楚风那根本不是傲慢，是蠢，是无可救药的蠢，竟然真的傻傻的相信，只要他天赋战力足够强，就可以横推世间一切强敌。可没有足够资源背景的支持，被玩死根本就是迟早的事情。不怕天才的对手，就怕猪一样的对手，说的就是楚风和师尊柳无道了。如果不是楚风扯后腿，无极风早就被柳无道打压下去，没有了候补圣子之位的徐霸天也会被赶到宗门边缘的位置，甚至直接就被柳无道暗中弄死了，哪里还有跟楚风争锋的机会？更别说利用苏凡弄死了楚风，最终将天极风都打落了主峰的地位。师兄，师尊没有怪过你的意思。见楚风好像有些愧疚，柳眉急忙说道：“我知道。”楚风深吸一口气，眸中闪过一抹煞气。宗门有规矩，大庭广众之下不好对他动手，不过很快他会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包括整个无极峰以及他背后的无极真仙。楚风话语中充斥杀机，在心下默默补充了一句：“还有宗门最深处那一位。”不过那一位暂时不是此时的他能招惹的。师兄，我会不惜一切代价帮你的。”柳眉说道。“师妹，徐霸天的事情，师兄我会处理。你要做什么之前，一定要告诉师兄，知道吗？”楚风凝视柳眉，似乎能看穿他的想法一般。原著中，柳眉就是因为刺杀徐霸天才陨落的。徐霸天是候补圣子，在仙宗之内，他不能直接出手将徐霸天弄死。而且徐霸天跟苏凡关系匪浅，他还有着利用的价值。知道了，师兄。柳眉低下头说道。
楚风摇摇头，这个师妹什么都好，就是有点倔，只能多关注她的动向了。好了，这时楚风淡漠的声音响彻大殿，将所有人的议论打断，将目光投向楚风。大家都考虑的如何？现在将内心的价格写在纸条上，交给身旁的侍女。楚风眸光扫视大殿一圈，殷红的事情只是个小插曲，这才是他前来奉天皇城的主要目的。大殿之内陡然安静了下来，随后诸多强者、顶级权贵纷纷将价码写在纸条上，交给了身旁的侍女。本来还忌惮皇室的态度，可如今天问皇帝都跟楚风低头了，他们自然也就不再顾忌，迫不及待的想要在叶家这块大蛋糕上咬上一口。侍女拿到纸条后，纷纷将纸条上交给柳眉。柳眉将纸条全部看完后，眉头微微一皱，将一张纸条抽出，冷冷道：“诸葛家族，诸葛静月，出来，臣下在。”很快，一位相貌姣好、满脸英气的少女站了出来，对楚风恭敬行礼：“诸葛家长女，诸葛静月，拜见圣子。柳眉仙子，妙音公主。”诸葛静月这个名字有些熟悉啊。楚风眉头微微皱了一下，一时之间又有些记不清。毕竟前世是在年轻的时候看这本小说，一些不是很重要的角色都有些记不清了。这时柳眉眸光冰冷：“你出嫁之前，可知叶家供应仙宗1年所需，收取多少灵石？”启禀柳眉仙子，叶家1年按照仙宗每年所需不同，以及价格波动，大概收取上品灵石3500万到5000万枚之间。诸葛静月毫不犹豫地回答，显然在来之前已经调查得很详细了，既然你了解，竟然还敢出价1500万上品灵石1年。柳眉声音中带着丝丝煞气：“你可知欺骗仙宗，如供应不上仙宗每年所需，或拿虚假天材地宝凑数，会是一个什么后果？”听到这个价格，众人纷纷是倒吸一口冷气。叶家虽然有贪污，但也绝不敢疯狂到贪污了几千万灵石，否则仙宗高层早就干掉他了。1000万上品灵石，这几乎是最低价格，已经没有多少利润可言了，连时间成本、人力成本等等都没有算上，相当于为凌云仙宗白白打工。甚至价格稍稍有些波动，将诸葛家族全部卖了都赔不起。诸葛家族是疯了吧？灭族之祸！少女咬着嘴唇，毫不犹豫地回应道。但静月院以诸葛家族的名誉和生命发誓，只要仙宗将供应商资格交给诸葛家，诸葛家不惜一切代价，也会第一时间保证仙宗的供应。疯了！诸葛家族为了留在奉天王城，真的是疯了。一位顶级权贵感叹道：“是啊，怎么说也是曾经的王朝顶级大族，竟然沦落到了这一步。”一位合体期巅峰的大神通者感叹不已：“为了帮助族内大成老祖渡劫，族内顶级强者全部陨落，老祖竟然依旧渡劫失败陨落了。族长诸葛雄更是因为得罪了二皇子一系，被10几名御史联名参奏，爵位被废，贬为平民，急火攻心，走火入魔，自焚而死。一朝沦落，以前的仇家哪里会放过诸葛家族，纷纷落井下石，听闻连王城都待不下去了。可如果离开王城，没有顶级强者的诸葛家能走出去多远都不好说。”听到众人的议论，诸葛静月咬紧牙关，姣好面容发白，突然直接跪在了地上，道：“圣子，只要您将供应商资格交给诸葛家，以后静月的命就是你的。”他心里明白，虽然自己开出了低到不能再低的价码，可楚风凭什么相信诸葛家能拿出这么多的天材地宝和各种物资？以前巅峰的诸葛家倒是还有这种实力，仙宗数十万弟子，加上不计其数的杂役修炼，日常生活所需，那是一个天文数字，一点问题都不能出的。不仅仅是价格要低，而且必须稳定才行。诸葛家，诸葛静月。楚风眉头微皱，总感觉这个名字很熟悉，可一时就是想不起来。这时妙音公主突然出声道：“少主，我听过这个女孩子，她在王城也算是个名人了。”她……楚风奇怪地看了一眼诸葛静月，道：“神丹初期，气血充足，道运深厚，战力应该还不错，不过也仅此而已了。这种天赋和战力放在年轻一辈，哪怕是仙宗也算是中上等了。可在楚风眼里也不过如此。皇城汇聚了浩瀚疆域无数强者，这种级别的天骄就算少，应该也是有一些的妙音。他很特殊吗？”楚风问道。比较特殊。妙音仙姬点点头，看了咬紧牙关倔强地跪在地上的诸葛静月，道：“也算是个可怜的女孩了，乃是天生癸水之体。”癸水之体。楚风眉头微微一皱，记忆中并没有关于这个体质的描述。这时柳眉向楚风解释道：“癸水之体，最佳的炉鼎体质，对修炼一些刚猛的功法的修士，乃至于抵御心魔、化解丹药、各种天材地宝的毒性等等，以及双修提升实力都有巨大的作用，哪怕是真仙级别的无上巨头都有不小的好处。拥有癸水之体的女人还有另一个名字，叫做活着的多功能仙药。拥有它做炉鼎，就相当于拥有了取之不竭的各种仙药。
妙音仙姬叹息一声，补充道：“癸水之体虽然也是一种强大的体质，在五行之体中也是顶尖的，可相比于其他的各种好处，就不值一提了。我听闻这个女孩也是因为来往极天宫的顶级权贵和强者时常提及她，对她都有着想法。诸葛静月倒也是自强不息，战力强大，打败过神丹后期的强者，由此得到了女战神的称号，放在王城也是最顶级的天骄了。如果不出意外，渡劫成功，修成真仙都有希望。所以他家族也想庇护她，不惜一切代价想要让家族老祖渡劫成功。可是不但老祖渡劫失败，家族强者也全部陨落，怀璧其罪啊！柳眉听完，同为女性，也是叹息一声。可这本就是个强者为尊的世界，女战神。这时楚风却是眸光微微一动，低头看向一脸倔强的诸葛静月，嘴角微微一勾。他想起这个女人了，堂堂女战神，霸体的道侣，与主角苏凡大战不相上下的妖孽女天骄，竟然叫做诸葛静月。原著中也许提过这个女战神的真实名字，但是他忘了。毕竟女战神在原著后期都是最顶级的无上强者，还没有开始崛起的女战神吗？楚风想笑，如果这一位就是原著中那一位女战神，那么绝对是这一次来到王城最大的收获，没有之一。癸水之体，最好的炉鼎，并且天赋战力绝顶。他记得原著中徐霸天那个家伙，因为与女武神一战被击败，一战倾心，死皮赖脸的追着女武神的屁股，怎么打都打不走，最终获得美人归。也因此女武神加入了苏凡那一边的阵营，是苏凡阵营中一位绝顶战力。苏凡能一路逆袭，女武神是功不可没的。原来女武神是癸水之体，难怪徐霸天后来会死皮赖脸的缠着女武神了。霸体刚猛，过刚易折，有着缺陷，可癸水之体正好能弥补这一点。楚风笑了，也许是因为徐霸天是站在主角那一边的正面人物，这种黑点自然是不能提，这可是单纯的恋爱，女战神和霸体战力无双，天造地设的一对啊，多么感人。这时楚风的眼前出现3个选项，神级选择系统再次被触发。选项1，将供应商资格送与诸葛静月，解下善缘，奖励中品灵脉1条。选项2，帮助诸葛静月化解眼前诸多危机，获得他的感恩，奖励中品灵脉2条。选项3，身为反派，掠夺一切资源，利益最大化，威逼诸葛静月当你的炉鼎，得到他的一切，让他死心塌地，奖励上品灵脉1条。楚风嘴角微微一勾，看到这3个选项后，还需要犹豫吗？修炼者逆天而行，每一步都是踏着森森白骨前行，心慈手软，是大忌，当然是利益最大化了。不过让诸葛静月死心塌地倒是有一些难度了。楚风沉吟了一下，以他的地位和背景，中品灵脉虽然也很珍贵，但想办法还是能弄到的。上品灵脉能源源不绝地产生上品灵石，才是最珍贵的。据他所知，凌云仙宗就拥有5条上品灵脉，而且是从上古时期传下来的，3条乃是开派祖师获得，2条是后来的5代和7代宗主分别抢来了1条，由掌门掌握，连大长老都不能染指。堂堂超级仙宗，底蕴深厚，才拥有5条上品灵脉，可想而知其有多罕见珍贵。连天疾风都没有这种东西，珍贵程度堪比无上仙器了。我选3。楚风嘴角勾起，他就喜欢有挑战一些的任务，比如彻底收服眼前的诸葛静月，女战神，强势不屈，那我就将你的骄傲彻底的踩在脚底下。楚风转头看了妙音仙姬一眼，微微点了点头，随即就闭上了眼睛。他相信妙音仙姬能明白他的意思，有些脏事不适合上位者亲自去做。妙音仙姬心领神会，点了点头，非但不意外楚风会做出这种选择，反而觉得这才是理所当然的。这个世界强者为尊，想要成为强者就必须心够狠，掠夺一切资源用于强大自身，只有强者才能随心所欲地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弱者心慈手软，还能走到巅峰的，只有在梦中才会出现。如此年轻却如此果决，这份心性令人震撼。妙音仙姬在心中暗暗惊叹，要知道楚风才20岁啊，正是血气方刚、嫉恶如仇的年纪，能如此果决地做出决定才令人意外。其实他刚才话并没有说得太透彻。二皇子为什么参奏诸葛兄？为什么诸葛家的顶级强者都陨落了，一个都不剩？真的如此巧合吗？背后的事情很残酷，很多人都心知肚明，但是谁都没点透罢了。基于诸葛静月的权贵，强者太多了，可是都在王城之中，大家都要脸，不好意思亲自下场，又相互默认，心有灵犀的将诸葛家逼迫到这一步而已。诸葛静月要不是被逼得无路可走，以他的脾气，怎么可能做出这种大家意料之外又在情理之中的抉择？诸葛静月，你跟我来，关于仙宗供应商的事情，本宫有些事情要问你。
妙音仙姬淡淡道：“当先朝后面走去。”诸葛敬月犹豫了一下，看到楚风闭眸不语，一咬牙，快速跟上了妙音仙姬的神意。一来到宫殿后，妙音仙姬直接开门见山：“诸葛敬月，本宫要恭喜你了。”公主说笑了：“诸葛家家道中落，随时都有灭族之危，何来喜之一说？”诸葛敬月勉强的笑了一下，道：“难道是圣子同意让诸葛家接替叶家的供应商位置了？”诸葛敬月，你是个聪明的女孩子。妙音仙姬意味深长的说道：“你天赋异禀，你的体质是上天送给你的礼物。趁着此时你还年轻，少主更是刚刚踏上先帝之路，你还能卖出一个好价钱。如果你是个聪明人，以后没准本宫要叫你主母了。如果本宫以前拥有这种体质，现在的成就绝不仅仅于此。”诸葛敬月咬着牙说道：“只要圣子将供应商的位置交给诸葛家，以后敬月的命就是圣子的，赴汤蹈火，上刀山，下火海。”妙音仙姬直接挥手将诸葛敬月的话语打断：“不用你上刀山，更不用你下火海，你的命对少主也一文不值。诸葛敬月，只要你主动宣布自愿成为圣子的炉鼎，无数的资源都在向你招手，何止叶家的供应份额，你想要更多，也只是少主一句话的事情。”妙音仙姬也不想再说废话了，干脆直接明示：身为候补圣子，表面上的颜面还是要维护的，怎么能威逼下属王朝的一个小家族女孩做炉鼎呢？可如果是对方自愿奉献，谁都说不出什么来。少主乃是仙宗候补圣子之首，未来的圣子，天极峰峰主，凌云仙宗的掌门，更是我极天宫。说到这，妙音仙姬犹豫了一下，继续说道：“以少主的身份背景和天赋，你那点天资，甚至你的命，对少主一点用都没有。你唯一有用的，就是你的癸水之体，也就是你的身体。你也亲眼所见，在你眼中高不可攀的洪天王殷红，少主一句话就能将他凌迟处死。你诸葛家那点事情，也不过是少主一句话的事情。”说着，妙音公主看着咬着牙一脸倔强的诸葛敬月，淡淡道：“想要报仇吗？想要保护你的家人吗？想要强大起来吗？想让那些害死你父亲和老祖的家伙跪在你面前吗？现在只要你点点头，一切都唾手可得。”妙音仙姬声音中充满蛊惑性：“我无时无刻都想报仇，想将他们大卸八块。”诸葛敬月声音充斥恨意：“我只恨自己生得太晚了，实力太弱了，但我发誓，迟早有一天，我要亲手将他们的骨头一寸寸的捏断。可是公主，我更想凭借自己的努力去给父亲和家族长辈报仇，而不是用身体来交换。”诸葛敬月笑容变得苦涩：“有时候我真的很恨这一副身体，虽然给了我强大的天赋，但却害惨了整个诸葛家族。能给我一点时间考虑一下吗？”“自然可以，少主心性宽厚，如果你自己不同意的话，少主是绝不会强迫你的。”妙音仙姬将一块玉石递给诸葛敬月，淡淡笑道：“想清楚了，随时可以捏碎玉石。不过，本宫以过来人的身份提醒你一句，身体是你现在唯一的资本，也是上天送给你的机会。机会从来都是一闪而逝的，就看你能不能抓住了。少主的天赋之强，修炼速度之快，亘古罕见。也许过一段时间，你所谓的身体对少主就没有丝毫吸引力了。你自己心里应该也明白，自己的体质有多么强大的吸引力。整个奉天王朝都没有几个人能真正庇护你，庇护你的家族。”妙音公主笑容莫名的有些冷起来：“我极天宫红楼之内，可是也有不少头牌对修炼有辅助作用，那些大人物只要付得起灵石就行。你能明白我的意思吧？”诸葛敬月呆呆地站着良久，才点点头道：“多谢公主的提醒，敬月明白了，回去一定会好好考虑的。”说罢，诸葛敬月紧紧地捏着手中的玉石，有些失魂落魄地朝着外面走去，很快飞出了圣天楼。“本宫也只能帮你到这了，希望你能早点想通，少主可不一定会在奉天王城待多久啊。”妙音仙姬眸子平淡，古井无波：“癸水之体太珍贵了，如果不是王朝上层诸多强者一起针对，诸葛家怎么说也是顶级家族，岂能没落得这么快？可就算诸葛敬月屈服了，他只有一个人，却有那么多王朝的顶级权贵虎视眈眈，谁能庇护诸葛敬月？他也许会成为诸多顶级权贵强者共同圈养的人形仙药，或者说是玩物。那种下场比成为某个人的炉鼎要更加的悲惨可悲。”妙音仙姬之所以说帮诸葛敬月，并不是遮掩之词，而是实实在在的。诸葛敬月的体质太珍贵了，能完全将他庇护起来的，放眼整个凌云仙宗都没有几个。安排下去，帮他早点想通。”妙音仙姬说道。“遵命。”身后的空间波动了一下，似乎有一道曼妙的身影一闪而逝。极天宫的宴会结束了，供应商的资格并没有最终确定下来，可整个奉天王城却掀起了惊涛骇浪。啊！凄惨的叫声自奉天王城城楼之上传出，回荡百里，还是连绵不绝。抬头看向城楼，
一片血色，血腥味弥漫，一个人影已经近乎成为了骨架，唯有面孔还算是完整，眉角残存的威严告诉世人，这是一位曾经站在王朝巅峰的大人物——洪天王殷红。诸多顶尖权贵、强者从极天宫走出，一抬头就能看到这一幕，只感到浑身汗毛根根倒竖，如坠冰窟。太狠了，这就是超越在王朝之上的权力吗？诸葛敬月失魂落魄地从极天宫中走出，抬头看了一眼城门楼之上，令人毛骨悚然的画面映入瞳孔，可他眸中却没有丝毫的恐惧，反而浮现出一种快感。殷红也是害死父亲诸葛雄的幕后主使之一，参奏父亲诸葛雄的御史有2位就是殷红派系的亲信。楚风下令将殷红凌迟10万刀，某种程度上来说也算是给他报仇了。他这次前来极天宫，其实也是想得到供应商的资格，换取凌云仙宗的庇护。只要成为仙宗供应商，就是皇室也不敢随意动诸葛家。当然他也是抱着一个试一试的心态。可是妙音仙姬的话语可谓是给了他当头一棒。是啊，那么多顶级权贵一起对诸葛家动手，事后他们该怎么瓜分收益呢？那么多人，可他只有一具身体啊，只有这条路可以走了吗？可是我真的好不甘心啊。诸葛敬月想要仰天长啸，将心中的憋闷都发泄出去，但天生要强的性格却不允许他这么做。明明我不比任何人差，只要给我时间，我能将所有的敌人都斩了。诸葛敬月握了一下拳头，可怕的金色灵气一散开，雄浑的力量令虚空都在震动。为了保护我，老祖渡劫失败，父亲走火入魔，那么多家族前辈都死了，我怎么能现在屈服？那他们就白白牺牲了，最多是一死，我绝不要成为任何人的玩物。诸葛敬月深吸一口气，想要将妙音公主给的玉石丢弃，可出手后又犹豫了一下，还是将之收入了储物戒之中。反正放在储物戒中，他也不会使用的。这时一个声音从前方传来：诸葛敬月，敬月，我可以这样称呼你吗？诸葛敬月回过神来，抬头朝前方看去，只见不知何时，一个高大魁梧的身影出现在他身前不远处，距离不到2米。徐霸天。诸葛敬月眉头微微一皱，这人正是刚刚颜面尽失，从圣天楼中离开的徐霸天。这个家伙竟然还没离开，似乎是专程在极天宫宫门处等他一样。我也是候补圣子，乌疾风首席，你称呼楚风为圣子，对我却直呼其名，是不是有些不够礼貌了？徐霸天有些半开玩笑的说道。霸天圣子，我们应该不熟，我还有事，先走了。诸葛敬月冷淡道，就要从旁飞走，可却被徐霸天抬手拦下了，笑道：刚才那个妙音公主叫你去后面，跟你说了什么？不知道为什么，刚才一进入圣天楼，他第一眼关注的甚至不是楚风，而是这个实力不过区区神丹前期，在诸多顶级权贵和强者中显得有些平平无奇的女子徐霸天说话的同时，也在打量着诸葛敬月。诸葛敬月容颜姣好，带着一股英气，但是却算不上绝美。按照常理，这种实力和姿色的女子根本入不了他的眼睛。可徐霸天向来比较相信自己的直觉，直觉告诉他，这个女孩子跟他有缘，而且应该对他有着不小的帮助，否则的话，自己的霸体不会被他吸引的。关你什么事？让开！诸葛敬月一想到刚才妙音公主的话，心里就烦躁无比，只想尽快回家，声音很不客气。诸葛敬月心下莫名想到，就是必须要做出选择，他也宁愿选择楚风圣子，而不是被楚风呵斥的跟狗一样的徐霸天。哪怕徐霸天也是候补圣子，不管他跟你说了什么，我要提醒你，楚风不是个好东西。徐霸天压低声音说道。这个家伙太高傲了，视人命如草芥，有什么事情可以跟我说。滚开！诸葛敬月心里更加烦躁了，直接给徐霸天也打上了基于他身体的标签，一巴掌直接近距离打出。轰！诸葛敬月周身金光弥漫，如同战神下凡，一掌直接轰在徐霸天胸膛之上，将之打飞出数10米之远，随即瞬间飞离了原地。楚风圣子就算也看上了他的体质，但起码不遮遮掩掩的让他自己做选择，这个家伙却遮遮掩掩在背后说人家的坏话，恶心！好强的战力！徐霸天屹立苍穹之上，眸子微微眯起，看着诸葛敬月消失的方向，自语道：诸葛敬月，我记住你了。他乃是半步化身的霸体，以体质强大著称，可神丹初期的诸葛敬月竟然能让他感到一丝痛意，就是仙门那一些婴变期的弟子也做不到。他对诸葛敬月更加感兴趣了。徐霸天手中出现一张玉符，淡淡道：应天，帮我调查一个叫诸葛敬月的女孩，我要知道她的一切。还有，一会让苏凡也一起过来。应天，奉天王朝大太子，未来的皇帝，凌云仙宗一方诸侯。有点意思，竟然这么快就产生交集了，这就是蝴蝶效应吗？圣天楼顶层，楚风嘴角带着笑意，刚才诸葛敬月和徐霸天的交集全部都落入了他的眼里。诸葛敬月现在才神丹前期，跟徐霸天相差极大，分明还没有开始迅速崛起。原著中
两人可是中后期才相遇的，而且徐霸天不是诸葛敬岳的对手，可因为他的出现，两人提前产生了交集。师兄，徐霸天刚才在跟诸葛敬岳说你的坏话。身旁的柳眉说道。师尊让我学过看唇语。柳眉解释了一句，他不想放过每一个说徐霸天坏话的机会，哪怕大师兄说他已经看透徐霸天了。楚风听得哭笑不得，看来原来那个楚风愚蠢的形象不是一时半刻能在柳眉心中化解的啊。这时妙音仙姬走来禀报道，少主，殷子月找到了，他一直在天仙阁，这几日一直同天仙阁阁主一起，还去了大周王朝的天仙阁分部，据说是想要购买圣天草。天仙阁虽然号称无奇不有，无物不卖，但圣天草极其罕见，想要购买也是极其艰难的。天仙阁，圣天草，殷子月。楚风眸光变得冰冷，喃喃自语一声，眸中闪过一抹阴沉。天仙阁，古仙大陆上一个极其神秘的势力，以做生意为主，在整个古仙大陆各处都有其分部。不过原著中天仙阁也很低调，描述并不多。古仙大陆上能在名字前头冠上一个仙字的，都是传承极其久远、底蕴深厚的强大势力。据我所知，圣天草才是修复神丹、锻造经脉的仙药，价值不菲啊。师兄，那个苏凡被你废了一身经脉，神丹受损，这个圣天草是不是就是给他使用的？难道那个苏凡还在这奉天王城之中，或者说一直被应子月隐藏着？柳眉话语中带着煞气。应子月好大的胆子，竟然敢私藏叛逃的弟子，公然跟我天机峰作对。他难道真的以为自己是天问皇帝最宠爱的女儿，掌门的记名弟子，我天机峰就不敢拿他怎么样不成？启禀柳眉仙子，按照各种传来的消息分析，苏凡应该还藏在这奉天王城之中，不过应该不在紫月公主府中。妙音仙姬摇头说道，吉天宫在公主府上有一些人脉，如果他在那里，绝不可能逃过我们的眼线。苏凡从山村走出，自弱小崛起，生性谨慎，他应该也预料到公主府也不可能逃过我们的探查，所以也不会留在那里的。楚风冷漠道，连冒死救了他一命的叶童瑶，苏凡都没有彻底信任，何况是现在的殷子月了。应子月原著中也是一位极其重要的女主，天赋比他哥哥应天还要强大无数，甚至被闭关了很久的掌门收为了记名弟子。当然了，仅仅是名义上的弟子，可就是因此，殷子月的地位在王朝中扶摇直上，得到了天问皇帝的重视。原著中，殷子月和主角苏凡一起得到过不少奇遇，在后期，应子月成为了奉天王朝的太上皇，为苏凡开疆扩土，甚至就是在前期，殷子月也救了苏凡不止一次。可以说，殷子月对苏凡来说地位至关重要。这种重要的女性角色，楚风自然不能让苏凡再获得了。殷子月现在在哪里？楚风冷漠道，就在王城天仙阁分部中，应该正与天仙分阁主仙梦在一起。妙音仙姬当即说道，走，去天仙阁，我倒要看看这个神秘无比的仙梦敢不敢为了殷子月，为了小小的苏凡，公然跟我天机峰作对。天仙阁，两位绝美的女子行走在花园之间，小桥流水，美不胜收。梦姐姐，那个楚风真的是欺人太甚了，不但废了苏凡一身经脉，打碎了他的神丹，现在还要公然将叶震川除斩。左边穿着紫色流纱裙的绝美女子一脸怒火，童瑶那么单纯的女孩子，就因为放走了苏凡，竟然被楚风毫不留情地打伤了。苏凡现在都气疯了。梦姐姐，苏凡一直都跟你购买所需的诸多天材地宝和材料，这一次你一定要帮他。没有圣天草修复经脉和神丹，他明天贸然去找楚风，根本就是送死。右边的女子身穿雪白轻纱裙，脸上戴着面纱，双眸如星辰般深邃璀璨，鼻梁挺立，肌肤白嫩如雪。她就是天仙阁奉天王朝分阁阁主仙梦，来历神秘，据说是总部直接派来的，连皇室皇子公主都只能与她平起平坐。子月，不是我不想帮你。仙梦摇头，淡淡道，可圣天草实在太过稀少了，如果我手上有的话，肯定就直接给你了。而且那个楚风的背景不是你表面上看上去那么简单的，其他分阁阁主乃至是总部的一些老家伙都并不愿意为了苏凡与楚风交恶。圣天草，我愿意出双倍的价格购买。应子月深吸一口气，当即说道，这是我欠苏凡的人情，不管楚风是什么背景，我都要帮他这一次。仙梦点点头，似乎对楚风的背景也不愿过多提起，轻声道，圣天草我付出一些代价，总算从大周王朝分阁那边换来了，不过这一次我不收你的灵石，你对外也不能说是我天仙阁给你的，这一次不论发生什么都与我天仙阁无关。应子月果断的点点头，好，不过该给的灵石我一定会给的，就当我先欠仙梦姐姐你的。阁主。这时一个管家打扮的老人急匆匆的走来，脸色焦急，何时大喊大叫的，没见我正在招待，
仙梦眉头微皱。可这时，一个爽朗的笑声远远传来：“仙梦阁主，楚风不请自来，还请恕罪啊！”话落，楚风带着柳眉和妙音阁主瞬间出现在前方。楚风来了，管家的话卡在了嗓子眼，无奈的对仙梦使了个眼色，就退了下去。这一位，他实在是拦不住，也不敢拦了，更别说妙音公主还在旁边，实力远远在他之上。仙梦阁主，好久不见。楚风转头看向殷子月，声音中有些惊奇道：“子月师妹，你也在啊？我听说你不是在一个遗迹之中吗？”应子月脸色有些阴沉，冷冷道：“托楚风手洗你的福，提前回来了。”托我的福？难道子月师妹提前回来跟我有关系？那我真的是受宠若惊了。楚风圣子这一次突然到我天仙阁，想必不是来找仙梦叙旧的吧？仙梦轻笑道，站出来打圆场。天仙阁跟天极峰也有着一些来往和生意，毕竟如果没有凌天仙宗的允许，天仙阁奉天王城分部根本建立不起来。所以对于楚风，他也打过几次交道。一个眼高于顶、傲慢霸道的近乎刻薄，可天赋可怕至极的人，这是仙梦对于楚风的印象。看来本座打扰到仙梦阁主与紫月师妹谈要事了，既然如此，我也不多说废话了。楚风很随意地说道：“本座听说天仙阁最近得到了圣天草，特来讨要。”刹那间，仙梦眸光明显地波动了一下，而一旁本来懒得搭理楚风的应子月眸光骤然一沉，他怒了，冷冷道：“楚风，你监视我，此话从何说起？”楚风微微一笑：“我就是正好需要罢了。我和仙梦阁主东奔西走数日，才得知大周王朝天仙阁有圣天草，耗费了无数精力才将圣天草换来，现在刚刚送来，你就找上门。除了你在监视我之外，你怎么可能这么快知道？”殷子月怒了：“楚风，你太狂了！你不要忘了，这里是奉天王城，我是皇室公主，更是掌门的记名弟子，论身份并不在你之下。你就算是候补圣子，也没有资格监视我。圣天草是我的，你想都不要想。”子月，不要冲动。仙梦脸色微微一变，一旁的柳眉冷冷一笑，蔑视道：“殷子月，你还真将掌门的记名弟子、皇室公主的身份当成护身符了？我警告你，再敢暗中与我师兄作对，我就杀了你！”殷子月，楚风脸色冷漠，突然大步往前踏出，几乎站在了应子月的身前，他那高耸的地方都几乎顶在了楚风的胸膛之上。“楚风，你想怎么样？”应子月脸色有些惨白，说出的话都是软弱无力。楚风的威势太恐怖了，令他感到有一座万丈巨山压在了他背上。他也是神丹中期的境界，如果楚风还是神丹巅峰的话，绝不可能仅凭气势就给他这么大的压力。也就是说，楚风既然突破阴变期了，这些天他一直在为苏凡的事情奔波，连这么重要的事情都没听到。楚风圣子，这里是天仙阁，不允许擅自厮杀。仙梦都是脸色猛然一变，还以为楚风要直接对应紫月出手。仙梦阁主，你还是不要妄动的好，这里是凌云仙宗。妙音阁主淡淡道，无形的气势直接将仙梦锁定。仙梦神色巨变，强大的神觉告诉他，如果胆敢妄动，马上就会面临雷霆一击。他才华神期，妙音一击就可以将他打得形神俱灭。这是对我的警告吗？妙音脸色有些苍白，看向楚风。楚风竟然突破阴变期了，他感觉就算自己比楚风高一个大境界，恐怕也不会是楚风的对手。这么重要的消息，他竟然也不知道。如果早一点知道楚风突破阴变期的话，他恐怕会再次考虑要不要将圣天草交给应子月。我想怎么样？楚风脸色冰冷，近距离俯视着应子月绝美的脸庞，淡漠道：“你信不信我现在直接出手将你斩杀当场？你那个父亲天问皇帝以及宗门深处那一位，对我连责问都不会有一句。你不会真的以为自己有足够的实力地位跟我作对吧？一个皇朝公主而已，不要忘了，连整个王朝都是仙宗的附庸。楚风，有本事你直接杀了我！”应子月白嫩的脸庞没有了丝毫血色，艰难地出声道。他明白楚风说的是事实，记名弟子而已，他从拜师掌门到现在仅仅见过掌门一次，名义上的弟子而已。楚风杀了他确实是让掌门丢脸，但只要天极峰强大一天，楚风就不可能有事，最多就是一些微不足道的责罚斥责罢了。天问皇帝更不用说了，利益至上，儿女在他眼中都是获得利益的工具，自己死了也就没有了价值。也许楚风对他的背景确实有几分忌惮，但也仅仅是忌惮而已，并不是不能杀，不敢杀。杀你也就太没意思了。叶童瑶我都没有杀，何况是你呢？楚风笑容冰冷，我知道你在忙什么，为了谁忙，但是我要让你亲眼看着我将他的头拧下来，想用圣天草恢复经脉，修复神丹。如果连这点事情都
都要依靠女人的话，苏凡他就不配当我的对手。而且本座很期待你有一天跪在我的脚下，哀求我让我放过你的样子。啪！楚风一巴掌抽在应子月的脸上，令他倒飞而出，将一座假山砸得粉碎。这是给你的一点教训。楚风淡漠道：滚吧。应子月面色惨白，脸上带着5个猩红的手指印，怨恨地看了楚风一眼，也没有放狠话。狠话说多了也没有用，他知道自己现在跟楚风的差距有多大。只是圣天草拿不到了，苏凡的伤势还得另外想办法，甚至计划也需要变动一下了。楚风的实力太强了，强得令他窒息，苏凡就算恢复了伤势，现在也不可能是楚风的对手。仙梦阁主。楚风转头看向仙梦，他脸色微微苍白，被妙音气死锁定，一动都不敢动。突然，楚风身形瞬间消失在原地，当再次出现时，手中出现一条雪白的轻纱，而仙梦脸上的轻纱消失了，露出了一张倾城绝世的脸孔。本座听说你曾经说过，你的脸只给你未来的夫君看。楚风脸上带着一抹狂妄的笑意，随手将轻纱抛开，淡漠道：这一次是给你的一次警告，在这凌云仙宗不要试图跟我作对，否则的话我发怒起来很可能会做出什么更加疯狂的事情。楚风扫视一眼整个天仙阁，冷漠道：甚至这座天仙阁还能不能继续存在，我都不敢保证。楚风。仙梦星辰般的瞳孔凝视着楚风。圣天草到了，到了。楚风圣子。这时那名管家打扮的老者一路小跑过来，妙音所定仙梦的气势竟然无形之间直接被化解了，这至少也是一位不逊色于妙音仙姬，随时都可以渡劫的超级强者。少主，至少是大成后期。妙音仙姬眼中带着忌惮，身形隐隐间将楚风护在了身后。不愧是传承古老悠久的势力，底蕴深厚，一处分阁中的管家竟然就有这种可怕的实力。护道者有点意思。楚风看了管家一眼，看了一眼他手中的紫色盒子，淡漠一笑。在这凌云仙宗之内，本座如果想要杀你，一个护道者还远远不够啊。说罢，楚风也没有接过圣天草，朝着天仙阁外走去，声音远远传来：仙梦，你给我记住，这里是凌云仙宗，在这里搞事情，你们总部那些老家伙也救不了你。仙梦阁主。柳眉看着仙梦，眼中带着煞气：你天仙阁跟我天机峰关系不错，但如果你敢跟师兄作对的话，哪怕师尊不同意，我也要杀了你。说罢，柳眉和妙音仙姬迅速跟上了楚风。小姐，你不要紧吧？管家担忧地看着紧紧凝视楚风背影的仙梦，这还是小姐第一次吃这么大的亏。小姐，这里毕竟是凌云仙宗，你……这时仙梦回过神来，淡淡地看了一眼管家，道：王老，我知道分寸的。他手中出现一块雪白轻纱，重新戴上，将绝世容颜再次遮挡住。这一次是我小看楚风了。仙梦冷冷道：我面纱被楚风取下的事情绝不允许传出去。小姐，那这个圣天草怎么办？交给紫月公主吗？还是直接交给苏凡？王老询问道。苏凡还待在诸葛家吗？是的，小姐。不过今天诸葛静月也去了祭天宫，过程中似乎出现了一些变故，要不要提醒一下苏凡？圣天草谁也不给，对外就说楚风拿走了，这件事我天仙阁不再插手。楚风说的没错，这里终究是凌云仙宗的地盘。仙梦随口道：之前倒是我判断失误了，这个楚风的潜力和未来需要重新评估，我天仙阁一心经商，不参与古仙大陆中的各种争端，是我阁能屹立不倒的最大依仗。这个苏凡虽然也展现出了一些潜力，但还不值得我天仙阁为了他去得罪楚风。吩咐下去，让那些去帮助苏凡的暗卫撤回来，先观望一下。好的，小姐，我现在去。王老回应道。等等，负责打探楚风消息情报的那些暗卫按照格法处置。仙梦声音冰冷，带着煞气。顿时王老身躯一震，急忙道：小姐，斩去双手的惩罚是不是太严重了？严重。仙梦双眸一冷，冷声道：误传情报，导致我对楚风产生错误的判断，差点误了我天仙阁跟凌云仙宗的关系，不直接处死已经是法外开恩了。先斩红天王殷红，镇压应血，让天问皇帝那个老狐狸不得不亲自出面，将皇室的关系甩开，保住皇室颜面，然后直接前来我天仙阁镇压应子月，回应他背后的那位大人物和天问皇帝，告诉他们天机峰不是好惹的，惹怒了他，他不介意直接先捉不完了，然后又顺势警告了我，堪称是一箭三雕。而且整个过程让我们都找不到丝毫的破绽，行云流水，分明是早已胸有成竹，并且这么快就打破情障，突破应变期，放在整个古仙大陆历史上都是前所未有的。这如果叫傲慢愚蠢，那么整个凌天仙宗的这一代就都是蠢货，凌天仙宗离灭亡也不远了。王老呆住了，看向楚风离开的方向。
之前楚风那番看似嚣张狂妄的举动，竟然有这么深的意图吗？我明白了，小姐，现在就去办。很快，王老也离开了。王老离开后，仙梦看了楚风离去的方向，缓缓将面纱取下，看着湖水中映射出的绝美脸庞，脑海中浮现出楚风的身影。楚风，我记住你了，我跟你没完。奉天王城城楼之上，洪天王殷红被凌迟10万刀，引起了无数强者的关注。可此时，皇城之内，一处曾经的王朝顶级大族叶家宅院之内，更是遍地哀嚎，血流成河。住手啊，天极卫，你们听到没有？都给我住手！叶童瑶声音凄厉，面色惨白，跪在血红的大地上。我还是你们天极峰楚风首席的未婚妻，你们未来的主母，我命令你们立刻住手，否则我发誓一定不会放过你们的。叶家身为仙宗供应商，贪污腐败，勾结叛徒苏凡，给仙宗造成了巨大的损失，并且颜面尽失。站在最前方的天极卫首领，全身被星辰铠甲覆盖，只露出一双冰冷的眼睛，冰冷道：楚风首席亲自下令，不论使用任何手段，2天之内必须将叶家贪污的全部财物追回。童瑶小姐，你还是别白费功夫了，我们只是听从首席的命令执行任务，一切胆敢抵抗的叶家之人，我们拥有就地斩杀的权利。天极卫首领停顿了一下，方才冷冷说道：首席并没有特别吩咐说童瑶小姐你是例外，所以属下劝你还是回仙宗吧，以免下面的天极卫粗手粗脚的，一不小心伤到了您，对大家都不好。我还是楚风的未婚妻，你敢动我？叶童瑶脸色更加惨白，怒斥一声，可声音虽大，却更加的无力了。这个天极卫首领不止一次负责给楚风外出护道，曾经每次见到他都是毕恭毕敬的，这一次竟然敢这样跟他说话。楚风甚至并没有额外的关照他，只是说将他监视起来，只允许出入在叶家和凌云仙宗而已。他敢影响天极卫执行任务的话，天极卫将他镇压甚至重伤，恐怕楚风看都不会多看一眼。威胁、恐吓，也许吧。天极卫首领只是实话实说而已。可此刻在叶童瑶后方，诸多叶家嫡系成员却是脸色更加惨白，面无血色的跪在地上。叶童瑶，你这个自私自利的女人，都是因为你，叶家彻底完了。一个贵妇打扮的女人双眸通红，直接朝叶童瑶扑了上去，疯狂撕咬起来。我夫君还有儿子，因为你的任性都被天极卫杀死了，我要你陪他们去死。贵妇只是普通的筑基期而已，叶童瑶虽说实力不强，但一巴掌将他拍死，当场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可叶童瑶却并没有反抗，只是双眸无神地坐在大地之上，任由贵妇撕咬。以贵妇的实力，也不可能对她造成什么伤害的。二婶，我也不明白为什么会变成这样，我不是故意的，真的，我也不想这样。叶童瑶不断喃喃自语，无神的目光看向前方，血红的大地上，两具残缺却熟悉的身影映入他的瞳孔。二叔叶震山，堂哥叶方圆。天极卫搜查他们的储物界和住宅之时，只是因为稍稍不配合，就被10几名天极卫当场镇杀，魂飞魄散。突然一股恐怖的威压传荡而来。不要啊！叶童瑶骤然回归神，尖叫一声。可以他的实力什么都做不了。噗！突然天极卫首领出手，一巴掌就将贵妇镇杀当场。叶震山也是配合叶震川的主谋之一，从储物界中搜出上品灵石560多万枚，天材地宝不计其数，贪污极其严重，按照宗门法规全家处斩。此女干扰搜查，按照首席命令，我有权利将她当场镇杀。面对叶童瑶，天极卫首领还是解释了一句。二婶看着眼前失去了一切生机的尸体，叶童瑶瘫软在了地上。楚风呢？我知道他来奉天王城了，我要见他。叶童瑶声音变得嘶哑无力。我们只负责执行任务，首席的踪迹我们没有资格过问。天极卫首领冰冷道。童瑶小姐，今日的这一切为什么会发生？你自己心中应该有数，何必为难我们这些属下呢？叶童瑶后方诸多叶家嫡系，包括诸多曾经在王城都是横着走的叶家高层，此刻都是满脸绝望。一切关系他们都动用了，可一点作用都没有。那些曾经亲密无间的朋友，甚至恨不得从来没认识过他们。他们叶家乃是屹立奉天王朝数十万年的顶级权贵大族，出过3位朝堂1品重臣，阁老1名，2品重臣更是数不胜数，更是曾经出过1位皇后和数位皇贵妃。可以说当今的天问皇帝身上可能都有叶家的血脉在流淌，特别是在楚风与叶童瑶订婚后，背靠着楚风这位未来的天极封主，甚至是未来的仙宗掌门，叶家的权势和影响力在奉天王朝之内达到了一种极限，甚至有一种隐隐能媲美皇室的迹象。以往家族中没有大成期强者，亦或者是2品之上的朝廷重臣，甚至都没有踏入叶家的资格，大宅出入的都是顶级权贵，
乃至是来自凌云仙宗的大人物。可此刻叶家宅院中哀嚎遍地，上百名天级卫将叶家的天上地下全部封锁，上千名叶家嫡系成员被赶到宅院中央的空地之上，但凡稍有反抗，面临的就是天级卫无情的屠刀。空地上躺着数位合体期、化神期以及近百位阴变期残缺的尸体，血液染红了大地。老祖，我们拼了吧！一位叶家年轻一代天骄低吼一声，眸光看向一位在人群中新盘膝而坐的灰袍老者。老者面容沧桑，气息古朴，一身气息极其恐怖，连上百名天级卫联手布下的天级大阵都无法完全将他威势掩盖下来。这赫然是一位大成期，乃至是半步踏入仙境的超级强者。叶家老祖叶狂。是啊，老祖，我们跟天级卫拼了，大不了一死而已。我叶家对仙宗忠心耿耿，拼死效命数十万年，可到头来就换得这样一个抄家灭门下场。我不服啊！叶家数十万年积累的底蕴，几乎全部被天级卫搜刮了。什么叫叶家贪污腐败所获得的凌云仙宗那么庞大，每日所需的资源是一个天文数字？我叶家为仙宗的稳定和扩张做出了巨大的贡献，赚取一些利润难道不应该吗？是啊，跟天级卫拼了，我们保护老祖，你们杀出去，去仙宗圣地申诉。拼了，我就不信楚风真的可以一手遮天，仙宗一点公理都不讲了。这一刻，大宅各处都有叶家嫡系在低吼，在咆哮。他们不甘心，他们不满。凭什么？凭什么因为叶童瑶一件事就给叶家扣上了这么大的帽子？都给我住口！你们想让叶家的血脉在这一代彻底断绝吗？突然，叶狂睁开眼睛，怒斥一声：凭什么？就凭天级峰主神级真仙乃是仙宗内阁大长老，负责处理所有仙宗日常内部事务，一句话就可以决定叶家的生死。就凭楚风拥有一身仙骨，乃是仙宗当代最强天骄，候补圣子之首。拼？拿什么去拼？去仙宗圣地跟大长老讲公理，讲楚风污蔑我叶家吗？我不过闭关100年，叶家就被你们搞成这个样子。都给我老老实实的跪在地上，等候仙宗高层处置。我相信高层会给我叶家一个公道的结局。叶狂低吼着，这位大成期的超级强者，以狂字命名，曾经纵横王朝不败的超级强者，眸光在清醒的同时，又蕴藏着一种深深的绝望。实力越强，就越明白仙宗的底蕴有多恐怖。奉天王朝够强了吧？疆土亿万里，人口上百亿，拥有大军亿万，强者数不胜数。历代奉天王朝皇帝不乏雄主，真仙，他们没有野心吗？他们没有想独立出仙宗控制的心吗？肯定有，可是依旧只能乖乖的当仙宗的附庸王朝，上百万年来不敢有丝毫的背叛。叶家强吗？很强，但只是在奉天王朝之中强，跟仙宗比起来只是蝼蚁而已。拼？拿什么拼？老祖，我们叶家本来就是被冤枉的，我们做错了什么？一名年轻天骄不甘心地站起身来，如果被灭门，也是我叶家应得的下场。叶狂低吼一声，一巴掌直接将他双腿打断，让他重新跪了下去。就是因为你们对仙宗失去了本该有的敬畏之心，才让我叶家沦落到这一步。一个筑基巅峰的年轻女孩，竟然敢掺和到仙宗高层的斗争之中，潜入达摩峰放走叛逆，谁给你的胆子？你真的以为自己有楚风圣子的庇护，就有这种本事吗？达摩峰是什么地方？不知多少巨魔、异族神灵都被囚禁在其中，永世不得翻身，是仙宗禁地，强者无数，我在那里都不敢放肆。你们真的以为仙宗高层都是傻子吗？他们真的到现在都不知道我叶家被惩治了吗？楚风一句话就能将我叶家供应商位置剥夺吗？这是一大批仙宗高层的共同意志，楚风圣子只不过是顺势而为的推动了一下而已。愚蠢！叶狂咆哮一声，我叶家怎么会出现你们这么多愚蠢的东西？叶童瑶听得脸色惨白，放走苏凡，镇压叶振川这件事背后竟然还有这么多门道，可还是忍不住说道：可是老祖，苏凡就是被冤枉的，他是被楚风强行扣上了偷盗功法的帽子。冤枉？冤枉了又如何？天真愚蠢！叶狂更是勃然大怒。冤枉了，那也是经过达摩峰系统认证的叛逆，你怎么敢这么胆大妄为的？被人当成棋子利用了都不懂。那个什么苏凡和他背后的那些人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叶童瑶脸色惨白，却依旧坚持说道：老祖，你没见过苏凡，他人很好的。他依旧不愿意承认自己被苏凡当成棋子利用了。好个屁！叶狂身为大成期老祖，却直接爆了粗口。他还不是看中了你楚风圣子未婚妻以及我叶家供应商的身份，利用你来对付楚风。你从达摩峰放走了苏凡，他当时却不带你走，将你留在了达摩峰，是为了什么？不就是因为楚风圣子爱护你，所以他们认为楚风还会庇护你，那么仙宗高层就会因此对楚风产生强烈的不满，因为一个为了私事置宗门颜面于不顾的人不配当圣子，
未来的仙宗掌门。所以楚风圣子为了庇护你，不得不拿你父亲镇川和整个叶家来当替罪羔羊。愚蠢至极，被卖了极高的价格，还帮别人数钱。叶家就是给你当了替罪羔羊，要不是楚风圣子爱护你，到这种时候还愿意庇护你，你已经被杀了10000次了。这时天极卫首领冷漠出声道：叶狂，你很聪明，但是你的话太多了。他并没有反驳叶狂的话语。不可能。叶童瑶脸色惨白到了极点，几乎已经瘫软在了地上，只感觉浑身一点力气都提不起来了。叶狂的话几乎是刷新了叶童瑶的世界观。他想要反驳，他不愿意承认自己是被苏凡和他背后的人当成棋子来利用，用来暗算楚风。可是他却不知道该如何反驳。毕竟楚风是囚禁了叶振川，是拿叶家来开刀，可到了如今他自己却是安全的，甚至还能在仙宗和叶家之间自由来回。楚风是在庇护我，呵护我吗？叶童瑶喃喃自语，眼睛通红一片。如果真的像是叶狂老祖所说的话，那也就可以解释楚风为什么前后对他的态度是那般的天壤之别了。是因为仙宗高层也非常不满意，楚风迫不得已只能打压我，打压叶家，所以不能再对我那么亲近溺爱了。这时一位中年贵妇看着几乎崩溃的叶童瑶，忍不住低声对叶狂说道：老祖，你说的都是真的吗？林霞，叶振川的道路，叶童瑶的母亲，真真假假，真假并不重要。叶狂淡淡道：最重要的是现在能救振川和叶家的只有他一个了。说到这，叶狂也忍不住低下头，眸中闪过一抹复杂。楚风与叶童瑶订婚时，他也见过楚风。如果这一切都是楚风安排的，那楚风的手段就着实太过可怕了。此时叶家宅院的空中，一男二女屹立在苍穹上，叶家之人的一切对话和行动全部落入他们的眼中。师兄，叶狂那个老东西说的都是真的吗？柳眉忍不住看向面色平淡的楚风，问道：你真的是为了庇护叶童瑶才不得已出手将他打伤，出言羞辱他，囚禁叶振川的？叶狂的话也是几乎刷新了柳眉对这件事的认识。妙音仙子这位吉天宫公主都忍不住期待地看向楚风。短短时间的相处，她越发觉得这位小主子太深不可测了。看到他们期待的眼神，楚风都忍不住笑道：真真假假，半真半假吧。潜入达摩峰放走苏凡这件事让仙宗很多高层震怒，这确实是真的。叶狂这个老东西能修炼到这个境界，也是有几分脑子的。楚风的嘴角微微勾起，也不知是在夸赞叶狂给叶童瑶说苏凡坏话，还是夸赞他将仙宗高层内部的事情都看得比较透。不过楚风也不得不承认，叶狂的话确实有这几分道理的。要知道原著中楚风一身仙骨，战力超凡，背景逆天，整个凌云仙宗都没有几个可以望其项背。按照常理，楚风这种逆天妖孽至少应该让大部分宗门高层重视。可事实是凌云仙宗之内几乎大部分高层都对楚风很不满意，对他层层牵制，后面几乎都站到了苏凡和徐霸天那一边。无他，楚风太傲慢，太愚蠢了。为了一个叶童瑶，置宗门大局于不顾，连一个小小的苏凡都3番4次弄不死，还让他不断崛起，导致天极峰不断衰弱，换了谁都不会再看好楚风了。愚蠢也就罢了，但最可怕的是在愚蠢的同时还认为自己很牛。否则的话，只要整个凌云仙宗大半的力量支持楚风，以凌云仙宗无尽岁月的底蕴，徐霸天和苏凡根本就不可能弄死楚风，反败为胜的。师妹，不要着急，慢慢来，该是我的全都是我的，谁也抢不走。楚风嘴角微微一勾，说了一句让柳眉有些摸不着头脑的话：哪些该是楚风的？柳眉总觉得达摩峰那件事情后，师兄的言行举止越来越让他看不懂了，让他有一种云里雾里的感觉。楚风的言行举止明明跟以前一样傲慢霸道，有时候甚至蛮横的不讲理，可跟以前不同的是，天时地利人和似乎都站在了楚风一边。明明一样，又宛如天壤之别。这样的师兄更有魅力了。柳眉在心下默默自语了一句，脸蛋突然就又红了。少主，有强者过来了。突然妙音仙姬凝重的声音响起，将眸光投向叶家之外。轰隆隆，轰隆隆。突然苍穹间云层翻滚，雷霆浩荡，有刺目的金光夹杂在其中。吼吼吼！可怕的咆哮声自远方传来，震耳欲聋，更是有钢铁的刺耳铿锵声不断响彻天地。远方似乎有千军万马在奔腾而来，煞气滚滚。一尊尊庞大的狮子，浑身覆盖着紫色的铠甲，上面坐着手持大戟的钢铁身影，自远方苍穹奔腾而来，奔走之间雷鸣滔天。高级灵兽，雷霆雄狮。师兄，是奉天王朝大太子应天亲手打造的禁卫军雷霆护卫队。柳眉迅速从无限的遐想之中回过神来，眉间带着煞气。
竟然带着禁卫军来叶家，应天想要造反，跟天极卫开战不成？这个雷霆护卫队我也听人说过，战力非常强。妙音仙姬眉头微微一皱，似乎有些忌惮地说道：雷霆护卫队人数在1000人，基层士兵乃是神丹期，10人为一队，队长是鹰变期，10队为一伍，伍长乃是化神期，15为一营，营长乃是合体期。而且每个士兵至少都配有一尊神丹期的雷霆雄狮，全身都是高级灵气，可以结成天雷大阵，在营长的带领下相互配合，甚至连大成期都不敢轻易挫其锋芒。柳眉眸光变得冰冷起来，道：洪天王殷红据说就是应天派系的人，他没去城门口看殷红被凌迟，竟然带着雷霆护卫队跑来叶家了。师兄，看来应天肯定也跟苏凡有一点关系了，真的是不知死活的东西，竟敢跟我天极峰作对。柳眉杀机凛然道：小小雷霆护卫军而已，师兄把散在王城中的天极卫都召集过来，杀他一个地覆天翻，腥风血雨，谅他奉天皇室也不敢放一个屁。真的是越来越有意思了，一个个幕后人物都开始冒头了。楚风嘴角微微一勾，抚摸了一下柳眉的头，令他脸又红了，一身煞气迅速消失，淡淡道：梅儿，不要着急，先让子弹飞一回。柳眉眼中带着迷惑道：师兄，子弹是什么东西？又是让他云里雾里的东西。妙音仙姬眼中也带着疑惑：子弹啥东西？是凌云仙宗隐藏着的无上仙气吗？嗨嗨，是先让弓箭飞一回。楚风轻咳2声，口误了，以后得多注意才行。跟柳眉也就罢了，比较单纯，要是面对那些老狐狸，很容易让他们起疑心的。吼吼吼，铿锵铿锵。这时雷霆护卫军全部到达，将叶家府邸大宅各个出口全部封锁起来，一个浩瀚的雷霆大阵浮现，甚至将天极卫和他们布下的天极大阵都囊括在其中。奉天皇室，你们想要造反吗？竟敢干扰我天极峰做事！天极卫首领冷喝一声，眸光冰冷，杀机凛凛。备战！他一身气势惊天动地，令云层翻滚，赫然也是一位合体期巅峰的大神通者。战！100名天极卫从大宅各处迅速飞来，齐齐冷喝，声音震天动地。他们每一名竟然都是化神期的修士，而且在化神期中都是精英中的精英，强者中的强者，而且全身都是极品灵宝，战力极其恐怖。面对声威赫赫的雷霆禁卫军，哪怕人数少于对方10倍，可天极卫的威势却毫不逊色。这时一位穿着雷霆铠甲的强者站出，声音如同雷鸣。对面可是天极卫首领，吾乃雷霆禁卫统领徐雷，奉太子之命前来帮助天极卫搜查叶家，并且将叶家历代官员贪腐的王朝资产带回去，收归国库。天极卫首领扫视了一眼周边煞气滔天的大军，冷冷道：我可看不出你们有辅助吾等搜查叶家的意思，而且你们怎么分辨出哪些是王朝的灵石，哪些是贪污仙宗的灵石？难道灵石上面还会写着奉天王朝4个字不成？我看你们太子应天是太子之位坐太久了，坐腻了，不想继续坐下去了，竟敢干扰我天极卫执行任务，不想活了。身为天极卫首领，只属于天极峰管理，可不会理会什么奉天王朝大太子。大胆，竟然直呼大太子之名，大逆不道！徐磊怒喝一声：大逆不道，当杀！吾等执行的是王朝太子之令，查抄朝廷重臣叶振川家族，尔等胆敢干扰公务的话，就地斩杀！杀！1000名雷霆护卫齐齐发出怒喝，雷霆雄狮咆哮起来，震天动地，天雷滚滚，煞气滔天。进去，将叶家的罪犯全部带走，关入天牢，属于我王朝的灵石全部查封。徐雷冷冷一挥手，下令道：吼吼吼！话落，100名雷霆护卫骑着雷霆雄狮轰然踏入叶家大宅，煞气滔天。叶家完了！叶狂声音中带着一种无力感。天极峰和皇室的斗争，甚至还涉及到仙宗高层的争斗，哪里是叶家能参与进去的？叶家不过是他们博弈的棋子罢了。不对，老祖，苏凡也在这里，就在附近不远。这时叶童瑶瞳孔微微一震，惊喜道：我感应到他的气息了，苏凡一定就在这里，他来救我们了。雷霆护卫军是苏凡叫来的。叶童瑶眼睛通红的站起身，四处张望起来，希望能找到苏凡的身影。因为放出了苏凡，他付出了巨大的代价，父亲被囚禁，即将被处死，叶家死伤无数，灭门灾祸近在眼前。可苏凡在老祖叶狂的口中，竟然成了把他当作棋子，唯利是图的人。他迫切地想要向老祖和家族里的人证明，苏凡是一个勇敢、坚毅、逆天而上的天骄。苏凡，你在哪里？你快出来！叶童瑶叫道。住口！叶狂勃然大怒，怒斥一声：你还嫌叶家被那个苏凡害得不够惨吗？想让叶家为了他灭门吗？这种时候了，他竟然想还是苏凡能来救他。
苏凡就算是来了又如何？一个小小的神丹期来了又有什么用？叶童瑶这样大叫，只会是更加激怒楚风圣子，将怒火全部倾泻向叶家。当然，这些话他不能说出口。叶童瑶却并不理会叶狂，依旧四处张望，想要寻找到苏凡的身影。啪！突然，一名中年贵妇走上前，一巴掌狠狠抽在叶童瑶的脸上，怒斥道：“叶童瑶，你闹够了没有？娘，你打我！”叶童瑶捂着脸，眼眶通红，充斥痛苦。从小到大，林霞从来都没有打过他。我以前就是打你太少了，没教你怎么做人，才让你如此的任性。林霞眼中满是痛苦之色。你看看现在的叶家，你父亲生死未卜，你竟然还去关心那个什么苏凡是不是在这里？天真愚蠢的，令人窒息啊！楚风看得摇头失笑，要是原来的那个楚风，一定觉得叶童瑶真性情，很可爱吧？经历了这么多，竟然还是没有丝毫改变。不过这样也好，如果叶童瑶真的变聪明了，他还不好利用。轰隆隆，吼！100名雷霆护卫踏入大宅，与天极卫对峙，煞气滚滚，杀机滔天。天极卫首领眸光陡然阴沉下来，恐怖的怒火在眼底燃烧着，拳头捏紧，可却不知道该如何处理。这是赤裸裸的挑衅，是在打天极卫的脸。雷霆护卫军这是在逼迫他们先行动手。可这里终究是奉天王城之中，在王城中对王朝太子的亲卫军动手，这件事情太大了，他根本不敢擅自做决定。踏入叶家大宅的亲卫军一个不留。这时楚风的声音直接传入他的耳朵之中，在他脑海中响起：首席。天极卫首领身躯微微一震，立刻明白楚风就在附近，也在关注着此处。徐雷，我天极卫是执行首席命令，搜查叶家，尔等胆敢踏入叶家大宅，就是妨碍我执行公务，休怪我无情。有楚风下令背书，这次天极卫首领有底气了，眸中陡然绽放出杀机，怒喝一声。踏入大宅的雷霆护卫等同违逆仙宗，一个不留。杀！天极卫首领一声低吼，杀机滔天，陡然出手，大手挤满苍穹，神通无尽。大手往下一捞，竟是一把将一队雷霆护卫，包括队长在内，直接捏成了肉酱。杀！数十名天极卫瞬间杀出，杀气滔天，战甲爆发星辰神光，战力恐怖的吓人。天极卫单兵本就比雷霆护卫队高一个大境界，在数量相等的情况下，简直就是一面倒的屠杀。噗噗噗！眨眼间就有20多名雷霆护卫连同坐骑雷霆雄狮当场被打爆成漫天血雾。混账！徐雷勃然大怒，看得眼睛都红了，心痛至极。每一名雷霆护卫都是精锐中的精锐，培养一名都要耗费巨大的资源，竟然瞬间就死了近30名。列阵备战！天极卫立刻住手，否则别怪本统领不客气了。徐雷咆哮，声震天地，杀机滔天。吼吼吼！话落，大宅外900名雷霆护卫围绕徐雷，组成了一个庞大的雷霆阵法。滚滚乌云被吸引而来，黑云横压上百里，雷蛇滚滚，杀机冲云霄，随时都能杀入叶家之中。那股威势比一般的大成期强者威势还要恐怖不知道多少。天极卫首领冷笑，露出的2只眸子冷漠无比，冰冷说道：徐雷，你胆敢率领雷霆护卫队踏入叶家大宅一步，就是违逆仙宗命令，等同于叛逆，我不介意将你们全部斩杀。有楚风的命令背书，天极卫首领强势无边，在奉天王城之中又如何？他只听从首席的命令，本统领是奉太子之令，不知道什么仙宗命令。雷霆护卫听令，踏入。天极卫胆敢阻拦，就地斩杀。见到天极卫依旧在屠杀雷霆护卫，徐雷暴怒无比，冷冷下令列阵。天极卫首领亦是冰冷下令，率领天极卫组成天极大阵。一场滔天大战一触即发。这一刻，叶家之内窒息一片，诸多叶家之人神色惨白，简直不知道该如何自处了。哪一边都得罪不起，哪一边都要将叶家抄家，反抗也不行，不反抗，两边在叶家之中这样打起来，不知道要波及多少叶家之人。徐雷，住手！就在这时，一个低沉而威严的声音从远方传来，叫住了要率领大军踏入叶家大宅的徐雷。听到这个声音，徐雷眼睛血红一片，可还是停下了脚步，低吼道：太子，天极卫太霸道嚣张了，欺人太甚，在我奉天王城之内公然屠杀太子亲卫军。身为太子亲卫，更是合体期巅峰的大神通者，他在奉天王朝几乎就是横着走的，大成期都要拒他3分。这还是第一次有人敢如此挑衅他。终于坐不住要冒头了吗？楚风眸光淡漠，嘴角微微一勾。远处一位身穿金色龙袍的男子大马金刀朝这边走来，身边还跟着一位全副金色铠甲的带刀侍卫。他缩地成寸，
一步踏出上千米，展露出了不凡的实力。苏凡，天级位，不，楚风的强势出乎预料。太子应天行走之中，一边脸色凝重地朝身旁的金色铠甲侍卫传音道：“看来楚风给他们下了死命令，想要从他们手中抢人很难。叶狂刚才说的不错，这次你从达魔峰越狱，已经引起了很多仙宗高层的注意，我也不好为此跟楚风正面起冲突，一旦正面跟天级卫打起来，我也不好和父皇交代。”太子应天身穿金色铠甲之人正是苏凡。应天，这一次你已经帮我很多了。苏凡声音低沉，叶家人多，确实太树大招风了，不过你再帮我一次，给我创造机会，我要将童瑶带走。楚风性情暴虐，继续将童瑶留在他身边，我不放心。好，我给你创造时间，你要尽快。应天点点头，脸色凝重道：天级卫肯定已经通知了楚风，他就在皇城之中，很快就会赶来。很快，应天来到叶家大宅门口，脸色阴沉地看了一眼被斩杀在大宅之中的雷霆护卫，心下隐隐作痛，转头看向天级卫首领，冷声道：你天级卫好大的威风啊，竟敢在王城之中斩杀本太子的禁卫军，你天机峰将我奉天王朝当成什么了？奴仆吗？应天怒斥一声，满头黑发狂舞，衣服上的金色巨龙似乎在咆哮，似乎在与王城浩瀚气运相互呼应，给人一种整个天地都压在身上的恐怖压迫感。身为太子，王朝储君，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应天的威严异常可怕。明明应天只是化神期巅峰，可怒喝之下，竟然给人一种超越了大成期强者的威势，令天级卫首领都是身躯微微一震。身份差距终究实在太大了，天级卫首领只是天级峰下属的侍卫而已，而奉天王朝乃是一方诸侯，因为王朝的特殊性，储君的地位在某种意义上甚至比仙宗主峰的首席弟子地位还要高。太子殿下言重了。面对王朝太子，天级卫首领还是不敢太过放肆的道：我等是奉了楚风首席的命令，前来抄查叶家，并无意于与雷霆护卫军开战，是他们挑衅在先。好一个挑衅在先！应天怒喝一声，似乎已经暴怒，猛然踏入叶家大宅之中。踏入叶家大宅就是挑衅你们，这里是奉天王朝，不是你们天级峰。本太子也踏入了叶家大宅，你是不是也要斩了我？天级卫首领脸色骤然一变，低沉道：太子殿下，我也是听命办事，何必要为难我一个小人物？您不要逼我。不要逼你。应天冷笑一声：雷霆护卫，随我一道踏入，我倒要看看这天级卫是不是也要斩了本太子。应天一边说着，一边向身旁的苏凡传音道：一会雷霆护卫跟天级卫起冲突，你趁乱立刻将童瑶带走，时间不多，一定要快。苏凡点点头道：大恩不言谢，这份恩情我跟童瑶铭记于心，以后定有厚报。应天点点头，并没有再多说。遵令。徐雷大喜，猛然一挥手，跟随应天踏入了叶家大宅。雷霆护卫进！轰轰轰！吼！900尊雷霆雄狮高大魁梧，气势滔天，同时踏入叶家大宅，偌大的宅院似乎都震动了起来。混账东西，欺我天级峰无人吗？竟敢以势压人！天穹中，柳眉见状大怒，当即就要飞下去。身为神级真仙的弟子，他可不怕什么王朝太子。师妹，不要着急。楚风伸手拦住了柳眉，淡漠道：先看看应天想要做什么。此刻楚风的眸光关注的甚至不是太子应天，而是应天身旁的那名金色铠甲护卫，嘴角微微勾起。苏凡，是你吗？将叶家的人全部羁押起来。徐雷下令道：我看谁敢！天级卫首领脸色难看至极，怒喝一声：天级卫，看住叶家之人！可这一次在太子应天的带领下，他根本不敢动手了，地位相差实在太大了。上！徐雷毫不在意，猛然挥手。有太子殿下在，他不信天级卫首领敢对太子出手，而且他巴不得天级卫首领动手，那么他就有借口当场斩了他。把人交出来！叶家的双手放在头顶，不准反抗。老实点！有太子殿下坐镇，雷霆护卫军也彻底放开自我了，大大咧咧地走上去，当着天级卫的面就直接抢人。敢抢人的，直接给我打！天级卫首领脸色难看，又嘱咐了一句：不要杀人。当着应天的面，他自然不敢随意杀人，可放任雷霆护卫将叶家的人全部带走，他又无法交差。首席，你怎么还不出来啊？砰！很快，叶家大宅之内就到处打成了一片，混乱无比。可奇异的是，双方却又都有着忌惮，不敢下死手。堂堂天级峰精英和王朝精锐，至少都是神丹期的修仙强者，却生生打成了肉身搏杀、拳拳到肉的战斗。混战之下，倒是有不少实力稍弱的叶家之人被波及，
死伤不少。叶家之人看得都绝望了，可他们又不敢出手，哪一方都惹不起，只能做砧板上的肉，任人宰割。混乱的大宅内，唯一没有乱斗的地方就是叶童瑶的周围。这一位毕竟还挂着楚风未婚妻的名头，双方都很有心有灵犀的避开了叶童瑶，知道这一位惹不起。叶童瑶眼眶通红，眼神无助的看着四周，面色惨白，脸上还有着没消下去的掌印。都是因为他，叶家死伤无数。难道真的像是叶狂老祖所说，他被苏凡和他背后的人利用了，用来害楚风，叶家只是用来给他当替罪羔羊的？这时，一个低沉的熟悉声音传入叶童瑶耳中。童瑶。不知何时，一个身穿金色战甲的身影出现在叶童瑶身前。苏凡，你果然在这，我没猜错。叶童瑶眼睛红了，心里说不出是开心还是悲伤。童瑶，是我。时间紧迫，现在来不及多说，跟我走。苏凡声音急促，直接抬手去拉叶童瑶的手，就要带她离开。可这时，叶童瑶却直接避开了苏凡的手，摇了摇头，道：苏凡，我父亲还在楚风手上，我全家人都在这里，我现在不能走。我走了，楚风绝不会放过他们的。不由自主的，叶童瑶脑海中浮现出昨晚在吉星峰上楚风跟他说过的话，她是楚风的未婚妻。时间来不及了，童瑶，相信我，你现在先跟我走，我会想办法把你父亲和家人都救出来的。苏凡快速说道。这时，叶童瑶却摇摇头，避开这个话题，眸中带着希意看向苏凡的眼眸，问道：苏凡，叶狂老祖说，那天我在天机峰放你走，你是故意不带我离开的，还说是你背后的人想利用我来暗算楚风，是这样吗？叶童瑶眼中带着浓浓的希望光芒，希望立刻就能从苏凡口中听到否定的回答，因为他为了这件事付出的代价太大了。可听到他的话，出乎预料的，苏凡眸光一顿，罕见的微微避过了他的眸子，不过很快就转移回来，低沉说道：童瑶，当时情况紧急，并且我伤势太重，带着你离开很难保护你，所以只能暂时将你留在那了。可这一瞬间的犹豫却令叶童瑶的心凉了半截。苏凡跟他说话从来没有这样过，在他印象中，苏凡性情坚毅果断，逆天而上，从不畏惧艰难险阻。很难保护我，所以就将我留在了达摩峰，因为我是楚风的未婚妻，他会保护我的，是这样吗？叶童瑶有些失魂落魄。苏凡的回答与叶狂的话相互印证了。你背后的那些人是谁？叶童瑶声音都变得嘶哑起来。其实那天我也有些疑惑，为什么偌大的达摩峰竟然没有什么像样的侍卫巡逻？我那么轻易就将你放出来了，我偷了楚风的圣子令牌都没有使用上，这一切是不是你背后那些人安排好的？提前将看守的侍卫打发走了？可既然你背后的人有这么大的本事，为什么不直接将你放走，而是要借助我的手？就因为我是楚风的未婚妻，想要利用我害楚风是吗？这一切，苏凡你是不是都知道？叶童瑶是天真，但并不是傻子。当一切事实都摆在他眼前，逻辑前后贯通时，他终于稍稍想明白了一些。但是他只想知道苏凡究竟清不清楚这一切。童瑶，你听我解释。苏凡深吸一口气，道：当时我以为你是楚风的心魔情障，短时间内他应该不可能会伤害你的。也许你不了解心魔情障是什么，应该，所以你为了争取背后的人帮你，就将我留在了达摩峰。叶童瑶眼眶红润，泪水在眼中打转。你果然知道这一切。苏凡，我真的是看错你了。童瑶，我现在真的没有时间跟你慢慢解释。苏凡看了一眼周围，焦急道：你相信我，先跟我离开这里，我会跟你解释清楚的。果然，你就是个冷血动物。叶童瑶怒斥道：你明明知道我还是楚风的未婚妻，我现在如果跟你走了，我父亲和家里人必死无疑。童瑶，你真的误会我了。苏凡深吸一口气，眸光陡然变得冷凝起来，道：时间紧迫，童瑶你原谅我，楚风随时会赶到，他没有时间多说了。苏凡，你想要做什么？叶童瑶怒斥道。这时苏凡猛然抬起手，就要将叶童瑶打晕镇压。以他的实力，哪怕伤势还没有彻底恢复，镇压叶童瑶也不过是抬手之间的。童瑶，我也是不得已才出此下策，楚风性情暴虐，你留在他身边太危险了。苏凡说道，手掌猛然挥下。苏凡，你敢！叶童瑶尖叫一声，猛然闭上了眼睛。砰！突然一声沉闷的撞击声响起，想象中的疼痛没有到来。叶童瑶睁开眼睛，一道修长的白袍身影出现在眼前，白袍上绣着猩红的梅花，如刀削般的英俊脸孔，璀璨如星辰般的眸子透露出刻骨的寒意，单手捏住了苏凡斩落而下的大手，任由苏凡如何挣扎都无法逃出他的控制。楚风！叶童瑶失声而出。童瑶，可以了，你先站到一边去，免得伤到你。
楚风转头对叶童瑶露出一个温柔的微笑，可这一刻听到楚风的话，一旁的苏凡却是呆住了。可以了？什么可以了？难道说叶童瑶之所以迟迟没跟他离开，就是想要给楚风的到来拖时间？甚至有可能叶童瑶为了保护父亲和叶家人，已经背叛他了。刹那间，苏凡心中生出无数的怀疑。否则的话，这种时候以楚风傲慢霸道的性格，看到叶童瑶跟自己在一起，怎么可能会对他露出这种温柔的微笑？美儿，将童瑶保护起来。楚风淡漠道。好的，师兄。柳眉心领神会，瞬间出现在叶童瑶身边，不待他说话，直接将他带走。楚风眸光扫视周遭，猛然低喝一声：都闹够了没有？妙音，胆敢动手的，不论是什么身份，当场击杀。低喝声如同星辰爆炸般轰然炸响，将混乱的声音全部镇压而下。遵令。妙音仙姬出现在苍穹之间，恐怖的威压骤然间散开，镇压方圆百里。大成期巅峰，半步踏入仙境，已经超脱了凡俗，拥有了一部分仙人之力，根本不是以上境界可以抵挡的。刹那间，叶家大宅中的肉搏战瞬间停止了。这一刻，太子应天却是眸光微微一变，当看到苏凡的手被楚风捏住无法挣脱时，眼底闪过一抹慌乱，可很快就消失了。楚风首席，许久不见啊！应天背负双手淡淡道。论身份，他乃是王朝储君，在凌云仙宗都可以代表王朝参加内阁会议的，身份并不在楚风之下，与仙宗候补圣子等同。论实力，他年龄比楚风大不少，乃是化神巅峰，甚至可以战合体期，比楚风高出近2个大境界，远远不是洪天王英红可以比拟的。他也去过不少次仙宗，与楚风也算是老相识了，也不算很久不见吧，1年时间而已，对我们修仙者来说，不过是一眨眼的时间。楚风淡漠道。只是我没想到，才1年不见，你竟然胆大包天的敢和我作对。我看你这个太子的位置是坐太久了，坐腻了。下一次仙宗内阁会议，我会向内阁提交建议，更换奉天王朝储君的人选。应天眸光闪过一抹怒火，他没想到楚风竟然如此狂妄，一点面子都不给他留，甚至直接就撕破脸了。不过应天能当这么久储君，心机还是有的，淡淡说道。楚风，本太子不明白你的意思，本太子只是前来缉拿重犯叶振川的家属，如果有哪里冒犯了，还请见谅。至于你想要向内阁提交换储君的位置，请便。我当储君以来，对仙宗忠心耿耿，对王朝事务战战兢兢，相信诸多仙宗高层都是看在眼里的。不过还请你先将我的贴身护卫放开。应天心下冷笑，这个楚风果然还是如以往一般傲慢的可以。王朝储君是他想要更换就更换的，他能当上太子，在仙宗之内也是有一批高层支持的，对仙宗忠心耿耿。楚风冷笑一声，猛然转头看向苏凡，令应天心下猛然一跳。难道楚风看出苏凡的身份了？可是这一件战甲拥有遮蔽气息的作用，就是大成期强者都看不出，应该是巧合。私藏偷盗仙宗功法的叛逆弟子苏凡，这也叫做对仙宗忠心耿耿。楚风冷笑看着苏凡道：苏凡，是你吧？本太子不明白你在说什么。应天低沉道：他乃是自小就跟随本太子的贴身护卫，代号为09，乃是皇宫大内暗卫中的一员。楚风，想必你也明白大内暗卫是什么存在吧？楚风圣子，不知属下哪里得罪了你，还请见谅。苏凡声音变得嘶哑起来，强行压抑住心下对楚风的恨意。事到如今还在强行掩藏，既然如此，就别怪本座不给你面子。楚风冷笑，另一只大手陡然伸出，直接抓向苏凡的金色头盔，明显能看到他露出的瞳孔剧烈收缩起来。楚风，应天瞳孔剧烈收缩，怒喝一声。大内暗卫乃是皇室护卫，负责执行特殊任务，不能以真面目示人。轰！应天猛然一步踏出，大手猛然压向楚风，化身巅峰的气势轰然爆发。事到如今，他也顾不得太多了。太子，你还是老实站着为好。这时，妙音仙姬的身影出现在应天身前，恐怖气势直接将他锁定，一股死亡威胁扑面而来，令应天脸色骤然变得苍白起来。妙音公主，你敢动本太子？应天低喝一声：你不动，本宫自然不动。妙音淡淡道：苏凡，你果然谨慎，来的竟然只是分身，不过在本座面前，你连自爆的实力都没有。这时，楚风低沉的声音炸响，一只手镇压在苏凡的头顶之上，浑身缭绕着星辰光芒，群星环绕，将苏凡死死镇压在手下。09，暗卫绝不能以真面目示人。应天低喝道：嗡嗡嗡！苏凡眸光中充斥怒火，低吼着，丹田弥漫出毁灭性的气息，机体开始皲裂，可就是被楚风的能量死死镇压，无法爆炸开。其实来之前，应天和他就想到有可能暴露，
哪怕是1/1000的可能，他们也无法接受。所以苏凡前来的其实是一尊分身，如果有意外，随时都能自爆开。这样一来，就算后续有麻烦，应天也完全可以解决的。可楚风的实力完全超出了他们的预料，竟然连自爆都可以强行镇压。你们对本座的实力一无所知，可本座对你们却是一览无遗。你们拿什么来和我斗？楚风猛然怒喝一声，极星阵风！轰！刹那间，楚风身周环绕的星辰轰然散开，光芒刺目，无数星辰膨胀，形成一张玄奥的符文，猛然镇压在苏凡的身上。天极星王诀应天失声而出，身为太子，他自然也是知道极星天王诀的，只是他没想到楚风竟然修成了这门禁忌功法。这一刻，身为化神巅峰的强者，可应天竟然从楚风身上感受到了强烈的威胁感。如果这枚星辰符文镇压在他身上，恐怕他大半的力量都会被封印。神剑杀！这时苏凡也是怒喝一声，双眸中射出2道金色神剑，剑芒刺目，极其锋利，空间都被切割开，就是普通的神丹巅峰强者恐怕也要被击杀，甚至斩杀。砰！可瞬间2柄神剑就被击碎开。天神九变剑诀，还说你不是苏凡？楚风冷笑一声，星辰符文压落，苏凡一身毁灭气息骤然被全部封锁，气息全部收敛。楚风伸手直接将苏凡的金色头盔拿起，下一刻，一张平凡坚毅的脸孔出现在所有人面前。苏凡，没错，就是苏凡。林霞失声而出，转头对叶狂说道：“老祖，他就是苏凡，我们叶家有救了。”林霞眼睛红润，都是因为他，叶家面临灭门之祸。这只是一个精血分身而已。叶狂摇摇头，身为大成期的强者，这点见识他还是有的。不过有了这具分身，如果有真仙出手，以精血接引，确实可以找到苏凡的真身，甚至如果精通诅咒法门，甚至可以直接将其咒杀。林霞急忙道：“风儿，不，圣子的师尊神级真仙就可以的，抓到苏凡，我们叶家就有救了。”叶狂苦笑，神级真仙大人乃是宗门大长老，日理万机，怎么可能会为了我们叶家出手？除非圣子相求。可楚风凭什么要为了叶家去求神级真仙？而且他能看出楚风已经打破了心魔情障，否则根本不可能这么快突破到阴变期。没有情障羁绊，叶童瑶对楚风来说根本就是可有可无的。我去找童瑶。林霞快速朝叶童瑶走去。这时楚风看向脸色苍白的应天，一只手将苏凡拎起来，冷声道：“应天，现在你亲口告诉我，这个人是谁？”我。应天话语一滞，脸色阴沉，表情难看到了极点，不过却很快反应过来，冷冷回应道：“楚风，他不是09，本太子不知道他什么时候混进大内暗卫的，大内暗卫很少以真面目示人，我倒是失察了。苏凡，你这个混账东西，09去哪里了？你是什么时候混进大内暗卫的？”应天反应得非常快，淡漠说道：“老实交代，否则本太子让你吃不了兜着走，刑不天牢，就是大成期强者进去都要脱一层皮。太子殿下，抱歉了，楚风暴虐，为了一己之私，污蔑我偷盗宗门功法，我不得已之下，只能混入大内暗卫之中。”苏凡脸色苍白，却一字一句地说道：“09因为执行任务已经陨落了，我在巧合之下得到了他的大内暗卫战甲。不过我苏凡一人做事一人当，绝不会拖累太子殿下的。”说罢，苏凡挣扎着想要转过头，可却被楚风一只手掐住脖子拎起，如何挣扎都无法挣脱，只能背对着楚风仰天咆哮道：“楚风，这次是我败了，但是我不服，你别妄想从我的口中得知什么，要杀要剐，悉听尊便。我告诉你，这不过是我的一具本身而已。我苏凡从山村中走出，自微末之中开始崛起，历经无数生死劫难，你是打不垮我的，迟早有一天，我要亲手打败你，堂堂正正的回到凌云仙宗之中。我要让所有人知道，你楚风不过是出身比我好，背景比我强，但修炼意图逆天而上，我苏凡绝不比你差，甚至意志力比你更强。楚风，这是我们之间的对决，你如果还是个男人，就不要将怒火发泄到女人的身上。童瑶她是无辜的，你如果敢动童瑶和她的家人一根毫毛，我苏凡对天道发誓，必要将你挫骨扬灰，抽筋扒皮。”苏凡的咆哮声充斥着一种逆天而上、英勇不屈的热血之感，听得场中诸多叶家的年轻天骄都是热血沸腾。叶家很多年轻天骄也都会前往凌云仙宗进修，不过大多数都是外门弟子，连内门都进不去。苏凡的事迹他们也有所耳闻，从一位普普通通的杂役，一路逆袭，强势镇压外门山河榜排名第1的弟子，闯入内门弟子行列，是无数杂役和外门弟子的榜样，在外门是神一般的传奇人物。叶童瑶当初之所以会认为苏凡比楚风强，不是没有原因的，这种热血人物本就是绝大多数年轻少女的偶像。砰！楚风笑了，像是丢垃圾一般，
随手将苏凡丢在地上，嘴角微微一勾，看了一眼应天，又俯视着苏凡，淡淡道：“演技很不错，演讲的气氛也很到位，听得本座都是热血沸腾。微末中崛起，真的很了不起，我也很想从微末中崛起，不过奈何我师父的实力不允许啊。”这话听得场中大部分人都是表情一致，心态都差点崩了。好有道理。楚风师尊是神级真仙，凌云仙宗大长老，在整个古仙大陆都是声名赫赫的超级强者，权势熏天。楚风想要低调发育都是不可能的，古仙大陆亿万人口都没有多少人能。实力不允许啊。至于想要亲手打败我，本座就给你一个机会。楚风眸光平淡，明日下午，本座会在仙宗山门之处公开处斩跟你沆瀣一气的叶震川，到时你如果赶到来，本座当着群雄的面发誓，与你1对1公平生死一战，无论胜负，谁都不许插手。届时本座等你。这时应天冷冷一笑，声音中带着讥讽：楚风，你如今已经突破了应变期，苏凡不过神丹初期，高出一个大境界，何来公平一战之说？身为仙宗圣子之首，本就应聘你同代，战力超群，你连这点勇气都没有吗？应天，马上就轮到你了，现在这里没有你插嘴的份。楚风淡漠地看了应天一眼，眼中带着高高在上的漠视光芒，似乎是在看一只微不足道的蝼蚁一般。他本就没有将应天看在眼里，甚至对应天的重视程度连诸葛净月都不如。原著中前期的应天确实很强，地位非常之高，可在中后期却是妥妥的废物，傀儡皇帝一个，被妹妹殷子月和苏凡联手架空了，根本没有任何威势可言。奉天王朝确实扩张了，可跟身为皇帝的应天根本没有1毛钱的关系。这种废物根本不值得楚风高看一眼。可这一眼却令应天脸色涨红，冲泻起来，似乎是想起了什么一般，怒火冲天，愤怒到了极点，低吼一声：楚风！每次面见父皇天问皇帝，父皇也是用这种淡漠的俯视眼神看着他，就如同看一只废物蝼蚁一般。天问皇帝也就罢了，你楚风凭什么？苏凡咬着牙，并没有当场应战，他明白自己现在和楚风还有着极大的差距。修炼速度本就是修仙者天赋的重要一环。楚风冰冷道：不要忘了，本座的年龄比你还要小，本座凭什么与你同阶一战？弱者也敢妄言迟早能打败本座，你跟本座的差距只会越拉越大。至于叶童瑶，她是本座的未婚妻，从内到外，从上到下，甚至是每一根发丝都是属于本座的。本座要她生，她就能活着；本座要她死，她全家都要给她陪葬。弱者本来跟本尊提要求的资格。说到这，楚风突然笑了，笑容很冰冷，俯视着苏凡说道：不过一个小小的叶震川而已，杀不杀他不过是本座一句话的事情，小事一桩。只要你现在跪下来给本座3拜9叩，保证以后看到本座绕着走，本座就不杀他。楚风眸光很冷，主角天命之子，气运半身。他不得不承认，苏凡能一路逆袭崛起，除去气运强大之外，自身的实力也不一部分不过。想要崛起，还是继续趴着吧。既然暂时找不到苏凡躲在哪里，那就先狠狠地打击他的心智，削弱他的气运。楚风，你这个畜生，叶震川是你的岳父啊，这种话你怎么说得出口？苏凡几乎是声嘶力竭地咆哮出声。他怎么能下跪？苏凡无法接受。从小山村走出之后，他发过誓，一定要修炼成绝世强者，绝不会向任何人下跪。怎么，叶童瑶貌似从达摩峰中将你放出来，虽然是被你们利用了，可还是付出了巨大的代价，你连下跪救他父亲一命都不愿意。楚风笑容冰冷，你就是这样报答救命恩人的？看来你这所谓的一路逆袭，意志力坚定，也不过如此啊。不愿意跪也行，那本座就再给你一个机会，将你背后与你勾结的那些人。楚风看了应天一眼，冰冷道：全部交代出来。本座不但不杀叶震川，并且保证不追究叶家的全部过失，立刻恢复叶家的供应商位置以及王朝爵位，并且仙宗对你的追捕立刻停止。叶童瑶，本座也保证他的绝对安全，如何？嗡！刹那之间，叶家所有人身躯猛然一震，立刻将目光投向苏凡，眸中充斥期待。只要苏凡将幕后那些跟他勾结的人说出来，叶家的一切全部回归，荣耀、地位、资源高高在上，吸引力太大了。这一刻，叶狂都忍不住心动了，出声劝道：苏凡，我们虽然没有见过，但对你也有所耳闻，以你的天赋，只要好好修炼，一定能取得不凡的成就，何必要掺和到那些无谓的斗争之中呢？只要你将幕后的人都交代出来，我叶狂对天发誓，以后你就是叶家的座上宾，以后你所需要的一切修炼资源、天才地宝，叶家都承担了。这时林霞看了一眼身旁脸色惨白的叶童瑶，也出声道：苏凡，阿姨也是过来人了，知道你还年轻，气血方刚，
爱美之心，人皆有之。你喜欢我女儿，这也不全是你的错。可我女儿乃是圣子的未婚妻，是不可能背叛圣子的。但只要你将幕后之人交代出来，就我叶家这一次，我叶家的女子除了童瑶之外，你随便选。这时，一位叶家天骄大声道：“苏凡，童瑶妹妹为了救你，牺牲无数，难道你连这点事都不愿意为她做？”就是啊，你还在犹豫什么？快将幕后的人都交代出来。叶童瑶脸色惨白，眼中却满怀期待地看向苏凡。虽然已经对苏凡有些失望，但他仍然期待苏凡能为他做出牺牲。这一刻，应天的脸色已经阴沉到了极点，扫视一眼整个叶家，恨不得立刻下令将这些他刚刚要救的人全部杀光，一个不留。明眼人都能看出，他就是跟苏凡勾结的人之一。这个叶家竟然还敢跟他作对！楚风，你这个禽兽，竟然拿一个女人来威胁我，你还是个男人吗？苏凡无言以对，只能怒视楚风，大喝道：“有本事你就现在杀了我！我幕后没有任何人，更没有人跟我勾结，叶振川叔叔更是无辜的。”苏凡甚至没有多少犹豫，就直接拒绝了楚风，更是拒绝了叶家所有人。幕后那些人是他历经无数生死，好不容易才积累下来的人脉，是他的依仗，怎么可能为了叶家将他们都交代出来？甚至如果交代出来了，那些人也许不会死，但他立刻就会死。苏凡可不会傻傻的去相信楚风真的会保护他。叶童瑶确实很重要，他拥有的玄阴媚骨价值巨大，苏凡会竭尽全力将他救出来，但苏凡不能为了他放弃拥有的一切。苏凡，我果然没看错你。楚风嘴角微微一勾，笑了。果然，什么主角重情重义都是假的，能一路逆袭到巅峰的人，怎么可能无脑乱杀？原著中，苏凡能走到巅峰不是没有原因的，最起码还分得轻孰轻孰重。当着应天的面，苏凡几乎是毫不犹豫的就做出了选择，因为现阶段应天是他最大的倚仗之一，更别说叶童瑶有可能为了家人已经背叛了他。一旁的应天长出一口气，他还真害怕苏凡被爱冲昏了头脑，做出不理智的选择，将他交代了出去。私藏达摩峰叛逆的罪名太严重了，只是储君的他现在还独自承担不起。天问皇帝为了缓和天极峰的怒火，直接换一个太子也不是不可能。洪天王英宏现在可还在城门口城楼之上被天极卫凌迟呢，10万刀没那么快。可这一刻，叶家所有人却是猛了一瞬间，直接就将目光投向叶童瑶，眸光中满是疑惑。这就是你拼命救的家伙，甚至你父亲都被囚禁，家族危在旦夕。唉，叶狂叹了口气，摇摇头，直接闭上了眼睛。其实如果他是苏凡，也会做出一样的选择，毕竟现在不受到楚风重视的叶童瑶已经没有巨大的利用价值了。可他心中还是忍不住抱有一丝希望。啪！林霞脸色阴沉，转身又是毫不犹豫的一巴掌抽在叶童瑶的脸上。我怎么生出了你这种愚蠢的女儿？现在还不明白应该怎么做吗？叶童瑶目光呆滞，被抽了一个耳光，却仿佛没有痛觉一般，傻傻的站在原地看着苏凡，一动不动，眸光中充斥失望。他被苏凡放弃了。苏凡甚至没有丝毫的犹豫，似乎生怕被幕后的人怀疑他。苏凡，为什么？叶童瑶开始一步步走向苏凡。童瑶，这是楚风挑拨离间的奸计，你不要被他得逞了。苏凡努力保持平静，道：相信我，好吗？相信你。叶童瑶眸中满是痛苦，抬手一巴掌甩在苏凡脸上。苏凡，从今天开始，我们恩断义绝，再也不是朋友。童瑶，不是这样的。苏凡低吼道，眸中充斥着无法置信，叶童瑶竟然会打他耳光。砰！突然，叶童瑶转身，竟是当着苏凡和所有人的面，直接跪在了楚风的面前。砰砰砰，3拜9叩。叶童瑶似乎是在回应之前苏凡拒绝给楚风磕头，就夏夜震穿一般。童瑶，你在做什么？苏凡低吼一声，只感觉心下痛得几乎窒息，令他无法呼吸。叶童瑶这个举动比直接给他一个耳光还要让他痛苦无数倍。苏凡一直认为叶童瑶迟早都是他的女人，楚风是他的大敌，害得他几乎失去了一切。他的女人怎么能给他的敌人下跪？他身为男人的尊严何在？童瑶，你起来啊，他不配让你跪下。苏凡怒吼。叶童瑶却根本不理会苏凡，洁白的额头上血肉模糊，对楚风嘶哑道：楚风，我知道错了，我求你让神级真仙大人出手，搜索出苏凡真身的所在，放过我的父亲。从今以后，我会老老实实的当你的道侣，不会再去幻想什么其他不切实际的东西。叶童瑶，你知不知道自己究竟在说什么？苏凡咆哮起来，感觉自己的心都碎了。叶童瑶竟然求楚风让神级真仙来杀自己，哈哈，求我！楚风大笑起来，
声音中充斥爽快之感。在达摩峰之上，他刚刚穿越而来的时候，就跟叶童瑶说过，他迟早会让他心甘情愿地跪在他脚下，求着他楚风娶她。只是没想到这一幕来得这么快，来得这么酣畅淋漓。而在一旁，叶家的人眸光冷漠地看着这一幕，并没有觉得叶童瑶有什么值得同情的。本就是因为他，叶家才沦落到现在这个下场。现在他给楚风下跪，都是他应得的，因为他多少叶家的人都死了，这算得了什么？楚风看到这一幕，笑得更是灿烂了。原著中，叶家因为叶童瑶的缘故，在后面可都是站到了苏凡那一边。可当自己将刀架到他们脖子上的时候，他们却很奇怪的都站到了自己这一边。怪，太怪了！童瑶，你真的误会了，你快起来，楚风不值得让你下跪啊！苏凡咆哮着，撕心裂肺。他历尽生死磨难都没有向楚风屈膝，叶童瑶怎么能这样就屈服了？童瑶，你知道本座最讨厌的是什么吗？楚风勾起叶童瑶的下巴，手掌轻轻磨砂着她白嫩无瑕的脸蛋，也不等叶童瑶回答，就轻声说道：我最讨厌的就是背叛，对待叛徒，我会让他活着比死了还要难受10000倍。这一刻，叶家所有人都如坠冰窟，只感到冥冥之中已经有一把刀架在了他们头顶之上，随时都会落下。叶童瑶这么卑微了，楚风竟然还不愿意原谅他吗？果然是打破心魔情障了，亘古罕见的妖孽啊！叶狂心下轻叹一声，否则的话，楚风不可能如此对待叶童瑶的。多少天骄妖孽，直到大成期，甚至仙境都无法打破心魔情障的，可楚风却在神丹期打破了心魔情障，了无牵绊，未来堪称是无可限量。叶童瑶更是浑身冰冷，眸中充斥绝望，哭泣道：楚风，我真的知道错了，求你放过我父亲，放过叶家，我以后一定会一心一意的伺候你的，我给你磕头了，求你了！砰砰砰，叶童瑶疯狂叩头，额头剧烈撞击在坚固的地板上，额头上越发的血肉模糊。楚风这个家伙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心狠了？应天看的都是眼皮直跳，这么一位绝世佳人，说一句倾国倾城都不为过，这样苦苦哀求，可楚风却是依旧不为所动。童瑶，不要啊！苏凡感觉自己快疯了，突然挣扎起身，疯狂一般的扑向楚风，咆哮道：畜生，我杀了你！可他本来就不是楚风对手，何况一身实力都被震疯了。啪！楚风随手一巴掌就将他拍在地上，苏凡胸腔都直接被这一掌打得塌陷，大口吐血起来。不愧是上古禁忌经文，元神九变，分身与真身几乎没有多少区别了。楚风啧啧称奇，这门功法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那个黑界中的严老提前传给了苏凡。天神九变剑诀，元神九变，放眼整个古仙大陆都是最顶级的功法，多少天骄妖孽都求之不得，却被不过神丹期的苏凡得到了，不愧是气运之子。楚风心下感叹一声，说实话，如果不是一穿越过来，已经跟苏凡结下了生死大仇，他还真不想与这种打不死的小强，偏偏又气运滔天的家伙作对。元神九变一变就是一具化身，与真身无异，却又受到真身的完全掌控，而且因为几乎完全与真身隔绝，除非是先帝降临，否则的话，哪怕是真仙都无法通过化身查找到苏凡真身的所在。楚风眸光变得冷漠冰冷道：叶童瑶，你没有与本座讨价还价的资格，不过看在以往的情分上，本座倒是可以给你一个机会。嗡嗡嗡，滚滚星辰之力浩荡，在楚风手上凝聚出一把星辰之剑，亲手将这把剑插入苏凡的头颅，我可以考虑再给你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楚风声音冰冷，随手将剑丢在叶童瑶身前。苏凡是你放走的，就由你亲手将他终结。嘶！这一刻，应天都是倒吸一口冷气。楚风手段之狠辣，简直令人毛骨悚然。绝代妖孽，叶狂自语一声，对待敌人毫不留情。可以想象，当叶童瑶这一剑插入苏凡的头颅，对苏凡心智的打击会有多么的巨大。今日他可是为了救叶童瑶才来到这里的，可是叶童瑶却亲手将星辰之剑插入了他的头颅。楚风，你这么灭绝人性的牲畜，我苏凡发誓与你不共戴天。重伤的苏凡一听这话，简直快疯掉了。苏凡挣扎着看向叶童瑶，低吼道：童瑶，你不要相信楚风，他甚至连一个承诺都不愿意给你，他只是想借助你的手打击我的道心，让我们之间产生裂痕，你不要上他的当啊！难道我就可以相信你吗？这时叶童瑶却是双手猛然抓住身前的星辰剑，骤然站起身，对准苏凡的头颅就狠狠插了下去。苏凡，这一剑是我还给你的。噗！星辰剑自苏凡眉心洞穿而过，血花刹那间迸溅开，
见到叶童瑶天蓝色的长裙之上，犹如一朵血红的梅花绽放而开。呼呼呼！叶童瑶剧烈的喘气，低头看着苏凡，眼中满是恨意，额头之上血肉模糊，可眼中却对苏凡充斥着浓浓的恨意。以前他有多么相信苏凡，那么此时他的恨意就有多深。他那么相信苏凡，冒着巨大的风险将他从达摩峰放出，可苏凡却将他当成对付楚风的棋子，并且在关键时候几乎是毫不犹豫的直接就放弃了他。叶童瑶却要承受失去亲人的痛，他如何能不恨？苏凡，我现在恨不得生吃你的肉。叶童瑶声音嘶哑。星辰剑乃是楚风的灵气凝实而成，锋利无比，蕴藏着雄浑的力量，直接将苏凡头颅洞穿，径直插入了大地之中。砰！雄浑的星辰之力在苏凡身躯之中疯狂破坏，几乎是刹那之间，苏凡身躯就已经血肉淋漓。童瑶，你为什么不信我？苏凡瞳孔睁得大大的，充斥着无尽的痛苦。叶童瑶果然背叛了他。砰！突然，苏凡身躯承受不住雄浑的力量，直接炸开了，血雾翻涌，腥味扑鼻，令人直欲作呕。楚风挥手将血雾驱散，看了一眼呆呆站在原地的叶童瑶，面无表情地说道：查抄叶家，一切所得全部收入天极峰宝库之中，叶家之人留在叶家，不准踏出叶家大门一步，等候仙宗内阁发落。陡然间，叶家诸多嫡系之中有哭泣之声传出，并不是喜极而泣，而是暂时安全了。本来天极卫是要将他们全部押去仙宗达摩峰关押的，可进了达摩峰，他们还有几个能走出来？留在叶家就代表着叶家还有存在下去的希望，这份希望是叶童瑶的下跪以及那一剑换来的。老朽叶狂代表叶家全体人员拜谢圣子大恩。叶狂起身对楚风行了一个大礼。没错，楚风不杀他们，他们还要谢恩，因为他们的罪名是贪污，而且他们叶家确确实实贪污了，哪怕这是众所周知的事情，只是这次楚风将这些事情全部摆到了明面上罢了。拜谢圣子，拜谢圣子。近千叶家嫡系，哪怕有人神色憋屈，也只能跟着叶狂对楚风行大礼。楚风，我父亲呢？叶童瑶眼中升起一丝光芒。叶振川乃是此次重大案件的首犯，明日下午处斩，你可以前来观看。楚风声音冷漠。在得到九阳仙金和九阴仙金之前，叶童瑶最大的作用就是用来对付苏凡，其余的不值得他浪费过多的精力。叶童瑶眸光苦涩，看着楚风冷漠的背影，终究还是回不到曾经了吗？不过老祖说了，楚风之所以要斩了叶振川，是为了保护他，老祖说的是不会错的。楚风也不再理会叶童瑶，抬头看向天极卫首领道：之前你的表现不错，叫什么名字？天极卫首领身躯微微一震，立刻说道：启禀圣子，属下从小被封主收养，没有名字，代号为玄武，乃是天极卫玄军100人小队的首领。楚风微微点头。天极卫中很多人确实是柳无道收养的天赋异禀的孤儿，从小培养，对天极峰非常忠心。玄武，这次就由你负责看守叶家。楚风淡淡道，抬手拍了下玄武的肩膀，脸上露出一抹笑意。之前让你独自面对应天，受委屈了。玄武这位堂堂合体期巅峰的大神通者，此刻却是激动不已，首席竟然拍了他的肩膀。别看他是合体期巅峰，但他更明白自己在天极峰只是一个普通的小队长罢了，不出意外的话，以他的天赋，没有更多的资源倾斜，这辈子也就到头了。可楚风前途无限，能为少主效力，别说这受一点委屈，就是要玄武这条命，玄武也不会皱一下眉头。玄武腰背挺直，大声道：很好。楚风笑着点点头。这时柳梅走来，看了一眼应天，低声对楚风说道：师兄为何不留下苏凡的分身？楚风看到柳梅的目光，自然明白他在想什么，笑道：苏凡修炼的乃是上古禁忌法门元神九变，分身独立于真身之外，哪怕是师傅出手也找不到他的真身所在，从一个分身口中也得不到什么有价值的东西。楚风摇摇头，看向应天，眸中闪过一丝冷芒，道：而且对付这种傀儡太子，何须耗费过多的心机？从始至终他就没有将应天看在眼里过。原著中如果没有苏凡和应子月，哪怕身为太子，应天也根本没有登上皇位的机会。不是废物是什么？应天看到苏凡分身被杀后，本来才刚刚长出一口气，可听到楚风的话，瞬间就是勃然大怒，怒喝道：楚风，你一而再的羞辱本太子，本太子绝不与你善罢甘休。从来没人敢这样当面一而再的羞辱。践踏他的颜面，楚风眸光淡漠道：说实话，除了一个太子的名头之外，你真没有任何资格让本座看在眼里，要不是因为苏凡，你连当本座对手的资格都没有。不过现在本座心情好，可以给你一个弃暗投明的机会。
说出苏凡在哪里，本座保证，下一任奉天王朝的皇帝宝座由你来做。柳眉眸子充斥杀机，声音带着煞气。应天，你最好想清楚了，为了一个苏凡与我天极峰为敌，后果你承担不起。应天脸色阴沉，冷冷一笑，道：本座不明白你们在说什么，更不知道苏凡在哪里。他混入大内暗卫，乃是奉天王朝的头号罪犯。如果天极峰知道苏凡真身在哪里，也告诉本太子一声，本太子亲手斩了他。至于让苏凡混入大内暗卫之中，本太子却有失察的责任。如果楚风圣子想要借机上报内阁，悉听尊便。而今日的羞辱，本太子必定铭记于心，早晚必有后报。徐雷，带人走。说罢，应天转身就要离开叶家大宅。想走，经过本座的同意了吗？这时，楚风淡漠的声音响起：打了我天极卫的人，就想这么离开？传回仙宗，我天极峰的脸往哪里放？妙音，遵令。妙音仙机伸手，一股恐怖威压弥漫开，甚至有仙力蕴藏在其中，令天色陡然阴沉下来。应天只感到一股浩瀚的力量将他锁定住，连手臂都无法抬起一丝一毫。楚风，你想做什么？应天怒斥：我乃是王朝储君，你敢动我，后果你承担不起。别忘了，这里是奉天王城，不是你的天极峰。在内阁，王朝与主峰平起平坐，本太子的地位并不比你差多少。不，我不动你，只是想让你长点教训。楚风笑着摇摇头，抬脚缓步走向应天，淡淡道：之前你不是仗着太子的身份很狂很嚣张，还威胁本座的下属，你想做什么？应天眸中浮现一抹恐惧，一股强烈的不妙之感陡然浮现而出，猛然大喝道：徐雷，你还在看什么？快救本太子！谁敢动，当场击杀！柳眉煞气滔滔，怒喝一声，抬手之间一道光华杀出，将一名雷霆护卫以及坐骑雷霆雄狮当场打爆。遵令！玄武大喝一声，眸中带着激动之色，立刻带着所有天极卫将雷霆护卫军封锁。胆敢妄动者，立刻击杀，不必请示。嗨！这时，叶家老祖叶狂也是轻咳两声，一股可怕的威压瞬间弥漫而出，将空间封锁。道：圣子已经下令，只是封锁叶家，诸位在叶家打起来，我叶家万年基业就毁于一旦了。他说的是两方，可谁都能看出，叶狂已经是代表叶家，选择站在了楚风那一方。这时，叶家诸多强者也是上前，隐隐将雷霆护卫军的动向全部封锁。叶狂，你个老东西，吾乃是太子，代表王朝的颜面，你敢背叛王朝，就不怕被诛九族吗？应天怒吼：太子殿下，叶家对陛下忠心耿耿，对仙宗的忠心更是日月可见。叶狂淡淡道：其实身为大成期强者，在叶家巅峰时期，他与太子都是能平起平坐的，岂会害怕应天的威胁？更别说他已经彻底明白，现在唯一能救叶家的只有楚风了。啪！突然走到应天身前的楚风抬手就是一巴掌抽在他脸上。是谁给你的勇气来跟本座作对的？回去告诉天问皇帝，真想要与无极峰联手对付本座，就让他自己来，不必让自己的儿子一个个来试探，否则本座怕他的儿子不够多，不够本座杀的。啪！楚风眸光冷漠，抬手又是一个耳光抽了上去。王城城门口之上，殷红被凌迟，应天不去那边，却跑来跟他并没有多少交集的叶家这边，这是为什么？这种反常的反应，不可能仅仅是因为苏凡与应子月关系好，应天必然是得到了天问皇帝的指令，或者说是暗示。什么太子命令，没有天问皇帝的默认，应天这种傀儡太子，敢下令插手一个朝廷二品大员的事情？当朝的天问皇帝还没死呢，才是太子你就敢越过皇帝插手大臣的事了？你迫不及待想上位了，这是朝廷大忌。除非应天不想活了。应天虽然废，但还不至于愚蠢到这种地步，这点楚风还是能看清的。可看得越清，楚风就越能感受到帝王的无情无义，越发能感受到天问皇帝心机的深不可测。混蛋！混蛋！混蛋！楚风，我和你不共戴天，不死不休！应天疯狂咆哮，眼眶通红。堂堂王朝储君却被抽耳光，这是奇耻大辱。一个被抽过耳光的储君，还有资格登上帝位吗？也许有，但是很渺茫。而且应天很清楚，自己在天问皇帝眼中就是一个听话的傀儡。如果自己失去了作用，天问皇帝随时都可以换一个的。与我不死不休，你还不配？楚风淡淡道：师兄，要不就直接将他废了吧。这时柳眉充满煞气地说道：天问皇帝这只老乌龟别的不多，就是下的蛋多，废了这个他随时都能换一个。楚风失笑，看向柳眉，这个师妹还真是有些无法无天的感觉了。应天怎么说也是王朝储君，废了他
虽说天问皇帝也不至于与天机峰起正面冲突，但其他主峰却免不了拿来大做文章了，倒也不是不可以考虑。心中虽然有了决定，可楚风依旧装模作样的沉吟了一下，似乎在考虑可行性一般。虽说是个废物，但一条疯狗发疯起来咬人也是很烦。废了他，天问皇帝又敢拿本座如何？刹那间，应天脸色惨白一片。这时他突然想起，眼前这一位可是楚风吧？傲慢霸道，无法无天，做事不考虑后果，在整个宗门都是出名的。可偏偏他师尊又强横无边，乃是宗门大长老，多少强者恨得牙痒痒的，可就是拿他没办法。殷红被他公开凌迟，自己虽然是太子，可这一位如果真的来了脾气，将自己废了也并不是不可能的。楚风，你不要乱来，我是王朝太子，是经过仙宗内阁册封的。应天战战兢兢地说道，废了我，后果很严重的。你放过我这次，我保证以后绝不再跟你作对。刹那间，应天恐惧了，态度直接来了个180度大转弯。他真的害怕了，这是一个强者为尊的世界，就算太子之位没有了，可只要有实力，身为皇室的他依旧可以当一个逍遥王。可没了实力，他就真的什么都没有了。一个废人也绝不可能继续坐在太子之位上。哦，你不是说要跟我不死不休？楚风眉头一挑，笑道，看来原主傲慢霸道，无法无天的名头还不是全然没有一点好处的。最起码现在就将应天吓了个半死。是我糊涂了，这次是我的错，我跟你道歉。应天脸色惨白，眸中满是屈辱地说道，虚伪，当面一套背后一套，难怪可以跟徐霸天当朋友。柳眉冷冷呵斥道，师兄，这种小人还是废了吧，看着都烦人。这一刻，应天想大声哭出来。为什么怎么说都是错的？无极峰是专门出这种蛮横不讲理的弟子的吗？以前还只有一个楚风，现在他的师妹比他更难缠，动不动就要杀人，一点规则都不讲了。谁出来？这时妙音突然冷喝一声，翻手一巴掌拍向苍穹，天穹直接塌陷出一个漩涡大洞。妙音公主，手下留情啊，我这把老骨头可经不起你折腾了。一个穿着白褐黑袍官服的驼背老者从漩涡中走出，脸上笑眯眯的道，老朽只是前来想给圣子和太子说个和，大家都是仙宗当代精英天骄，自家人打生打死，未免让外人看了笑话。驼天祥，你这个老东西，我还以为你死了。妙音仙姬眸中闪过一抹忌惮，转头对楚风道，少主，这个老东西是天问皇帝的老师，乃是奉天王朝的内阁首辅。天问皇帝闭关的时候，名义上是身为太子的应天主政，可实质上大权在他手中，他才是天问皇帝真正的心腹。楚风眸子微微一动，道，帝师驼天祥，我知道他，日极峰驼家的弃子，加入了天问皇朝，得到了上一任皇帝的重视，乃是天问皇帝的老师。驼天祥这个老东西竟然都被请出来了，他记得原著中奉天王朝也遇到过一次重大的危机，那也是天问皇帝唯一出手过的一次。而在那一次，同样给他留下深刻印象的就是一直表现得平平无奇的驼天祥了，竟然展现出了超越天问皇帝的实力，斩杀了一位真仙。当然了，原著后期天问皇帝才是巅峰人物，可驼天祥在其中的作用是绝对无法无视的，抛开其自身的实力，乃是天问皇帝最重要的智囊和帮手。最重要的是，他是日极峰驼家的人。日极峰凌云仙宗7大主峰之一，而且与天极峰不同的是，日极峰历代峰主全部姓驼，日极峰的强者大多数也姓驼。驼家是盘踞在凌云仙宗之内的一个庞然大物，任何人都无法忽视驼家的力量。楚风甚至怀疑驼天祥是仙宗那边派来监视奉天王朝的，毕竟虽然名义上是王朝自治，但仙宗怎么可能一点都不插手？不过因为天问皇帝深不可测的手腕，竟然将驼天祥折服了，成为了他最重要的帮手。天祥首辅，本座也是久仰你的大名，如雷贯耳啊。楚风淡漠道，这次来到奉天王朝，师尊就嘱咐过，让楚风一定要去拜会您老人家，没想到第一次见面，您竟然是代表天问皇帝来跟我天极峰作对的。楚风圣子，回去记得替老朽转告吴道师兄，多谢他的挂念，我这老东西再多活几年没问题。驼天祥依旧是笑眯眯的，老朽这次前来与皇帝陛下无关，是老朽自己来的。奉天王朝乃是仙宗下属，效忠的乃是整个仙宗，怎么会与什么无极峰勾结，跟天极峰作对呢？奉天皇室与天极峰历代交好，苍天为证，陛下绝没有与天极峰过不去的心思。哦，这是天问皇帝让你跟本座说的。楚风笑道，可本座来到皇室，可是感受到了皇室对我满满的诚意啊。先是让殷红在圣天楼代表皇室当众挑衅本公子，然后又冒出个太子殷红，连亲卫军都派出来了，现在竟然连您这位帝师当朝首辅亲自来说和，真是让本座受宠若惊啊。
这时，驼天祥突然一挥手，一股神秘的玄奥朝楚风覆盖而来，隔绝住了一切外界的探视。楚风首席，既然话都说到这个份上，那我这把老骨头也就不跟您遮遮掩掩了。驼天祥脸上的笑意消失，神色严肃起来，朝凌云仙宗的方向看了一眼，道：想必到了此时，楚风圣子，你应该也意识到，苏凡能从达摩峰越狱而出，这件事大有文章了吧？达摩峰是什么地方？宗门禁地，其中镇压着无数魔头、异族神灵、真仙级，甚至往上的更强者，乃至接近仙帝的无上存在，也许都被镇压在其中。那里绝对是仙宗强者最密集、看守最严格的地方。可苏凡被你亲自下令打入达摩峰之后，却从其中越狱出来，你觉得你的未婚妻，哪怕拿着你的圣子令牌，甚至加上他后面的徐霸天，真的有本事做到吗？如果这么容易的话，仙宗早就被灭掉了。所以这背后大有文章，仙宗之内能做到无声无息的将苏凡从达摩峰放出，甚至让他不留痕迹的逃出的人不超过5个。楚风眸子微微眯了起来，淡淡道：所以你到底想说什么？驼天祥沉声道：悟道师兄想必也意识到了背后的事情不简单，所以才提前将天极峰一部分的力量交给了你，确保你的安全。这种情况下，圣子你要公开处斩叶振川，大张旗鼓的来王城，要处置叶家。陛下迫于外部压力，也不得不装模作样的象征性表态。可陛下也左右为难，并不想跟天极峰为敌，否则的话，我奉天王朝怎么说也是一方诸侯。如果陛下不想让殷红死的话，圣子想要凌迟殷红，恐怕也没有那么简单吧。楚风神色微微一凝，心下也不由得微微一震，他果然还是有点小看天问皇帝了。那一位的心机对局势的洞彻，他想象的还要深得多。其实楚风圣子你囚禁叶振川，要将他公开处斩后，老朽我就一直在关注你了。驼天祥沉声道：如果不是圣子刚才让太子殿下转告陛下那番话，老朽是绝不会亲自出面的。圣子对我奉天王朝的误解太深了，陛下也有他的难处。楚风淡淡道：所以你或者说你背后的天问皇帝就想要左右横跳，当一个墙头草，两不得罪，一边庇护着苏凡跟本座作对，一边还想得到本座的谅解。楚风眸子变得冷漠起来，你们是不是觉得本座软弱，天极峰处于下风，觉得我们好欺负？楚风圣子，你误会陛下了，也误会老朽我了。驼天祥苦笑一声，我们奉天王朝只是仙宗附属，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根本没得选了。所以陛下不是废了殷红和殷雪，还把自己的亲生儿子殷红给你凌迟出气了吗？可您不能再将王朝的储君，陛下的大儿子给废了。楚风淡漠道：废了也就废了，本座咽不下这口气。无极峰和宗门深处那一位想要跟本座过不去也就罢了，本座暂时奈何不得他们，可你们奉天王朝吗？楚风冷冷一笑，没有多说。王朝是和主峰平起平坐，但那只是明面上的，附庸永远都是附庸。驼天祥苦笑不已，说道：那么圣子想要什么？只要我奉天王朝能拿得出来，我全力向陛下争取。太子殿下真的不能再废了，否则皇室威严就真的一点都不剩了。答应本座3个条件，这件事本座就当没有发生过。对于皇室庇护苏凡，我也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楚风道：什么条件？圣子请说。第一，本座还缺一位能上台面的贴身侍女，本座看殷子月就不错。楚风淡淡道：圣子，这你还真是为难老朽了。驼天祥苦笑道：子月公主天赋异禀，能力出众，深得陛下喜欢，而且让她去给你当侍女，公主未必同意啊。驼帝是开玩笑了，本座相信你有这个本事的。楚风淡漠道：第2个条件，下一次内阁会议即将召开，师尊想要开启诸神秘境，还请奉天王朝在会议上大力支持。当然了，我天极峰也不会白白让陛下出力，可以给予王朝3个进入秘境的名额。嗨，诸神秘境，这个条件老朽无法回答你。驼天祥脸色骤然微微一变，突然疯狂咳嗽起来，看起来似乎有些命不久矣一般。天祥前辈，您可要照顾好身体，没事就多待在府邸中休养，外面天气寒冷，以免受了风寒。楚风笑道：至于第3个条件，本座还没想好，就当天问皇帝欠本座一个条件好了。可嗨，老朽身体不适，可嗨，老朽先，可嗨，跟陛下商量一番，再给圣子答复，可嗨。驼天祥咳得脸色涨红，完全停不下来，转身快速离去，似乎生怕楚风再提出什么不可思议的条件一般，迅速消失在了楚风的视线中。很快，驼天祥飞到皇宫中，咳嗽才停了下来，脸色变得凝重起来，驼背也瞬间挺直。真是一个胆大包天的家伙，天极峰又出了一个妖孽，这一代的仙宗更热闹了啊！驼天祥整理了一下衣衫，大步走入宫殿中，哪还有丝毫老迈无力的样子。
另一边，师兄，驼天祥跟你说什么了？柳眉好奇问道。也许只有在楚风面前，他才会露出这副模样。什么都说了，又像是什么都没说。楚风揉了揉柳眉的头，淡淡道：一个活成精的老东西，想从他口中抠出点东西，太难了。柳眉皱了皱眉头，声音中带着煞气。驼家的人不是都很耿直，脾气火爆的吗？怎么出了这么个阴险的老东西？要不我想办法干掉他。不过这个老家伙实力我看不透，刚才妙音公主一掌，竟然都伤不到他。柳眉眉头紧皱着，似乎真的在琢磨怎么弄死驼天祥。妙音仙姬看的都是忍俊不禁。楚风失笑道：没必要干掉他，他的存在也许对我天疾峰还有些好处。柳眉眉头皱得更紧了，师兄又在说一些他听不懂的话。那要不干掉这个应天吧，我亲手废了他。柳眉眉间带着煞气，跃跃欲试起来。应天看得都要崩溃了，一直处在妙音仙姬的控制中无法挣脱，眼巴巴地看着驼天祥到来，又很快急匆匆地离开了，甚至都没看他一眼，为什么不把他带走？应天确信柳眉是真的想废了他，一个可怜的傀儡而已。妙音，放了吧。楚风摇摇头，淡淡说道：现在哪还有兴趣跟应天折腾？好的，少主。柳眉很失望道：那师兄，我以后再找机会干掉他。应天一被妙音仙姬放开，几乎是连滚带爬的迅速飞离了叶家大宅，仿佛这里是地狱一般，看得楚风哑然失笑。就这么点胆色，也只能在玄武这种小人物面前装一下威风了，难怪原著中会成为应子月的傀儡。在天仙阁中，应子月面对他的强势镇压，可是脸色都没变多少，也没放什么无谓的狠话。单单这一点，就远远不是他这个亲哥哥应天能比拟的。应子月听到让他来给我当贴身侍女，表情一定很有趣吧？楚风眸光变得深邃起来，这一次也算是他重生到来后第一次与苏凡碰面。不得不说，苏凡表现出来的潜力确实令他有些忌惮。才从大魔峰中逃出来没多久，实力就已经恢复大半，而且还修炼成了元神9变，给他制造了不少的麻烦。这种气运之子果然不能大意。诸葛家族，噗！一名中年沉浮在苍穹之间，气势极其恐怖，一巴掌将诸葛家大门前的牌匾震落，冷冷道：诸葛静月，1个月时间过去了，限你们3日之内拿出100万上品灵石，或者搬出大宅拿房子抵债，否则别怪我不客气。诸葛静月站在大门口，面无表情道：岳中猛，我父亲在世之时对你月华帮有巨大的恩情，你们就是这样报答我诸葛家的吗？诸葛雄如果在世，我自然会报答你们诸葛家，可他不是因为你这个扫把心死了吗？岳中猛冷冷道：我月华帮因为与你诸葛家的关系，押送的天材地宝和货物也是屡屡被抢，损失惨重。诸葛静月，我已经很给你们诸葛家面子了，到现在才上门要债，我只给你们3天时间，否则后果自负。说罢，岳中猛转身迅速消失在了空中。直到岳中猛的身影消失后，一直面色惨白的诸葛静月身躯才摇晃了一下，精疲力竭，竟是险些摔倒在地上。这时一批人才从诸葛家大门后走出，一个合体初期的家伙，以前在我诸葛家面前连屁都不敢放一个，现在竟然敢上门逼债，还打落我诸葛家的大门牌匾。一个年轻男子咬牙说道：何止是月华帮，还有连家、孟氏商行等等，以前老祖在的时候舔着脸来我诸葛家，现在呢，将我诸葛家一大批珍贵的资产都抢走了。要是老祖还在，甚至哪怕还有一位族内合体期强者活着，我们诸葛家何至于沦落到这种地步？没办法，谁让咱家有一位贞洁烈女呢？一个女子说道：什么贞洁烈女，扫把星一个！诸多年轻男女你一言我一语，当着诸葛静月的面就议论起他来。够了！这时诸葛静月怒喝一声，金色神芒爆发，直接将诸多年轻男女镇压下去。诸葛瑶，你刚才说谁是贞洁烈女？诸葛静月走到那名女子面前，眸中带着杀意。我没说你。诸葛瑶脸色变得苍白，战战兢兢地说道。没想到这次诸葛静月竟然会直接爆发了。还有你说谁是扫把星？啪啪！诸葛静月声音冰冷，瞬间出手，分别给了他们一个耳光。以他的实力，对这些家族内的年轻嫡系出手，他们根本没有反抗的资格。诸多诸葛家年轻人敢怒不敢言，直到诸葛静月走远后，诸葛瑶突然咬牙大声对诸葛静月道：诸葛静月，我说你是贞洁烈女有错吗？如果你不是因为你的身体，老祖怎么会选择强行渡劫？你父亲诸葛雄怎么会为了老祖渡劫，买下那么多珍贵的渡劫物品，导致家族欠下那么多的债务？你要是早点选择将身体交出去，现在诸葛家一点事都不会有。有了诸葛瑶带头，其余年轻人也纷纷大声道：没错，你就是扫把星，家族里的长辈全都被你害死了，
我爷爷也因为你才丧命的，还有我祖爷爷。有本事，你将我们全都杀了。反正仙宗供应商的资格没拿到，被赶出了诸葛家大宅，我们什么都没有，离开王城也是死路一条。这时，诸葛敬月的脚步停滞住，呆呆地站在原地很久，声音才传来：是我欠你们的，很快我会全都还给你们。不过从今以后，我们恩断义绝，再没有任何的关系。很快，诸葛敬月的身影消失在了原地。此时，诸葛家深处一个偏僻的角落院子中响起一声低沉的咆哮：楚风，我一定要将你碎尸万段！叶童瑶，你竟然背叛我！噗！院子中，苏凡眸中满是怨毒之色，嘴角挂着鲜血，披头散发，身躯上散发着黑气，犹如一尊魔头一般。房间内如同废墟，一切家具都被苏凡肆虐的气息摧毁殆尽。小凡，控制住心神，小心走火入魔。你还没看出来，楚风就是在故意打击你的心神和意志，叶童瑶只不过是被他操控了。黑界内，严老大喝一声，茫茫天鹰在苏凡识海中散开，才将濒临走火入魔的苏凡意识拉了回来。严老，童瑶背叛了我，一定是他告诉楚风我还在王城之中，而且会去叶家带他走，否则的话，楚风不可能出现的那么快。苏凡声音低沉嘶哑，他恨。叶童瑶插入他头颅那一剑，最后那冰冷决绝的眼神，全都通过分身传了回来，令他心痛的几乎窒息。被所爱的人背刺，撕心裂肺。严老沉声道：大家都没预料到，楚风竟然会那么快就打破了心魔情障，而且突然产生了那么大的变化，竟然连叶振川都要斩了。叶童瑶你也了解，只是一个天真的女孩子，根本没经过什么挫折，在这种情况下被楚风威逼胁迫，做出什么事都不奇怪。倒是你，绝不能被这件事影响到心神，明天还要去凌云仙宗救叶振川。叶童瑶拼死救了你，这是事实，他可以对你不仁，但你不能对他不义，否则的话，你在那些人眼里就没有利用的价值了。现在必须让那些人看到你的潜力，你可以对付楚风，他们才会帮你。苏凡低吼一声道：可是严老，我不甘心啊。苏凡，你要记住，只有成为至强者，你才有做选择的权利。严老淡漠道：现在你还很弱，想要得到一切，就不惜一切代价的去变强吧。苏凡喘着粗气，眸中满是血丝，犹如一只择人而噬的野兽一般，良久之后才缓缓恢复平静，道：严老，是我失控了。今日我苏凡对天发誓，当我踏上巅峰，要让楚风为今日的事付出100倍、1000倍的代价。不错。严老很满意的说道：叶童瑶虽然背叛了你，但依然对你很重要，有机会最好将他带出来，他的玄阴媚骨配合上9阴仙经、9阳仙经，妙用无穷。这次事情之后，我就带你去仙王秘境，将这2种仙经拿到手。强者不要拘泥于一时的得失。上古之时，万劫仙帝历经10000次大劫难，失败了无数次，最终才得正仙帝之道。仙帝之路从来都不是一帆风顺的。苏凡点头道：我明白了，严老，我现在就去找紫月，将圣天草拿到手，再打造一具魔王分身，哪怕正面对上楚风，我也有一战之力。有人来了，严老淡淡道。这时诸葛敬月推开房门走了进来，当看到散乱的房屋以及披头散发、嘴角带血的苏凡时，眉头微微一皱。修炼出了些小差错，见谅。苏凡笑道：敬月，这次真是麻烦你了。那个楚风派人在整个仙宗各大王朝疯狂搜捕，要不是你，我还真不知道躲在哪里好。他一定想不到我竟然会躲在他眼皮子底下。他跟诸葛敬月是在一次秘境之中认识的，一开始的时候为了争夺一株天才地宝而战斗，同为神丹初期，却打得不相上下，可以说是不打不相识。诸葛敬月面容恢复平静道：楚风，我就是为了这事来找你的。很抱歉，我这里你不能再待下去了。苏凡面容微微一变，可很快就勉强笑道：难道你也畏惧楚风的威势，害怕被我连累你？你放心，我不会拖累你的。过了今晚我就会离开。诸葛敬月摇摇头道：来不及了，你现在就得走。我已经派人去集天宫禀报楚风圣子，你就再隐藏在诸葛家之中，最多1个时辰，楚风和天极卫就会赶到，你赶紧离开吧。敬月，你在跟我开玩笑吗？苏凡的笑容直接僵住了。诸葛敬月面无表情道：你知道我从来不开玩笑。为什么？苏凡呼吸急促，握紧双拳，声音陡然变得嘶哑起来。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我要救诸葛家，我不能让家族因为我而覆灭。诸葛敬月眸中闪过一抹苦涩，不过很快又恢复平静道：我已经决定成为楚风的炉鼎，下次再见面，我们就是生死之敌。1个时辰后，我会亲自带人追杀你。现在你走吧。轰！苏凡身上气势无法抑制的轰然爆开，
直接将房屋掀翻，双眸尽是骤然变得血红起来，低吼道：“诸葛敬月，连你也要向楚风下跪？叶童瑶背叛我，现在连你也背叛了我，要从背后捅我一刀。”接二连三的背叛令本就伤势严重的苏凡心神承受不住了，道心混乱。黑界中严老的声音骤然响起，道：“苏凡，你被魔王之血影响了，冷静，现在不是计较这个的时候。苏凡，我们只是普通朋友，我庇护你多日，已是仁至义尽了，何来背叛一说？”诸葛敬月眉头微皱起来，这就是背叛，背叛我的人都不得好死。苏凡猛然咆哮一声，血眸变得猩红，低吼一声：“癸水之体，你既然要给楚风当炉鼎，便宜了楚风那个畜生，还不如给我享受一番。”轰！刹那间，苏凡猛然近距离一拳轰出，径直对准了诸葛敬月洁白的额头。苏凡，你疯了吗？黑界中严老怒吼起来：“你已经被魔王精血干扰了心智，醒来，醒来，醒来！”黑界发光，严老的声音不断在苏凡脑海中炸响。可是这一次，苏凡已经被接二连三的打击冲昏了头脑，道心紊乱，加上魔王精血的干扰，有着彻底入魔的迹象。严老的怒吼没有丝毫的作用。杀！杀！杀！苏凡低吼，双眸血红，一拳轰出，魔气滔天。苏凡，你入魔了！诸葛敬月眉头一皱，眸中闪过一抹怒意。他很讨厌别人提及癸水之体，不过这次终究是他有愧于苏凡，也就并没有第一时间还手，脚尖轻点地面，身躯往后倒退。入魔，嘿嘿，宁愿我负天下人，也不让天下人负我。诸葛敬月，你不是要去当楚风的炉鼎吗？那不如先让我享受一下癸水之体的美妙之处。苏凡的笑声充满魔性，异常邪恶，身躯毛孔中不断冒出魔气，很快将整个房间覆盖在其中，干扰诸葛敬月的心智。轰！苏凡拳头如影随形，紧跟诸葛敬月洁白的额头，魔气滚滚，破坏力可怕的惊人，空间都在拳头下变得扭曲。肉眼可见的，哪怕拳头还没轰击中诸葛敬月的额头，可他额头毛孔在强大的压迫感下，竟是泌出一丝丝鲜红的血液。这时，周遭被魔气覆盖的空间内，竟是出现一对对男女，正做着那美妙的事情，发出靡靡之音。哪怕诸葛敬月知道都是魔意制造而出的幻象，可这栩栩如生的画面却对他的心神形成极大的干扰。更别说苏凡的战力之恐怖，他是与之交手过的，绝对可以逆斩神丹巅峰，绝不是他可以小心大意的。苏凡，你过了！诸葛敬月运转功法，身躯弥漫金光，眸子恢复清明，怒喝一声：“战神法相！”震！轰！一尊高大战神之影冲天而降，杀入滚滚魔气之中，将无数男女幻象全部击毁，无尽威压浮现，镇压一切。呵！诸葛敬月周身发光，一拳杀出，战神之影如影随形，一拳轰杀而出，金光刺目，战意滔天。砰！拳拳相撞，发出一声沉闷的对撞，小院子直接被掀翻，化为齑粉。轰！无尽威压弥漫开，苏凡倒退3步，诸葛敬月却是连连倒退10几步，脸色微微苍白。在魔王精血的加持下，入魔的苏凡战力远超曾经，可此刻他的身躯毛孔却不断有血液在溢出。魔王之力远远不是此时才神丹初期的苏凡可以承受随意使用的。苏凡，速速镇压魔意，否则魔意入侵心神，悔之晚矣。严老声音焦急无比：“你不要忘了，这里是诸葛家族的地盘。”嗡嗡，一尊高大的魔影在苏凡背后缓缓站起，仿佛连接了苍穹，贯通了日月，高大无边，滚滚魔气弥漫开。嘿嘿嘿！苏凡发出诡异的笑声，声音充满魔性，直接灌入诸葛敬月的耳朵之中，令他脸庞发红，脑海中不由自主地浮现出一幕幕令人脸红的场景。敬月，我来了！苏凡压根不理会严老，俯身冲杀而出，魔王之影更是抬掌震杀向诸葛敬月。苏凡，我真是看错你了，今日之后，你我谁也不欠谁的。你走你的阳关道，我走我的独木桥。诸葛敬月哪怕脾气再好，此刻也怒了，低喝一声：“战神之矛！”杀！杀！杀！战神之音入耳，将脑海之中的无数靡靡之音震杀。一柄金矛出现在诸葛敬月手中，轰然投掷而出，直接将魔影手掌贯穿。可苏凡一掌却直接将诸葛敬月轰飞。噗！诸葛敬月吐血，身躯将一座阁楼砸塌。嘿嘿嘿，敬月，我来了！苏云笑声邪恶，直接俯冲向阁楼之中。可此时，一声声怒喝在诸葛家中炸响。此处的动静终于惊动了诸葛家族中的化神7强者。身为曾经的顶尖家族，虽然大成老祖和合体期大神通都陨落了，可依旧不是一个神丹期可以在这里放肆的。邪魔，受死！震杀！轰！刹那间，
就有5只化神大能的大手自苍穹显化，威能恐怖，轰然震杀向入魔的苏凡。大手还没震杀到，那种恐怖的肃杀之意就令苏凡疯狂吐血，直接自半空中被压落，狠狠砸落地面。化神期比神丹初期要高出2个大境界，更别说诸葛家族中的化神期可并不只是普通的化神期，化神巅峰都有2位，哪怕再妖孽的天才也不可能跨越数十个大境界，以神丹初期对决化神巅峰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更别说苏凡面对的是5尊化神期大能。严老，救我！这一刻，在恐怖的威压下，苏凡眸光终于短暂的恢复清明，可浓烈的肃杀之意却令他几乎窒息，死亡危机弥漫心间。这已经不是此刻的他可以应对的局面了。小凡，你太冲动了！严老叹息一声，黑界突然发光，将苏凡的身躯覆盖。这一刻，他的眸子像是变了一个人一般，变得威严无比。跳梁小丑也敢放肆！苏凡背负双手，冷喝一声，5只大手似乎受到重击，同时站立在苍穹间破灭开。何方残念，胆敢在奉天王城放肆！这时，一个冰冷的女声自苍穹间炸响，一只雪白大手铺天盖地，挤满无边苍穹自虚空中伸出。这一刻，极天宫中的圣天楼也在发光，似乎感受到恐怖的外敌入侵，随时都会腾空而起，镇压一切邪魔。楚风，得饶人处且饶人。苏凡声音冷漠而威严。须知因果轮回自有定数，坏事做尽，报应迟早会到的。苏凡周身发光，身后空间扭曲，身躯瞬间消失在了漩涡之中。雪白大手猛然撕裂空间，杀入虚空之中，可苏凡的身影却已经消失在了虚空乱流之中。还请少主恕罪，附身苏凡的魔念，生前的境界恐怕已经超越了仙级，他一心想逃，妙音实力低微，奈何不了他。苍穹间，妙音半跪在楚风身前，脸色忏愧地说道：“这不怪你。”楚风摇头笑道，屈身将妙音扶了起来，道：“这个残念的境界，何止是超越了仙境这么简单？你奈何不了，他也是正常的。”严老，楚风看向被撕开的虚空，眸光深邃而冰冷。这一位生前的实力，又何止是超越仙级那么简单？放在上古时期那个黄金大士，这一位都是最顶级的存在。苏凡得到黑界，或者说得到这一位的帮助，才是他气运鼎盛的最大表现。我倒要看看，你那虚无缥缈的气运，到底还能帮你支撑多久？楚风眸光冰冷，这是第一次苏凡的真身暴露在他眼前。他相信很快就有第2次、第3次。楚风从不相信什么虚无缥缈的天命，他只相信只要自己的实力足够强，只要苏凡胆敢出现一点点失误，那么他就会毫不犹豫地将苏凡彻底斩杀，一点机会都不留给他。因果轮回，那是弱者才相信的东西。楚风声音不大，却响彻苍穹。本座从不信命，如果真的有所谓的命运，本座就用拳头彻底将命运轰碎。威严、霸道、嚣狂，不敬天，不敬的只尊自身。说出这番话后，楚风心中隐约有所感悟，道心通明，浑身仙骨在发光，如同一位先帝降临世间。苍穹之间，仙音缭绕，飞禽走兽在奔走，天降甘霖，地涌金莲，异象连连。师兄好强，好帅！柳眉在心下自语一声，看着楚风，脸不自禁又红了。而这一刻，身为大成期巅峰，半步踏入仙级的妙音仙姬，却是震撼到了极点。少主顿悟了，道心通明，圆润自如，这是很多真仙都做不到的境界。妙音震撼到了极点，看着楚风，心下充满了羡慕，简直不知道说什么好了。多少天骄修炼千百年都无法顿悟一次，起码他修炼到了如今的大成期，至今都没有顿悟过一次。可没想到，今日楚风给他表演了一出原地顿悟，一身仙骨，这天赋也太恐怖了。哪怕楚风是少主，妙音也忍不住在心下吐槽一声：大家都是人，可人和人之间的差距咋就这么大呢？楚风圣子！诸葛静月脸色苍白的从废墟之中爬起，抬头看向楚风，眸光很复杂，既有着对楚风的敬佩，也有着其他的诸多情绪。这就是自己即将成为他炉鼎的男人吗？很强，强的可怕。也许自己成为他的炉鼎，也不算是玷污了自己吧。毕竟苏凡比自己要强一些，可在他面前翻手就被镇压了，更是被四处追杀，无处藏身。委身于这种男人不丢人。诸葛静月很要强，非常要强，他自身的天赋和战力也足以支撑他这份高傲。这也是那么多王朝权贵、顶级强者，其中甚至不乏大成巅峰乃至是真仙强者在幕后施压，可他却咬牙死撑着没有屈服的原因。因为他发自心底的认为，他迟早可以超越他们，迟早会比他们强，自己凭什么要臣服在他们的身下？甚至这一次，如果不是家族因为自己强者陨落殆尽，家族面临灭门灾祸，加上妙音那一番话，
诸葛敬岳也根本不可能选择当楚风的炉鼎。此时他心底却对楚风隐隐有些服气了。妙音很快回过神来，大成期巅峰的威严感弥漫而开，冷声道：天疾风圣子在此，胆敢出言打扰者，株连10族。声音被控制得很巧妙，避过了楚风的所在，炸响在方圆千里。嗡！极天宫中，圣天楼通体震纹复苏，滚滚仙气弥漫苍穹，威压无穷，仿佛是一尊仙王在缓慢苏醒，要镇压9重天。方圆千里空间被镇压，哪怕有大成期强者胆敢动弹，也要被当场镇杀。这一刻，奉天王朝中无数强者、老妖怪被惊动，纷纷投来神识。当然了，并不敢靠近楚风，只是远远注视着，心底满是震撼。在苍穹之间顿悟，这是什么样的妖孽？皇宫之内也有可怕的存在被惊动了。老师，这小子的天赋恐怕比你说的还要妖孽一些啊！你驼家那个妖孽想要争一争圣子之位，恐怕有对手了。皇宫深处，高大的金色皇座上，一尊被仙气笼罩的高大男子轻声笑道。在男子面前，正是内阁首辅驼天祥。驼天祥摇头失笑道：陛下，成与不成，那是他们年轻一辈之间的事情。我老了，替陛下管着皇朝内这些事情，就已经焦头烂额了，管不了这些事情。不过这楚风表现得越妖孽，那个苏凡在他面前毫无招架之力，仙宗深处那一位恐怕就坐不住了。柳无道那个老东西，因为当年那件事情，可是一直耿耿于怀啊。天问皇帝笑骂道：你这个老家伙，又跟我叫苦，多少人做梦都想坐在首辅这个位置上，你还天天来跟朕叫苦。你以为朕不知道你天天躺在家里跟那些小妖精嬉戏，外面都在传你老糊涂了，越活越好色。朕不过闭关3年，你看看现在皇朝成啥样了，一个个大族，朝廷重臣心怀鬼胎，皇室那些皇子公主各种勾结内外。驼天祥笑道：这不就是陛下想要让仙宗深处那一位看到的吗？我们奉天王朝越乱，表现得越无力，他就越放心，会专心去对付柳无道那个老东西。天问皇帝声音变得低沉起来，道：是啊，让他们去斗吧，越乱越好，全都斗起来。柳无道那个老东西让楚风亲自来奉天王朝找供应商，估计也是想试试我皇室的反应。一个小小的苏凡还不至于让柳无道放在眼里。老师，那个楚风不是想让紫月给他当贴身侍女吗？就随他的愿。还有开启诸神秘境。天问皇帝冷笑2声，开启起来也好，不过仙宗深处那个家伙恐怕不会轻易开放，就让柳无道跟他去斗吧。倒是楚风这个小家伙，你要多关注一下，一身仙骨，上古那个黄金大世都没有出现过的妖孽体质，万年一次的仙宗大比就要开启了，各大超级仙宗都卯足了劲，大陆妖孽辈出，压箱底的东西都拿出来了，就是为了这次将凌云仙宗的风头压下去。还有紫月那个朋友苏凡，头顶气运冲霄，能拉就随手拉一把。老师，咱们奉天王朝可不能什么都不做啊，这个热闹的黄金大事咱们也要掺一脚。说罢，天问皇帝的身影瞬间消失在皇座之上。恭送陛下。驼天祥躬身行礼，随后叹了口气，真是个多事之秋，陛下这是不想让我安然养老啊。随后他传音道：管家，再给我招收100位年轻漂亮的少女，记住动作要大，最好让整个仙宗都知道。嗡嗡嗡。突然漫天灵气凝聚向楚风，化成一个大漏斗，疯狂灌入楚风的身躯之中。楚风浑身仙骨发光，无尽星辰在身周汇聚，一个小号楚风从丹田中飞出，吞吐漫天灵气，一颗硕大的星辰缓缓在楚风丹田之处开始凝聚。可良久后，星辰却迟迟无法汇聚成功，灵气浓度竟然不足。少主修炼的极星天王诀到底是什么逆天功法？妙音仙姬倒吸一口冷气，立刻从戒指之中取出1万枚上品灵石，投入楚风凝聚的灵气漩涡之中。这奉天王城可是这片浩瀚大地之上灵气最充裕的地方，可是竟然无法支撑才因变期第1重的楚风修炼。我听师尊说过，按照历代封主的推演，极星天王诀修炼极其耗费灵气，在因变期就要凝聚9颗真正的星辰，这样才能沟通星空深处的9星，在达成9星连珠之后，接引无边星辰之力，才能突破智化神器。柳眉脸色凝重地说道：传说太古之时，创造极星天王诀的古仙，一颗星辰就可以孕育出一个真正的大世界，孕生万物。师兄应该是要凝聚第1颗星辰了。我的天，在因变期就要凝聚星辰。妙音倒吸一口冷气，砰砰砰。这时妙音投入灵气漩涡的1万枚上品灵石开始疯狂破碎，浓郁的灵气不断被小楚风吞入腹中，星辰开始不断凝实，一股可怕的威压也随之弥漫而出。砰砰砰，眨眼之间1万枚上品灵石就破碎了1大半。我这里还有3000枚上品灵石。柳眉说道，毫不犹豫地从储物戒中取出灵石，投入了灵气漩涡中。
身为真仙弟子，他也是有一些积蓄的。妙音仙子看的都是浑身一颤，1万枚上品灵石啊，对他来说都是不小的数目，足够他修炼很长一段时间了。这尼玛真的是鹰变期在修炼，这哪里是功法啊，这简直是个吞金兽，这还是凝聚第1个星辰，要将9颗星辰都凝聚而出，一个王朝顶级家族都要破产啊！下方诸葛静月都是看呆了，1万枚灵石啊！诸葛家族也是王朝顶级家族了，可在家族鼎盛时期，身为家族顶级天骄，他也只能领取到10枚上品灵石而已。别看他争取仙宗供应商时，一开口就是几百上千万枚灵石，可这些灵石绝大部分又要用来采购天材地宝，后面还有无数人。这种功法就是给诸葛家族，恐怕他们也根本修炼不起，没钱没灵石，拿什么来修炼？砰砰砰，灵石不断破碎，星辰逐渐凝实，最后彻底化为实质形态，在小号楚风的元婴身旁漂浮。轰！这一刻，漫天星辰似乎都闪烁了一下，仿佛在跟小号楚风相互呼应。楚风从顿悟中回过神来，睁开眼睛，一道星辰神芒从眼中一闪而逝，将极星神鹰收回丹田之中。一拳就是1颗星辰的伟力。楚风喃喃自语，一拳轰出，身前空间直接被打爆，出现一个巨大的漩涡。这就是极星天王诀吗？不愧是太古时期古仙修炼的功法，鹰变2重境，我现在一拳打爆一个普通小化神应该不成问题，就是修炼有点费灵石啊。楚风自语着，也有点头疼起来。鹰变期之前修炼极星天王诀，虽然也很耗灵石，但每个月天疾风供应的灵石，加上候补圣子位置的额外补给，足足有500枚上品灵石，倒也勉强够用了。可现在才凝聚第1颗星辰，就用了13000枚上品灵石，这是个什么概念？一个普通修炼者从炼气期一路修炼到化神期，而且还是不弱的化神，恐怕也就差不多用这些灵石了。而他鹰变期修炼1重天，基本上就要耗费一个不弱的化神。此刻楚风才看了一眼自己的储物戒指，想象之中的富有并没有出现，上品灵石寥寥无几，3两成堆，加起来勉强800-900枚。中品灵石和下品灵石倒是不少，加起来有个4-5万枚左右，是平时楚风用来赏赐极星峰上的杂役的，折合起来也勉强有300-400枚上品灵石吧。身为候补圣子，天疾峰首席，父母都是盖世强者，张口间就是千百万枚灵石的流水，自身却穷得抠脚，说出去会有人信吗？楚风看得都懵了。这一次要不是妙音仙姬在身旁，恐怕他突破鹰变2重天都成一个大问题了。原著中主角修炼上古竞技仙经，整合数位仙帝的功法经文于一身，鹰变期也没有这么费灵石啊，这功法有点坑爹了。楚风头疼不已，13000枚灵石对天疾峰来说也不是个小数目了。天疾峰虽然产业无数，可奈何也有数万名弟子，以及不计其数的杂役下属护卫等等，每天的花销都是一个天文数字，除非他动用权势去逼迫下属将手上的上品灵石都贡献出来，短期搞个10万8万枚上品灵石不成问题。可估计很快就天怒人怨了，柳无道估计会直接拍死他吧。原著中那个傲慢到无脑的楚风都不敢这么搞，也只能到处寻找秘境和机缘，与各方天骄争斗，抢夺天材地宝与资源。原著中那个楚风好像也是突破了鹰变期后，开始走出宗门历练，被苏凡暗算打脸了一次又一次，应该也有这个原因在吧。楚风眸光深邃，可现在他还一大堆事情要干，怎么能离开宗门去历练呢？上品灵脉，楚风低头看向诸葛静月，嘴角微微一勾，选择系统的奖励他还记得呢，只要让诸葛静月对他死心塌地，就奖励一条上品灵脉。有灵脉在，还用发愁灵石不够用吗？不过让这位声名赫赫的女战神主动现身倒是容易，要他死心塌地的臣服于他，难度可不小。可此刻诸葛家族的人听到楚风刚刚的自语，心态都差点崩了。一拳打死一位小化神，现在诸葛家最强者也就是化神期啊！而且你当化神期大能是什么？路边的大白菜吗？化神期之所以能被扣上大能2个字，就是因为化神大能不论放在哪里都是不能小觑的强者。在王城之外一些小城池中，化神期甚至是一个传说，是足以开创一个小宗门的强者。诸葛静月也是猛猛的，他此时才神丹初期呢，距离化神期还有着2个大境界的差距，而且他的年纪似乎比楚风大了1-2岁。诸葛静月，是你通知本座，苏凡藏在诸葛家族中的吗？楚风淡淡道。其实他心中已经有谱了。原著中诸葛静月此时应该已经与苏凡相识了，因为他改变了剧情走向，所以苏凡选择藏身在诸葛家族也不奇怪。诸葛家族的顶尖强者全部陨落，正是他藏身的好地方。诸葛静月迅速回过神来，对楚风行礼道：启禀楚风圣子，静月有罪，竟是一直没发现叛逆苏凡就藏身在诸葛家的一个角落中，
因为实力低微，阻拦不住苏凡，令其逃脱了，请圣子责罚。静月愿意承担所有责任，只请圣子不要牵连诸葛家族中的人。藏匿仙宗叛徒，这是诛九族的大罪，你承担得起吗？楚风眸光冷漠，直接降落在诸葛静月身前，道：不过念在尔等不知情的份上，诸葛静月，只要你接本座同境界一击而不死，本座就不追究你全族。其实楚风已经知道，诸葛静月大概率是选择了接受成为他的炉鼎，所以才会选择通知苏凡在诸葛家中，以此来证明他的忠心。不过现在楚风要的可不仅仅是诸葛静月的臣服，而是他的死心塌地。诸葛静月心性高傲，在原著中被冠上女战神的称号，就可知一二了。楚风不但要以权势将她镇压，还要以绝对的战力碾压她的心神。闻听此言，本来心惊胆战的诸葛家之人顿时长出一口气，他们对诸葛静月的战力还是有信心的。如果诸葛静月没天赋的话，家族中那么多强者也不会进阶为他奔波，导致陨落殆尽。圣子何等身份，静月岂敢？诸葛静月低头道：怎么不敢吗？楚风淡漠道：本座听闻你在王朝中有着女战神的称号，难道连本座同境界一拳都不敢接受？既然如此，本座只能公事公办，诛你3族了。那静月冒犯了，请圣子恕罪。诸葛静月当即深吸一口气，也不敢大意。如果是同阶的话，哪怕是化神期，他也敢一战。可楚风不一样，是名震大陆的超级妖孽，而且高出他一个大境界，对神通的领悟远远高于他。楚风既然敢说，肯定是有着把握的。轰！一尊金色战神之影出现在诸葛静月背后，金光刺目。诸葛静月通体覆盖金芒，手中出现一根金矛。出手吧！楚风淡漠道，否则本座出手，你就没机会了。圣子得罪了。诸葛静月低喝一声，骤然杀出，战神杀！轰！诸葛静月犹如化身上古战神，抬手可摘星捉月，一矛杀来，洞穿空间，更是有一股滔天的战意弥漫，撼动人的心神。这一矛就是一般的鹰变初期都不敢轻视。仅仅如此吗？楚风表情不变，缓缓抬起一只拳头，不急不缓地打出。可说时迟，爆发时，一股恐怖的力量如同洪水一般骤然汹涌而出。嗡！刹那间，战神毛寸寸崩裂，在楚风拳头下犹如纸糊的一般，不堪一击。诸葛静月面色猛然巨变，这一击就是苏凡召唤的魔影都能直接捅穿，竟然无法撼动楚风一丝一毫。一股恐怖的危机感覆盖他的心神。楚风并不是说说而已，这一拳真的有可能将他击杀当场。战神降世！诸葛静月怒喝一声，身后战神之影直接融入身躯，金光暴涨，他浑身犹如神经铸成一般，猛然全力冲出，与楚风硬汉一拳。这是他全力一击了，是诸葛静月压箱底的招数，就是一般鹰变期他也能击杀。杀！轰！刹那间，大地崩裂，无边金光将楚风覆盖。隐隐间似乎有上古之时的怒吼在传来，那是战神的咆哮。咔嚓咔嚓！可突然间，骨骼崩裂的声音响彻，诸葛静月从其中倒飞而出，右手软趴趴的垂落，脸色惨白，在空中疯狂吐血，轰然砸落在大地之上，掀起漫天烟尘。当金光散去，楚风已经收拳，脸色淡漠地站在原地，淡淡道：死了吗？他其实心中也微微惊叹于诸葛静月的战力。要知道，他已经突破鹰变期了，哪怕将境界压制到神丹期，对境界的感悟也远远不是诸葛静月可以比拟的，更别说哪怕真正同境界一战，此时的诸葛静月也不可能是他的对手。原著中，楚风是主角苏凡前期最大的敌人，并不是说说而已的。死了吗？诸葛家族的人也心惊胆战地看向烟尘之中。少主之战力，放眼整个古仙大陆，恐怕都没几个人可以媲美。妙音仙姬惊叹不已，如果同为神丹初期，他觉得诸葛静月能打他10个，而诸葛静月同境界接不住楚风一拳。师兄的战力那还用说？柳眉兴奋地说道：师尊都曾经偷偷地自语过，同样的境界，师兄一拳就能打死他，被我偷听到了。封主大人他还说过这话？妙音疑惑问道，可瞬间就打了个战栗，赶紧说道：柳眉仙子，你刚刚说啥了？我没听到。这种话是能随便乱说的吗？你乱说可以，我不能乱听啊。圣子，静月没死。诸葛静月虚弱的近乎微不可闻的声音突然自尘埃中响起，竟然没死。柳眉震惊不已，师尊柳无道，堂堂的神级真仙都说同境界会被师兄一拳生生打死，这个女人竟然没死，简直不可思议。难道说同境界这个出身小王朝的女人比当初的柳无道还要强不成？嗡！柳眉一挥手，灵力将尘埃吹散，显露出其中诸葛静月的身影。诸葛静月浑身是血，全身上下都找不出一处完好的地方，
右肩上、右臂耷拉而下，其中骨骼已经完全被崩碎。诸葛静月脸色惨白，毫无血色，可却没有发出一丝痛苦的声音，以左手挣扎着爬起身，摇摇晃晃地走到楚风身前，很顽强地给楚风行了一个大礼，才说道：“圣子，静月败了，但没有死，您的话是否还作数？”这一刻，全场几乎窒息，谁都能看出诸葛静月何止是右臂被打烂了，甚至全身上下乃至是五脏六腑都被楚风这一拳的沛然巨力震得破裂。这等伤势，就世化神期、合体期也绝无再站起来的可能。那种痛苦简直不是一般人可以承受的，普通人甚至会被活活痛死。那种痛苦甚至不比凌迟逊色。城门口之上，殷红被凌迟的哀嚎声可是传播的人尽皆知的。可诸葛静月一个20出头的女子，却连一声哀嚎惨叫都没有，还挣扎着爬了起来。这是什么样的恐怖意志力？这一幕给人的震撼感，甚至比诸葛静月展露出的滔天战力还要令人窒息。诸葛静月，柳眉呆滞了一会，突然对诸葛静月竖起了大拇指，道：“除了大师兄外，很少有人能让我服气的，但今日我要对你说一声佩服。”柳眉虽然年纪尚轻，但因为一直为柳无道处理一些见不得光的脏事，见识可以说是不菲。毕竟能被柳无道当成脏事的对象，岂能是一般人？可柳眉敢拍着不大的胸脯说一句，那些实力远远比诸葛静月强出不知多少的家伙，乃至是声名赫赫的大魔头，论意志力，没一个能比得上诸葛静月的。只要他稍稍用刑，一个个就是哭爹喊娘，恨不得将祖宗18代都交代出来。静月姐，以后我们就以姐妹相称。柳眉拍着不大的胸脯说道：“以后你叫我妹妹，我叫你姐姐。”柳眉也有着自己的小算盘，以后诸葛静月就是楚风的炉鼎了，自己要帮师父办事，陪在师兄身边的时间一定不比诸葛静月多。俗话说，相爱不如陪伴，所以跟诸葛静月打好关系很重要。而且没准以后我跟静月真的就是姐妹了。柳眉偷偷地看了一眼面无表情的楚风，脸蛋突然就红了。呸呸呸，他在乱想什么？柳眉仙子太看得起静月了。诸葛静月声音虚弱，可此时的柳眉的心思早已飘到九霄云外了，哪里还记得回应他？真是了不得啊！妙音感叹一声。癸水之体虽然也是特殊体质，在五行之体中占有一席之地，但是却并不以战力著称。诸葛静月能有这种战力，已经令人震撼了。再加上这份坚韧不拔的意志力，未来的成就堪称是无可限量。本座说话一言九鼎，自然算数，不再追究诸葛家的过失，由诸葛静月一力承担。楚风突然出声道。看着诸葛静月坚毅的瞳孔，他心下只能叹息一声，不愧是原著中的女战神，在没有天命主角 bug 加持，更没有强大体质和天赋，在各种强大外敌的觊觎身体的情况下，却凭借自己的努力，一步步走到了古仙大陆的巅峰。这份意志力堪称可怕。想要彻底征服诸葛静月，让他死心塌地，任重而道远。这一刻，诸葛家族中所有人都长出一口气，安全了。至于诸葛静月，扫把星，走了也就走了吧。这时，楚风突然低头，在诸葛静月的耳畔说道：“看在你主动检举的份上，本座就不追究你私藏苏凡的罪行了。不过本座不希望还有下一次。”说罢，楚风飞离了诸葛家，声音远远传来：“师妹，诸葛静月就交给你看管了。诸葛家死罪可免，活罪难逃，蜜儿等全力搜索苏凡的踪迹。”而此时，诸葛静月却呆滞了很久，楚风的话语在他脑海中久久盘旋，都无法散去。原来楚风已经看出他私藏保护苏凡了，他那点小手段在楚风面前恐怕是一览无遗。之前那一拳恐怕不是惩罚诸葛家，而是在惩罚他的。毕竟如果楚风想要灭掉现在的诸葛家，不过是一句话的事情罢了。圣子胸襟广阔，静月佩服。诸葛静月撑着伤体，对楚风离开的方向行了一个大礼。毕竟他庇护苏凡，在某种意义上也是和楚风为敌。可楚风明明也知道，却没有深究。此等胸怀，如何能不令人钦佩？诸葛静月，以后我恐怕也得叫你一声小姐了。妙音仙讥笑道：“我要恭喜你做出了最正确的选择。其实我都羡慕你的运气。”一旁柳眉回过神来，也是点头说道：“师兄以前来往的对象都是各大皇室的重要人物，仙宗高层或者是其他大宗门的妖孽天骄，很少会和底层打交道的。这次如果不是师尊吩咐，以师兄的性格，根本不屑于亲自来奉天王城这种小地方。”诸葛静月拜谢公主提携之恩。诸葛静月对妙音公主深深行了一个大礼。她并不蠢，自然明白以妙音的身份和实力，其实完全没必要跟她说那么多的，其中未必没有提携之意。妙音先机往左走了一步，避过了诸葛静月的行礼，淡淡笑道：“往后你就是少主身边之人了，比我要亲近得多，所以见到任何人没有少主示意，都不要主动行礼，
谢公主提点，静月明白了。诸葛静月说道，这次没有再行礼。是啊，以后他就是楚风的炉鼎了。炉鼎虽然名字不好听，但实质上却是楚风身边极其亲近之人。这也就意味着他行走在外，会自然而然地打上楚风身边之人的标签。整个凌云仙宗都没有几个人配让楚风主动行大礼的。妙音仙姬点点头道，你成为少主炉鼎的事情不适合公开宣扬，诸葛家的事情我也略知一二，吉天宫会出面帮你解决。至于仙宗供应商的份额，少主说了，此事事关重大，先交由我吉天宫负责。等你诸葛家站稳脚跟，再出1-2名合体期大神通，再逐渐移交给你诸葛家。为了名义上吉天宫能顺理成章的插手，我会从你们诸葛家中挑选一位年轻一辈为弟子，你有什么建议吗？少主深谋远虑，考虑周全。静月无话可说。诸葛静月脸色惨白，扫视了一眼身后，只见那些诸葛家的年轻一辈都躲在远处看着他，眸中有解恨的，有幸灾乐祸的，有怨毒的，但唯独没有同情的。罢了，此事之后他和诸葛家再无关系，终究是因为我导致诸葛家落到如今这个地步。诸葛静月心中也没有怨恨，此刻心中只有平静，道，就请公主收我堂妹诸葛瑶为弟子吧。她父母都是合体期的强者，却因为我全部陨落，是我欠她的。妙音仙姬点点头，也没有多说，不过就是随手收一个弟子而已。不过以他的身份实力，随意收一个弟子也能在奉天王朝之中掀起巨大的波澜，弟子也能享受到前所未有的资源和待遇。诸葛静月突然想起楚风刚才的话，深吸一口气，道，妙音公主、柳眉仙子，能否再给静月一些时间？静月姐姐，都说了，我们以后以姐妹相称，你跟师兄一样，叫我们儿或者师妹都可以。柳眉不满道，柳眉仙子，礼不可废，你乃是神级真仙的亲传弟子，岂是我能随意称呼的？诸葛静月坚持道，那随你怎么称呼吧，反正以后我就叫你静月姐姐了。柳眉满不在意的说道，要是师兄的话，肯定不会在意这些小细节的。妙音仙姬很满意的点点头，看来诸葛静月已经很快带入自己现在的身份了，毕竟诸葛静月终究是他向楚风推荐的。你想要去追杀苏凡？妙音仙姬询问道。是的，公主。诸葛静月眸中闪过一抹杀机，低沉道，苏凡是从我手中逃走的，少主不说，但我却不能不在意。对于苏凡我还是有一些了解的，哪怕不能杀他，也不会让他好过。可以，少主明日会离开王城，回归仙宗，你只有1夜的时间。妙音点点头，也没有多说。静月姐姐，我调一队天级卫来帮你，就是大乘期也随便杀。柳眉煞气凛凛，多谢柳眉仙子关爱，可天级卫出动，动静太大，反而会让苏凡心生警惕，不敢冒头。诸葛静月婉拒道，对付苏凡，我诸葛家的强者也够用了。圣天楼，少主，诸葛静月带着诸葛家数名化神去追杀苏凡了。妙音禀报道，我知道。楚风并没有意外，这本就是女战神的性格。诸葛静月性格坚毅果断，既然做出了选择，就绝不会回头。他和苏凡的情分已经了结了，现在带人去追杀苏凡，就是在跟自己表达他的态度。有意思，女战神去追杀苏凡，要是真的找到了苏凡，徐霸天看到这一幕，表情估计会很有趣。楚风嘴角一勾，这时柳眉脸色低沉的走来，凝声道，师兄，师尊传来消息，仙宗出大事了。楚风眉头一挑，柳眉很少会说话这么浓重，沉声道，师妹，出什么事了？大周王朝老祖被杀了。柳眉一字一句的说道。瞬间，妙音仙姬一听到这话，头皮险些没炸开，当即倒吸一口冷气，道，是大周皇朝第1代皇帝周天大圣皇帝姬玄真仙吗？就是姬玄真仙。柳眉声音越发低沉。就在藏仙禁地之中，因为争夺一件仙物，被极剑仙宗上代圣子剑痴3剑斩杀。我的天！妙音仙姬身躯都微微站立起来。那一位可是成仙100万年的超级强者，在整个凌云仙宗都能排进前10的超级真仙，传闻距离突破地仙都不远了，怎么可能会被剑痴斩了？剑痴据说不是刚刚渡劫成功，突破真仙境界。楚风眉头微微一皱，脸色也是变得凝重起来。剑痴，姬玄真仙，这件事在原作中对天疾风影响非常巨大，只是他没想到竟然来得这么快。剑痴，逆天之剑，未见痴，未见狂，未见死，原著中最逆天的剑仙。按照原来的剧情，凌云仙宗接下来会向极剑仙宗开战，奉天王朝、大周王朝联手进攻极剑仙宗下属的一个王朝，而神级真仙柳无道负责统领这一次战争。可是这一战中，奉天王朝、大周王朝乃至是仙宗各个主峰都是各怀鬼胎，相互牵制，导致这一战惨败。特别是苏凡也在这一战中，因为跟应子月的关系，
代表奉天王朝与太子应天前往极剑仙宗，在私下与极剑仙宗相互勾结，保存王朝实力，在过程中展露出了巨大的潜力，得到了那位剑痴的欣赏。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吗？楚风眉头微微紧皱。这一战惨败后，柳无道被追究责任，仙宗大长老的位置被剥夺，地位一落千丈，导致天机峰也是元气大伤。仙宗那边现在什么反应？楚风沉声问道。消息刚刚传回，仙宗上下全部震动，下属各大王朝纷纷上书内阁，请求向极剑仙宗开战，让他们交出剑痴，为姬玄真仙报仇。柳眉脸色沉重道：师尊已经召开了仙宗内阁会议，召集各大主峰峰主以及诸多王朝之主，共同商议该如何应对。师尊传讯说是多事之秋，让师兄你尽快回天极峰管理峰内事务，做好向极剑仙宗开战的战前准备。妙音仙姬倒吸冷气道：极剑仙宗也是5大超级仙宗之一，而且因为修炼剑道以一往无前著称，很难会低头交出上一代圣子剑痴的。不过峰主大人既然这么说了，肯定是面临着很大的压力，很可能会开战了。可如果开战，掌门在闭关中，谁能承担得起这么大的责任？妙音仙姬深吸一口气，向楚风道：少主，此事务必要谨慎对待。他似乎知道一些其他人不知道的消息，可又不好直接说出口。我会慎重考虑的。楚风深深地看了妙音一眼，他可是知道妙音并不仅仅是天极峰下属产业极天宫的公主，更是他那位神秘的母亲在奉天王朝的代言人。妙音，诸葛家和叶家的事情就由你替我处理，明天一早我就和师妹回天极峰。这时柳眉沉声道：师兄，大周王朝在奉天王朝的使者正在后门求见，你要见吗？妙音眉头微微一皱道：少主，大周王朝和奉天王朝接壤，并且直接与极剑仙宗下属的大明王朝接壤，因为一些边境的问题，双方斗争激烈，甚至为此直接开战过不止一次，双方关系并不好。这次如果向极剑仙宗开战，大周王朝必定是首当其冲的前线，而且很需要奉天王朝从旁配合。在这种敏感的关头，他们求见少主还是不见为好。楚风却是嘴角一勾道：既然大周王朝和奉天王朝不和，那就更得见一见了，而且非但要见，还要见得大张旗鼓，人尽皆知，一定要让皇宫中那位和驼天祥那2个老家伙知道才行。那2个老东西想要当墙头草，隐藏实力，见风使舵，那本座就敢在奉天王朝王城接见大周王朝使者。楚风对柳眉道：师妹，命令天极卫在正门整齐排列，迎接大周王朝使者到来。好的，师兄，我现在去安排。柳眉很快转身离去。妙音仙姬苦笑一声：少主，天问皇帝要是知道你这么大张旗鼓的接见大周王朝使者，而且还是在姬玄真仙陨落的这个敏感关头，恐怕会更加站到无极峰那一边。楚风眸中闪过一抹冷光道：不，他不会的，反而本座表现得更加强势，他就越忌惮，越不敢跟无极峰勾结得太深。而且妙音，你信不信，天问皇帝非但不会暴怒，反而还会加紧将亲生女儿送给我当贴身侍女。楚风笑道：这不可能吧？妙音微微一怔道：少主您凌迟了他一个儿子，还那般对待太子应天，他就是再不要脸，也要做个姿态维护皇室颜面吧。那这样我们打个赌，就赌本座在接见大周王朝使者的时候，殷子月就会被送上门来。楚风笑道：妙音不敢。妙音仙姬话还没说完，楚风就笑着将他打断道：就这样决定了，我输了的话，你可以向我任意提一个要求，我赢了的话，你只要帮我向你背后的人传一句话，就说混沌神族该死，我迟早会灭了他们。少主都这样说了，妙音还能说什么？只能苦笑着点头了。至于混沌神族是什么，妙音完全听不懂。少主跟主人一样，一言一行都让他云里雾里的。同一时间，奉天太子府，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太子应天无德，停止1年俸禄，居家反省1年。白面无须的太监宣读完毕，转头对一旁驼着背的驼天祥说道：驼老，圣旨宣读完，奴婢就先退下了，你先走，本官还有事要与太子交代。太监点点头，又有些为难地说道：陛下下令，关太子爷1年禁闭，任何人不允许探望。驼老您知道了，我说完就走，你先退下。面对天问皇帝的贴身太监，驼天祥却很霸道地挥挥手，很快将他打发离开。而此时应天依旧跪在前方，似乎久久都无法回过神来，当抬起头时，脸色惨白的近乎没有丝毫血色。上一任太子就是因为与一些朝堂大臣走得太近，被关了1年禁闭，然后在家中走火入魔而死的死状，非常蹊跷。驼老，救我，我不想死。应天面色惨白：我带亲卫军去叶家，是您派人来，这些都是小事，都过去了。驼天祥很慈祥地笑了笑，还伸手摸了摸应天的头。天儿，
你可是我看着长大的，我还是你的老师，老师岂会害你？这份圣旨是老师我吩咐内阁下达的，不要怕。老师，你吓死弟子了，我还以为父皇不满意我在叶家的表现。应天长出一口气，驼天祥很和蔼地笑了一下，并没有告诉应天，让上一任太子居家禁闭1年的圣旨也是他下达的。天儿，你可知道老师为什么会让你在太子府居家1年，任何人都不允许探望？秦老师只是天儿愚笨，不懂老师深意。应天非常恭敬，他可是知道这一位才是父皇最信任的人。你父皇刚刚去仙宗参加那个会议了，你可知道发生什么事了？驼天祥轻声道，也不等应天回答，继续道：大周王朝第1代皇帝姬玄真仙死了。死！顿时应天倒吸一口冷气，只感到浑身汗毛倒竖起来，连忙说道：这怎么可能？那一位可是在整个仙宗都排名前10的超级真仙，活了上百万年，实力深不可测，谁能杀他？是极剑仙宗上一代圣子剑痴。驼天祥声音变得凝重起来。我的天！应天惊呆了。极剑仙宗上一任圣子，那距今也就1000年的时间吧，修炼1000年斩了姬玄真仙，妖孽！仙宗要出大事了。驼天祥点点头，叹息一声道：是啊，要出大事了。天大的事，我奉天王朝也要被这股大潮裹挟在其中，一个不慎，甚至有被改朝换代的风险。不至于吧？应天愣了一下道：就算姬玄真仙死了，可那也是大周皇朝的事情，关我奉天王朝什么事？啪！驼天祥毫不客气地拍了一下应天的后脑勺，笑骂道：你这个蠢小子，我奉天王朝虽然和大周王朝不和，还打过几次，但都还是凌云仙宗下属王朝之一，这是内部事务。可姬玄真仙被杀，那位可是大周王朝第1任皇帝，王朝的开创者，各大王朝明面上还要同仇敌忾的，他死了，我奉天王朝岂能不表态一番？这次你父皇就是前往仙宗，上书内阁，请求仙宗对极剑仙宗开战，让他们将剑痴交出来。不可能做到的。应天摇摇头道：极剑仙宗向来霸道，更别说是让他们交出剑痴这种千古罕见的剑道妖孽了。所以用不了多久，大周王朝就会进攻大明王朝，我奉天王朝也要出兵。驼天祥笑道。应天撇撇嘴道：大周王朝仗着姬玄老祖活着，向来想压我奉天王朝一头，百般挑衅，我奉天皇室中数位王爷都死在他们手中，皇室中不知道多少人巴不得姬玄真仙死了，这次好不容易死了，怎么可能出兵帮大周王朝？最多是逢场作戏罢了。是啊，逢场作戏罢了。可这事，你这个傻小子都能看出来？你以为大周王朝看不出来，仙宗那些高层看不出来？驼天祥眸光变得深邃起来，沉声道：所以这就是我下只关你1年禁闭，不允许任何人探望的原因。仙宗上面必然会向陛下下死命令，让我王朝全力进攻。天儿，老师已经安排好了，你现在就准备一番，和那个叫苏凡的小子一道，乔装打扮，秘密前往极剑仙宗，务必要让他们相信我奉天王朝无意与极剑仙宗为敌。跟苏凡？应天愣了一下，可随即感到一股凉意将身躯覆盖，如坠冰窟。在开战的关口前往极剑仙宗，一不小心他可能也就交代在那里了。极剑仙宗连姬玄真仙都杀了，岂会将他一个小小太子放在眼里？没错，就是跟他。驼天祥冷笑道：他不是叛出的仙宗，正在被天疾风全力捉拿，由他前往更容易让极剑仙宗相信我们的诚意。陛下任由你跟殷子月庇护他这么久，他也该为我皇室做一些事情了。应天咽了一口口水道：老师可有什么凭证？否则弟子害怕极剑仙宗不会相信啊。他可不想1年之后皇室突然发丧，说他走火入魔死在太子府了。没有印信，没有凭证，并且如果你死在极剑仙宗，你将是陛下流落在外的血脉，与奉天皇室没有任何关系。驼天祥笑容很慈祥，可却让应天感到一阵不寒而栗。有人来了。驼天祥面色微微一变，朝外看了一眼，脸色微微阴沉下来，道：天儿，你先去应付一下。说罢，驼天祥当即融入虚空之中。这时一个冰冷的女声自太子府外传来：应天太子诸葛敬月奉楚风圣子之命来搜捕仙宗叛逆苏凡。楚风？应天脸色难看，身躯微微抖动了一下，在叶家大宅的事情简直成为了他心底的阴影。这时应子月扶着苏凡从后殿走出，神色冰冷道：该死的诸葛敬月，我本以为他值得一交，没想到也是个软骨头，竟然选择成为了楚风的炉鼎，还敢仗势来太子府撒野。贱人！面无血色的苏凡咬牙切齿，低沉道：子月，太子殿下，一人做事一人当，我苏凡绝不连累你们。子月，你先带苏凡去密室躲一下。应天有些疲倦地挥挥手。
如果不是还要跟苏凡去极剑仙宗，他真的想将这个倒霉鬼交出去算了，因为他自己可真是倒了，血没了很快。殷子月带着苏凡前往密室中，这时一个低沉的声音突然响起：“应天，刚才我听到子月说诸葛敬越成了楚风的炉鼎。”霸天兄。应天抬头就看到一个高大魁梧、神色却极其阴沉的身影大步走来。是苏凡说的。应天点点头。他还说诸葛敬越为了讨好楚风，阴谋暗算他，要将他抓起来交给楚风。该死！突然无由来的徐霸天突然大吼一声：“癸水之体啊！楚风那个愚蠢狂妄的家伙，怎么配得上他？”徐霸天低吼一声，眼中浮现出血丝。他才刚从应天处得知诸葛敬越是癸水之体，霸气刚猛狂暴，癸水之体是最适合他的体质，正打算着怎么将诸葛敬越得到手，竟然就被楚风截胡了。该死！该死！楚风，你该死啊！徐霸天罕见的暴躁起来，低吼不断。不知为何，他冥冥中感觉自己最重要的东西被楚风抢走了，胸腔憋闷的令他想吐血。此时太子府密室中，子月，你说圣天草被楚风抢走了？苏凡脸色极其难看，情绪突然又暴躁起来。楚风，又是楚风，这个家伙怎么好像是无处不在一般？他受到重创，之所以逃到太子府，也有想拿圣天草疗伤的打算，否则的话，他明日如何凝聚魔王分身前往凌天仙宗？苏凡，对不起。应子月有些愧疚地说道。楚风太强势了，而且他是仙宗圣子，我也拿他无可奈何。其实这次我来大哥府上见你，是想要跟你道别的。父皇下旨让我去给楚风当贴身侍女。苏凡，你怎么了？应子月见苏凡久久不出声，抬头看去，只见苏凡脸上浮现一些黑雾，眸中似乎充斥着魔性。应子月，竟然连你也要背叛我！苏凡低下头，看不清表情，声音变得嘶哑起来。黑界中，严老声音虚弱地低吼起来：“苏凡，控制心神，你识海中的魔性还没清除干净。背叛，背叛，你们就是全部背叛。我苏凡靠自己，也依旧能登顶巅峰。”突然，苏凡咆哮一声，猛然抬起头，双眸血红。区皇室公主有什么了不起的？还不是要去给楚风为奴为婢？贱人，全都是贱人，真是令我感到恶心。苏凡！猛然间，应子月声音骤然拔高，眸中闪过一抹怒火。他和苏凡的情谊一直都是建立在互相尊重的前提下的。应子月也是个要强的女子，岂能接受苏凡如此的羞辱？不过想到以前和苏凡一起经历了那么多，她最近也确实受到了太多的打击，应子月还是忍了下来，耐心解释道：“我自小被父皇宠爱，父皇性格也是个高傲之人，如今他竟然低下头让我给楚风侍女，定是有他的难处于情于理。身为皇室的一份子，我都应该为父皇分忧。不过你放心，身为皇室公主，父皇最宠爱的女儿，只要我不做破坏规矩的事情，楚风也不敢轻易动我。只不过以后，为了你我的安全，在我们的实力赶上楚风之前，我们要尽量减少，甚至最少不好见面了。不过你放心，我待在楚风身旁，也并不是一点好处都没有。他有任何动向，我都能及时掌握，对皇室和你都有好处。”应子月努力压抑情绪，道：“苏凡，我们认识这么久，更一起经历了那么多，你一定能理解我的，对吗？”刚才苏凡那些话，着实是有些伤到他的心了。理解？我怎么理解？理解你去给楚风劈开双腿吗？苏凡双眸血红，近乎癫狂，低吼一声，竟是突然直接冲出了密室。他感觉继续在这个地方待下去，自己就是不被楚风亲手杀死，也会被逼疯掉。应子月，楚风是我最大的仇敌，我迟早会亲手手刃他。你想要给他为奴为婢，端茶倒水，是你的事情。但如果你站在了楚风那一边，以后我们就是敌人，我绝不会手下留情的。苏凡声音带着一种癫狂。从山村中走出之后，他一直顺风顺水，遇到诸多危机都能顺利的化解。可短短时间接踵而来的打击，不断的背叛，令他的心里受到了巨大的打击。轰！密室直接被撞开一个大洞，恐怖的魔意肆虐开，黑雾滔天。苏凡直接冲开屋顶，来到了太子府的上空。嗡嗡嗡，魔意滚滚，苏凡身上的魔血在发光，似乎一尊上古的魔神即将穿过时间长河降临在这个世界。小凡，你疯了吗？严老低吼一声，呆滞了一会，没想到外表看似坚强的苏凡竟然会被打击到这一步。他当初也是看中苏凡坚毅的性情，才会选择教导他的。严老心里突然对苏凡有些失望起来。修仙之路漫漫长途，无尽艰险，岂能一路顺风顺水？甚至比起楚风，似乎都有所不如了。严老喃喃自语。楚风看似人前显贵，可背后却是诸多派系强者的不断算计，叶童瑶的背叛，情障缠身。可楚风非但没有被击垮，
成长还是有目共睹的，甚至远远超出了他的预料。相比起来，苏凡确实逊色了太多。扶持苏凡，还不如去扶持楚风。严老心底突然产生出这个念头，不过只是迅速一闪而过。可这个念头却在他心底留下了一枚种子。苏凡，你道心失守了，不要让魔王的残念操控你，要主动去操控残念。严老很快反应过来，出声提醒道。他终究和苏凡相处了很长一段时间，亲眼看着苏凡一点点成长起来。人非草木，孰能无情？既然如此，选择离开奉天王朝也好。极剑仙宗亦是上古大宗，传承万古，你可以选择跟太子应天一同前往。严老提醒道。他虽然只剩下一抹残魂，但以他曾经的实力，再加上这段时间跟随苏凡吞噬了不少的真奇仙药，近距离之下窥探到驼天祥与太子应天的对话，还是轻轻松松的。并且奉天皇朝和楚风已经成为了你的心魔，你绝不能仓促离开。叶童瑶终究是救了你的命，明日处斩叶震川，于情于理你都不能坐视不理。前往极剑仙宗后，我会指导你去拿九阴仙晶和九阳仙晶，所以最好找机会带走叶童瑶。虽然苏凡暴走，道心失守，令严老很失望，但还是出言为他规划离开奉天王朝的道路。严老，我听你的。苏凡艰难地说道，双眸血红，努力抵抗魔王残念对他意志的入侵。而这一刻，苏凡突然冲出太子府，浑身弥漫的恐怖魔意，令下方所有人都惊呆了。苏凡他疯了吗？反正应天觉得自己快要疯掉了，因为这里是太子府啊。苏凡从这里冲出去，楚风那个傲慢的疯子会不会直接冲上门来干掉他？这个家伙。徐霸天本来就因为诸葛静月的事情心情有些烦躁，看到苏凡冲出来，眸光直接阴沉下来。废物，一点小小的挫折都无法承受，也敢妄言要与楚风比高下。可苏凡知道的太多了，不能让他落到楚风的手中。应天，苏凡已经入魔，万一落入楚风的手中，你我都不好过。徐霸天眸光冷漠，抬手做了一个抹脖子的动作。霸天圣子，不可。应天下意识的就回应道。驼老刚刚才让他带苏凡一起前往极剑仙宗，这个重要关头他怎么能死？应天可不想独自前往极剑仙宗。苏凡虽然拉胯，实力低微，但也聊胜于无，不是？为什么？徐霸天眉头一皱，往密室之中看了一眼，就看到应子月脸色惨白的站在原地，顿时明了了。优柔寡断的东西，身为楚君，竟然因为妹妹将自己置身险地，难怪楚风看不上应天，不是没有原因的。此事你不用管了。徐霸天背负双手转过身，眸光冷漠，看着苏凡，带着杀机。苏凡是他负责的对象，知道的太多了，而且竟然如此鲁莽，他准备果断行事，否则的话，他上面的人也会怀疑他的办事能力。关键时刻，徐霸天表现得异常果决，一点面子都不给应天。身为无极峰首席，候补圣子，楚风能做到的，他自然也可以。混蛋，跟楚风一样，都该死！应天脸色难看至极，不过也只敢在心下咆哮。天儿，苏凡如果死了，也是他该死。这种情况无需刻意保护他。驼天祥传音给应天。对于苏凡的反应，他也有些失望。这种人能承担得起他给予的重任吗？如果这一次还能活下来的话吧。苏凡，你终于敢冒头了！诸葛静月冰冷的声音响彻苍穹，飞入空中，屹立在苏凡前方，眸中充斥杀机。他永远也忘不了苏凡看着他那淫秽的眼神，以及施展魔意在他脑海中弄出的那些画面。恩将仇报的人更该死。诸葛静月的原则就是有恩必报，所以为了诸葛家的存亡，他最终还是选择放下尊严，成为了楚风的炉鼎。但是有仇，他亦是要10倍、100倍的奉还。就从苏凡开始。轰！骤然间，他身旁几位化神强者骤然爆发气势，纷纷出手，施展大神通，第一时间先将苏凡周边空间封锁。上一次苏凡划破空间逃走，他们都是看在眼里的。诸葛静月，你真的如此绝情吗？苏凡嘶吼一声，双眸血红，魔意滔天。他没想到将自己逼入绝境的人不是楚风，而是自己曾经很信任的人。他身上的伤势越来越严重了，再加上此时全力抵抗魔意入侵，一身战力根本所剩无几。苏凡，你只是第一个，从今天开始，任何曾经欺我、辱我之人，我都会一一奉还。这一毛是我报答你的。轰！诸葛静月极其果断，根本就不和苏凡说多少废话，哪怕有伤势在身，不过楚风给他造成的都是外伤，以天才地宝辅助，肉身已经恢复了10之8九。金光刺目，战神之影再现，一矛杀出，直逼苏凡眉心，杀气滚滚。你我以恩断义绝，不必废话，与我全力一战。诸葛静月话语霸道，战意滔天。可他哪里知道，
苏凡此刻已经没有了多少战意。难道我苏凡还没有登顶巅峰，就要陨落在一个背叛我的女子手中不成？我不甘心啊！苏凡低吼咆哮。唉，这时黑界中严老轻声一叹道：小凡，以后只能靠你自己了。严老心中越发失望了，苏凡太幼稚了。诸葛敬月本来不会如此，可因为苏凡的奇葩操作，彻底将他推到了对立面之上。否则的话，哪怕他选择成为楚风的炉鼎，也不会下如此杀手。他本就是一抹残魂，没有肉身庇护，力量恢复非常艰难，一再出手对他的损耗非常巨大。嗡！突然，严老的残魂再次占据了苏凡的肉身，一股威压9天10地的威势再次降临。这次严老也不想多说什么了，轰！一巴掌随意拍出，天地法则共鸣，区区几位化神期封锁的空间立刻就被打破。仙级强者残念附体。下方徐霸天眸光一凝，身为超级仙宗圣子，他的见识不是一般人可以比拟的，立刻就看出了苏凡此刻的异常。他本来想看看诸葛敬月能不能直接斩了苏凡，也就免得他亲自出手了。一缕残念，又还能出手几次，发挥出多少力量？徐霸天心下冷笑，当看到苏凡抬手要撕裂空间离开，当即眸中闪过一抹冷芒。神通无极乾坤杀，他乃是半步踏入化神的顶级妖孽，霸体的拥有者，战力远超普通化神不知多少。神识凝练为一道杀剑，轰然射出，直接斩入苏凡脑海内。啊！严老残念和苏凡意识同时发出一声惨叫，受到了重创。身为残念，最怕的就是这种元神攻杀之法。徐霸天，你畜生！苏凡发出一声咆哮。背叛，又是自己人的背刺，该死啊！这些家伙都该死！他们觉得你对付不了楚风，没有利用价值了，害怕你将他们的事交代出，所以要杀你灭口。严老说道，还能勉强保持冷静，决定出手救苏凡，他就已经做好了被伤的准备。他毕竟只是一抹残念，上一次只是出其不意，能对付他的方法太多了。轰！苏凡转头，眸中闪烁杀芒，与徐霸天对视一眼，当即徐霸天发出一声惨叫，双眸中流下2行血泪。噗！可就在这时，诸葛敬月长矛杀到，苏凡勉强避过，依旧被一矛洞穿了胸膛，血洒苍穹。砰！苏凡一掌将诸葛敬月击飞，立即拖着残躯撕开空间，逃入虚空乱流中。小凡，我力量耗尽，要沉睡一段时间，这段时间你要自己保重，按照爷爷的规划一路走下去。严老最后的声音回荡在苏凡的脑海中。严老！苏凡凄厉低吼，可很快就在魔王意念的入侵下，在空间乱流之中就陷入了昏迷。才仅仅神丹初期的他，眼看身躯就要被虚空乱流撕成残渣，可这时一点亮光出现在虚空乱流中，正好触碰到苏凡的身躯，瞬间光芒大涨，将苏凡身躯吞噬了进去。恭喜宿主完成系统隐藏任务，打压气运之子苏凡成功，气运之子命运紊乱，气运下降一半，奖励天命点1000。系统隐藏功能望气数开启。圣天楼中，坐在主位上的楚风微微一愣，他正等待大周王朝使者来拜见，系统声音就突然响起了。他干什么了？突然就完成任务了？系统，隐藏任务是什么东西？天命值有什么用？楚风询问。隐藏任务乃是不可触发的任务，宿主随机完成。宿主穿越反派，与当前世界的气运之子为敌，本是必死之局。宿主如果能逆转局势，就会自动触发，系统不会主动提醒。系统说道。天命点乃是与系统兑换物品的必需品，宿主完成隐藏任务后才会自动触发。我去，堂堂系统竟然还有后手！楚风无语，当即道：在哪里兑换物品？我怎么没看到？宿主权限不足，兑换商城暂时无法打开，请宿主继续努力。尼玛！楚风直接爆了粗口，那他完成隐藏任务的意义何在？耗费巨大的心神和精力算计主角，就得到了这些没啥用的天命点和什么老史子望气数。他似乎忘了自己对付苏凡，是因为他知道苏凡将来会干掉自己。那奖励我这天命点有什么用？系统似乎并没有感情，道：宿主虽然当前阶段无法用天命点来兑换需要的资源，但可以用来提升实力修为，增强肉身，修炼功法，乃至是提升身边之人的修为等等。顿时楚风眼睛亮了，好东西啊，果然是系统出品，必属精品。就算不能兑换资源，可单单就这个作用已经无法想象了。对于修炼有多艰难，楚风此时可是深有体验。都穿越过来足足2天了，他顿悟了一次，竟然才从因变异重突破到2重，而且还险些因为资源不足失败。更别说修炼越往上越艰难，仙级强者往往一闭关就是千百年之久都难以突破一次，可想而知修炼之艰难。
就说那一位被剑痴斩了的姬玄真仙，卡在真仙境界100万年之久都无法往前再进一步。如果知道有天命点能直接提升修为境界，恐怕能直接把大周王朝给卖了，用来换天命点。给宿主一个忠告，虽然天命点能直接提升修为，但需要的资源依旧要宿主自己提供，否则很可能会提升失败，白白浪费天命点。系统的话语直接给跃跃欲试的楚风泼了一盆凉水。他现在最缺的就是资源，他堂堂候补圣子之首，还欠妙音仙姬1万上品灵石呢，门儿还有3000。他本以为不用去收服诸葛净月了，毕竟走走肾不香嘛。你爽我也爽，还是要让诸葛净月死心塌地才行啊。系统，天命点该如何赚取？不会只能等待完成隐藏任务吧？楚风问道。谁知道系统的隐藏任务是什么？那得猴年马月。灵石只要努力，以他的身份还是能弄到的，可提升境界才是最难的，这点楚风还是懂的。系统会随机触发，给出选择，宿主完成选择可获得天命点奖励，并且系统旺气术已经开启，宿主打压或收服气运之子可以获得天命点奖励。系统说道。旺气术吗？楚风沉吟了一下，心下一动，打开旺气术，看向身旁的妙音仙姬，顿时一道犹如江河般的黄色光芒浮现在他眼中。妙音黄色气运值9999点。自然而然的，楚风脑海中就自然浮现这个念头。妙音，这是黄色气运爆满的节奏。系统，黄色气运是什么程度？气运分为红橙黄绿青蓝紫7个等级，颜色越靠后代表成长潜力越大，紫色为气运之子专属，修为高低与气运无关，除非得到重大奇遇，否则气运基本不可突破。系统说道。楚风点点头，难怪妙音只是黄色，他虽然神秘，实力也很强，但在原著中只是一个小配角，不出意外的话，恐怖突破真仙已经是极限了，放在这个黄金大使真的算不上什么。看来苏凡一定是紫色气运了。楚风转头看向柳眉，顿时一条小溪大小的橙色气运浮现在眼中。柳眉，黄色气运值3625点，才是第2档次的气运吗？楚风一拍额头，有些无语。身为神级真仙的2弟子，竟然才是第2档次的气运，这已经跟一些普通修炼者没差别了。不过原著中柳眉很快就会死在苏凡手中，气运极差，倒也是能解释他的气运之差了。否则的话，以柳眉的背景，怎么都得有个绿色气运才配得上他的身份。楚风以望气术看向自己的头顶，红色跟筷子一样，若有若无，像是随时会飘走一样。楚风，红色气运值96点。楚风脸色直接黑了。什么鬼？红色96点，这是出门都要踢到石头，然后一头撞在大树上撞死的节奏吗？系统，你这个望气术失灵了，我怎么可能是红色气运，而且才这么点？楚风沉声道。系统，你修复一下，望气术不会出错。系统声音依旧冰冷。气运之道神秘非凡，与身份、背景、气运天赋等等因素无关，宿主无需所想，请不要质疑系统的准确性。楚风仔细想一想，也只能苦笑一声了。原身倒也值得这个气运，毕竟戴绿帽戴了多少年，身边的人最终因为他死了个干净，说一句是天煞孤星都不为过，绝对也配得上这么点红色气运了。不是复数气运，都是气运之神在眷顾他了。系统，天命值可以用来提升气运吗？楚风询问道。看着头顶这点气运，他很怀疑自己就算没被苏凡斩了，很可能哪天也会突然被雷劈死。可以。系统一简言害，将我所有的天命值都用来提升气运。楚风一咬牙说道。气运值可以再赚，死了就什么都没了。好的。系统声音一落下，楚风就感觉冥冥中似乎有什么东西被改变了，头脑似乎都变清明了一些，念头更加通达。抬头一看，红色气运正在一丢丢的提升，异常之艰难，一块子一块子的涨，100点，500点，1000点，2000、3000、5000、9000、9999，戛然而止。楚风妈了，完成了珍贵的隐藏任务，才奖励了1000点天命值，竟然都无法将他的气运提升到橙色吗？好危险有木有？接下来按照他的计划，很可能是要跟极剑仙宗对上的。这种运气他还敢上场吗？极剑仙宗估计不会管他是什么身份，万一在战场上遇到一位真仙，按照这气运来看，不是不可能，估计一巴掌就让他再次重生了。恭迎大周王朝使者。突然排列整齐的天极卫突然齐齐大喝一声，音波滚滚，声震天地，传播出千百里之远。毕竟按照楚风的吩咐，就是要大张旗鼓，让所有人都知道大周王朝使者来拜访了。圣天楼正门之处，一位气势威严的中年人踏上红地毯，身边还跟着一名被黑袍覆盖看不清面容的人。楚风抬头一看，中年人气运也只是黄色而已，
可当看到他身旁的黑袍人时，顿时身躯微微一震，眼睛猛然一亮。蓝色气运，浩大的蓝色气运如江河一般澎湃，也就比妙音的规模差一些了。系统，蓝色气运算是气运之子吗？楚风急忙询问。不算。系统回复，紫色气运才是气运之子的专属，蓝色气运属于伪气运之子。楚风有些失望，似乎只有打压气运之子才能获得天命点的奖励。系统又接着说道，打压伪气运之子也有天命点奖励，不过相比与真正的气运之子获得的天命点奖励会比较少。楚风眸光一亮，蚊子腿再小也是肉啊，现阶段有总比没有好不是？有机会再拿苏凡这个真正的气运之子来试一下。不过话说回来，这个世界不会只有苏凡一位气运之子。楚风有些蛋疼地想到，应该不至于，否则的话系统刚刚解锁的这个功能基本就相当于没用的了。基皓月，蓝色气运5400点。看着黑袍人，楚风眸子在发光，脑海中浮现出关于基皓月的背景。大周王朝太子，35岁，化神期巅峰，天命神王之体，3岁筑基，9岁神丹，25岁应变，30岁化神，如今5年过去，竟是已经达到了化神期巅峰。基皓月据说一诞生就因为半生异象，震动了整个凌云仙宗，甚至传闻掌门都有意收为亲传弟子，最终被姬玄真仙亲自教导。这些自然都是传闻，楚风也没有亲自去了解过。元神虽然狂傲，位列于候补圣子之首，但终究只是20出头的年纪，当初才是神丹巅峰的境界。这个境界虽然放到外面也是一代开宗立派的人物了，但放在仙宗之内，也就是一些内门老牌内门弟子的修为。仙宗这一代真正强大的那些年轻一辈强者，其实都处于化神期以上了，自然也不会去和楚风、徐霸天他们争锋。就是要争锋，也要等他们突破应变甚至化神才行，否则宗门上面也不会允许的。而姬皓月就属于其中的佼佼者。神王姬皓月，难怪能拥有蓝色气运。楚风自语，这一位在原著中也是仅次于苏凡、女战神的天骄，甚至还要压徐霸天一筹。因为姬玄真仙陨落，凌云仙宗与极剑仙宗那一战更是惨败，大周王朝没有了仙级强者坐镇，风雨飘摇，一人撑起了大周王朝的大局。后面也是站在古仙大陆最巅峰的一小撮人。大周王朝使者姬无风拜见楚风圣子，中年走到正前方，对楚风抱拳微微施礼，并没有如同其余强者一般弯腰90度或者单膝下跪，其实这才是大成期强者真正该有的风范。如果踏入仙级，他们甚至可以和主峰峰主、王朝皇帝平起平坐。叶家老祖叶狂也是因为叶家踏入了漩涡之中，面临灭族灾祸，所以才不得不表现的那般卑微。大周王朝使者来访，本座有失远迎，请入座吧。楚风面无表情的抬抬手。姬无风抬眼看了一眼周遭，哪里有半张桌子可以入座，楚风只是做个形式罢了。他也能理解，毕竟老祖陨落，王朝没有了仙级强者坐镇，风雨飘摇，大周王朝一下子成为了漩涡的中心，周边诸多王朝看似同气连枝，但恐怕都想扑上来咬一口。特别是大周王朝与奉天王朝的关系，这种时候姬无风甚至都做好了准备，楚风很可能会拒绝见他，所以才悄悄从后门拜见。可他万万没想到，楚风竟然这么大张旗鼓的见他，令他心下一直都是惴惴不安，以为楚风要算计他什么。现在楚风这种反应倒是让他松了口气，这才是正常的态度啊。楚风圣子，是否可以？姬无风抬头看向四周的天极卫，还有柳眉和妙音仙姬，意思很明显，是不是可以让他们先退下？他有要事要说。不必了，今日能在此处的都是本座绝对的心腹。楚风摆摆手，直接拒绝，想说就说，不想说就滚，一点面子都不给。姬无风勉强的笑了一下，转头看向身旁的黑袍人，似乎在询问他的意见。这里是奉天王朝，太子殿下一声招呼都不打，突然跑来这边，如果传出去，很容易被奉天王朝那边抓到把柄的。往轻了说，是来见楚风的。可这个敏感的关头，奉天王朝想往上扣个帽子，简直不要太简单。不必了。黑袍人摇摇头，直接把头上的帽子褪去，露出一副俊朗的容貌，笑道：姬皓月，大周王朝太子，姬玄真仙亲传弟子，直接自报门户，表现得很洒脱。姬皓月知道楚风性情高傲霸道，不喜欢一些弯弯绕绕的东西。神王姬皓月，久仰大名，据说掌门有意收你为弟子，接任掌门之位。楚风表情淡漠道：本座一直想着突破化神期之后前往大周王朝战败你，没想到你自己就找上门来了。他也没说谎，这就是原神内心一直的想法。说吧，你们上门拜访有什么要求本座的？楚风淡淡道。姬皓月想要客套一番话语，直接卡在了嗓子眼，不过很快就爽朗一笑，自己终究是落了下乘了。还是惯性使然，
跟那些老狐狸打交道太多了。来之前他就知道楚风是这副性子了。楚风圣子性情果然如传闻般豪爽，倒是我落了俗套了。姬皓月有些自嘲地笑了一声，道：如此，本太子也就不多说废话，这次前来是想跟你，或者说你背后的天疾风做一场交易。交易？楚风似乎笑了一下，脸上却没有多少变化，道：交易什么？宗门内阁会议上还请天疾风全力否定与极剑仙宗开战。姬皓月几乎是一字一句地说道：为什么啊？一旁的柳眉几乎是脱口而出，眸中满是震惊。谁能想到姬皓月这个本该最支持为姬玄真仙报仇的人，竟然会来要求天疾风支持他们，拒绝和极剑仙宗开战。妙音仙姬都是身躯微微一震，他也不理解姬皓月的想法。什么情况？王朝唯一的真仙强者，第一代皇帝被杀了，他生前最宠爱也是唯一收下的弟子，竟然拒绝为他报仇，这简直令人刷新了三观好吗？难道姬皓月与他父亲，也就是现任大周王朝皇帝，早就看姬玄真仙不爽了，早就想他死掉，以便大权独揽？这并不是不可能，也只有这样才能解释得通了。姬玄真仙虽然早已退位，但实力和影响力放在那里，如今大周王朝的顶级权贵大族几乎全是当年跟他打天下的老班子，他就是什么也不干，不坐在皇帝宝座上，最高权力在他手里也是无可争议的事实。想到这，柳眉和妙音仙姬看着姬皓月的眼神变得诡异起来。原来是个反骨仔。怎么说，姬玄真仙也是大周王朝的压箱底人物，子孙后代竟然巴不得他早点死。楚风眼神却是微微一变，眸子一凝，凝视着姬皓月。嗨。姬皓月轻轻咳嗽几声，被人用这种眼神看着，也是有几分尴尬。不过他自然也明白他们在脑补什么。两位仙子，事情不是像你们想的那样的。姬皓月嘴角露出一丝苦涩。确如你们所想，老祖被剑痴所杀，最愤怒的本应该是我这位亲传弟子。如果有实力的话，我恨不得现在就亲自杀上门，一剑杀了剑痴。可是我没有这个实力。我不但是老祖的弟子，还是大周王朝的太子，需要考虑开战之后，大周王朝需要面临哪些局面。姬皓月眸子更加苦涩了。现今无凌云仙宗之下，各大王朝都纷纷上书，要求内阁对极剑仙宗开战。可如果真正开战，他们有几个会真正协助的？他们恐怕心里真正的目的都是以这个为借口，让我大周王朝冲锋在前，与极剑仙宗拼命。反正就算打输了，极剑仙宗也不敢真的杀入我凌云仙宗的腹地来，对他们没有多少威胁。大周王朝唯一的真仙已经陨落了，如果再搭上10尊8尊大成强者，恐怕还能不能维持住王朝的名头都是未知数。这一点想必楚风圣子来到奉天王朝后更能理解我了吧。他指的自然是楚风来到奉天王城后面临的处处掣肘，奉天王朝的阳奉阴违，以及来自仙宗内部诸多主峰的牵制，否则的话区区一个苏凡不过神丹期而已，能在逃离达摩峰后隐藏在王城之中，天极卫地毯式的搜索都抓不到，这未免就太小瞧仙宗的力量了。别说是仙宗了，单只要奉天王朝上下全力出动，苏凡只要还在奉天王朝的区域，待在哪里都能被找出来。看来你对本座来到奉天王朝后的经历了如指掌啊。楚风表情淡漠，其实对当前的这些局面，他心里不是没有产生过浓厚的杀机，甚至一度想过要不直接掀桌算了。而且他不止一次的直接表达过这些想法。掀桌，大家都别玩了。这也逼迫的天问皇帝、驼天祥乃至是他们背后的各种势力一次次的做出各种小妥协，为自己争取到了很多利益。不过这也是他此时的实力和地位能做到的极限了。真的把桌子掀了，别说此时他实力不够，柳无道也不会允许的。大家毕竟都在同一条船上，这就是现实。楚风圣子别误会，各大王朝主峰之内都是相互有探子的，这也是人所共知的秘密。姬皓月微微一笑道，何况以楚风圣子你的身份，走到哪里都是焦点，皓月关注您不也是情理之中的。姬皓月微微吹捧了一句，毕竟有求于人不是。楚风淡漠一笑，不置可否。这是你自己的意见，还是大周王朝上下的集体意见？姬皓月眸光更加苦涩了，道，这是我自己的意见，王朝上层包括父皇在内都强烈想要立刻为老祖报仇。如果不是这样的话，他根本没有必要来求楚风，请求天疾风的支持了。大周王朝如果表示不想报仇，哪怕诸多王朝强烈支持开战，内阁也会慎重考虑的，毕竟他们才是这一战的主角。也就是说，大周王朝上层绝大部分人都全力支持开战。楚风冷笑一声，这种情况下，你却让本座要求天疾风拒绝开战，这岂不是让天疾风站在了绝大多数人的对立面？楚风心中此刻却是有些异样，他心动了。他熟悉原著剧情，这一战结局几乎是必然以惨败告终的。不过如果仙宗内阁和各大王朝之主达成开战的共识，那么此时仅仅是仙宗候补圣子的他，
也是难以扭转决议的。可如果大周王朝这个主角王朝储君也不想开战呢，那此事并不是没有操作的空间。楚风自然不会轻易表现出内心的想法，枪打出头鸟的道理他还是懂的。楚风很想看看姬皓月既然敢提出这种交易的请求，到底有着什么筹码。如此巨大的损失，你一个区大周王朝储君，化神期巅峰，拿什么来和我天疾风做交易？姬皓月沉声道：我也知道自己的要求确实有些强人所难了，所以我如果拿整个大周王朝来交换呢？只要楚风圣子助我这一回，此事之后大周王朝上下全力辅佐圣子登上掌门之位。姬皓月抬头，目光灼灼地看向楚风，道：各大王朝虽然名义上附属于仙宗，但实则独立于仙宗之外，各自独立治理，对于仙宗掌门之位的争夺向来保持不参与的态度。楚风圣子，你天赋自然超卓，可其余各大主峰乃至是掌门的家族，真的没有人能跟圣子竞争吗？不说其他，就说奉天王朝帝师驼天祥出身的驼家，他们这一代的日疾风首席驼号乃是太阳圣体，上古那个黄金大士曾经证到先帝的体质，天赋未必就在圣子你之下。这一世不同于往常，各大王朝不是没有下场的可能。想必楚风圣子应该清楚大周王朝表态全力支持圣子是一个怎样的分量吧。楚风眸光冷冽起来，默然道：本座都动心了，好一个画大饼的技巧，不过想要空手套白狼，你真将本座当成傻子吗？天极未听令，将姬皓月抓起来抽100鞭子，然后丢出去。遵命。整齐排列的天极卫齐齐大喝，声音震动苍穹，令姬无风和姬皓月都是浑身一颤，脸色都是微微一白。怎么都没想到刚刚才好好的，楚风这说变脸就变脸了。刚才还让天极卫大张旗鼓的欢迎他们，现在就让天极卫鞭打大周王朝太子。如果换成别人，姬皓月还不至于会害怕。鞭打大周王朝储君，不想活了。可放在楚风这个狂徒身上，他丝毫都不怀疑这位不但说得出，并且做得到。楚风圣子，有话好好说，有话好好说。姬无风擦了一下额头的冷汗，连忙出声说道。他总算是亲身体会了一下这位说翻脸就翻脸的能力了，果然是百闻不如一见。楚风圣子，不知本太子哪里说错了。姬皓月脸色都是微微发白，感觉这周遭天极卫如狼似虎的眼神，这些侍卫是真的赶上来弄他。楚风冷冷一笑道：你的打算确实很漂亮，先让本座替你阻挡大周王朝开战，许下一个很美妙的诺言。可是你却忽略了一点，你区一个太子储君，虽说拥有神王之体，潜力尚且还算不错，但你凭什么替大周王朝许下这个承诺？姬玄真仙是死了，但据本座所知，你王朝开国的那些骄兵悍将功臣都还活着一批呢。姬玄真仙一死，连你父皇都命令不动他们，否则的话也不会被他们牵着鼻子走，偏要向极剑仙宗开战报仇，你又凭什么？各大王朝之中，庙堂斗争最激烈的就属于你大周王朝，想改变不是一朝一夕的。你是不是打算着给本座许下这个美丽的承诺，到时一旦解决不了问题，本座和天疾风还得出手帮你解决王朝内部事务，帮你做稳皇位是不是？楚风眸中满是冷芒，这个姬皓月还真以为他什么都不了解，心底的小算盘打得噼里啪啦响。而且他不得不承认，姬皓月的承诺吸引力非常大，如果是徐霸天听到这个承诺，恐怕能兴奋地跳起来，当场就答应了。可这是对于不了解大周王朝历史的人来说的。姬皓月机关算尽，可却不知道他眼前这位看过原著剧情大周王朝开战后那些骄兵悍将开国功臣实力强横无比，大成期都有数十位之多，带领王朝大臣冲锋在前，柳无道坐镇在后，一路冲杀，眼看就要将大明王朝灭国了。可关键时刻，位于战阵左翼的奉天王朝却因为苏凡与应天在背后与极剑仙宗达成了协议，奉天大军溃败，极剑仙宗的千万大军直接将大周王朝包括柳无道包围在其中，布下了天罗地网。大周王朝千万大军陨落殆尽，功臣强将被一锅端，柳无道强行杀出重围，却伤到了根基，进入漫长的闭关，大长老位置被剥夺，为楚风被苏凡斩杀埋下了伏笔。苏凡也因为这一战为极剑仙宗立下了滔天的功勋，得到了极剑仙宗的庇护，开始了急速的崛起。也正是因为这一战，姬皓月才正式登上皇位，真正执掌衰败后风雨飘摇的大周王朝。而此时姬皓月凭什么给他什么承诺？那些骄兵悍将只遵从姬玄真仙一人。姬玄真仙已死，年纪轻轻又没有什么根基的姬皓月，在他们眼里也就是有一些潜力的年轻人而已。姬皓月沉默了很久，突然双手抱拳，对楚风深深一拜。楚风圣子目光如炬，皓月敬佩。之前是皓月态度不正，还望圣子海涵。姬皓月终于开始正视起楚风了。他之所以来找楚风，就是认为楚风年纪轻轻，肯定城府不深，对于那些庙堂斗争和人心的把握必然不精通。
可他错了。楚风对于大周王朝的了解似乎丝毫不逊色于他一般。楚风没说错，姬玄真仙这一死，大周王朝这艘大船直接就风雨飘摇了。那些骄兵悍将根本不遵从他和父皇的命令，强势要求父皇上书请求仙宗开战。那些人一心只想为姬玄真仙报仇，根本不考虑后果。现在的大周王朝皇帝都拿这些人毫无办法，何况是他。所以他只能将希望的目光放在了楚风这位年纪轻轻却身居高位，并且还执掌了天机峰大权的年轻人身上。当然了，见到楚风之前，他对楚风还是有着轻视之心的。这种傲慢的年轻人，稍微哄骗几句，说点好话，让他为自己出头，一点问题都没有。徐霸天那个伪君子都能做到的事情，他姬皓月更是易如反掌。当初楚风在那个会议上为徐霸天说话，跟柳无道对着来的事情，可是人尽皆知的。当时姬皓月也在尝楚风傲慢、霸道、蛮横，却没什么脑子的标签，也是在那时候打上去的。不过，我此时虽然名义上是大周王朝太子，可浑身上下却没有一点能与楚风圣子交易的东西。姬皓月苦涩一笑，珍贵的天材地宝、极品灵气、经文，楚风不缺。打扰楚风圣子了，皓月很抱歉。风叔叔，我们走吧。姬皓月心下苦涩不已，转身就要离去。明知道这一战王朝很可能不会有好结果，可身为储君，他却什么都做不了。这个交易本做到也不是不可以考虑。楚风淡漠的声音传来，令姬皓月身躯微微一顿，随即猛然转过身来，他眸光很兴奋，却又努力的想不让自己表现的那般激动，道：楚风圣子，你不会是耍着我玩吧？此时的他除了一个太子的名头和神王之体外，既没有实权在握，又没有多少资源，他甚至想不通楚风凭什么要帮他。逗你玩？楚风似乎是笑了一下，面色淡漠道：本座还没有这个功夫，你也不值得。本座可以帮你这一次，也可以劝师尊尽量不要开启这一次的战端，不过需要你付出一些代价。姬皓月看楚风似乎并没有开玩笑的意思，再也压制不住激动的心，道：只要能保住我大周王朝基业，为老族守护住他辛苦打下的这一片江山，什么代价我都愿意付出，哪怕圣子要我的命。你的命对本座来说一文不值。楚风淡淡道：你刚才拿出的承诺，本座不否认确实有一丝动心，不过本座此时却无法相信你，所以需要你先拿出一些东西，让本座能相信你的话，也能有底气回去和师尊沟通。比如，楚风眸光深邃，似乎有冷芒在闪动。本座的极星峰之上还缺一位侍卫统领。这柳眉这看谁都想杀的女孩都是微微一怔。师兄这是想让姬皓月给他当侍卫？楚风已经独立剑锋，连应天都有亲卫军雷霆护卫，楚风在仙宗养一批侍卫看家也是正常的。可是让堂堂王朝储君来当侍卫，这太破天荒了，历代掌门都没这种待遇。王朝之主可是能跟主峰峰主平起平坐的诸侯王，理论上说姬皓月也是能与楚风平起平坐的，更别说姬皓月乃是神王之体，是大周王朝立国100万年来天资最好的，甚至曾经有人认为他能继承掌门之位，可想而知其天赋之强。楚风竟然想让他来当侍卫，大周王朝上下恐怕会疯掉的，这万万不可。姬无风脸色大变，立刻出声道：楚风圣子，殿下乃堂堂储君，神王之体，岂可当你极星峰侍卫统领？简直是滑天下之大稽。哪怕诸多天级卫虎视眈眈，姬无风脸上都出现了怒意，这是对大周王朝莫大的羞辱。堂堂太子储君，岂能当护卫统领？大周王朝的脸面往哪搁？连这点面子都放不下，本座凭什么相信你们大周王朝会真心拥戴，全力支持我？楚风挥挥手，冷冷道：送客。他不会承认的是，哪怕姬皓月不上门，他回到天机峰后也会劝柳无道不要开启这一场大战。并不是凌云仙宗实力比极剑仙宗弱，而是内部斗争太激烈了，根本无法一致对外，相互扯后腿，何谈胜利？哪怕是要开战，天机峰也绝不能自己上。可如果能先占一点便宜的话，楚风自然也是不介意的，他还正愁没地方搞天命点呢。姬皓月那浩大的气宇，他看着都眼红。走就走。姬无风倒是很强硬，就算开战，我大周王朝也未必一定就会输。我同意，只要圣子不害怕他人风言风语，明日一早我就可以跟圣子回仙宗，就任极星峰侍卫统领一职。为了大周王朝江山的千秋万代，我的区区颜面不值一提，何足道哉？可这时，姬皓月低沉的声音突然响起：哈哈，他人言语何足道也。楚风嘴角微微勾起，似乎在笑，说道：当然，这只是一个抵押，只要本座确信大周王朝全力支持本座，太子殿下随时可以离开极星峰，回王朝登基地位。万万不可啊，太子殿下！姬无风却是脸色猛然巨变，急促道：皓月，此事绝对不行。
仙宗之内7大主峰，其余各峰也拥有强大的影响力，能帮我们说话的又不只是一个天级峰，我们去找其他人。姬皓月苦笑道：无风叔叔，我们就别自欺欺人了，如果其他主峰或者王朝愿意帮我们，我又何必冒险潜入这奉天王朝，亲自面见楚风圣子？他们恐怕巴不得开战之后大周王朝败北，将我王朝瓜分了。仙宗强者众多，可真正愿意为我王朝与极剑仙宗开战的又有几位呢？而且掌门闭关，我们根本见不到，真正拥有决定性权力的只有大长老神级真仙。姬无风深吸一口气，无奈道：可无论如何，殿下你是我大周王朝的希望，姬玄老祖还在的时候就这么说过，我不能拿殿下的名誉和未来作为赌注。如果我未来真能成为盖世强者，自当能带领王朝走向辉煌，如果我不行，那就是我本就不行，与成为侍卫统领又有何关系？姬皓月倒是很洒脱地笑了一下，无风叔叔无非是担心父皇和朝堂上下会对我产生不好的观感，一个当过侍卫的太子还配登上帝位吗？可如果王朝没落，强者陨落殆尽，王朝直接就被瓜分了，我登不登这个地位又有什么关系呢？值此王朝生死存亡之际，我身为太子储君，理应站出来做出牺牲。姬无风想要继续再劝，可看着姬皓月那坚定的眼神，可最终只能悠悠长叹一声。就算真的成了楚风的侍卫，楚风就真的能劝住柳无道吗？就真的能阻止那个下令开战吗？就算阻挡住了，王朝上下又会有几人会认姬皓月做出的牺牲？恐怕他们只会说姬皓月不配受到姬玄老祖的宠爱，老祖陨落，他却苟且偷生，畏惧开战，贪图享受，甚至给王朝抹黑丢脸。但他更明白自己劝不住姬皓月。砰！突然姬皓月单膝下跪，面对楚风低下头道：极星峰侍卫统领姬皓月拜见峰主。同一时间，系统提示的声音也响起，姬皓月气运变动，宿主获得天命点500点。楚风眸光微微一亮，以望气数看向姬皓月。姬皓月蓝色气运5300点，竟是仅仅只掉落了100点气运，而自己获得了500点天命点奖励，也就是说1点蓝色气运可以获得5点天命值。姬皓月只是为了大周王朝，所以才选择的臣服，并不是死心塌地的跟随，所以气运仅仅只是下降了100。完全收服一个人太难了，更别说是心高气傲的天骄，还是打压来的畅快一些。楚风心下叹息，突然有点想念苏凡，更加期待明天处斩叶震川了。也不知道苏凡敢不敢真身到来。楚风圣子，希望你别忘了自己的承诺。姬无风脸色低沉，对着姬皓月深深一拜后，长叹一声，大步离去。凌云仙宗7大主峰中央核心的万米高空上，一座浩大仙山腾空悬浮，仙光弥漫，时刻有海量灵气被吞吐。整个仙山就如同拥有了灵智的庞大生命体，远远看去就给人一种庞大的压迫感，充满威严。仙山就是凌云仙宗内阁所在，决定数百万仙宗弟子、诸多王朝、千百亿人口的兴亡政策就是从此处发出。平日间，内阁一般人只有掌门、各大内阁长老以及各峰峰主，外加一些重要人物在其中行走。今日仙山最大的内阁大殿之中，却屹立着不下20尊真仙，大成期巅峰不下100人，如同一个个烈阳悬挂在仙宗的半空，吞吐无尽灵气，给人一种恐怖的压迫感。内阁主位宝座空悬，各位掌门正处于突破的紧要关头，本次内阁会议继续由本尊主持。左侧第一列排行第一的位置上，柳无道声音淡漠威严，眸光扫视整个内阁。本次内阁会议，除掌门以及一些必死关的太上长老，还有若干几位外出游历的次峰峰主外，各大王朝之主、主峰峰主、重要阁员全部到齐。接下来由本长老代表掌门宣布本次内阁会议的2项议程。第一项议程，姬玄真仙被极剑仙宗上代圣子剑痴斩杀于藏仙禁地之中，举世震惊，全宗上下无数弟子议论纷纷。我们内阁要迅速拿出决定，接下来该如何应对。第2项议程，仙宗宝库灵石枯竭见底，可每月开销巨大，本尊上书内阁，建议削减各主峰、次峰开支以及各种次要开支，提高各下属王朝每年上交灵石以及天材地宝额度，充实仙宗宝库，以应对将来有可能到达的各种变局。正好此次仙宗各重要阁员到齐，正好商讨一下本尊方案是否可行。接下来请各位不吝言语，各抒己见。柳无道淡漠声音一落，哪怕是这些屹立仙宗之巅、俯视浩瀚大地的巨擘，都是脸色巨变。柳无道提出的那个议程，特别是第2项议程，完全超出了他们的预料，甚至他们到来之前连一点心理准备都没有。削减各峰开支，这么重大的事情，为什么事先一点消息都没传出？无极峰主，你乃是内阁排名位列第2的长老，负责辅佐柳无道管理仙宗，主管仙宗财政，事前可知道此事？一位大成期巅峰的次峰峰主飞向前排，低声询问。
掌门之位右侧第一个主位上，一位黑袍老者眼睛都不睁，淡淡道：“掌门不在，神级真仙前刚独断，玩弄仙宗风云，此等大事，又岂是我这个区内阁二长老能知晓的？不过仙宗宝库枯竭，早已是人所共知，也无需本尊多说了。”无极真仙话语中的嘲讽和不爽之意，几乎溢于言表了。什么那个二长老，辅佐大长老，执掌仙宗？掌门闭关之后，这数十年来，他根本就成了一个摆设的吉祥物。这种事关整个仙宗、浩瀚大地千百亿修者的大事，事前怎么不先通报各封？这名次封封主脸色难看至极，一旦传出去，消息如此突兀，会让整个仙宗动荡，人心惶惶的。无极真仙看向对面座位上面无表情的柳无道，淡漠道：“仙宗宝库枯竭，我无极峰身为主峰之一，自然第一个举双手支持。可大家也知道，我无极峰弟子内门以及外门弟子20多万，还有各种杂役，侍卫加起来过100万之数，消耗之大，乃是一个天文数字。每年仙宗划拨的灵石和天材地宝，我无极峰根本不够用，本尊每年甚至还要自掏腰包贴补峰内开支，削减我无极峰开支，本尊也撑不住，只能请求大长老同意，本尊带领无极峰上下20万弟子一起出去临街乞讨度日了。”说罢，无极真仙面容很苦涩地摇了摇头，道：“不过呢，本尊也体谅宗门之艰难，愿意将全身上下仅剩的30多万上品灵石全部上交宗门宝库，并且回去立刻号召峰内所有弟子勤俭节约。”那位次峰峰主似乎也得到了明确答案，冷笑一声道：“我陨星峰富裕程度更是远远不如各大主峰，每年划拨的灵石和天材地宝不到宗门全部开销的1%，峰内高层和弟子怨声载道已久，次峰弟子自然不如主峰重要，但还请内阁明白，他们对宗门也是忠心耿耿。宗门艰难，开源节流，本座自然是举双手支持，更没有无极峰主那般富裕。但如果还要削减我陨星峰的灵石开支，我这个峰主真的没有颜面回去峰内，只能自裁在这内阁之内，以表我对宗门的忠心。”啪！突然，坐在柳无道下手临近末位的一位中年拍案而起，勃然大怒：“无极真仙、陨星峰主，你们两峰的富裕程度，在整个宗门都是位列前茅的，弟子每月可以领取到的月俸，甚至超过天级峰弟子，此事人所共知。如今宗门艰难，宝库枯竭，收入远远抵不上支出，人所共知，更面临姬玄真仙被杀，乃是开战前夕，宗门宝库没有灵石，没有资源，如何维持与极剑仙宗开战？一位堂堂真仙，一位大成巅峰，半步踏入真仙的仙宗峰主，只愿意拿出30多万灵石拿来喂狗吗？大长老辛苦维持宗门运转，呕心沥血，你们却在这里冷嘲热讽，真是令本尊心寒。”中年对柳无道抱拳，大声道：“无道长老，我星月峰虽只是小峰，但全力支持长老的建议，愿意缩减1成开支，全力配合内阁决议。”无极真仙淡淡开口道：“本长老执掌宗门财政，对星月峰开支也略知一二，一年自宗门所得划拨灵石加上天材地宝，有150万上品灵石，位列宗门末尾，缩减1成灵石也不过15万上品灵石。”无极真仙嘴角浮现一抹嘲讽之意：“本尊愿意自掏腰包上交灵石30万，足够养你星月峰这样的狗2条了。”无极真仙，你王八蛋！星月峰主脸色涨红，大怒。陨星峰峰主声音带着嘲讽：“星月峰位列次峰末尾，按照宗门规定可以列席，但不能发言。星月峰主还是带着你那15万灵石回去喂狗吧。张俊杰，别以为你陨星峰排名在我星月峰之上，本座就怕了你！”星月峰主大怒：“有本事生死台上一战，不要冷嘲热讽的，手下出真章！我星月峰上下不瞒你陨星峰很久了，就你星月峰那1000来名弟子。”陨星峰主摇摇头，嘲讽之意溢于言表：“你们不配，削减开支影响太大，我日极峰也要召开峰内大会商讨一下。我星极峰亦是，我地极峰本就位列7大主峰末尾，份额也是各大主峰最低的，只要各大主峰没意见，我地极峰也愿意缩减一部分开支。”地极峰峰主干脆眼睛一闭，打起了太极拳。各大峰主的对面坐着各大王朝之主，脸色凝重，此刻也纷纷发言：“无极大长老，我奉天王朝的情况你也了解，本就不富裕，开支巨大，还要时刻面临邻居的威胁，维持1000万大军，每年上交1兆灵石已经是极限了。奉天皇帝来的只是一个分身。”苦笑道：“仙宗艰难，本皇也没有无极真仙那么阔绰，我奉天王朝定当鼎力支持，要不我明天送几位皇子公主来给仙宗免费当杂役。连奉天王朝都是如此，我大前王朝更是远远不如，皇子公主也远远没有天问皇帝多，不过就是普通人多，要不我明天抓1800万送来仙宗当免费苦力，就当我大前王朝为仙宗做贡献了。我大周王朝老祖刚刚陨落，整军备战，正想要请求仙宗能不能免去今年上交的额度。
大周王朝的皇帝脸色苦涩不已。诸位，要不先借一些灵石给我大周王朝？大家都明白，这一位是真的穷了。天问皇帝沉默了，大前皇帝仰头看天，大魏皇帝干脆闭眼开始修炼起来，其余王朝皇帝更是各有各的姿势，不一而足。支持你上书仙宗开战可以，借钱比较伤感情。嗨嗨，大周王朝艰难，仙宗这边是不是应该支持，多划拨一些？天问皇帝咳嗽2声，抬头看向掌管仙宗财政的无极真仙以及神极真仙柳无道。没错，姬玄真仙身死，无数强者同仇敌忾，我大前王朝强烈支持对极剑仙宗开战。内阁统管大局应该早日拿出决议，为姬玄真仙报仇，否则岂不是令无数对仙宗忠心耿耿的强者心寒？时局艰难，极剑仙宗仗势欺人，吾等王朝与仙宗应当同仇敌忾，不要在这继续内耗了，全力支持大周王朝开战。诸多王朝之主纷纷长出一口气，将话题转移到第一项议程上，鼓动大周王朝向极剑仙宗开战，才是他们最主要的目的。多拿钱1分都没有。大长老统管全局，钱刚独断，大长老下令，本尊必当全力执行。无极真仙眼睛都不睁，淡淡道，顿时目光都汇聚到了柳无道的身上。混账，混账，一群混账！仙宗基业迟早败亡在你们手中。新月峰主脸色难看到了极点，一挥袖子坐回了座位之上，直接开始吞吐灵气修炼起来。你们都说够了吧？柳无道睁眼，一道电芒自眸中闪过，目光扫视过所有人，特别在无极真仙和天问皇帝身上停留了多1秒的时间。柳无道的威严依旧很浓重，嘈杂不断的内阁一下子就安静了下来。削减开支，除了排行末尾的新月峰之外，没有一个人支持，纷纷喊穷。柳无道声音平淡，也听不出是怒是喜。堂堂无极峰，每年划拨上品灵石上千亿，身为峰主，全身上下竟然只有30多万，真是令人叹息啊！留着拿回去多养一条狗。众所皆知，无极峰上灵禽异兽最多，何止弟子月凤最多，连养生出的灵石每年都花销极大。柳无道看了陨星峰主张俊杰一眼，令他脸色直接涨红，眸中闪过一抹浓重的怒意，但又不敢对柳无道发作，只得冷喝一声，回到了座位之上。彼此，天极峰一位神丹弟子开封，花销都超过10亿上品灵石，与之相比，我无极峰养这点牲畜真不算什么。无极真仙也不客气，直接反嘲讽回去。他的话指的自然就是楚风的极星峰了。极星峰上那浩大的宫殿，充裕的灵气，成千上万的杂役，种植的无数天材地宝，每时每刻耗费的天材地宝都是海量的。风儿之修行，全宗上下皆知，倒是徐霸天身为候补圣子，享受宗门巨额给养，却不知努力修行，专门在背后搞一些小动作，也不知是受了谁的指示。柳无道眼睛微微眯起，如果让本尊拿到证据，无论是谁都定要秉公处理。呵呵，无极真仙冷冷一笑，大长老慧眼如炬，如有证据，本尊就亲手将霸天给废了，但没有证据，还请大长老珍惜自己的威严，不要给弟子泼脏水，以免寒了数百万仙宗弟子的心。柳无道淡漠地看了无极真仙一眼，眸中冷意闪过，并没有继续在这个问题上纠缠，沉声道，既然削减宗门开支，大家暂时无法达成一致，那就继续商议关于为姬玄真仙报仇之事。姬玄真仙效忠仙门100万年，忠心耿耿，历经生死，他的仇必须要报，但如何报，具体怎么报，还请大家拿出一个具体的方案，不要只靠一张嘴来支持向极剑仙宗开战。柳无道冷冷一笑，冰冷地看了天问皇帝一眼，本尊知道你皇子和公主多，每年都一窝一窝的生，但仙宗不是收容所，一些歪瓜裂枣就不用送来了，仙宗宝库枯竭，养不起那么多的废物。还有你大前之主，张口抓千百万平民百姓，你是仙宗王朝之主，还是魔宗巨擘？如果让本尊知道你荼毒百姓，那个就需要考虑一下，大前王朝是不是应该换一个名头，换一个主宰了，先到容不下的。柳无道毫不客气的训斥，继续讨论，3日之内，第一项议程必须拿出一个具体的方案，姬玄真仙的事绝不容拖延，否则休怪本尊不客气，或者你们自己去请掌门出来主持内阁。天极峰最高处，小世界中弟子楚风、柳眉拜见师尊。楚风和柳眉对盘坐在前方的柳无道行礼。起来吧。柳无道看了一眼后方跟随楚风回来的姬皓月，身上还穿着侍卫所属的盔甲，腰间配着长刀。极星峰侍卫统领姬皓月拜见大长老。姬皓月神色复杂，对柳无道行了一个大礼。极星峰侍卫统领。柳无道嘴角微不可见的抽搐了一下，转头看了一眼面不改色的楚风，这小子打破心魔情障之后还真是胆大包天。大周王朝储君姬玄那个老东西唯一的弟子，在这种关头竟然被他收为了极星峰的侍卫。皓月，姬玄真仙之死该如何处理？内阁还在商议之中，
你不要着急。柳无道沉声道。他还以为姬皓月是迫不及待的想为姬玄报仇，所以求上了楚风，被楚风胁迫成为了吉星峰的侍卫，让楚风劝自己在内阁上为大周王朝说话，替姬玄报仇。这种事以楚风狂傲的性格不是做不出来，让一位王朝储君神王之体当侍卫，放眼整个古仙大陆都没人有这种待遇。谢谢大长老关爱，楚风圣子天资横溢，勇盖当世。皓月是被圣子折服，自愿进入吉星峰当侍卫的。姬皓月立即回应道，似乎早就想好了应对之词。真的是自愿的吗？柳无道话语意味深长，深深看了一眼面无表情的楚风。你这伪君子倒是还会说点真话。柳眉哼哼两声，明显皓月的话正中他的内心，显得很高兴。在柳眉心里，楚风就是最优秀的。姬皓月苦笑，柳眉这是还对他在奉天王朝时说的那些忽悠之言耿耿于怀，回仙宗的一路上对他都是横挑鼻子竖挑眼的，看他哪都不顺眼，就似乎对他竟然能当上吉星峰的侍卫统领很不满，认为他这种伪君子不配给楚风当侍卫，动不动就对他来一句，如果敢暗算楚风的话，他就干掉他。可就以楚风此时的手段，楚风不暗算他就不错了。一番对话下来，他堂堂大周王朝储君竟然成了吉星峰侍卫，连自己都卖出去了。他想不通柳眉这是哪里来的误解，究竟是谁暗算谁啊？师尊，弟子刚刚回到峰内，还未来得及前往内阁，不知关于姬玄真仙之死，商议好该如何处理了吗？楚风出声询问道。这才是目前他最关心的事情。万一已经达成了与极剑仙宗开战的决议，内阁一致通过，哪怕是柳无道，甚至是宗门深处那一位出来，也不可能推翻了。姬皓月也身躯微微一震，眸子凝重，看向柳无道。柳无道微微一笑，道：你们是想问是否通过与极剑仙宗开战的事情吧？还未曾通过，处于争议之中，商量的比较激烈。柳无道声音悠悠，现在他在天极峰的也只是一缕神识而已，真身还在内阁中主持会议。大部分王朝之主都坚定支持开战，这倒是意料之中的事情，可他们却不愿意出兵出资源，一个个的机关算尽，只想坐收渔翁之利。柳无道声音中竟是隐隐带着一抹杀机，可想而知这次内阁会议的分歧有多么巨大。不过不知为何，他却并没有将自己提出的第二项议程告知楚风，似乎是不想给予楚风太大压力。楚风听完眉头一挑，商量的比较激烈，恐怕是争吵吧。记忆中内阁会议他也参与过几次，一个个平日看起来高高在上，仙气飘飘的真仙，话语之间冷嘲热讽，明枪暗箭，脸红脖子粗，那都是日常操作了。如果不是还顾及几分内阁的威严，打起来都丝毫不意外。特别是每年年末商议决定第二年仙宗资源划分的内阁会议上，那些排名末尾的次峰峰主吵得杀气纵横，私底下约生死战的都不是没有。至于他们7大主峰以及一些强大的次峰，能划分到的资源份额基本都是固定的，除非实力没落的太过巨大，或者出现了巨大的变故。而这一次内阁会议更是涉及到对同为5大仙宗之一的极剑仙宗开战，影响之大可谓是方方面面的。灵石、资源、天材地宝、武器的供应，阵盘能拿出多少，各封出多少强者参战，其他大势力会不会从背后偷袭等等，更别说仙宗之内可是有一些强大的派系与极剑仙宗那边关系很深的，如果开战对他们的利益影响很大，该如何平衡他们的利益？盘根错节，牵一发而动全身，绝对不是各大王朝之主联名上书支持开战就可以轻易做出决定的。师尊，对极剑仙宗开战之事影响太过巨大，涉及到方方面面，是不是至少应该将掌门请出来，让他亲自主持内阁会议？楚风沉声建议道。如果能让掌门出来主持，就算开战打输了，责任自然也由掌门承认，对天极峰影响不大，柳无道也不会失去大长老的位置。奉天王朝那边做的那些见不得人的事情，让掌门自己去头疼，怎么处理就完了。师兄说的没错，那个老东西才是仙宗最高掌权之人，出了这么大的事，凭什么让师尊自己来承担责任？柳眉不满道。掌门的家族平日里享受最多的宗门资源，需要做的事情却是最少的，如果真要开战，让朱家的人冲锋在最前面。梅儿慎言。柳无道眸光一沉道，掌门闭关突破天仙，正值最关键的时刻，怎么能为这些小事去打扰掌门？那个老东西不要突破才最好。柳眉小声嘀咕一声。楚风倒是很敏感地皱了下眉头。小事？对极剑仙宗开战是小事。不知道为什么，楚风总感觉师尊似乎早就知道姬玄真仙会陨落了，他现在之所以还没表态，似乎是在观望，在等待什么一样。按照常理，跟极剑仙宗开战这种大事本就应该请掌门出来了，就算柳无道不想通知掌门，难道掌门那边就真的没有心腹通知他？身为掌门，堂堂宗门排名前10的超级真仙被杀，他就真的一点消息都不知道？或者说
那个家伙知道了，但也放任柳无道来处理，而柳无道也乐见其成，双方心有灵犀。这件事情的背后似乎有很深的内幕。砰！这时姬皓月突然走来，双膝弯曲，猛然跪在了柳无道身前。大周王朝储君姬皓月，请大长老拒绝这一次开战。姬皓月等不及了，等到内阁会议结束，一致通过开战的决议，那么就再也回天乏术，向极剑仙宗开战，让他们将剑吃交出来，为你大周王朝老祖报仇。你既然不愿意，柳无道似乎有些意外，道：身为大周储君，你不想为老祖报仇雪恨吗？你父皇在内阁中苦苦哀求各大王朝出兵帮忙，在暗中更是付出巨大的代价，让各大主封封主支持你大周王朝开战。你竟然在这里请求我拒绝开战，你父皇和那批老家伙知道吗？这时楚风清晰地从柳无道眼中捕捉到了一抹冷芒，师父好像对姬皓月拒绝出兵有些不满。柳无道难道内心是支持开战的？可原著中明明是各大王朝之主联手逼着柳无道开战的，怎么总感觉这件事情内幕很深？楚风眸光一凝，不过并没有立刻出声。父皇不知，诸多前辈亦不知晓，这是皓月自己的决定。姬皓月声音充满无奈之意，可提起剑痴，他眸中却闪过一抹杀机。先祖之仇，皓月自然要报。皓月突破真仙之日，自会前往极剑仙宗斩杀剑痴，为老祖报仇雪恨。可报仇绝不能以大周王朝的覆灭为代价，更别说哪怕开战了，也必定是惨胜。我大周王朝元气大伤，各大王朝之主到了那时，真的还会全力逼迫极剑仙宗将剑痴交出，而不是选择为他们的王朝争取更大的利益。除非各大王朝之主能真正的竭尽全力支持大周王朝，仙宗之内至少出动4位主封封主参加这一战，各个主封、次封不要勾心斗角，齐心协力，这一战才勉强有全胜的希望，而不是以我大周王朝的覆灭为代价。父皇和诸多前辈被仇恨蒙蔽了双眼，皓月却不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一切发生。姬皓月声音苦涩不已，那种明明知道这一战无论是胜是败，大周王朝都要没落甚至覆灭，却只能眼睁睁地看着的无力之感，才最令人窒息。如果不是绝望到了极点，姬皓月也不会选择答应楚风成为极星峰侍卫统领，只求楚风能在柳无道面前帮他说说话，这种希望渺茫的方式。楚风也只是候补圣子而已，天赋再强也仅仅是天赋，在他成为真正的超级强者之前，也影响不了大师姬皓月。你知不知道自己这番话如果传出去，就连本尊也保不住你？柳无道眸光变得冷漠起来，竟然敢指责各大王朝以及各大主封勾心斗角，你知不知道后果？皓月既然说了，那就做好了一切的心理准备。姬皓月眸光坚定，面对柳无道目光带来的可怕压迫感，身躯都在颤抖，却并没有丝毫退缩之意。皓月只是说出了一个大家心知肚明却不敢说出来的事实：藏仙禁地之中，5大仙宗都派出大量强者参与，我极剑仙宗也有数位真仙前往探索，为什么唯独我大周王朝老祖陨落，其他王朝真仙、各大主封、次封之主却毫发无伤？自藏仙境的回归来，诸多强者对于其中发生的事情只字不提，讳莫如深，到现在都没有一个强者站出来告诉大家究竟发生了什么。老祖真的单纯是被剑痴一剑斩杀了吗？堂堂真仙巅峰的超级仙人，活了100万年之久，真的会被？够了！柳无道冷冷喝止了姬皓月的话语，道：姬皓月，你很聪明，但是你太年轻了，不明白这件事情内幕究竟有多么深，涉及到了什么。你再说下去，天极峰也容不下你，本尊也护不住你。大长老，姬皓月很不甘心，还想说些什么。他明白，这次如果不是楚风带领，他根本见不到柳无道，父皇也禁止他前来仙宗，这是他唯一的机会。他想要将心中的话都说出来。下去，你要说的，本尊都知道了，自会秉公处理。柳无道冷冷一挥手，一股浩瀚的威能覆盖而下，姬皓月连反抗的机会都没有，就被移出了小世界。柳无道将目光转移向楚风，眸中的冰冷淡漠感瞬间消失，有些哭笑不得地说道：小风，这小子说的那些话也是你想跟师父说的吧？这小子还拐弯抹角的借姬皓月的嘴来说。柳无道可是知道楚风跑去奉天王朝都做了什么，发生的事情下面都会丝毫不差的禀报给他的，看事情的角度也没有那么浅薄。凌迟洪天王殷红，压退徐霸天，掌嘴太子应天，威逼天仙阁，镇压应子月，还跟驼天祥那个老鹰逼斗的有来有回。驼天祥似乎还在楚风手下吃了大亏，付出了一些代价。这些事情可不是一个狂傲无脑的人能做得出来的。柳无道刚知道这些事情的时候，也是有些震惊的，打破心魔情障竟然能给人全方面的提升吗？他活了这么久，也是第一次听说。最后只能归结于楚风天赋异禀了，毕竟他的父母都不是一般人。虎父母无犬子，
师傅慧眼如珠，弟子佩服。楚风嘴角微微一勾，也不感觉尴尬，随口就是一个马屁送了上去，毕竟这本来就是他的目的，也没打算隐瞒过师傅柳无道。师傅，姬皓月所说也是徒儿心中的疑惑。楚风沉吟了一下，沉声道：当然，姬玄真仙终究是属于大周王朝的老祖，跟我天机峰也没什么关系。这一战开战与否，是胜或败，其实徒儿也不在乎。但徒儿觉得姬皓月所说未尝不是一部分的宗门现状，这一战如果拉开序幕，师傅是否能交给掌门，亦或者是无极峰峰主来挂帅，我天机峰从后方支援，尽力相助大周王朝即可。只要柳无道不亲自挂帅，哪怕这一战失败了，他也不用承担全部责任，天机峰也能完好无损。以凌云仙宗的底蕴，哪怕失败了，其实也伤不到什么根基，一两个王朝的衰落其实无关紧要。柳无道嘴角带着一抹似笑非笑的意味，看着楚风道：如果师尊告诉你姬玄真仙其实是属于我天极峰派系的人呢，小风你还会觉得这件事情无关紧要吗？楚风身躯微微一震，抬头一看，就看到柳无道的眼中竟然罕见的闪过一抹杀机。当然这并不是针对他的，姬玄真仙是属于我天极峰的人，徒儿怎么从未听闻过？柳眉都是大吃一惊。柳眉因为帮柳无道处理一些脏事的缘故，对天极峰的了解比楚风还要多出许多，但连他也没有听过这个事情。这么说来，大周王朝也是我天极峰一方的。柳无道眸中冷芒连连闪动，杀机凛凛道：凌云仙宗说是一体，可七大主峰相互独立，谁没有一些隐藏的底牌？姬玄和大周王朝就是我天极峰的底牌之一，整个凌云仙宗知道这件事情的加起来都不超过1巴掌之数。如果大周王朝跟我天极峰这一层关系在，给他们天大的胆子，也不敢在内部对奉天王朝发起进攻，不断蚕食他们的疆土。如果再给姬玄100年时间，将奉天王朝全部吞并下去，也未尝不可能。听闻这些话，楚风都是大吃一惊。姬玄真仙是天极峰的人，那么这件事情的内幕恐怕比他想象的还要深得多。这么说，这一次姬玄真仙的陨落与我天极峰有关系，有仙宗大人物在幕后针对我天极峰。楚风脸色凝重，眸中冷芒闪动。以姬玄真仙的实力，能无声无息勾结极剑仙宗，在藏仙境地中弄死姬玄真仙的，还能让那些进去的真仙守口如瓶的，宗门之中并不多。有这种实力权势的宗门中也许只有一位。柳无道眸光冰冷，充斥杀机，却摇了摇头道：一开始师尊也以为是那一位找幕后操纵，可他并没有这种动机。奉天王朝虽然有向他靠拢的迹象，但是属于第6代掌门收拢的王朝，与他没有直接的联系。楚风眉头皱得更紧了，姬玄真仙竟然是天极峰隐藏在暗中的人，那么这件事就更不好办了。小风，师尊明白你的意思，你不想让师尊和天极峰卷入这一场漩涡暗战之中。柳无道冷冷道：可既然你能看出这一场战斗很可能会输，姬皓月也能看出来，你以为其余大峰峰主还有王朝之主那些老狐狸真的看不出来吗？这些老东西有的活的时间比姬玄还要长，奸猾的超出你的想象，没有利益的东西他们是不会掺和的。姬玄一死，仙宗上下群情激愤，此时谁反对开战就会被打上软弱的标签。各大王朝之主只不过是早就看出来了，顺水推舟，只等战败后瓜分掉大周王朝的利益。你以为掌门真的不知道这事在必死关不成？他是早就知道这件事情，想看你师尊我出糗。师尊执掌宗门内部事务已经上百年，大权独揽，现在出了什么事情都会往师尊我的头上扣。不开战，掌门立刻就会出关，顺理成章的将师尊手中的权力都接收过去。楚风脸色凝重起来，他发现自己还是小看此事幕后的水之深了。一位活了上百万年的超级真仙战死，引起的连锁反应是不可想象的。不论柳无道愿不愿意，他和天极峰都已经被卷入了这一场漩涡之中。师尊，要不咱们带天极峰反出仙宗吧？柳眉突然出声，义愤填膺地说道：那些老东西不仁，就别怪我们不义了。以咱们天极峰的实力，反出仙宗也照样是一方霸主，收几个王朝做附属，轻而易举。柳无道哑然失笑道：你这个小丫头，这话在这里说说就好了，在外面可不许乱说。楚风无语，这小师妹有时候杀气凛凛，有时候却是单纯天真的过分。叛出仙宗，那不是给借口给掌门全力绞杀柳无道了。现在柳无道怎么说还是大长老，执掌仙宗大权。如果叛出仙宗，那真的就是直接将一手好牌一甩，直接认输了。师尊，那如今最好的办法是将幕后操控一切暗示姬玄真仙的人找出来。楚风眸光冰冷起来，只要杀了他，眼前的一切困局自然就迎刃而解了，甚至顺藤摸瓜，也许能抓出一条大鱼。柳无道摇摇头道：太难了，幕后的人物隐藏得很深，这一次他们针对的
可不仅仅是姬玄真仙，其实还有你。达摩峰之事，叶童瑶和徐霸天不过是背后的人推出来的挡箭牌，那里可是宗门禁地，一不小心将下面镇压的恐怖存在都放出来，那对整个宗门都是滔天大祸。别说是徐霸天，就是他师尊那个老东西都不敢如此肆意妄为，也没有这种本事。那件事一出，我一直在暗中调查，达摩峰之内也有我天极峰的暗线在，却丝毫线索都寻找不到。楚风眉头微皱道：师尊，这两件事背后是同一个人，或者是某一个势力吗？可能是，也可能不是。柳无道突然冷笑起来：是又如何，不是又如何？你师尊我还是那个大长老，只要我还在这个位置上一天，谁也动不了你和明儿。他们也只敢在暗中搞一些小动作。你师尊我也不是吃素的，真的闹起来，大不了将仙宗这片天给掀了，看看到底谁的损失更大。这时一名天级位强者突然飞来，禀报道：启禀峰主，首席，宗门执法卫那边传来消息，无极峰首席在归来途中被一批强者袭杀，2名大成期的护道者被击杀，徐霸天本人生死未卜，无极峰副峰主已经亲自带领无极卫赶了过去，执法卫首领正在外面等待峰主您的指示，是否要派一批执法卫去协助无极卫寻找徐霸天？知道了，转达他，本尊正在主持内阁会议，有什么天大的事情也稍后禀报，不准打扰。柳无道冷漠地挥挥手，让天级卫离去。徐霸天被暗杀了，楚风大吃一惊，瞳孔微微收缩了一下，看着柳无道，只感到心下微微跳动了一下。柳无道在他眼中突然变得极其深不可测，他敢肯定，暗杀徐霸天的那些人必然是柳无道派出去的，不然不可能如此巧合。柳无道刚刚说大不了将这片天给掀了，徐霸天遇袭的消息就正好传来。柳无道深不可测，可惜碰上了原主那个猪队友。我将柳梅带去了奉天王城，频频弄出大事，吸引了很多目光，正好让师尊有机会在暗中布置，这就是大不了掀了这片天的意思。你能来阴的，天极峰也可以，看谁杀得过谁。楚风在心中不断喃喃自语，突然有些明悟起来，为何柳无道突然关注起一个小小的柳家，让他亲自去寻找新的供应商。其实这些事情柳无道只要随意下一个命令，那么多王朝无数家族拼了命都想要这个肥差，哪里需要他堂堂天极峰首席亲自去办。而这一次自己不但达成了柳无道的意图，而且完成得非常好，成功吸引了一大批的目光。不只是幕后那些人在算计，柳无道也在算计。楚风心下思绪转动，苦笑一声：师尊厉害，徒儿远远不如。本以为自己知晓一些原著的剧情，可那些剧情其实是建立在原主无脑傲慢的基础上，自己的到来已经改变了剧情的进展。这些活了多少万年的老怪物，又岂是那般好相与的？那些老家伙想要开战，将师傅架在火上烤，可师傅又何尝不想利用这一次机会，彻底将他们手中的权力和资源都收拢过来。柳无道似乎并不将暗杀徐霸天这件小事放在心上，淡漠道：他们想要开战，可以，但他们也该出出血了。仙宗稳定太久了。柳无道眸中猛然爆发杀机。内阁会议应该还要持续几日，内阁争吵，外面怎么能平静的如同一潭死水般？明日小风你亲自去监斩叶振川，我倒要看看谁敢从中作梗。我柳无道还没死呢，竟然敢对付我的弟子，暗杀我天极峰的人不知死活。小风记住一点，要杀就杀得他们心疼。堂堂宗门境的达摩峰竟然被一个神丹境界的小家伙跑了，竟然想要将责任都推到我徒儿的身上。达摩峰之内强者无数，他们难道就一点责任都没有吗？小风，你立刻亲自带一队天级卫去达摩峰，将当日负责看守达摩峰的人全部抓起来，明日与叶振川一起处斩。说罢，柳无道的身影缓缓消融，充满杀机的声音回荡在小世界中。小风，放开你的手脚去做，只要师尊还在大长老的位置上，只要师尊没死，这凌云仙宗之内就没人能威胁你，这是我对你父母的承诺。去吧。看着师尊柳无道消失的地方，楚风眸光阴沉冰冷，他能感受到柳无道现在面临的压力非常大，暗中恐怕不止一股势力在针对天极峰，甚至是针对他。原著中柳无道恐怕也是被逼着，不得不在没有多少支持的情况下亲自挂帅征战极剑仙宗。当然最可怕的是，原主对这些事情丝毫不了解，竟然强行庇护下叶童瑶和他身后的叶家，这才是从背后对柳无道的致命一击。因为他总不能去追究楚风的责任，既然如此，柳无道只能硬生生吞下这个苦果，甚至连姬玄真仙的死都不能往下继续追查。大不了掀了这张桌子，大家都别玩了吗？楚风嘴角微微勾起，眸中闪烁着冷芒。这一次可不是曾经了，他更不是原来的他。他在外面闹得越大，内阁会议上柳无道的压力就越轻，能让那些老家伙吐出的东西越多。既然如此，那我就撕了仙宗这一层遮羞布。这时一旁的柳梅突然说道：
师兄，妙音公主传来消息，驼天祥那个老东西将殷子月送到了极天宫。不过当时师兄你已经回仙宗了，现在妙音公主正亲自带殷子月前来仙宗，还有叶童瑶那个贱人也跟随妙音公主前来仙宗，说是有重要的消息要禀告师兄你。当时师尊正在和师兄你说话，我就没告诉师兄你，以妙音公主的实力，现在应该快到了。柳眉声音中带着煞气，直接称呼叶童瑶为贱人。如果是几天以前，他自然是不敢当着楚风的面这样称呼叶童瑶的，毕竟叶童瑶名义上还是楚风的未婚妻。可如今从师尊和师兄的对话中，他知晓了叶童瑶竟然是被利用来暗害楚风，暗算师尊的，恨不得直接一刀杀了叶童瑶。楚风眸光冰冷，淡漠道：应子月和叶童瑶都到了，很好，师妹你去让妙音带他们两只接去达摩峰。这么精彩的场面怎么能没有观众呢？楚风眸中冷芒连连闪动，突然又说道：师妹，你带一队天劫暗卫去奉天王城，将叶家大宅的人以及这些年他们当供应商的账本全部带来，无论谁敢阻挡，就地斩杀。驼天祥那个老东西不是想庇护叶家吗？徐霸天那个家伙不是要为叶家游走吗？我就掀了这张桌子，看看有谁是干净的。达摩峰，凌云仙宗禁地之一，也是平日间强者存在最密集之地。烈日当空，阳光如烈焰一般映射在达摩峰上，可却仿佛被吸收了一切的光线，峰上依旧暗沉无光。从空中往下看去，达摩峰的岩石竟是呈现出暗红色，散发着一种魔性，稍稍靠近就令人毛骨悚然。传说第一代仙宗之主就是在达摩峰之上斩杀了一位魔帝，证得无上之道，而那位魔帝的怨气缭绕在达摩峰上无尽岁月都未曾散去。这虽然只是一个传说，但筑基境界以下的弟子却根本无法靠近达摩峰周遭千米之内，否则随时都有入魔的风险。包围起来，一只蚊子都不允许放出去。一个冰冷淡漠的声音响起，声音并不大，却如同惊雷一般响彻在整个达摩峰之上。轰！刹那间，一道浩大神芒骤然洞穿苍穹，一个大阵浮现，将整个达摩峰笼罩在其中。嗡嗡嗡！一道道可怕的气息在刹那间弥漫开，天地四方，身穿天级战甲的天级卫屹立十方，将达摩峰各处的出入口全部封锁，杀机滚滚。天级卫，你们想要造反吗？竟敢包围达摩峰？达摩峰乃是禁地，你们天级峰想要做什么？禁地之内镇压有魔尊强者，万一惊扰放出，你们天级峰承担不起。刹那间，一声声惊怒的声音如炸雷一般响彻天上地下，一尊又一尊如同烈阳般的至强者从峰内飞出，煞气滔天，脸色震怒到了极点。无数岁月还从来没人敢包围达摩峰，这里是宗门内最严厉的执法处，只有达摩峰捉拿犯人，还从来没人敢包围过达摩峰。达摩卫布阵，有高层下令，刹那之间滚滚乌云弥漫开，一声声冷喝响彻天地，上千达摩卫强者飞出，组合成达摩大阵，与天级大阵相互对峙。我的天，妙音公主，你们天级峰疯了吗？竟然包围达摩峰！不远处，刚刚到达仙宗的应子月瞳孔剧烈收缩，脸色呆滞，只感觉浑身僵硬。应子月虽然是王朝公主，但同时还是掌门的记名弟子，虽然只是名义上的，但他对仙宗一些基本的规则还是了解的。达摩峰，仙宗的绝对禁地之一，由七大主峰派出强者，轮流镇守达摩渊，看守其内的强者。达摩峰自身的实力也是仅次于七大主峰的，加上其身为禁地的特殊性，可以说就是七大主峰之一的大峰灭亡了，达摩峰都会安然无恙。包围达摩峰，可以说在凌云仙宗存在的无尽岁月都未曾发生过。别忘了，你现在是少主的侍女，也算是天级峰的人了。妙音仙姬冷冷道，脸色也是极其凝重，万万没想到一来到仙宗就看到这种亘古罕有的事情发生。楚风，叶童瑶喃喃自语一声，声音复杂到了极点。他如何能听不出刚才那个冷漠的声音就是楚风发出的？这个声音他可谓是刻骨铭心，霸道、冷漠、无情。当初楚风就是在达摩殿当中突然对他变得无情无义，直接将叶震川抓了起来。下午父亲就要在山门被问斩了，他来仙宗就是想在最后的努力一次。突然一个冰冷声音响彻天地，本座奉大长老之命，率领天级卫前来达摩峰捉拿叛逆，尔等胆敢率领达摩卫反抗，是想要造反不成？楚风从苍穹之间走来，一身梅花长袍被狂风吹得呼呼作响，眸光冷漠地俯视着达摩峰之上诸多强者。嗡！楚风手上出现一枚古铜令牌，一股古朴威严之意骤然间弥漫而出。大长老令牌。一尊至强者低呼一声，脸色瞬间凝重起来。这一刻，诸多至强者都是神色微微一凛。见此令牌，如见大长老，尔等还有什么质疑？
稍后可以自己前去内阁询问大长老。楚风声音淡漠，指了一下苍穹之间那一座仙山。楚风圣子，你拿着大长老令牌而来，还让天极卫包围达摩峰，到底想要做什么？一位至强者低吼一声，他也是当日在达摩殿中的至强者之一，那时还与楚风谈笑风生。没想到才过了2天时间，楚风就带着天极卫杀气滚滚的将达摩峰包围了，事前一点消息都没有。做什么？楚风嘴角似乎微微一勾，淡漠道：3日前偷盗宗门绝学的叛逆弟子苏凡，竟然从达摩峰牢狱中逃脱，本座奉师尊之命前来追查。堂堂达摩峰仙宗禁地，金仙被镇压了都不可能逃脱，竟然让一个小小的神丹期逃脱，实在太过蹊跷。为了仙宗的安全，接下来达摩卫、达摩峰高层长老以及当日负责看守的各峰强者都要配合审查，如抗拒审查或所说不实，本座奉师尊之令，有先斩后奏之权，还望各位好好配合，不要让我难做啊。楚风，就算有大长老命令，可我达摩峰峰主前往那个开会，你包围我达摩峰，可有经过峰主的同意？一位至强者脸色难看，怒喝一声。无尽岁月，达摩峰都没有被人审查过，这是天大的羞辱。楚风，就算有大长老命令，可你别忘了，我达摩峰乃是宗门禁地，而且负责宗门执法。一位大成期的至强者冷漠出声。你天极峰虽是7大主峰之一，可也没有包围审查我达摩峰的权利。想要审查我达摩峰，必须经过内阁的一致同意，集体表决。更别说苏凡越狱之事，当日在达摩殿之内已经一致认定，乃是外门弟子叶童瑶，你楚风的未婚妻，拿着你的令牌私自将苏凡放出的。叶振川如今就关押在我达摩峰之内。楚风圣子，这可是当日你自己做出的决断，你想要出尔反尔不成？如果真的要一路追查下去，恐怕第一个应该审查的应该是将令牌交给叶童瑶的楚风你吧。很快就有达摩峰长老响应道，没错，当日已经做出了决断，如果真的要追查，也先应该将叶童瑶抓来，并且审查的第一个人应该是楚风你。难道就因为楚风你是大长老的弟子，大长老就想要徇私不成？我达摩峰虽不如你天极峰，但也不是好欺负的。如果叶童瑶依旧逍遥在外，休怪我达摩峰不执行大长老的命令，不配合审查。吾乃日极峰长老驼天瑞，苏凡逃走当日，本尊也是负责配合达摩峰强者看守的人之一。审查叶童瑶之时，本尊亦在场，难道连本尊和日极峰也与苏凡勾结，放走了他不成？一位浑身绽放光芒，如同烈阳一般的中年人冷喝道：楚风，想要审查本尊，等你当上大长老或者真正的圣子再说。达摩卫听令，加强防护，等待峰主回归。很快就不断有至强者开始响应，死死抓住叶童瑶拿的是楚风令牌，这一点不放。当日针对的是叶童瑶，是叶振川，小人物而已，达摩峰自然愿意给楚风几分颜面。可今日达摩峰被包围，这是谁都无法接受的事情。你的未婚妻是案犯，都没有被处理，你楚风也是最大的嫌疑人之一，凭什么不审查你，只来审查达摩峰？这一刻，达摩峰上一些至强者甚至直接摆出了不惜一战的态势，形势凝重，煞气冲天，场面一触即发。整个仙宗都被震动，7大主峰、各个次峰以及各处仙宗古老家族之中，都有强者投来了神识。烈日当空的天穹逐渐被乌云所覆盖，狂风席卷，隐隐有暗雷炸响，没有人能不惊悚。宗门禁地竟突然被天极卫封锁了。候补圣子楚风竟然手持大长老令牌，要自上而下的将达摩峰审查一遍，其中还囊括有其他主峰的长老级强者，这简直是惊天动地的大事。仙山内阁之中，柳无道大长老，你这是何意？突然一声愤怒的大喝响彻在浩瀚内阁之内，浓郁的仙气都被震散了无数。掌门宝座左侧，无极真仙下手不远处，一位身穿血色红袍的中年人自位置上站起，脸色暴怒，煞气滔天，恐怖的气势令整个内阁都在隐隐震荡着。达摩峰峰主血杀真仙，宗门排名前20的真仙，而且因为达摩峰的特殊性，执掌执法之权，他的地位在凌云仙宗之内是仅次于7大主峰峰主的强者之一。血杀峰主，内阁会议之上不得大吵大闹。无极真仙随口训斥了一句，才道：发生了何事，竟敢直呼大长老之名？诸多峰主和王朝之主同时投来疑惑的目光。发生什么事了，竟然让这一位如此愤怒，竟然直呼柳无道的名字。柳无道面无表情，眸中闪过一抹冷芒，淡漠道：血杀真仙，咆哮内阁是大罪，你身为大峰峰主，活了10几万年，难道连这点规矩都不懂吗？念你是初犯，本尊就不追究你这次了。血杀真仙脸色暴怒，怒斥道：大长老，你最宠爱的弟子拿着你的大长老令牌，率领天极卫包围了我达摩峰，
还称要从上到下将我达摩峰审查一遍。你难道真的丝毫不知情？此言一出，内阁中响起一片倒吸冷气的声音，一些大成期巅峰的峰主身躯都在颤动。难怪血杀真仙会如此暴怒，从上到下的将达摩峰审查一遍，这简直是在将血杀真仙和达摩峰的脸摁在地上摩擦。达摩峰身为宗门禁地的威严，恐怕将荡然无存。审查达摩峰，大长老，这不合适吧？无极真仙身躯微微一凛，转头看向面无表情的柳无道，沉声道：达摩峰乃是宗门禁地之一，镇压着大批强者和魔道巨擘，万一发生什么变故，影响到魔渊，让他们逃了出来，仙宗危矣。柳无道眼睛微微一眯，浑浊的老眼中闪过一抹冷芒，道：无极真仙，我问你，你是大长老还是我是大长老？无极真仙呆了一下，没想到柳无道竟然突然问得这么直白，一点脸面都不给他留。无极真仙脸色难看至极，不过还是说道：自然是您才是大长老。掌门闭关，大长老负责执掌宗门全部内务，掌控全局。柳无道冷冷道：既然如此，本尊为何不能让弟子去审查达摩峰？堂堂达摩峰竟然让一个小小的神丹期叛逆逃脱，还妄称什么宗门禁地，以本尊看来，成为粪坑还差不多。本尊得到消息，达摩峰之内有诸多内鬼奸细，勾结外敌，故而本尊让弟子携带本尊令牌去审查，你们有什么意见？柳无道缓缓站起身，冰冷的眸子扫过全场，淡漠道：还是说你们认为本尊没有这个资格？全场寂静，谁都没想到柳无道竟然罕见的如此强势起来。要知道平日柳无道虽然也霸道，但在内阁之中一直都保持着有事好商量的态度，对一些重要的大事都会和诸多峰主一起商量。这是第一次柳无道直接下令审查一个拥有真仙的大峰。柳无道这是要拿达摩峰立威。众人脑海中突然冒出这个念头。在这种关键的节点，柳无道突然表现得如此强势，很明显是另有所图的。达摩峰、苏凡、叶家、日极峰，问天皇帝脑海中不断闪过一个个名字，脸色不知为何突然阴沉起来。大长老自然有这个资格。血杀真仙脸色依旧愤怒，强自忍耐着心下的滔天怒火，近乎低吼道：可这般重要之事，为何不事先通过内阁，也不曾通知我这位峰主？通知你，然后让你提前让那些叛逆进入闭关不成？柳无道冰冷道。此话一出，血杀真仙完全压抑不住怒火，猛然咆哮一声：柳无道，你在污蔑本尊是叛逆不成？你真当本尊是泥捏的，能任由你们一个个来欺负羞辱不成？不要逼我将达摩峰下的魔道巨擘都放出来，大不了大家一起去死。一个个。柳无道敏锐地捕捉到了这个字眼，猛然出现在血杀真仙面前，冰冷道：血杀真仙，你说的一个个是谁？这一刻，内阁之中诸多强者都是呼吸一凛，脸色猛然凝重起来。大家都是活了不知道多少年的人，见多识广，很敏锐地从血杀真仙的态度中察觉到了有些不对劲。血杀真仙的反应明显有些反常了。身为真仙，道心坚固，意志坚定，不应该如此易怒才对，甚至竟然在内阁中当众直呼柳无道的名字，这是大不敬，这绝对不是无由来的。血杀，你心神不定，注意自己的言辞。无极真仙脸色阴沉的出声提醒道，也不知他是在提醒不能直呼柳无道的名字，还是另有所指。在柳无道的威压下，血杀真仙眼中明显的闪过一丝慌乱，随即迅速稳住情绪，低沉道：本尊说的是楚风依仗大长老的威严，肆无忌惮，胁迫我达摩峰扣押苏凡，放过叶童瑶之事。本尊如今算是明白什么叫里外不是人了。如今大长老又以此事为由，让楚风来审查我达摩峰，这让我达摩峰往后如何自处？要是大家觉得我达摩峰不配再看守宗门禁地，完全可以在内阁达成决议，废除我达摩峰的执法权，搬离达摩峰，也免得大长老看我们不顺眼。血杀真仙终究是活了十几万年的真仙，心机深沉，立刻就抓住叶童瑶和楚风这个点，说是你楚风欺压威逼达摩峰，现在你这个师尊又来。柳无道突然笑了，笑容极其冰冷。你达摩峰可以啊，峰内长老高层死死咬住是叶童瑶拿着楚风的首席令牌才放出了苏凡，你这位峰主也说小峰依仗本尊的威严，竟然让你这位堂堂真仙大峰峰主都有气不能出。本尊多年不曾出手，竟然让某些人认为我天机峰好欺负，有什么脏水都能往我天机峰身上泼，一口一个本尊的弟子楚风。可本尊怎么不知道自己的弟子权力威严竟然这般恐怖了？一个首席令牌，候补圣子的身份，区区一名筑基期拿在手中，就能在达摩峰随意放出一位叛逆？你达摩峰真的将本尊和天机峰上下无数强者都当成傻子了不成？轰！柳无道怒喝如惊雷，虚空崩塌，大手伸出，挤满浩瀚虚空，猛然往下压去。柳无道，你疯了吗？
血杀真仙脸色巨变，连连出手，打出可怕的神通，在外面可以崩碎万里虚空，可却无法撼动柳无道大手丝毫，最终直接被柳无道大手捏住，就像是捏一只小鸡仔一般。刹那间，全场所有强者脸色巨变，万万没想到柳无道竟然雷霆出手，直接将血杀真仙给镇压了。这里可是仙宗内阁，宗门核心之地啊！神级师兄，勿要冲动，有话好好说。无极真仙脸色猛然巨变，柳无道猛然转身，冷冷看着无极真仙，眼中泛着的冰冷杀机，竟是令无极真仙身躯微微一颤，似乎令他回想起了什么可怕的往事，脸色竟是微微苍白起来，畏惧的连连往后倒退几步。可很快，无极真仙反应过来，似乎觉得丢脸一般，怒喝一声：“大长老，这里是仙宗内阁，你身为现在内阁的掌权者，不可如此冲动。血杀真仙也是阁员之一，本尊多年不出手，很多人恐怕心里都认为本尊老了，不敢厮杀了。可本尊警告你们，都收敛一些，否则本尊不介意杀他一个地覆天翻。当然，无极你可以选择去将那一位请出来，如果他愿意出关的话，本尊现在立刻就可以辞去大长老的位置。”柳无道冷笑一声，随手将被他捏得脸色涨红的血杀真仙丢回座位上，继续商议与极剑仙宗开战之事。今天不商议出一个大家都满意的结果，谁都不准离开。如果让本尊发现谁插手外面之事，别怪本尊辣手无情。柳无道说罢，冷冷地看了一眼面色难看的无极仙尊，默然道：“废物，就凭你还不配与本尊对抗，给你一份颜面，真以为自己可以翻天不成？坐回你的位置上。”随即，柳无道坐回自己的位置上，闭上眼睛，继续商议这一战究竟有哪些真仙出手，哪些主峰出自愿，各大王朝出多少强者，负责极剑仙宗哪些地域，以及一系列的后续之事。全场窒息，刚才还争吵不断的内阁，此刻骤然寂静了下来。柳无道的悍然出手，令他们心中在窒息。这一位当年在仙宗之内可是能与掌门斗得不相上下的妖孽，如果不是因为那件事，现在谁才是掌门真的不好说。他们现在突然明白，向极剑仙宗开战之事，恐怕才是柳无道突然出手的最大目的。柳无道再警告一些人。柳无道，血杀真仙脸色难看到了极点，身躯上杀气翻涌，可看着闭目的柳无道，终究失去了出手的勇气。他不是柳无道的对手，除非现在去请掌门出关，我倒要看看你还能猖狂多久。无极真仙以很低的声音自语一声，看了血杀真仙一眼，才回到座位之上。但此时诸多仙宗大人物思绪翻涌，经历这一遭，谁还有精力去扯皮争吵？柳无道真正的目的究竟是什么？这才是此刻他们需要考虑的最大问题。达摩峰之上，有意思，真有意思。面对达摩峰的强势和咄咄逼人，楚风突然笑了。刚才出生的那些至强者，一大部分那天都在达摩殿之内，看着他审判叶童瑶，全程经历了他处理苏凡。当时一个个事不关己的站在旁边，现在却纷纷借着这件事来指责他。本座的令牌能让未婚妻随意在达摩峰通行，连关押的叛逆都能放出，现在本座就站在这里，手中拿的更是大长老的令牌，你们却反而说本座没资格审查达摩峰了。楚风笑得极其灿烂，猛然一指那位大成期的达摩峰高层，道：“这其中的道理，本座真的是想不通啊。不过，你们既然都在说叶童瑶，也好，趁着仙宗诸多强者此时都在关注，我们就审一审叶童瑶。”楚风话音一落，妙音仙姬带着叶童瑶和应子月瞬间出现在楚风身前。叶童瑶，你将当时拿着本座令牌进入达摩峰的全过程一五一十的全部说出来。楚风声音淡漠。楚风，圣子。陡然面对诸多大人物的目光，叶童瑶的身躯在轻轻颤抖着，脸色苍白，完全没有了当日在达摩殿之时的姿态。当时他是心下有底气，因为楚风在上面，可现在他更明白，因为自己一通瞎搞，楚风不会再保护他了。当日，叶童瑶声音颤抖，话都说不完整。叶童瑶将当日的事情一五一十的说出来即可。那尊大成期达摩长老声音威严，似乎底气非常足。叶童瑶似乎想起了什么，脸色虽然依旧惨白，眸光却坚定起来，道：“当日我虽然依靠着圣子的令牌成功的进入了达摩峰，可却被一批达摩卫强者拦住。他们说，除非有内阁或者达摩峰主的命令，否则楚风圣子亲自来，也不能进入达摩峰牢狱禁地。”说到这，叶童瑶猛然一指那位达摩峰长老，道：“我本来想放弃了，可这位长老却出现，呵斥那些达摩卫，说我是楚风圣子的未婚妻，是楚风命令我过来带走苏凡的，让他们退下，然后他就消失了。没错，就是他。他出现之后，我……”一派胡言。那位达摩峰长老勃然大怒，怒斥一声，气得浑身都在颤抖，胡子抖动起来，大手猛然抓向叶童瑶。贱人，你敢往本尊身上泼脏水，我杀了你！当着本座的面，
竟然想要杀人灭口。楚风冷笑不已。嗡！妙音仙姬出手，洁白玉手泛起仙气，与他对了一掌，护住了叶童瑶。杀！杀！杀！天极大阵突然爆发滚滚神芒，与天极风相互呼应，召唤来一道恐怖仙光，直接打在那位达摩峰长老身上。嗡！嗡！嗡！刹那间，漫天血雾弥漫，一尊大成期的长老被当场打爆。一道虚幻的人影出现在血雾中，眸光怨毒地看着楚风，以神识咆哮道：“楚风，我乃是达摩峰长老，你凭什么下令朕杀我？”叶童瑶满口胡言乱语，往一位长老身上泼脏水，论罪本就当杀。他快要疯了，身躯被打爆，只剩下神魂，也就意味着他几乎不可能再度过天劫，修成真仙，只能去修鬼仙。可鬼仙每隔100年就要经历一次天劫，一共981次，自上古至今都无人能全部度过81次天劫。可以说他现在活着跟死了也没有什么区别了。想要杀人灭口，你必是达摩峰内部的奸细，抓起来仔细搜一搜他的魂魄。楚风淡漠道：“楚风，你敢搜我的魂？”神魂咆哮，声音撕心裂肺，充斥无穷恐惧。搜魂乃是魔道手段，楚风你已经堕入魔道了，达魔位，立刻出手镇杀邪魔。他疯狂了，就算修鬼仙，以他的实力度过1-2次天劫，再活200年没问题。可是被搜魂，他一时立刻就会被震散，神魂还在，可跟死了也没有区别了。搜魂，我凌云仙宗可是正道门派，怎么能以搜魂对待同门？楚风是不是疯了？那个诸位长老呢？达摩峰主呢？执法卫呢？为什么到现在都没有人出现？暗中有强者在怒喝：“搜魂乃是魔道，为正道所不容，此乃大长老令牌，谁敢出手，等同于背叛仙宗，诛三族。”楚风手中大长老令牌发光，弥漫出一股沧桑威严的气势，仿佛有一尊无上仙帝在俯视着此处。诸多本要出手的达摩卫瞬间被震慑住。嗡！一道雪白的身影闪过半空，达摩峰长老神魂被瞬间镇压，收入一个紫色盒子之中。少主，妙音仙姬将紫色盒子交给楚风。楚风面色淡漠地将盒子接过收起，声音中带着浓郁的杀机，道：“童瑶，继续往下说，将当时的情况一五一十、一丝不漏地说清楚。不要害怕，有本座在此，谁都伤不到你。只要你说的足够有价值，本座算你是戴罪立功。”叶童瑶激动不已，娇躯颤动起来，道：“能免除我父亲和叶家的罪过吗？那就要看你立下的功劳是不是足够大了。”楚风淡淡道，很平静的一句话，却显得杀机滔天，令人窒息。一旁的殷子月呆呆站立在原地，脑海中掀起狂涛巨浪。一位大成期的达摩峰长老，地位何等尊贵崇高，就这么被斩了，而且还要搜魂。他突然觉得那一天楚风在天仙阁之内对他是那般的温柔。疯了，疯了！因为叶童瑶一句话就杀了一位达摩峰长老，楚风是要掀了仙宗的天吗？应子月心中翻江倒海。这一刻，整个仙宗之内无数强者震撼到了极点。仙宗的天变了吗？大成期强者也能随意斩杀了，还能搜魂？内阁长老、执法队都哪里去了？为什么还不来镇压楚风这个疯子？内阁中一片死寂，一道道目光投向依旧闭着双眸的柳无道。这也是他让楚风去做的吗？还是说楚风误解了他的意思？一位大成期长老陨落，放在以前，这是足以震动仙宗的大事，内阁都要为此举行紧急会议。可现在楚风说杀就杀了，还要搜魂，就因为那个小女孩一句话，还不知究竟是真是假的。孽畜，混账！血杀真仙愤怒的浑身都在颤抖。那位被镇压的长老是他的心腹。疯了，真是疯了！他怎么敢的？达摩峰上一众人员纷纷目光惊骇地看着楚风，他们完全没想到楚风居然真的敢做出此事。大成期的长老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即便是在仙宗内也是属于高层，此刻却是被直接斩去了肉身，神魂都被收容。一众达摩峰的强者纷纷怒目圆睁，眼中的怒火喷薄，仿佛要将楚风焚烧殆尽。然而面对这般的目光，楚风却是神色依然无比淡漠，踏空而立，背负着双手轻声开口道：“其实本尊也并非是一个嗜杀之人，当然前提是你们能够老老实实的听话。”叶童瑶也仅仅只是指认罢了，待到查明真相，自会还大家一个公道。但若是有负于顽抗者，那方才那位长老便是前车之鉴。话语落下，楚风这时候看向叶童瑶，开口道：“继续说吧，将那日发生的事情全部说出，不得隐瞒。”听着楚风淡漠的声音，叶童瑶的娇躯微微一颤，当即再次道：“在那些达摩卫退下后，我便是拿着你给予的令牌，很顺利地来到了关押苏凡的地方。门口
有几位达摩峰的看守存在，就是那几位。叶童瑶这时候也不敢隐瞒，接连的指认了数人。楚风的声音亦是在此刻响起：拿下他们！随着话语落下，一名明天即位接势出手，有着方才的前车之鉴，一众达摩峰的强者却是纷纷没敢继续反抗。片刻后，足足数十人被镇压于虚空，带到了楚风身前。众人的目光却是纷纷看向了叶童瑶，一副恨不得将其活吞了一般。叶童瑶浑身一颤，偏过头去。道士楚风此刻开口道：还有其他人吗？叶童瑶闻言赶忙摇头：没了。内阁。柳无道这时候轻笑起来，但其虽是在笑，整个内阁强者却是纷纷感到了一股寒意，直刺骨髓。柳无道的目光这时候看向了仍旧无比一副愤怒表情的血杀真仙，随即开口道：好啊，这就是你执掌的达摩峰？如此多人私放囚犯，该当何罪？血杀真仙闻言张了张嘴，却是不知道如何反驳，也的确没办法反驳。首席弟子的令牌固然有着一定的权力，但远远达不到能够放走宗门囚犯的地步。此事楚风可以下令，但他们达摩峰却不应该执行，也不能执行。如今囚犯放走了是事实，没有阻拦也是事实，这就是天大的失职。柳无道的目光这时候浮现了一抹凌厉之色，而后骤然间开口道：血杀，你之前不是说想要搬离达摩峰吗？现在本尊成全你。话语落下，柳无道目光淡漠地看向众人，随即再次开口道：血杀真仙作为达摩峰峰主，其峰内多名长老看守监管不力，不遵宗规，致使宗门叛徒苏阳逃离。我现在以大长老的名义废除其执法权，并于3日内搬离达摩峰，并且血杀作为监管者将负主要责任，责令前往大周王朝担任其供奉100年。诸位可有异议？众人沉默。血杀更是怒道：搬离达摩峰我认，取消执法权我也认，但凭什么要我去大周王朝担任100年供奉？他自然瞬间便是明悟了。现如今的大周王朝坐镇的姬玄真仙刚死，整个王朝处于风雨飘摇的状态。最关键的是，此刻正是商议是否与极剑仙宗开战的关键时刻。一旦选择开战，大周王朝作为此次事件的当事者，自然要首当其冲。而他担任大周王朝供奉，也就意味着需要在第一线进行战斗搏杀。然而面对着血杀真仙的质问，柳无道淡淡道：搬离达摩峰，取消执法权，只是对此次事件的交代，但还远远算不上惩戒。宗门向来公正，有功自然有奖，有过也自当有罚。大周王朝依附于仙宗，如今风雨飘摇，仙宗派遣一位强者驻守，合情合理，让你去担任供奉，已经算是本尊网开一面。怎么，你对此惩罚不认可？血杀咬牙，自是不认可。柳无道轻笑道：那也无妨，我向来很好说话，大家都清楚。你不愿去大周王朝担任供奉，那便前往天外天斩杀3名魔尊吧。血杀的面色瞬间大变。天外天，域外天魔聚集之地，5大仙宗能够保持一个相对平衡的状态，而没有相互攻伐战斗，便是因为这些域外天魔的存在。甚至于5大仙宗的大部分强者，包括各峰的圣子等等，都是驻扎天外星宫，就是为了抵御这些天魔的入侵。域外天魔是这个世界真正的入侵者，是最大的威胁。甚至于包括楚风，一旦突破至化神以上，都是要前往天外星宫，这是每一代圣子所必然要经历之事。与其他圣子争锋，脱颖而出者，方可成为宗主继任者。至于现在楚风也好，徐霸天也罢，其实也仅仅只是候补圣子罢了。当然，若是前往天外星宫也就罢了，如他们这些真仙强者本身也是轮流值守。但柳无道所说的可是斩杀3位魔尊，魔尊的战力等同于真仙，哪里是那么好斩杀的？换句话来讲，这便是要将其放逐天外天数千年，乃至于更久的时间。甚至于若是运气不佳，一辈子也难以回归。血杀咬牙，还想要辩驳？然而柳无道的神色却是在此刻冰冷了下来，缓缓道：你莫不是还要讨价还价？血杀，你要搞清楚一点，这是惩罚。听着柳无道逐渐冰冷的话语声，再想起方才的一幕幕，血杀真仙心底一颤。而这时候无极真仙亦是小声传音道：先让他猖狂几分。听到传音，血杀真仙渐渐地坐了下去，深吸口气道：我还是去大周王朝担任供奉吧。血杀真仙回到了位置，但整个人的气色都是萎靡了些许，低垂着脑袋，一言不发。无极真仙的神色也不太好看，回到座位后面色阴沉如水。柳无道则是露出了一抹淡笑，目光若有似无地看向了达摩峰的方向，内心里颇为欣慰。臭小子，
倒是果断，不过胆子也属实不小。大成期的长老说斩就斩了，外界的情况柳无道自然是清楚得很。不得不说，在楚风下令斩掉那大成长老的时候，他都是心头一惊。不过现在来看，结果却是好的，起码即便是接下来要与极剑仙宗开战，那也提前的先抓了一名真仙锋主当先锋，而且这血杀真仙还并非是自己派系之人。目光悠哉的看向其余的长老锋主，柳无道这时候轻笑道：诸位继续刚才的会议吧，与极剑仙宗开战一事，你们如何看待？达摩峰外，随着一众达摩峰的看守长老被一个个的镇压逮捕，这时候有强者终于是冷哼道：楚风，现在你该满意了吧？人你抓了，还要封锁我达摩峰，真当我达摩峰是泥捏的不成？楚风闻言露出笑容，本尊向来公私分明，既然私放囚犯的人员已经捉拿，那么自然没有继续封锁的必要。天极卫听令，撤回。随着楚风的话语落下，四散在达摩峰周遭的一众天极卫亦是瞬间化为一道道光影，紧接着一个个来到了楚风身后站定，化为了1000人方阵。眼见于此，达摩峰上诸强者这才面色好看了一些。有强者冷哼道：今日之辱，我达摩峰记下了，希望楚风准圣子不要违反宗门规矩，到时候可不要怪我达摩峰严苛执法。楚风淡淡一笑，对于这般的威胁毫不在意。柳无道可是说了，只要他还在大长老之位，便没人能够威胁到他。这一点楚风是万分相信的，因为在原著的剧情之中，柳无道便是一个极端护短之人。当初若非是原主实在是太过于舔狗，让这位堪称杀神的师尊处处受制，结局也不会如此。不过这一次我可不会。话说也不知道师尊那边什么情况了。楚风心头正是想着，这时候脑海里一道声音响起：叮，恭喜宿主略微改变局势，获得天命点数500。突兀的系统提示音让楚风略微的愣了愣，随即便是立马意识到，这改变的局势肯定不会是达摩峰这边的事情。毕竟抓捕一些实力在化神、合体、顶天也就大成期的达摩峰长老护卫，对于后续的剧情压根不会有太大的影响。所以说是师尊那边有了些许进展。楚风目光闪烁，有所猜测，但不太敢确定。不过他此刻也不打算纠结这个问题，宗门高层的事情他如今实力尚且不够，掺和不进去，但他也有能够做的事情。当即楚风再次开口：对了，苏凡之事暂且先告一段落，但叶震川之事情今日却是要有个了结。达摩院的诸位，烦请将叶震川押到刑罚大殿，当然若是你们嫌麻烦，我也可以亲自派人前去。达摩院中有声音传来：这就不必了，我达摩院自会将人带来。楚风轻笑：那可要把人看好了，别又和那苏凡一般被人逃了出去，那时候丢的可就不仅仅是你们达摩院的脸了。听着楚风的话语，达摩院的一众人等皆是怒目而视，但楚风这时候却是仿佛视若无睹般，直接转身看向后方的一众天极卫，开口道：开刑罚大殿，敲问最终。话语落下瞬间，几名天极卫的统领便是身形各自一闪，紧接着一座古朴大殿缓缓升腾，门户一时打开，同时大殿门前的一口古钟被敲响，如闷雷般的声音传递开来，覆盖方圆万里不止。这般巨大的动静甚至于惊动了仙宗外门弟子，而这也是问罪中的用意。刑罚殿开，问罪中响，则是要面向仙宗所有人审判罪人。看着那已然悬浮于宗门上空的古朴大殿，此刻仙宗内一众的强者皆是投来了目光。应子月更是浑身一颤，他万万没想到自己刚来到仙宗便是能够看见这般一幕。目光再看向那已经凌空踏步向着刑罚大殿而去的男人，一时间殷子月的眼中闪过了一抹恍惚之色。她贵为王朝公主，天生便是慕强，寻常的男子根本难以入眼，但现在楚风的行径何尝不是一种强大的表现。而同样神色变幻的还有叶童瑶，他看着楚风的背影，心中不由得浮现出曾经的一幕幕。那时候的楚风对他可谓是百依百顺，然而现在他此刻只能心底祈祷，楚风能够在接下来的审判之中网开一面。刑罚大殿内，楚风踏步来到主位之上，紧接着缓缓转身，他能够感受到此刻无数的目光聚焦在自己身上。这些目光有点来自于其余各峰的长老，有的更是来自于内阁之中，一道道的目光带着审视、压迫、凝望等等各种情绪。不过楚风完全没有受到丝毫影响，而是取出了令牌，大声开口道：大长老于内阁主持会议，我持此令，奉大长老之令，
代为审判叶振川及其叶家于仙宗贪赃一事。此番审判，诸位共睹。话语声在此刻借着问罪中向着周遭传播，直达仙宗各处。而说完这些后，楚风再次道：把叶振川及其家族从犯全部押解上殿。随着楚风的话语落下，这时候一众天级卫纷纷应声，唰，流光闪烁间，数十人已经是被押到了刑罚殿前，齐刷刷的跪下了。正是叶振川以及其余叶家诸人。而在被带到刑罚殿的第一时间，叶振川便是挤出一丝难看的笑容，开口道：贤侄，呸，楚圣子，我是冤枉的。叶振川的跪在地上，表情无比的谄媚。他此刻是真的怕了。问罪中都敲响了，这其中意味着什么，他再清楚不过。在凌云仙宗内，一共有着3口钟，一为凌云钟，此钟位于宗主大殿内，唯有宗主掌门方才有资格敲响。此钟一响，便是代表着凌云仙宗陷入了生死存亡的危机当中，所有凌云仙宗弟子、长老、各个宗主皆是需要会合迎敌。二为晨木钟，位于山门广场中，每日有执勤弟子负责敲响，晨钟暮鼓是用以记录时间的。每日的清晨敲响，外门弟子便该起床早修，杂役3便是问罪钟，此钟位于宗门刑罚殿外，刑罚殿出，问罪钟响。至于达摩峰，本质上其实是牢狱，只不过在大多数的情况下，犯不着敲响问罪钟，普通的审讯也就在达摩峰的审讯大殿内进行。而一旦敲响问罪钟，则代表着此番审判将面向整个宗门，哪怕是外门弟子无法到场，却也可以通过问罪钟的神意听闻整个审讯过程。这是动真格的表现。前2日，即便是在达摩峰的牢狱之中，叶振川都还抱有些虚侥幸，也许楚风会看在往昔看在叶童瑶的面子上，走个过场便是结束了。但现在看来根本不是这么回事。而面对着叶振川的谄媚求饶，楚风的神色冷淡无比，只是淡淡道：叶振川，你可认罪？叶振川闻言，表情微微一僵，但很快他深吸口气，开口道：这其中应当是有什么误会吧？我对宗门忠心耿耿，做事本分，勤勤恳恳，怎么会有罪呢？当然，我承认童瑶私放苏凡，乃是我教女无方，这我倒是可认。随着叶振川的话语落下，刑罚殿内一些前来观摩审讯的强者这时候道：楚风，凡事皆是要讲证据，你说叶振川有罪，总要拿出凭证吧，可不能冤枉好人。你代行大长老之令，奉命审查，也要遵循宗门之规。哼，依我看，就是认不清自己的位置了。如今只是候补圣子，便是如此猖狂，若是真成了圣子，那还了得，也就是仗着自己的师尊乃是大长老罢了。一道道的声音响起，或是质问，或是冷嘲热讽。不过这般的话语显然并不会让楚风心神动摇，其只是冷冷一笑道：要证据是吧？师妹。听到楚风的话语，柳眉当即露出笑容，飞快地来到楚风身旁，将一个小册子递了过去。接过小册子，楚风淡淡开口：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是否认罪？随着楚风话语落下，跪在地上的叶振川面色陡然间大变。那是账本，不可能，他们不可能让账本轻易地流露出来，否则牵连的可不止我一人，这是在诈我。叶振川心念急转，他当供应商这些年贪墨徇私，自然不可能只是进了他一个人的口袋，上下各自打点，牵涉之人早已经数不胜数。他不信这些人能够轻易地让楚风获得账本。一番权衡，叶振川咬牙道：圣子明鉴，我绝对是被冤枉的，绝对是有人诬陷栽赃。楚风听得只想笑，诬陷栽赃，这老狗本就是被自己下令羁押的，若非要说诬陷栽赃，那也是自己诬陷。当然，楚风之所以敢敲响问罪钟，以这般的方式来审讯，也是因为他知道叶振川的确本身就不干净，当时在达摩峰下令将其羁押，可不是单纯的为了出气泄愤，而是打心底里楚风就打算将其解决掉。原著之中，苏凡能够快速崛起，可是少不得叶振川的暗中资助。看着此刻仍旧是咬牙否认的叶振川，楚风这时候笑了出声，随即道：你是不是以为我手中的账本乃是假的？你是否又认为这账本之中记载的诸事牵连甚广，我不会处理？还是说你认为这些人不会坐视不理？这一点其实你还真想对了。你叶振川被羁押后，的确是有人为你游说求情，想要保下你叶家，但可惜的是他们还不够格。宗门利益大于一切，别说你指望的那些阿猫阿狗，就算是掌门，那也要遵循宗规。楚风大声开口，同时目光扫过之前开口的诸多强者，这是他敲响问最终的缘故。在宗规面前，
所行之事便是正义。而且他也想看看，在问最终敲响，仙宗万众瞩目之下，某些人还敢不敢跳出来？这一是掀桌子的行为，不是要玩，暗中鬼鬼祟祟的有什么意思？直接摆到明面上，让仙宗所有人皆是知晓发生何事。森然的目光扫过间，楚风这时候翻开了账本，随即整个人的气息皆是在此刻陡然间迸发而出。极星天王诀淬炼的独特星辰灵力加持下，诸天星河仿佛环绕周身。好大的狗胆，居然贪墨如此之术！怒雷般的声音在此刻响彻，楚风的声音亦是透过问罪中传遍仙宗各处。霎时间，仙宗的各处皆是响起了阵阵议论之声。是贪墨了多少啊，让楚圣子如此震怒？起码几十万灵石吧？几十万？你就不能稍微格局大点啊？几十万灵石还不多吗？反正肯定不止。众仙宗弟子纷纷好奇。而这时候，楚风深吸口气后，终于是道：叶振川及其叶家于3000年前得仙宗信任，成为仙宗采购供应商，历代家主嫡系亦拜入宗门，为宗门弟子。然于100年前，叶家开始贪腐，根据审查，总计贪腐的灵石数量为8700亿上品灵石。随着楚风的话语落下，顿时如惊雷般在无数凌云仙宗弟子耳畔炸响，特别是在外门弟子听来，这个数字瞬间便是让他们整个都傻了。毕竟于外门这些弟子而言，别说上品灵石了，就连下品灵石都是弥足珍贵。多少？我没听错吧？8000多亿还是上品灵石？一众外门弟子完全懵逼了，甚至于不仅仅是外门弟子，连带着内门珠峰的许多人也都是目瞪口呆。毕竟内门珠峰除开7大主峰，资源相对较多，一年消耗是以100亿、1000亿灵石计算，但其他的侧峰、次峰却是也分不到太多灵石。如星月峰，一年下来宗门也不过划拨100万灵石罢了。这个数字的确堪称是天文数字了。楚风的目光冰冷无比，开口道：当然可能会有人说我胡编乱造，但可惜账单上记录明细，哪里有克扣，哪里有贪墨，皆是记录在册。说来本尊也挺好奇，这账册是记录给谁看的？毕竟若是为保险起见，这些东西应当是不做记录保留才对。叶振川哑然没说话，只是面色瞬间苍白。而这时候楚风再次道，并且还不仅仅是账单，在叶家府宅内同样是搜出了100亿灵石。而根据调查，叶家并无至强存在，也无灵脉开垦，更没有其他投资产业，所有收益均是来自于帮仙宗采购物资。但即便是这些年你叶家分文不花，数千年下来，按照收益比例也顶天1亿灵石罢了。这多出来的，叶振川你当如何解释？难不成这些灵石均是路边捡取的不成？叶振川沉默，脑袋低垂。现在政务都是已经摆在眼前了，他如何辩解？眼见于此，楚风这时候缓步来到叶振川的面前，轻声开口：看样子叶家主无可辩驳，那么接下来我宣布，叶振川借职务之便贪墨巨额财富，按照宗门门规当诛3族。来人，即刻行刑！楚风话语落下的瞬间，几名天级卫已经是手持利刃来到了大殿之中，刀光森然，倒映在地面上，让低垂着头的叶振川身子猛地颤抖起来。一旁，叶童瑶身形一个踉跄，紧接着扑到了楚风脚下，楚楚可怜道：楚风，圣子大人，你就放了我爹吧，我愿意为您做牛做马。对了，方才我不是立功了吗？我指认了那么多人。楚风这时候微微的躬身，一把捏住了叶童瑶的下巴，冷声道：你似乎对自己的身份还没有一个明确的认知，你本就是戴罪之身，之前指认之事，戴罪立功，保的是你自己罢了。至于你的这亲爹，可没有这般的行为。话语间，楚风手中微微用力，将叶童瑶直接推翻在地，而后淡淡道：当然，数千亿灵石的贪墨之事，我叶家即便胆子再大，也不可能是单独为之。叶振川，现在机会就在你的眼前，你指认一人，便算做立功，可以救下你叶家一人。若是指认的够多，也许你自己都可以免于一死。话语落下，楚风这时候看向后方被羁押的一众叶家之人，笑道：所以叶家的诸位，你们能否活命，不在本尊，而在于你们的家主。叶振川的神色愈发的苦涩，脸色愈发的苍白，这是救人，不，这是杀人诛心。特别是想到那些牵连之人的身份，哪一个都不是叶家能够得罪的。若是真指认了不过，也就在叶振川心头纠结之际。这时候，一名青年哭腔呼喊：二叔，你还在犹豫什么？3族诛灭，叶家不存。
另一名中年更是道：“圣子大人，我举报可否？”楚风露出笑容：“哦，你也知晓内幕。”中年闻言连连点头：“我曾在家主叶振川的安排下，秘密地接送过一位长老，我记得他的身份。”楚风开口道：“说出便可，一旦查实，可免你死罪。”中年闻言当即道：“是允新峰的一位长老，叫做孙志勋，我记得很清楚，他的眉心上有着一个雷纹印记。”随着中年男子话语落下，楚风冰冷的声音亦是在此刻响彻：“天级卫听令，捉拿案犯。”诺！一众天级卫纷纷应声。下一刻，一声咆哮自刑罚殿外响彻：“楚风小儿，你敢！我乃星陨峰长老，即便要审判，也自当由峰主审判。”话语间，殿外雷霆阵阵，显然是在进行大战。楚风的面色平静，这时候突然间开口：“镇杀！”简简单单的2个字下，刑罚殿外正与那长老周旋的天级卫却是顷刻间凝结大阵。随即，天级峰上仙光璀璨，瞬间击射向了一名身穿着紫色长袍、浑身覆盖着雷霆的中年男子。中年男子还在叫嚣着，下一刻，身躯被仙光洞穿，彻底湮灭。他的实力只是合体期，还不如达摩峰的那位长老，赫然是连神魂都没有留下。而这时候，楚风仿佛做了一件微不足道的事情般，看向其余叶家之人，露出笑容：“诸位，可还有要指认之人？放心，本尊奉大长老之令行事，保证公允公正，没人能威胁到你们安全。现在坦白，正是戴罪立功的好机会。”听到楚风的话语，叶振川这时候终于是开口道：“圣子，我说。”叶振川猛地抬头，眼中满是血丝。他此刻已然是清楚地知道自己没得选了，即便是自己不说，叶家的其余人也会说大势已去，继续坚持没什么意义，不如主动坦白，寻求那一线生机。至于之后的事情，叶振川已经没办法去考虑了。内阁内，柳无道坐在首位上，目光悠悠地扫过下方珠峰的峰主，淡淡道：“诸位似乎有些坐立不安。也对，珠峰上居然有如此之多的蛀虫与叶家勾结，想必诸位都是迫不及待的想要出去清理门户吧？不过这一点，烦请诸位放心，我这弟子向来杀伐果断，公私分明。这些触犯宗规的家伙，无论是个峰长老也好，还是嫡传弟子也罢，那都会秉公处理，一个不留。所以诸位还是老老实实的探讨进宫极剑仙宗一事吧。”柳无道，你当真要做得如此之绝？适可而止，对大家都好，不要太过分了。内阁之中，一道道声音响起。听着质问之声，柳无道这时候微微的抬了抬眼，随即露出了一抹森冷的笑容：“几位的话，本尊怎么有些听不太懂？清理宗门蛀虫，这不是理所应当之事？还是说，这些宗门的蛀虫，几位早就知晓，但一直刻意隐瞒包庇？”柳无道的声音渐渐的冰冷了几分，瞬间，整个内阁之中，一股无形的压力瞬间弥漫。之前说话的几人脸色也都纷纷一变，不再言语，只是神色却是无比的难看。因为此刻随着叶振川的供述，已经足足上百人被天级卫缉拿了，而这些人皆是各峰的长老、嫡传弟子等等，这些可都是各峰的中流砥柱，此刻被抓，自然是让各峰的峰主心急如焚。然而柳无道给的压力太大了，特别是之前轻易镇压血杀真仙的一幕，让他们想起了曾经柳无道的大长老身份可不是依靠什么背景家族得来的，而是实打实的杀出来的地位。刚入真仙境便于天外斩杀魔尊，更是曾在乱星海中一人独斩3名同阶真仙，剑痴入真仙1000年斩杀姬玄真仙，被无数人称之为妖孽。但实则在数万年前，同样被称之为妖孽的还有眼前的这位。只是太久，柳无道未曾展露锋芒，让许多人都忘记了他的恐怖。眼看着整个内阁再次沉寂下来，柳无道这时候笑容收敛，颇为认真道：“宗门培养的诸位，可不是让诸位当白眼狼的，希望诸位不要自误。外面的事情，我那徒儿自会处理妥当。还是那句话，若是你们感觉不公，就去把那位叫来，否则就都给我老老实实的继续会议。”目光扫过那个众人，柳无道这时候淡淡开口：“那么接下来会议继续。”话语落下，柳无道缓缓坐下，目光再次浑浊，宛若一名普通老者般。然而在其心中，此刻却是忍不住轻叹：臭小子倒是懂得利用大事。对于楚风的行为，柳无道是颇为满意的，因为站在了宗规大义之上，这让他同样可以很轻易的在这内阁会议上掌控局面。毕竟如今楚风所做的一切，
皆是合理合规，找不到破绽可言。而内阁的这些封主看着自己人被抓捕，哪怕再是心急如焚，却也找不到任何理由反驳。在这种情况下，他们想要保住自己的人，那么无疑就只有一种办法，那便是选择站队，并且要站到柳无道这边。这也是为何之前楚风收到系统提示获得了天命点的缘故，这一世的柳无道不似原著那般几乎无人支持，自然是对于原本的剧情有着巨大的改动。那家伙倒是沉得住气，不过也应该快憋不住了。柳无道这时候心头喃喃，他很好奇那位究竟还能在这种情况下憋住多久。叶振川此刻完全是豁出去了的心态，随着一个个的名单被其曝光，天极卫毫不手软的便是将这些人一一逮捕。而有着之前反抗之人的前车之鉴，这些人却也不敢反抗，只是嘴上纷纷呼喊着：楚风，做人留一线，你天极风还没到一手遮天的程度，我劝你最好放了我，不然等我师尊参会出来，饶不得你。你同时得罪如此多人，不曾考虑过后果吗？一道道的怒喝声响彻，这让应子月忍不住开口道：这样真的没问题吗？毕竟此番叶振川所供出之人牵连之广，已经涉及到了数十封，甚至于前7封之中都有地极封、日极封、星极封的长老在其中之列，可谓已经是大半个凌云仙宗都在此范围之中了。他光是看都看得心惊胆战。一旁柳眉这时候则是眼眸水汪汪的开口道：你不觉得师兄这样很帅吗？而且做就做了，他们敢如何？大不了全都给杀了。瞬间柳眉的神态发生了变化，这般突兀的态度转变让殷子月下意识的都往后退开了2步。他感觉眼前的这个阴柔漂亮的妹子似乎有些不太正常。后方妙音淡淡道：你不要忘了自己现在的身份，少主这般做自然有他的道理，就算没有道理，那我等也只需无条件的支持。听着妙音冷淡的话语，殷子月一愣，随即微微低头：对不起，是我的问题。妙音淡淡道：之前达魔峰1次，此刻又是1次，我不希望还有第3次，否则我不介意让人教一教你该如何做一名侍女。刑罚殿内，楚风端坐主位之上，目光看向叶家众人。在叶家众人无比惶恐的目光之中，楚风这时候露出了笑容：诸位的觉悟我很欣喜，但你们触犯宗规也是事实，揭露共犯算是有功，但功过不足以相抵。下面我宣布，楚风正式打算开口将这些叶家之人定罪。这时候一道冷漠的声音陡然间传来：且慢。楚风的眉头一挑，看向声音传来的方向。大殿之外，虚空之中，一道身穿着赤色蟒袍的青年一步跨出，便是来到了刑罚殿外，随即掏出一枚令牌道：楚风，我奉李奇圣子之命前来接管此案，这里不需要你了，自行退去吧。听着青年的话语，一众叶家众人皆是一愣，而被抓捕的各封强者则是纷纷露出笑容。李奇圣子要插手此案，好啊好啊！众人皆是欣喜不已，特别是几名星级峰的长老更是眉头微微上扬。而楚风这时候脑海里浮现出了些许讯息：圣子李奇，星级峰圣子，雷霆神体拥有者，在7年前突破化神，前往了天外星宫。楚风心头回忆起了原著剧情，凌云仙宗内当代掌门的实力达到真仙后期时，便是会进行新一代的圣子选取，其中7大主峰皆有一个名额可以推举1人。而在30年前，掌门莫问天成功达到了真仙后期，也由此展开了这一代的圣子选取。其中天极峰的人选自然是他，无极峰的人选则是徐霸天。不过两者都属于较晚被推举出来的，其他的5峰最早的一位圣子，现如今甚至于已经达到了合体期。这李奇亦是如此，比起天极峰和无极峰，要早12年便是被推举作为候补圣子人选。在7年前，其也成功突破化神期，从圣子候补正式的升任为了圣子。而按照宗门规矩，每一代的圣子会经由1000年时间进行争夺对抗，最终的最强者则是可以成为掌门候补。当上任掌门陨落或者突破至金仙之境，转为太上长老后，便是可以接任掌门之位。我记得这家伙在原著里最终的结局似乎不是太好，好像是在中期就陨落了，所以大概率是路边一条。楚风在原著剧情里对其印象还真不太深刻，毕竟他看书是看到了后期的，一些主要人物还能记忆深刻，但这种在书中都没提及几回，仅仅也就比起路人甲药强上一些的人物，他能够有个大概印象，已经算是记忆不错了。心头正是思索着，这时候蟒袍青年发出一声低喝：圣子之令，你敢不从？你现如今还仅是候补圣子，按照宗门规矩
即便是代行审判刑罚之事，也应当是按照身份地位从高至低顺延。还是说，你楚风要违反宗规不成？楚风闻言，眉头一挑，这蟒袍青年所说的还当真是宗规？简单来讲，就是宗门审判刑罚之事宜，应当由在场身份最高之人监督实行，即便是代行大长老之令，也需要遵循这个原则。而在之前，各封封主被柳无道在内个牵扯，在外，楚风的候补身份自然是高于普通长老，属于是最高级别。但现在对方却是以圣子身份来压制他这个候补圣子，候补圣子终归有着候补二字，身份自然要低一些的。不过这时候楚风却是笑了，下一刻楚风的身形骤然间消失在了刑罚殿内，只是刹那间已然出现在了蟒袍青年面前。轰！恐怖的灵力在此刻迸发，楚风的周身星光环绕间，一只闪烁着繁星般璀璨光彩的灵气手掌骤然间凝结，一把便是将蟒袍青年的身躯捏住，而后缓缓举向半空。而此刻的楚风背负着双手立于虚空之间，缓缓开口道：所以你是在叫我做事？蟒袍青年被星辰手臂捏得发出嘎吱作响，整个脸庞更是涨红了起来。不过他仍旧是没有屈服，而是咬牙道：楚风，你敢！你要违反宗规！其余诸多强者也都纷纷呵斥：大胆！方才还口口声声要捍卫宗规，现在不也是宗规于无物？就是仗着大长老弟子身份胡作非为。待到此事作罢，我必将向封主禀报此事。楚风闻言，这时候却是嗤笑一声：违反宗规？诸位，请问你们的脑子是被狗啃了吗？我楚风哪里违反宗规了？众强者怒目相视，你此番行为难道不是？楚风大笑起来：一个不知道哪里来的狗腿子，当着诸位之面呼我姓名，我拿他不得。按照宗门规矩，要直呼我知姓名者，至少是长老之职吧，否则其他哪怕是内门弟子各封亲传，也理应呼我一声楚风师兄，亦或者圣子大人吧。请问他又是何等身份？是哪位长老？敢直呼我名，稍作惩戒，何来违反宗规之说？蟒袍男子面色大变，这时候反应倒也极快，从牙缝间挤出话语：抱歉，圣子大人，是我唐突了，但理其圣子之命，你敢不从？楚风闻言，这时候心念一动，星辰所化手臂将蟒袍青年直接甩出100米开外，随即淡漠道：那让他亲自前来，否则你能代表李琦滚吧。蟒袍青年闻言，表情瞬间呆滞了，而之前露出笑容的一众人等表情也是瞬间僵住了，他们完全没想到局面仍旧是没有丝毫改变。不过也就在这时候，虚空之中一道漩涡骤然间凝形，紧接着一道人影从中显化而出，伴随而来的是冰冷的声音：哦，听说你要见我，候补圣子楚风。蟒袍青年心中一震间，赶忙闪身来到了人影身旁：圣子大人，属下无能，还要你以化身降临。而就在众人认为局面再次发生反转之际，楚风这时候却是眉头微微一挑，旋即在众人惊诧的目光之中，手中滚滚灵气涌动，顷刻间便是凝聚成了一柄星辰大剑。唰，身形一闪间，楚风已然是跨越数百米距离来到了人影上方，紧接着一剑轰然劈下。楚风，你敢？你是要造反不成？人影怒喝，眼眸瞪大，同时抬手间无数雷光闪耀，演化出了一面雷盾。然而随着楚风的一剑劈下，仿佛星辰坠落，无尽的星辰之力汇聚间，赫然是直接便是将雷盾碾碎而后，力量不减的直砸向了人影的身躯。砰！一声炸响间，人影的身躯被硬生生砸碎，化为了一缕缕的雷光，消散天际。无数人在此刻皆是傻眼了，他们万万没想到楚风居然会直接出手，特别是蟒袍青年呆愣在场，足足好几秒方才发出尖笑：楚风，你敢袭杀圣子？其余强者也都回神，好胆！现在大长老也保不住你了，自作孽不可活。应子月更是身子颤抖，下意识的便是要说些什么，但话到嘴边却是又硬生生的憋住了。柳眉则是满脸兴奋，低声开口：好帅，师兄好帅，对吗？这些狗东西直接杀了就行。寂静，全场寂静，无数的目光此刻汇聚于天穹之上那凌空而立的身影。足足好几息之后，一道道怒喝声响彻：好胆！楚风，你大逆不道，还不拿下他？心急为何在？场面瞬间便是混乱了起来。只是刹那间，楚风的身旁一道道的身影浮空而起，将其围在了中间。不用楚风开口，这时候妙音以及诸多天级位亦是身形一闪，
来到了楚风身旁，将其护佑在中。气氛在此刻剑拔弩张。你们天疾峰当真要造反不成？那个星疾峰峰主，一名身穿着淡蓝色长袍、发须皆白的老者猛地站起身来。柳无道，你是否应该给本尊一个解释？无极真仙这时候亦是开口道：大长老，你这弟子似乎有些太过于肆意妄为了，这可不太好收场了。原本逐渐被掌控的局势，此刻隐隐间有些要崩塌的痕迹。毕竟楚风的行径已然是不亚于打了星疾峰所有人的脸。同为7大主峰之一，星极真仙此刻必然需要站出来了。而随着其出面，无极真仙自然会顺水推舟，等同于瞬间便是2大主峰与天疾峰站在了对立面。这般的情况让柳无道都是心头微微一震，这臭小子怎么如此莽撞，心头轻叹。但这时候柳无道断然也不会退让，缓缓地睁开眼眸间，慢条斯理道：萧长空，你急什么？星极真仙面色阴沉，冷声道：我可以不急，但你总要给本尊一个合理的解释吧。后不胜子对圣子出手，这就是宗门规矩，这就是你们天疾峰的行为准则。你柳无道是厉害，但也不要把我逼急了，否则我不介意领教一番你神级真仙的本事。柳无道略微沉吟，一时间也是陷入了沉默。他自然不惧星级真仙，但他却不得不考虑，如果真是与星级真仙开战的后果。7大主峰的峰主相互对战，这带来的影响太过于巨大了，这甚至于完全称得上是宗门内乱，甚至于可能会引得宗门内一些老古董出面。而那时候大概率他便是会因为管理不力而受到责罚，从而被下调大长老之职。虽然柳无道不在乎这些，但他要为门下的弟子以及天疾峰其余人考虑。一旦他从大长老这个职务上下来，那么失去的将不仅仅是权力，一些其他的派系不会放过这个机会，绝对会落井下石。同样，整个天疾峰的资源也会大大的削减。修道之路，资源可是重中之重，为何加入宗门？为何又争权夺利？不就是为了能够获取更多资源吗？目光悠悠，柳无道正在思索着该如何破局。这时候外界，楚风的目光扫过众人，神色不仅没有丝毫慌张，反倒是冷声开口道：造反？我看你们才是要造反。来人，先把那奸血给我抓起来。楚风这时候伸手指向蟒袍青年，身旁柳梅等众人闻言都是齐齐一愣。不过虽然不明白为何到了这时候楚风还有如此底气，但听从指令便是。妙音当先出手，大成器的气势瞬间爆发，将周遭众人震退，紧接着抬手一抓，灵力化为一只巨大的手掌，轻易便是将蟒袍青年凌空射到了楚风身前。而这时候楚风再次开口：说吧，你究竟是何人？为何冒充李奇圣子的下属？还有方才那假圣子又是何人？蟒袍青年被楚风的话语搞懵了。假圣子冒充？他瞪大眼眸开口怒道：你放屁，怎么可能是假的？其余有强者也冷喝道：真当我等眼瞎不成？胡搅蛮缠，你打算就此糊弄过去？楚风这时候淡淡一笑：诸位说我胡搅蛮缠，那我问你们，现在的李奇圣子当是在天外星宫代表仙宗与域外邪魔作战，对否？那他缘何出现在此？按照宗规，这天外星宫的人员当是轮换制度吧？还是说这天外星宫当真就可来去自如，想走就走？而且再退一步来讲，李奇圣子于7年前便突破化神，如今7年过去，实力应当是有所长进吧？我区区一个阴变，而且是才突破的阴变修士，如何能够一剑就将圣子斩杀？难道说李奇圣子在诸位眼中就如此废物不成？回答我。楚风目光之中闪过凌厉之色，声音传出，更是让一众人皆是沉默了。哪怕众人都清楚，方才显露的仅仅是李奇圣子的一缕灵力分身，但再是分身，那也是化神的分身，如此轻易的便是被斩了，只能说楚风的实力完全超出了阴变境应有的水准。但知道归知道，这问题能回答吗？怎么回答？难不成回答说李奇圣子就是如此废物？而眼见众人沉默，楚风则是继续道：所以我有理由怀疑此子乃是奸细，想要浑水摸鱼救走这些宗门罪人，甚至于我更怀疑他也许想要借此机会混入达摩峰，释放镇压的灭世魔头。蟒袍青年闻言整个人都傻了，这帽子一个扣得比一个狠，若是这些罪责坐实，他死1万次怕都不够。冷汗刷刷的流淌间，他忽然间反应了过来，高举令牌：我这里有圣子令牌，这令牌总做不得假吧？然而
也就在其话语落下的瞬间，楚风身形一闪，来到了青年身旁，一把夺过令牌，而后再次道：“好大的胆子，居然还敢盗窃圣子令牌，罪加一等。来人，将其押入达摩峰死牢，等处理完叶家之事，再行审问。”话语落下，2名天级卫已经是反应迅速的，直接来到了青年身旁，不等其继续辩驳，2道灵力枷锁便是已经将其彻底束缚镇压。无尽的星空之中，一道璀璨的光幕仿佛长城一般横隔于星河之间。光幕的前方，一个漆黑的漩涡之中溢散出黑雾，时刻向着光幕侵蚀。而后方几座巨大的宫殿坐落于虚空之中，这里正是天外天。漆黑的漩涡连接着天魔界，无数的域外天魔生存在其中，他们以吞噬其他世界为目的，是几乎所有生灵之敌。5大仙宗为此都不得不联合起来，在这天外之地设立防线，以仙殿镇守此处。凌云星宫虽名为星宫，看似一座宫殿，实则其本质上乃是一件仙王器，内含一界空间，无比的巨大。在这星宫之中，数十万修士时刻待命，一旦天魔发动攻击，便是要前往迎击。此刻，在这星宫内的一处洞府内，一名阴柔男子猛地睁开眼眸，紧接着满脸皆是怒容。男子正是李奇，他的目光之中透露出森冷杀意，特别是想起方才的一幕幕，李奇拳头紧握，最终满腔的怒火化为了一句句低语：“楚风，你彻底的惹怒我了。还有3月，便是我的轮换之日，就让你再舒舒服服的过上3月。”李奇心头喃喃，这也是为何他要选择插手下界之事的缘故。圣子之争，在于实力不假，但同样也在于势力。其他的几位圣子也都各自的有拉拢派系，他原本是打算插手此事，以拉拢部分人心，没想到显化的分身居然被斩了。如此行径不仅让他的计划泡汤，在李奇看来更是不亚于当众扇了自己一个耳光。若非他这一期只首轮换还未到时间，他恨不得立马真身降临，让楚风知道什么叫做尊卑有序。李奇的记恨楚风自是不清楚，但事实上即便是清楚，他也不会在意。原著里路边一条的角色还不足以让他重视，在楚风的眼中，此刻将叶家之事处理完毕的重要性明显要更高许多。身形一闪间，再次回到刑罚大殿，楚风看向众人，缓缓开口道：“你们的期待落空了，我倒是很好奇，接下来会不会有不知死活的东西冒出来打搅？若是没有的话，那么我宣布。”楚风声音响彻四周，在略微的顿了顿后，继续道：“叶家以权谋私，贪没宗门巨额财富，按照宗规，理应诛灭3族，清扫出门。但念其之悔改，举报其余从犯若干。综合种种，最终的判罚为家主叶振川废除修为，贬为杂役，前往灵脉挖矿100年。”随着第一则宣判做出定论，叶振川的身子微微一晃，随即整个人都仿佛失去了骨头般软了下去，浑身的精气神更是在此刻仿佛被抽空了一般。这般的判罚虽然没有直接将其处死，但事实却相差不远了。废除修为可不仅仅是沦为凡人那么简单，而是会整个丹田破碎，身躯受到严重创伤。在这种情况下，即便是好吃好喝的伺候着，也很难活过3-5年，更别提还贬为杂役，发配矿场。在这种情况下，能够活过1年都算是曾经的身子骨足够硬朗。一旁叶童瑶满眼通红，带着哭腔的开口：“爹！”然而这一声爹却是让叶振川心头瞬间火起，咬牙道：“你可真是我的好女儿啊！放着好好的圣子不巴结，去和那什么狗屁苏凡勾搭。叶童瑶，你记住，整个家族沦落至此，皆是你一人所害。早知如此，当初我就该一掌毙了你。”叶童瑶闻言，身子一颤，整个人跌坐在地，只是不停地抹泪，同时心头忍不住喃喃：“是我害了叶家，是我。苏凡，我付出如此代价救你离开，但你现在却又在何处？”他抬头看着负手而立站在殿首位置的楚风，两相对比间，心中对于苏凡的滤镜骤然间崩碎了。同样是年轻一代，楚风如今站在仙宗中心，万众瞩目，而那个他曾经以为坚毅勇敢的男人，却至始至终都不敢露面。丁，宿主的操作让叶童瑶对苏凡心生间隙，大幅度改变原本剧情，获得隐藏奖励星辰不灭绝。丁，宿主重创叶家，改变原本剧情，获得奖励天命点加300。接连的提示影响彻脑海，楚风的心头一时一动，目光微不可察地瞥向了叶童瑶。果然，此刻的叶童瑶双目无神，嘴唇不停地颤动着，绝美的脸庞上挂满泪痕，一副楚楚可怜的模样。不过可惜，
楚风并没有对此而心生怜惜之意，他留着叶童瑶纯粹是因为他还是一个很好的顶炉，仅此而已。至于情感，在知晓原著剧情的情况下，对于这种纯表，他是真没任何兴趣。不过，相较于叶童瑶的反应，听着系统提示音，楚风也几乎可以推断出一件事，那便是苏凡不会来了。可惜，原本还指望这苏凡露面将其拿下的，现在看来应该是没机会了。不过也对，他一个叛宗之人，哪里还敢回仙宗？真要回来，哪怕他身后的那位老者残魂乃是曾经的仙王，也没任何机会离开。楚风心头略有些遗憾，不过很快他便是露出笑容，因为无论如何，这次的收益足够巨大，特别是隐藏奖励星辰不灭绝乃是先帝法，皆以星辰之力淬体，悟星辰之道，修炼至圆满，星辰不灭，我亦不死，更可掌舵星辰，随手摘星是一门极强的断体仙法，与极星天王诀可谓是相辅相成。毕竟极星天王诀可凝练特殊的星辰灵力，光是一枚元婴便是宛若星辰，这意味着楚风都无需刻意去参悟星辰之力，便可以随时随地的自主修行星辰不灭诀。同时，随着重创叶家大大小小的罪名审判下，几乎所有叶家之人要么镇压万年，要么废去修为。这也意味着原著里叶家对于楚风的帮助彻底没了，由此也再次获得了天命点的奖励。就是不知道师尊那边现在什么情况了。楚风欣喜一阵后，目光遥遥地看向一座山峰，那里正是进行内阁会议的地方。内阁之中，柳无道的目光悠悠看向星级真仙，露出一抹笑容，开口道：萧长空，外界的情况你想来应当关注着吧，所以我弟子的回答你可还满意？他斩的可不是你们星级峰的圣子，而是一个不知道哪里来的臭虫化身罢了。星级真仙眼眸瞪大，但最终深吸口气，缓缓坐下。他此刻更是不可能去否认此事了，只能硬生生地吃下这个哑巴亏。剑拔弩张的气氛在此刻烟消云散。柳无道重新闭上双目，但嘴角却是微微上扬。臭小子的反应倒是挺快，这叶家都审判了，却是还不曾露面，这是放弃了吗？不过似乎放弃掉叶家也不是什么奇怪的事情。柳无道在心头思索，他心头很清楚，叶家其实压根不算什么，本身就是依附仙宗的一个小家族罢了。类似这般的家族在仙宗没有1000也有800，叶家能够获得供应商的身份，不是他们有多么不可取代，而是因为运气够好，加上叶家的仙祖们也足够的忠于仙宗，勤恳做事罢了。而之所以奉天皇朝也好，徐霸天也罢，以及其他的一些人员非要保下叶家，自然也并非是叶家多么不可替代，这仅仅是一种博弈。仙宗内各大派系之间相互争斗是宗门允许的，毕竟仙宗不是温室，不孕养好看的花朵，但这个争斗需要控制在一个范围之内。譬如若是方才柳无道与萧长空展开了大战，那么就是属于过度了，宗门内的老古董肯定会出手，因而派系间的争斗不会是放在明面上，而是会通过各种小事件来回进行拉扯。这次你柳无道，你无极风，你楚风要审判叶家，那么自然与之敌对的派系就要保下叶家，叶家不过是棋子罢了。而现在看来，似乎这一步对方是要放弃了，要舍弃掉这枚无用的棋子。不过即便是舍弃了这一枚棋子，那肯定也会从其他地方给想办法搬回来，会从何入手呢？柳无道眯眼，却是悄然间看向无极真仙，随即心头轻笑，分出了部分真灵出去吗？看样子是要找那家伙商量了。下步棋你又当如何呢？凌云主峰，小世界内，一道人影盘息于半空之中，正是凌云仙宗当代的掌门莫问天。此刻随着其吐息，每一次的吞吐灵力都引得四周虚空动荡不已，一缕缕的虚空裂缝都是时而浮现。而这时候悬浮在半空之中的莫问天却是睁开眼眸，看向了小世界的入口方向，随即淡淡道：无极，你来做什么？来者正是无极真仙，当然仅仅是一具真灵化身，并非是本体。面对着询问，无极真仙身形一闪，来到了莫问天身前，而后神色肃穆，开口道：师兄，外面的情况不容乐观。莫问天眉头一皱，开口道：哦，什么情况？无极真仙闻言，将外界发生之事简单的诉说一遍，随即轻叹口气道：师兄，柳无道本身在宗门之中威望便是极高，甚至于比起你这个掌门还高。当年若非那件事，连掌门之位都大概率是他的。莫问天闻言，面色阴沉了几许，这是他心中的一根刺。多年之前，
他与柳无道几乎是同时加入宗门，并且与如今的楚风一般，被推举为了当代圣子。而后的多年，两人相互竞争。然而无论何时，柳无道皆是压他一头，甚至于正如无极真仙所言，若非是因为那件事情，他都不可能成为掌门，并且即便是成为了掌门，柳无道的威望仍旧不逊于他。这么多年的打压下，好不容易渐渐有了些许优势。然而柳无道却是比他更早突破至了真仙巅峰，这也是为何他此刻选择闭关的缘故。无极真仙这时候小声道：“师兄，接下来该如何是好？”此番事件下，只怕柳无道的威望会重回巅峰，许多中立派系的封主如今都有向他靠拢的趋势了。莫问天沉吟片刻，缓缓道：“一切等我突破后再说。不过也不能任由柳无道如此下去，既然无法让他吃瘪，那么就拿他那弟子下手。”无极真仙蹙眉，若是对那楚风出手，只怕柳无道会彻底疯魔，而且宗门的太上长老也不会坐视不理。毕竟派系再是争斗，对小辈下黑手是绝不允许的。莫问天闻言淡淡道：“这我自然知晓，我所说的乃是从那苏凡入手。那苏凡被私放之事，那楚风可是给出了令牌的，即便是不担主责，那也要负责处理此事吧。小辈之争，若是陨落在外，那就是纯粹的能力太弱，怪不得谁了。”无极真仙闻言若有所思，而后道：“我明白了，那么师兄，我便先告辞了。”莫问天点点头，目送其离开后，深吸口气，再次盘膝悬空而起。他此刻的确是有些顾不得外面之事，他所修行的虚空真眼仙经，如今已经来到了瓶颈阶段，当务之急自然是先突破要紧。内阁之中，众人还在商讨着与极剑仙宗开战之事，而随着柳无道的强势出手以及外界的牵制，一些封主此刻已经明显的倒向了柳无道。在前世，虽然最终会议的结果仍旧是决定出战，但各封都是在推脱责任，最终导致战斗的时候，更是一个个阳奉阴违，最终导致了大战惨败。而柳无道也不得不引咎辞去大长老之职。但现在各封的长老、嫡传弟子被楚风扣押，想要回这些人，各封封主却是不得不明确的表示，会在接下来的战斗之中提供人手、物资。不过无极真仙以及另外几大主封封主尚未开口。会议此刻倒也仍旧没有结束，而也就在这时候，沉默许久的无极真仙却是突然间开口了。姬玄真仙效力仙宗100万余年，这100万年间，光是前往天外星宫轮换都超过10次，在天外星宫没被邪魔杀死，却是死在了剑痴手中。于情我等应当开战，于理更是没有退缩的理由。真仙境被杀，若是我宗都毫无反应，那还有何脸面与其他4宗并列5大仙宗之一？无极真仙突兀的开口，语气有些慷慨激昂。而随着其开口，一时间一些还仍旧保持中立的封主都是微微一愣，旋即一道道目光看向了无极真仙，眼中透露出问询之意。柳无道这时候也是睁开眼眸，眉头一挑，能够有这番觉悟，我心甚慰。那不知无极峰准备派遣多少人参与此次战斗？毕竟与极剑仙宗开战可不是小事，需要诸位齐心协力才行。无极真仙闻言略微沉吟后开口道：“无极峰可派出3位长老兼100名无极卫参战。”听到这般的回答，其余的诸峰的峰主都是面露惊讶之色。这已然不是一个小数目了。无极峰作为7大主峰之一，其长老那至少都是大成巅峰以上，甚至于可能会有真仙强者存在。而100名无极卫也同样是大手笔。无极卫与天极卫一般，乃是无极峰培养的特殊侍卫，100人为一队，首领一般为大成期实力，其余成员也几乎都是合体实力，加上阵法加成，甚至于能够短时间内困住一些较弱的真仙。这种侍卫队，各峰也就各自10支罢了。可以说，此番派遣的战力几乎都达到了无极峰的1/10了，这已经很有诚意了。毕竟，此番也并非是与极剑仙宗全面开战，仅仅是以大周王朝为引，向极剑仙宗施压，要个说法而已。众人也都清楚，极剑仙宗也不可能交出剑痴，索要赔偿、挽回颜面才是目的。此刻听着无极真仙的话语，众人皆是有些捉摸不定起来。而柳无道亦是眼睛微微眯起，他确信对方这般选择肯定是有其他目的，但具体是何目的，他一时间也难以揣测。略微的沉吟后，柳无道索性不去思索了，兵来将挡，水来土掩。现如今正是将内阁会议盖棺定论的好时机，因而柳无道这时候站起身来，目光扫过尚未表态的其他封主，淡淡开口：“无极峰都做出表态了，诸位还要等到什么时候？难不成这会议要开个100年、1000年？半个时辰，最后半个时辰，
我要听到你们给出的答复。话语落下，这时候一名赤袍老者当先表态：我严凌风支持开战，并且愿出100名炎火卫出战，并且本尊也会前往。紧接着，一个个的封主皆是不再迟疑了。随着众人皆是做出答复，这时候柳无道目光看向了大周王朝的皇帝，缓缓开口：姬天明，现我责令你回到王朝，给你5日时间，调集王朝大军，向极剑仙宗麾下的太玄王朝开战。至于打着什么旗号，你应该清楚。其余各封3日内将调集的人手安排妥当，于3日后的正午前自宗门广场集合。若无其他事宜，接下来散会。柳无道话语落下，一挥袖袍，便是打算离去。不过也就在这时候，无极真仙再次开口：慢着！刚刚转身的柳无道眼中闪过了一抹玩味之色，缓缓地转身开口道：无极，你还有何事？是本尊说的不够清楚吗？无极真仙闻言却是轻笑道：自然不是，神级师兄的安排很是妥当，诸位也都赞同，自当全力配合。但我想说的是，神级师兄，你似乎忘了一件事。柳无道淡淡道：何事？直说。无极真仙淡淡道：姬玄真仙被斩，宗门威严受损，我等自当捍卫宗门威严，但同样还有一人也是折损了宗门威严，难道就不处理了吗？柳无道闻言开口道：你所说的可是那苏凡？无极真仙笑道：正是。不管如何，这等叛逆宗门之人也理应要捉拿处置。他又仅仅是一位神丹境，大张旗鼓行事也不妥当。而那苏凡当日自达摩峰逃离，主责自是在达摩峰，但达摩峰县已受到了惩戒。但无论如何，候补圣子楚风也在此事之中起了一定作用。否则，若非其擅自将令牌交付给那叶童瑶，就凭借叶童瑶的身份，只怕连踏入达摩峰的资格都没有。依我看，神级师兄不如将此事交给楚风，这也算是合情合理，将功补过。柳无道笑了，他此刻总算是明白这些人的后手是何了。这是对自己暂时没什么办法，因而将手伸向了楚风，很卑劣，但却着实有效。毕竟这是他唯一的亲传弟子，代表着的是天极峰的传承，是天极峰的未来。他柳无道无妻无子，楚风算是他唯一的软肋。若是楚风出事，柳无道都很难想象自己会做出什么事来。他确信没人敢暗中对楚风下手，这也是宗门的潜在规则。就哪怕之前徐霸天受到袭杀，那也仅仅是将其护道者给击杀了，而没有对徐霸天痛下杀手。但现在对方要用阳谋，要明着来进行针对，关键是提出的要求同样有理有据。沉默片刻，柳无道这时候笑了：理当如此。那么我宣布，追查苏凡叛徒一事便交由我无极峰圣子楚风负责。话毕，柳无道目光幽冷地看向无极真仙，开口道：现在可还有其他异议？无极真仙闻言摇头道：师兄英明，我没什么其他事宜要说了。闻言，这时候柳无道一挥袖袍，那个会议就此结束，散会。话毕，身形已然消散在了原地。天极峰小世界内，在审判完了叶家之事后，楚风便是被召回了此处。而柳无道之所以会最终答应下此事，自然也是楚风了解了情况后主动应承下来的。天极峰旁侧，一座同样耸立天际的山峰洞府内，楚风整个身躯在此刻都闪耀着星光，这正是修行星辰不灭体所带来的异象。此刻，伴随着极星天王诀淬炼而出的星辰灵力于体内持续滋生，楚风几乎等同于持续的沐浴在璀璨的星光之下，修行起星辰不灭体的效率可谓极其惊人。体内一根根的骨骼在星辰灵力的淬炼下，最先开始发生异变，从原本的金玉之色渐渐地化为了如星光般璀璨的色泽。而伴随着其蜕变，一缕恐怖的气息亦是不经意间四散开来。少主的体魄！妙音仙姬这时候忍不住感慨出声。作为大成期的修者，他的眼力极强，一眼便是看出此刻的楚风并没有刻意的散播气息，而是仅仅自身体魄便是引得周遭灵力不停的震荡。应子月这时候更是满脸的惊骇之色，他的修为更低，感知虽然没有那么敏锐，但却是有种发自内心的压力。他有种感觉，自己眼前所见的不是一个人类，而是一颗闪耀无比的星辰。柳眉这时候则是眼眸放光，看向楚风的眼神之中是无比的崇拜，是浓浓的爱意。众人的瞩目之中，这时候楚风眼眸陡然睁开，顿时双目间仿佛有星辰明灭。不过仅仅只是瞬息功夫，一切的异象顿时烟消云散，仿佛方才的一切皆是幻觉一般。师兄，你修炼完毕了。柳眉第一时间闪身来到了楚风身旁，娇声开口。楚风闻言这时候也露出笑容，
收获不小，笑容是发自内心的。因为这次的突破虽然境界方面仍旧是因变二重，但实力方面按照楚风的估计起码提升了数倍不止，这自然是得益于星辰不灭体修行入门的缘故。要知道星辰不灭体可是先帝法门，即便仅仅只是入门，带来的增益都是巨大的。此刻的楚风体魄在星辰之力的淬炼下，已然是初步凝练了星辰体，特别是骨骼本身就是仙骨之姿，天生骨骼就是金玉之色，比起寻常人等要强大千百倍不止。这也让楚风的肉身力量本就冠绝同阶，而现在星辰之力淬骨加上仙骨之姿，周身骨骼赫然是演化为了星辰仙骨，每一根骨骼都坚韧无比，堪比极品灵气的强度，一身筋肉附着于这星辰仙骨之上，更是蕴含无穷伟力。楚风甚至于有种感觉，自己如今光是凭借着肉身就可以应接任何应变修士的攻击。这还只是入门，按照功法描述，若是星辰不灭体修行到圆满境界，光是肉身便是具备着破灭星辰的力量，一拳一脚轻易可破灭星辰。不过这先帝法门倒也的确是修行不易。楚风这时候感慨，他能够在短短时间内入门的原因，自然是因为消耗了天命点的缘故。之前获得的天命点尽数都砸进去了，才能够这么快的完成入门。否则想要入门这先帝法门，即便是有着极星天王诀这般得天独厚的条件，只怕也是极其不易。不过楚风倒是感觉一切都值了，毕竟实力才是一切的根本。虽然获得的几百天命点再次清空，但起码实力暴涨数倍。若是说之前楚风还只是有把握拿下化神初期，那么现在寻常的化神中期他都不放在眼里了，哪怕是化神后期他也有一战的自信。轻笑着回应了众人的询问。这时候楚风开口道，天机阁那边有消息了吗？在承接了追捕苏凡的任务后，楚风便是第一时间让妙音联络了天机阁。而天机阁的作用正如其名一般，正是窥测天机，同样也可以用来测算位置。听着楚风的询问，妙音仙姬也是立马开口道，少主，有消息了。根据天机阁传回来的消息，那苏凡目前所在的位置应该是在东极城。果然如少主所预料的那般，这苏凡是想要前往极剑仙宗。听到这话，楚风并不觉意外，毕竟如果是按照原著的话，接下来的剧情本身苏凡也是要前往那边的，只不过原著里苏凡不是被逃命而去，而是单纯的听从其体内的元老去寻觅仙源。阴阳仙王的秘境谁会知道居然就在那万象山脉中呢？楚风这时候微微一笑，这也是他为何要承接任务的另一个原因。一来自然是不希望自己的原因让柳无道被人抓住把柄，说他假公济私放纵自己的徒儿；二来自然是苏凡的这些机缘他本身也不打算放过，即便是没有这任务，在叶家事毕之后他也打算前往万象山脉。说起来，那些老狐狸刻意的要我来追捕苏凡，是想以我为突破口来影响师尊吗？想法倒是好的，可惜你们如不了愿。楚风心头冷笑，他自然也清楚那些人的根本目的。心头一番喃喃间，这时候楚风看向了妙音仙姬等人，开口道，那接下来我也打算出发了，你们接下来就先跟随在师尊身边吧。听到楚风的话语，妙音仙姬微微点头，而柳眉则是略微担忧道，那师兄你自己要小心了。应子月嘴巴微微张了张，但最终没有说话，他还不太清楚自己现在究竟是什么个身份地位。听着众人的话语，楚风哈哈一笑道，师兄的实力你还不清楚，而且师尊也是给了我一些小东西的。柳眉闻言稍稍的安稳了些，随即又是脸红道，反正如果师兄你出事了的话，我即便是拼死也会为你复仇。楚风心头微微感动，上前轻轻的掩住其红唇，而后柔声道，放心，我可舍不得师妹你，等我回来便是。随即目光又是看向殷子月道，小女仆，等主人任务回来后再来宠幸你。应子月闻言心跳骤然间加速，不过还不等他开口，楚风这时候已经是身形消散在了眼前。东极城位于凌云仙宗下辖大前王朝境内，正如其名一般，其确切位置乃是在大前的最东边。东极城继续再往右，则是号称群山万象、森罗叠嶂的万象山脉。同时万象山脉亦是极剑仙宗与凌云仙宗最东侧的分割点。在奉天王朝侥幸逃离后，苏凡便是一路向东来到了这座城池之中，而目的也很明确，那便是阴阳仙王的传承秘境。阴阳仙王数万年之前世界的顶尖强者，其创建的百花宫因其存在，直接从名不见经传的小势力跃升至了顶尖势力，仅次于五大仙宗。然而
阴阳仙王陨落了。具体如何陨落的，无人知晓。有猜测其实被五大仙宗的老古董们出手镇杀，也有说其实遭遇了域外天魔之中的魔王偷袭，最终死亡。但不管是何种原因，其陨落后两门仙经的失传却是让许多强者扼腕叹息。而这两门仙经正是九阴仙经以及九阳仙经。两门仙经虽仅仅是仙王法门，但两者相合，所爆发的威能却是堪比仙地法。阴阳和合，演化五行混沌，强横无比的同时还变化多端。阴阳仙王也是借此而成名。然而无人知晓，这阴阳仙王在陨落之前是有留下传承之地的，而这传承之地正是在这万象山脉之中。此刻东极城百花楼内，楚风在易雅阁内便是饮酒，便是回忆着原著的剧情。原著之中，这苏凡便是在其体内残魂延老的指引下，找到了阴阳仙王的传承之地，不仅是获得了这两门顶尖传承法门，更是借此与叶童瑶完成了苟合，给原主戴了一顶大大的帽子不说，还因此突破到了阴变期。而原主也是从这时候开始彻底的被苏凡所压制。毕竟原著里那个时候的我虽然也实力突破了，但也仅仅是神丹期，在此之前凭借着天机风的传承还能勉强与之做到五五开，但在这之后连境界都被拉开了。不过现在嘛，楚风眉头一挑，仙法也好，叶童瑶也罢，他全都要。哪怕对于叶童瑶他早已没了感情，但玄阴媚骨之姿用来当做鼎炉，楚风也不嫌弃。而且最关键的是，我记得原著之中有提及到，这阴阳仙王的传承秘境里还有着数量不菲的灵石以及一些仙晶。虽然原著里没有明确说明数量，但能够用不菲来形容，想来起码是以亿为单位，加上还有仙晶的存在，楚风心头有些灼热。仙晶，这可是成仙后方可利用的珍稀资源。就以凌云仙宗为例，其掌控范围内各大王朝境内都至少有着一条不止的超大型灵石矿脉，每年产出无数灵石，加上仙宗麾下的其他势力也几乎如此。然而仙灵矿脉却仅仅只有一条，而凌云仙宗也正是坐落在这仙灵之脉上而建立的宗门。甚至于五大仙宗之所以是五大而没有六大七大的根本原因也是在此。整个古仙世界里，目前人族所占据的神州大陆总共就这么5条仙脉，也正是因为五大仙宗各自占据一条仙脉，方才能够在这亿万岁月之中，仙境以上的强者层出不穷，保证传承从不断绝。而其他的势力想要获得仙晶，难度就大了，要么以亿万灵石去向五大仙宗兑换，要么便是前往人族疆域之外的九幽海域，亦或者蛮荒深处等地方寻觅。然而那些地方的危险性极高，这些地方存在着上古异兽、远古真灵，即便是仙王遭遇了都有危险性，一些死亡境地更是非仙地，无法脱身。也正是因此，其他的势力就好比那百花宫巅峰时期，阴阳仙王坐镇时候也风头无两，吸引了不少散仙强者加入。但随着阴阳仙王落幕，最终却也分崩离析。仙脉可谓才是一个强大仙宗真正屹立不倒的真正底蕴，但一条仙脉每年产出的仙晶数量何其稀少，光是五大仙宗自身的强者都难以分到太多，可想而知仙晶的价值几何。能够获得仙晶，光是用来换取灵石，只怕都够修炼好一阵了。而若是能够汲取仙晶用来修炼的话，那效率更是远超灵石不知道多少。不知道消耗天命点的话，能不能让我提前使用仙晶修炼？楚风心头一阵琢磨。而也就在这时候，百花楼内一阵吆喝声骤然间响起。下面让我们有请百花仙子花前雨为大家带来古琴演奏。听到外面传来的声音，楚风这时候眉头一挑，却是端着酒杯站起身来，随即来到雅间的窗户旁，将窗户推开，身子亦是倚靠在了窗旁，目光看向了外面的高台。片刻后，一名身段婀娜、身穿着粉色纱衣，同时脸色亦是戴着浅粉色面纱，遮掩住半边脸颊的女子，怀抱着一张古琴，从百花楼的后台飘然降落至那高台之上。其虽是犹抱琵琶半遮面，但光是那显露而出的部分就足以让人挪不开眼。腰肢纤细如柳，眉眼温润如水，沟壑深邃，锁骨勾魂，皮肤更是如白玉般细嫩，轻轻地摇晃着酒杯。楚风的眼中闪过了一抹惊艳之色，随即啧啧道：不愧是狗作者钦定的大陆前3位的美人儿，果然是有几分姿色。楚风轻叹，花前雨正是原著之中这一段剧情的核心人物之一，其身份正是百花宫的当代圣女。这般的美人儿在原著之中自然也是被苏凡所拿下，并且更是因为获得了阴阳仙王的传承，最终获得了百花宫的认可，成为了其宗门的圣子。
而百花宫虽然随着阴阳仙王的陨落不复往昔，但终归是有那么几分底蕴。也由此，苏凡不仅仅是自身修为提升，同时连带着势力也开始逐步的壮大。最终，当各方面都渐渐的开始碾压原主后，原著之中的楚风自然难逃一死。想到这里，楚风这时候微微眯眼，眼中闪过了一抹玩味之色，喃喃道：“若是没猜错的话，苏凡这家伙现在应当也在这百花楼内。”楚风的目光扫过阁楼之中，不过即便是他都没办法在一众人等内将伪装后的苏凡认出。严老传给他的元神九变的确足够神异，寻常真仙都难以查探，甚至于哪怕是天机阁都仅仅只能推断出其大致的位置。不过要确定苏凡是谁，在楚风的看来也不是一件很麻烦的事，因为类似于苏凡这种性格之人，他是自己会蹦出来的，接下来只需要静观其变即可。因而楚风这时候索性将目光看到了那高台之上，静静地欣赏起表演来。台上，花前雨并未发一言，只是微微地向着众人合手后，眉眼间便尽是肃穆与认真。古琴放于腿间，葱白如玉的手指轻轻地拨动琴弦，悠扬婉转的琴声传递开来。而伴随着琴声的散播，这时候众人皆是露出一抹平和之色，甚至于连楚风都感觉自己的心神在此刻宁静了下来。这也正是百花楼的秘传之曲百花仙音，琴声潺潺如流水，能够滋润心神，甚至于能够大大的降低内心的浮躁气息，减少滋生心魔的概率。也正是因此，百花楼内当每月一次的花前雨有演奏的时候，光是门票都是上万灵石起步，甚至于有价无市。一些强者更是不远万里都会前来，只为聆听一曲仙音。而也就在众人沉浸于百花仙音之中，这时候人群里一名脸色略微苍白的消瘦男子，这时候眼中却是闪过了一抹贪婪之色。不过仅仅只是一瞬，其便是收敛了眼神。男子正是苏凡，他此刻在心头询问道：“严老，我只需共奏一曲便可。”随着问话，其识海内严老略显虚弱的声音响起：“对，此曲名为《运魂仙曲》，乃是上古时代的琴仙所创。仙曲分上下两部分，上曲为辅魂，下半曲为养魂。辅魂以安抚灵魂为主，可让人心神宁静；养魂则是能够提升灵魂之力。两者本为一体，辅魂为先，养魂为后，琴瑟和鸣，方能发挥此曲最大功效。这些时日，你对于下半部分的曲谱已经掌握得无比娴熟，此刻只要加入共奏，很快便是能够让我的魂力恢复如初。”苏凡闻言，眼眸之中闪过了一抹亮色。此刻的他完全没有在意严老后半部分的话语，他的脑海里只有一个念头：若是我以曲共奏，岂不是能够让眼前的美人瞩目，引起其注意？心头这般想着，苏凡这时候嘴角都是忍不住微微上扬，紧接着直接就不装了，从空间戒指内取出了就在1个时辰前刚买的一把下品灵气古琴，而后故作优雅的盘腿而坐，同时微微的低垂着头，一副沉浸于音乐之中的模样。第一个琴弦应当是他开始拨动琴弦，这些天的练习之下，对于这下半部分的琴曲早已经练得无比熟悉，加上还有严老的提醒，几乎是完美的找到了合适的切入点。瞬间两道琴声竟是无比的契合，最终更是仿佛融为了一体般，让人心神沉醉。苏凡这时候眼角余光看向了台上，当察觉到台上那道目光果然是看向了自己后，心中顿时一喜，这不就冒出来了？雅间内楚风露出了一抹淡笑，对于这个结果他丝毫不感到意外，因为原著里苏凡也是来了这百花楼之中，而原因也并不复杂，那便是严老乃是一缕残魂，这运魂仙曲能够蕴养灵魂，并且严老刚好又有这下半部分的曲谱，因而便是让苏凡来到这百花楼内，由此与花前雨结识。至于为何会有这曲谱，则是与严老的身份相关，那便是严老本身与阴阳仙王就关系莫逆，两人年轻时候曾一起闯荡仙古大陆，并且在一上古遗迹之中发现了这一曲谱，最终两人各取一半。这也是为何严老能够知晓阴阳仙王传承秘境所在的原因。只不过这一世来讲，严老的状态还要更差一些，在苏凡之前的一通发疯般的操作下，差点没把残魂给玩散了。这时候更是需要先取运魂，果然这就是天命之子吗？无论中间发生了多大的差池，最后仍旧会回到既定的轨道上。楚风这时候也是不得不感慨，这一世他穿越而来，明明前面的剧情已经是与原著发生了天大的偏差。苏凡背负仙宗叛徒之名，更是在奉天王城里差点把命都丢了，结果到了固定的节点，还是来到了这百花楼，并且若非自己提前知道剧情，来到了这百花楼内，只怕后续的剧情仍旧是会按照原著那般发展。苏凡的曲谱让
让花前羽好奇，最终相识，而后更是一同前往阴阳仙王的秘境之中。甚至于连九阴仙经和九阳仙经的第一次交合，都是给了花前羽最终不仅仅获得传承，甚至于还抱得美人归。可惜这次可不会让你如愿了。楚风轻笑着，却并没有急着打断两人的弹奏，毕竟这仙曲合奏对于楚风也是大有裨益的。至于严老的灵魂会不会由此也同样恢复，这一点楚风也是考虑到了的。只能说他是刻意让严老恢复的，毕竟苏凡上次在奉天王城干的事情，楚风是知道的。当日严老为了救下苏凡，几乎燃尽了，如果不给他一些恢复的机会，只怕真就要没了。而之所以不想让严老挂掉，则是因为相较于将其打杀，不如将其收服为自己所用。在原著的设定之中，严老巅峰时期可是顶尖的仙王，而且早年闯荡仙古大陆的时候获得了许多强大传承，即便不是百科全书，那也差不太多了。这般的强者，即便是在原著后期，那也是属于顶尖人物了。当然最关键的是，收服严老为自己所用这件事，在楚风看来是能够办到的。毕竟两人虽名义是师徒，但实则现在相识不过数日，根本没到那种产生深刻羁绊的程度。严老想要重塑肉身，需要借苏凡之手，苏凡想要变得强大，而严老能够提供帮助。现如今两者还更像是合作的关系，只要能够继续的打压苏凡，让严老对其逐步失望，这时候再表露出自己也可以帮忙的态度，想来严老那时候是不介意换个合作对象的。心头正是思索着，这时候下方的演奏终于是结束了，楚风的眉头也在此刻微微上扬，随即露出了一抹玩味的笑容。一曲终了，众人纷纷叫好，而这时候的苏凡更是不会错过露脸的机会。其缓缓地站起身来，随即看向表演台上的花前羽，微微躬身道：抱歉，未经允许便是擅自加入合奏，确实我有些唐突了。不过也是情难自禁，在听闻仙子抚琴弹奏之曲后，总觉得与我偶然所获之曲交相呼应，这才难以自控，望仙子海涵。话语间，苏凡更是轻叹口气道：为了表示歉意，我愿意支付10万灵石作为补偿。台上花前羽眉梢轻颤，随即空灵的声音响起：公子不必如此，你的感觉的确没错，你我演奏之曲的确似乎存在着某种奇特的联系。显然随着阴阳仙王的陨落，就连百花宫现在的圣女都不清楚其宗门内的曲谱，仅仅只是半截。原著里苏凡也正是借此轻易的便是与花前羽接触，而听着花前羽的话语，苏凡这时候也是内心一阵狂喜，但凭借着足够娴熟的伪装技巧，苏凡这时候一脸认真道：也许两曲的确是有所关联，仙子若是不介意的话，你我可用此曲多映照几番。若是当真存在联系，在下愿意将所获曲谱无偿赠与仙子。苏凡话语落下，目光便是直视花前羽，当看到其露出异动之色后，整个人都是心头亢奋了起来。这还拿不下你？苏凡目光微不可察地扫过花前羽周身，那即便是戴着面纱，也仍旧无法阻挡的魅力，让其心头无比火热。而也正如苏凡预料的那般，对于苏凡的提议，花前羽难以拒绝。原著里苏凡倒也没食言，的确是在后来将半截曲谱赠予了花前羽，而后便是获得了一个专属琴师。不过也就在这时候，雅间之中，楚风终于是开口了：不错不错，百花楼之曲果然名不虚传，本尊专程前来，倒也不虚此行，当赏100万灵石。突兀传来的声音立马便是吸引了众人的目光。紧接着，当众人看到楚风身穿的雪白色长袍后，特别是当看到那长袍上的独特花纹图案后，皆是露出了一抹骇然之色。这是凌云仙宗的云峰袍，雪白色的云峰袍，为何我没见过？众人皆是小声议论起来。东极城作为凌云仙宗下辖势力的区域，众人自然是清楚知晓凌云仙宗内的一些事情，譬如根据衣袍便可以轻易地辨认出其在凌云仙宗内的身份地位。在凌云仙宗内，所有弟子皆穿云峰袍，其标志便是在衣袍的背后以及右胸位置，皆是有着一座穿过白云的山峰图案。而根据其在宗门内的地位身份不同，云峰袍也分为不同色泽与档次。外门弟子不谈，在凌云仙宗内，从进入内门加入珠峰开始，宗门便是会统一发放仙宗长袍。最初级的云峰袍以浅蓝为底色，乃是各峰弟子所穿戴；高一级的云峰袍以深蓝为底色，乃是7大主峰弟子穿戴。再往后，为紫色云峰袍为长老执事等穿戴，根据职务地位，色泽由浅紫色向深紫变化。最高一档的云峰袍为淡金色，乃是各峰峰主以及内阁成员方可穿戴，显得无比高贵。掌门的云峰袍更是灿金色泽，而白色的云峰袍则是候补圣子专属，
介于紫色与金色之间。待到候补圣子转正后，便可换上淡金色云风袍，地位也等同内阁成员，算是踏入了真正的宗门高层。也就是说，如今的楚风在宗门内的地位是高于普通长老，但低于各封封主与内阁成员的。这也是为何在叶家审判之事中，楚风能够统领全局。毕竟那时候内阁成员皆是开会去了，他便是宗门身份最高之人。此刻在一众人等的议论中，还是有人懂得这其中规矩的，当即道：是圣子，这是圣子专属。虽是候补身份，但在外这些散修亦或者其他势力之人，可不敢将候补二字挂在嘴边。而众人在听到这般的话语，皆是心神一震。于他们这些普通修者，亦或者是其他小势力的修者而言，凌云仙宗的圣子那是何等的遥不可及，是需要膜拜仰望的存在。当即一个个看向楚风的眼神皆是恭敬之色。楚风这时候亦是轻轻地推开雅间窗户，紧接着身形一闪，便是来到了花前雨所在的高台之上。而随着楚风的露面，众人里有些许见多识广的人便是第一时间道：是楚圣子大人。被认出身份，楚风并不在意，他甚至于是故意如此高调行事。毕竟他在这头越是高调，越是吸引某些人目光，那么柳无道那边也将越是压力更小。没在意其余人的议论，楚风直接来到花前雨身旁，而后开口道：今夜来我房间为我独奏。花前雨的脸色微微一变，正是想说些什么。这时候楚风的声音再次响起：这不是商量，而是命令。下方众人皆惊，虽然内心里纷纷觉得楚风行事过于霸道，但却无人敢开口。而苏凡奇在楚风露面的瞬间，整个心都是提到了嗓子眼，更是无比紧张的在识海中传音道：严老，是楚风。该死，这家伙怎么来了？严老的声音虽然仍旧虚弱，但比起之前还是要厚重了些许，当即回应道：元神九变神妙无比，他认不出你的。听到严老回话后，苏凡心头长出口气，然而他却是不知道自己的此番反应让严老有种大失所望的感觉。毕竟这种遇事先慌三分的反应，已然是证明楚风在其心中已然是有成为梦魇的前兆。而真正的天骄，即便是被挫败，也不会如此轻易的就对某个敌人产生梦魇。也许是魔力太少了吧。严老心头正是感慨，这时候让他没想到的是，似乎是觉得自己不会暴露了。原本还有些畏畏缩缩的苏凡，这时候突然间开口：你凭什么如此？难道就凭你圣子的身份吗？楚风听到这话微微一愣，循着声音传来的方向望去，看到出声之人后，楚风忍不住嘴角微微一勾，眸子却变得冰冷起来。苏凡的话语在此刻响彻周遭，瞬间整个百花楼内皆是鸦雀无声，一道道的目光在此刻看向了苏凡，紧接着这一道道的目光又是看向了楚风。不少人的脸色都是大变，有惶恐之色浮现而出。苏凡的神色在此刻也是略微的有所变化，也是瞬间意识到了楚风的出现让他失了方寸，反应有些过激了。然而还不等他有所反应，一道凌厉凝聚的手臂已经是一把将之擒在了手中。随即楚风似笑非笑道：你刚才的话可否再说一遍？苏凡面色大变，但还不等他继续开口，这时候楚风的所演化的凌厉手掌已经是微微用力，噗！恐怖的力量瞬间让苏凡的肉身开始崩坏。这般恐怖的力量让苏凡的内心不由得升起了一阵惶恐，几乎是下意识的便是用尽全身之力发出了求救之声。无痕，救我！声音传递开来，不远处一座客栈内，一名男子的面色微微一沉。苏凡，他怎会求救？男子心头低语，但下一刻其身影便是已经消失在了客栈之中。仅仅只是瞬息，百花楼的上空，男子持剑而立，剑心通明，伴随着一缕无形波纹荡漾开来。此刻百花楼内的一切皆是已然被青年洞察知晓。当察觉到苏凡的处境后，男子的眉头一皱，随即手中一柄青色长剑陡然间浮现，流光剑斩而出，一缕剑芒顷刻间划破长空。唰！百花楼的屋顶在剑芒之下形同虚设，直接被轻易洞穿，而后剑芒速度不减，骤然间便是向着那星光手臂斩去。然而让青年未曾料到的是，当剑芒与那星辰手臂交击后，结果却并未如他预想那般将星辰手臂斩断，反倒是剑芒崩碎，而那星辰手臂仅仅是略微暗淡了一丝丝罢了。而这时候楚风透过那破碎的屋顶看向天穹，这时候心头恍然，他刚才还在想，苏凡这家伙就算再是脑子不好，也不可能如此莽撞。现在看来，对方之所以如此，原来是有所依仗。而这时候下方的人群之中，
也有人认出了天空中持剑男子的身份，惊呼道：“这是极剑仙宗的当代剑子剑无痕。”听到这话，周遭众人皆是心头一惊。剑子与凌云仙宗的圣子一般，都是该宗门新一代最强者方可拥有的身份。而听着众人将来者之人的讯息说出后，楚风心底更是瞬间恍然。剑无痕，极剑仙宗封剑阁的当代剑子，与凌云仙宗类似，但又不同。极剑仙宗并不以封为单位组成，而是以阁为单位，极剑5阁分别为风剑阁、雷剑阁、海剑阁、云剑阁以及极剑阁。其中风剑阁在极剑5阁之中位列第4，其剑阁剑法以快为主。剑无痕便是风剑阁当代剑子。原著里这家伙和苏凡是在一次秘境探索之中相识，两人意气相投下结识为好友。对了，这剑无痕擅长的剑法貌似叫什么流光掠影，原著里描述剑光快若流光闪烁，难以洞察间便是见血封喉。楚风回忆着书中描述的剧情，而同样剑无痕这时候亦是蹙眉观察着楚风。当看到楚风所身着的白色云风袍后，剑无痕亦是反应了过来，沉声道：“你就是楚风？”凌云仙宗7大圣子，其中5位已经达到化神以上，前往了天外星宫，剩下2位徐霸天他见过，自然而然的还剩下的也就是楚风了。楚风闻言亦是淡淡道：“风剑阁剑子剑无痕，怎么你要插手此事？”剑无痕沉吟后道：“我与他情同手足，可否给我个面子？”楚风闻言却是笑了，开口道：“给你面子？难道你不清楚，最近你我2宗的关系可并不融洽吗？现在倒好，顺便将你也拿下，押回宗门，想来也是不错的选择。”剑无痕的脸色阴沉了几分，而周遭众人这时候纷纷已经是逃离了百花楼，待到来到外面后，方才一个个的议论出声。这是2大仙宗的传人对上了，不知是圣子更强，还是剑子更胜一筹。应当是剑子更强吧。无痕剑子据说在1年前就达到了鹰变后期，甚至于曾斩杀过一头化神境的蛟龙。好像也对，楚风圣子貌似也就最近才出世，之前都没怎么听过。众人讨论间，百花楼内花前雨早已经瑟瑟发抖，他的实力只是神丹境，光是在楚风和剑无痕散发的气息之下都是难以承受，这也让他忍不住瞪了苏凡一眼。毕竟如果不是苏凡的缘故，如今早已经没落的百花楼哪里会引得这么2位大爷前来？而且看这样子似乎还要大战一场，届时只怕整个万花楼都会被毁掉。在这般的情况下，楚风的脑海里这时候突兀地响起了一道提示音：丁，宿主的行为致使女配花前雨对天命之子产生间隙，天命之子气运受挫，气运下降500点，奖励天命点200点。听着突然间响起的声音，楚风的笑容更甚。而也就在这时候，苏凡挣扎着发出大喝：“无痕兄，不要和他废话，直接斩了他！”剑无痕闻言，这时候也终于是动了，再次一剑斩出。这一剑却是比之方才那一剑更快，并且目标亦是直指楚风的本体。凌厉的剑光骤然闪耀，楚风神色不变，一手仍旧控制着苏凡，另一只手却是猛地抬手轰出一拳。星光璀璨闪耀，楚风的身后更渗化出漫天繁星，一颗颗的星辰闪耀，仿佛将无尽力量皆是施加于楚风之身。剑光落下，却是被一拳生生轰碎。不过也就在下一瞬，一道淡漠的声音在楚风背后响起：“流光陨杀，寒光掠影。”一道虚幻的身影赫然已经是出现在了楚风的背后，清风长剑直刺而出，目标直指楚风的脖颈之处。不过面对这急速的袭杀，楚风这时候却是咧嘴一笑：“星落。”话语间，环绕在其周遭一颗颗星辰幻影陡然间坠落而下。楚风的背后，一道虚幻身影以一种匪夷所思的速度来到了其身后，随即便是要一剑封喉。饶是在原著之中有所提及，其剑若流光，速度极快。此刻真正面对楚风，还是心头惊讶，这速度当真是恐怖如斯，已然是远超鹰变境应有的速度了。不过好在楚风早有准备，随着其闪烁身后，周遭的星辰幻影陡然间坠落而下，每一粒悬浮在楚风周遭的星辰皆是轰然间砸下，几乎顷刻间，楚风的周遭便是已经被这些漫天落下的小型星辰给覆盖。星落如雨，但威力却不是雨点落地那么简单。刷刷刷，伴随着这些小型星辰砸落，以楚风所在之处方圆100米，赫然是被砸出了一个深不见底的渊坑，黑漆漆的，让人心悸。周遭退却的一众人等看着这一幕，都是直接傻眼了。紧接着便是一阵阵倒抽凉气一声，这是何等恐怖的威能！若是被砸中一下，
只怕当场就得粉身碎骨。天哪，这还是鹰变境的实力吗？众人皆是震怖，毕竟方圆100米甚至于1000米打出一个巨型深坑，他们不会奇怪。但关键是这深坑往下望去，根本看不到底部，这就很恐怖了。特别是众人都清楚，楚风圣子还仅仅是鹰变境罢了，这可比起什么搬山、分海都还要夸张。而在楚风身旁，花浅雨的感受是最直观的。他与楚风紧挨在一起，仅仅是站在方圆不足1平的区域之上，往外一步便是这不见底的渊坑。漆黑寂静的坑洞让他有种窒息之感，甚至于一时间都忘了自己好歹也是神丹修者，即便跌落也是能够飞行的。而苏凡这时候也是眼眸瞪大，内心里那股惶恐之感愈发浓郁。这是何等实力？我真的能够击败他吗？苏凡的内心在此刻产生了动摇，接连的被击败之下，楚风本身就已经要成为他的梦魇。而此刻在看到这般一幕，甚至于连内心都开始动摇。严老第一时间察觉到了苏凡的不对劲，赶忙喝道：凝神，不要胡思乱想，你才神丹，若你为鹰变，当不惧他分毫。随着严老的话语落下，苏凡渐渐的平静了下来。但严老好不容易才恢复些的魂力，却是在此刻再次消耗了不少，声音亦是再次恢复到之前虚弱的状态。毕竟方才苏凡的状态分明是要心魔滋生，普通的话语已经很难将之唤醒，他不得已只能再次消耗魂力，施展了凝神咒。但随着将苏凡唤醒，严老这时候却是也沉默了。他话是那么说的，但苏凡到鹰变真的能够做到如今楚风所做的一切吗？他感觉不太可能，但他也不会在此刻去说出实情打击苏凡。接连的挫败下，苏凡所谓坚毅果敢的内心早已经出现了裂缝。事实证明，他并没有自己所说的那般不屈不挠。众人一阵惊骇，紧接着有人反应了过来，开口道：话说无痕剑子呢？难道不至于吧？无痕剑子不是境界还更高一些吗？众人骇然。不过也就在这时候，苏凡所在之处一道冷厉之声骤然间迸发，牵引流光接斩，伴随着声音落下，顷刻间数以千百计的剑光密密麻麻的朝着楚风凝聚的星辰手臂落下，一道剑芒落下，星辰手臂分毫无损，10道剑芒落下，星辰手臂色泽略暗些许，100道剑芒直至总366道剑芒同时轰击在那星辰手臂之上后，坚不可摧的星辰手臂终于是破碎了。而紧接着见无痕的身影骤然间出现在苏凡面前，一把抓住了其脖颈袖口，随即直接向着城外方向飞掠而去。楚风的神色一凝，想跑？心灵所天，给我风！灵力扩散，天地在此刻仿佛化为了璀璨星河。紧接着这璀璨的星河之中，无数的繁星之上衍生出一根根锁链，朝着飞掠的两人追踪而去。漫天的星河覆盖了几乎整片天空，方圆100里不止。不过眼看着这无尽的星空锁链即将席卷两人之际，剑无痕这时候眼中闪过了一抹厉色，随即空间戒指内一连抛出12柄飞剑，流光剑阵起，12柄灵剑迅速地化为了一个剑阵，将一根根的锁链拦截，直至两人的身影彻底地没入了万象山脉之中。楚风的身形也在此刻移动，来到了剑阵之前，一拳轰出，将无人继续操持的剑阵打了个稀碎，随即将12柄飞剑收拢。倒是舍得啊，12柄上品灵器，说不要就不要了，跑得也够快。不过你们大抵是想不到，一切都是本尊的计划吧？楚风目光悠悠，他是故意放走苏凡的，当然这不是因为心善，而是按照系统的讯息，这些气运之子气运没有降低到一定程度之前，可谓是打不死的小强，就算是现在悍然出手，大概率也会出现各种难以预料的情况。要知道上次在奉天王城内，明明这苏凡都那么作死了，结果最后还是有神秘强者出手将其救走了。楚风的根本目的并非是现在就打杀苏凡，而是打算继续的削减其气运，同时自己也可以多获得一些天命点，以及还要借苏凡的气运去寻找到阴阳仙王的传承秘境。这也是为何楚风刚才都没有去拆穿苏凡的身份。与此同时，万象山脉一座山谷之中，剑无痕低沉道：你不该现在去招惹他的，本来按照原定的计划，我带你回到宗门，你加入我宗后，我能够推举你直接加入封剑阁，成为核心弟子，以你的天赋很快就能崛起，届时再报仇也不迟。苏凡闻言脸色有些难看，开口道：我怎么知道那个家伙一言不合就要杀人？而且我想着不是有你在吗？你可是鹰变巅峰了，那楚风不过是鹰变初期而已。苏凡的话语
让剑无痕的面色也难看了许多。毕竟这话的深层含义，岂不是说自己废物不如楚风的意思？万象山脉之中，随着苏凡的话语说出，剑无痕的面色明显的阴沉了些许，最终淡淡到他没你想的那么简单。虽是鹰变初期，但修行的功法极强，一身战力不逊色于鹰变巅峰，甚至于更强。而且东极城好歹是凌云仙宗的地盘，虽然只是边缘地带，但也有城主，有执法队的，若是鏖战太久，于我等不利。苏凡闻言摆摆手道：知道了，知道了。他显得有些不耐烦。当然这并非是刻意的针对于剑无痕，而是对此番遭遇的整体反应。这种事情很常见，一些人在外面受了气，不敢发泄，最终回家后却是化为火药桶一般，结果便是一点就炸，最终亲朋代为承受一切。此刻的苏凡便是如此，他的内心里很烦躁，接连几次被楚风所压制，这一次甚至于被人当作死狗一般轻易控制拿捏。在那一刻，苏凡甚至有种生命完全不在掌控之中的无力感。在这种烦躁的情绪之下，他的情绪控制便不是那么完美了。而看着一副不耐烦表情的苏凡，剑无痕面色也沉了下来，最终长叹一声。当初两人于秘境相识，在得知苏凡乃是于微末崛起，以毫无背景的凡人之身从凌云仙宗一路晋升后，剑无痕便是想到了自己，因为他当初也是如此，在一次次的磨砺之中，一人一剑击溃无数强敌，克服万千磨难，最终成为封剑阁的剑子。苏凡的遭遇与他当初何其相似，故而剑无痕以为遇见了知己，两人也由此关系莫逆。此番更是在苏凡传讯，表示自己在凌云仙宗受到不公待遇，反叛宗门后，剑无痕更是直接横跨山脉，不远万里赶赴奉天王城，更是在当时冒着可能暴露的风险，施展秘法将其从危机之中救下。但现在我这兄弟似乎并非如想象之中那般坚毅果敢，剑无痕心底有些失望起来。丁，剑无痕与天命之子产生间隙，天命之子气运受挫，气运点下降500，奖励天命点200。百花楼内，一道突兀的提示音让楚风有些始料未及，但随即他便是露出了笑容。这倒是意外之喜啊，再这么削减一番，估摸着就能够斩杀了。刚才的时候，楚风是用望气术看了眼苏凡的气运的，如今的苏凡虽然仍旧还是紫色，但比起最初那旺盛无比、紫气东来的气运却是差了太多。紫光暗淡，那仅存的一缕紫色几欲消散，而一旦紫色消散的话，差距可就大了。紫色气运乃是天命之子，天道庇护，逢凶化吉，但若是下降一档，那就仅仅是气运旺盛而已。这种级别虽然仍旧气运加深，能够各种遇见遗迹秘藏之类的，但却是少了天道的大力庇护。天命之子可以各种作死，都能够各种逢凶化吉，是老天爷直接喂饭的那种。气运加深则是没有这种优待，若是老老实实的小心谨慎一些，倒也能够走上巅峰，但若是想要和天命之子那样各种作死，是有可能陨落半途的。心头欣喜间，这时候楚风看向了花前雨，心头正是思索着该如何行事。这时候系统再次触发了神级选择，选项1，我才不是反派。儒雅绅士的上前道歉，表示愿意赔偿百花楼一切损失，奖励上品灵气百宝折扇。选项2，我是冷血反派，以借花前雨打击天命之子，工具人的宿命已经结束，直接转身离去，奖励极品灵气魂塔。选项3，我是王道反派，所有的东西我全都要，将花前雨收为贴身侍女，奖励仙王功法圣皇诀。触发的3个选择，第一个触发是直接看都不看，赔钱是不可能赔钱的，就算要赔，凭什么是我赔？虽然奖励也有上品灵气，但赔偿百花楼的损失怎么也得数百万灵石，这岂不是相当于花灵石购买的上品灵气？这还算个屁的奖励！而且就目前而言，对于楚风来讲，上品灵气的作用已经微乎其微了。在淬炼了星辰体后，仙骨与星辰之力结合化为的星辰仙骨都可以比肩灵气了，哪怕是不如上品灵气，但现在它才阴变2重，而且星辰体也才初步淬炼而已，等再提升一番，估摸着也就唯有仙气能够对实力有所增益。同样，第2个选项虽然奖励提升到了极品灵气，但楚风仍旧是看不太上，更何况他本身也是有着一尊仙气法宝虚空鼎的。虽然虚空鼎并非是纯粹的杀伐法宝，但就以仙气的品质拿来直接砸人，那都不是灵气能够比拟的。所以只有最后一个选择。楚风这时候眯眼，而事实上这个选项在楚风看来也算是最符合自己的性格。冷酷反派，
邪恶反派，为了坏的反派有什么意义呢？在楚风看来，那不叫反派，那叫做魔头。真正的反派是有追求的，而自己所追求的便是无敌的实力，是为了掌控一切。所有美好的、想要的事物皆归于掌控。我选择第3个选项。楚风在心头做出了选择，随即目光便是在此刻看向一旁略有些紧张的花前雨，淡淡道：“花前雨对吧？本尊现在有个问题，你如实回答。”花前雨的睫毛微微颤动，小心翼翼道：“圣子大人请说。”楚风开口道：“很简单的问题，那便是你是否愿意追随本圣子？”花前雨闻言，心头一颤，一时间有些心乱起来。楚风这时候则是继续道：“我知道你是百花宫的圣女，你所需要考虑的问题也不仅仅是自己。不过，百花宫虽曾为先王所建势力，但如今早已没落，甚至于还要你这圣女抛头露面，抚琴赚取灵。但你若是追随于我，本尊别的优点没有，但唯独护短。届时，你作为我的人，百花宫自然也会受到本圣子庇护。所以，你的选择是什么？”花前雨陷入了沉默之中。楚风对此倒也并不急躁，他相信花前雨会做出正确的选择。当然，若是对方的选择不太符合心意的话，王道之术可不仅仅只有怀柔。花前雨陷入了沉默，楚风倒也没有急着去催他，而是沉下心神。伴随着心念集中，很快楚风便是感知到了心神印记的位置。心神印记正是之前楚风给苏凡烙下的追踪记号，目的自然便是方便后续追踪苏凡。此刻随着感知一番印记的位置，楚风一时忍不住感慨，倒是够谨慎的，居然跑了这么远。在他的感知下，这记号距离东极城起码有着200里的距离。不过好在这个距离，楚风仍旧是能较为轻易地感知到印记的位置。接下来就是静待苏凡那家伙开启阴阳仙王的传承秘境了。楚风并不急于现在去追赶，因为按照原著的剧情，阴阳仙王的传承之地是处于一处亚空间之中的。类似于这类亚空间其实数量不少，包括真仙强者都能够开辟这类空间。这类空间也被称之为洞天，而阴阳仙王留下的传承洞天入口却是常年处于封闭的状态。具体怎么开启，又是什么时间，楚风不太清楚，因为原著里对此也是一笔带过，就是讲的苏凡在严老的指引下前往了一处名为水火玄坛的地方等待，然后直接就是到了时辰，严老便是让苏凡潜入坛底，便是找到了秘境的入口，全程都是严老指挥，苏凡执行即可。而现在根据心神印记的位置来看，苏凡还并没有朝着那水火玄坛而去，因为楚风是早已经打探到了那水火玄坛位置的，甚至于在来到这东极城之前，他就已经提前去查探了一番。不过可惜的是没有什么发现。现如今苏凡的位置距离水火玄坛起码还有着上千里距离，根本都还没向着那里出发。不过按照剧情来讲，如果仍旧是没偏离的话，应该快了。楚风在心底思索。而也就在这时候，沉默了半晌的花前雨终于是开口了：“承蒙圣子大人看重，钱宇自当没有拒绝的理由。钱宇愿意在往后岁月之中追随圣子大人，侍奉圣子大人。”听到花前雨的回话，楚风这时候露出了笑容，随即淡淡一笑道：“明智的选择。”话语间，楚风这时候手中浮现出了一块令牌，直接将之递给了花前雨，随即道：“此乃天极令，你可将之交给你们宗门之人，持此令牌便算作我天极峰下属势力，每月可获得1笔灵石俸禄，更可参与天极峰每月1次的长老讲道等等。从此之后，你百花宫弟子身份等同仙宗内门弟子，若是愿意去参与天极峰的考核，一旦通过，更可以直接成为天极峰弟子。”话语间，楚风又是取出一枚玉牌，继续道：“其余的一些东西，此玉牌之内有所记载，包括宗门之内的晋升规则、宗门的宗规等等。接下来，我给你1天的时间去将这些事情安排妥当。在此之后，你便安心追随于我，当我侍女即可，有无异议？”楚风的话语落下，花前雨当即微微欠身，开口道：“前雨明白。”见此，楚风亦是微微点头：“明日我会前来接你。”话毕，这时候楚风也自然没有继续停在原处，而是身形一闪，瞬息化为一道星光，消失在了原处。而这时候，一道道的身影方才从四周掠出，来到了花前雨的身旁，并且一个个的眼中皆是面露喜色。显然，之前花前雨沉默的那段时间，并非是独自一人在思考，而是早已经与宗门中人进行了一番沟通。一名中年美妇这时候更是拉着花前雨的手臂，轻声道：“前雨，圣子大人能够看中你，是你的福分。虽然我知道
你对宗门百般不舍，但你也并非是脱离宗门了。宗门以后依然也是你家，刚好此处的百花楼被毁，我与宗门诸位长老也商议了一番，打算直接将宗门迁移到仙宗脚下的云山城，届时你随时都可以回到宗门。花浅雨闻言，这时候微微点头：师尊，我明白的，我以后自会全心全意地追随圣子大人。中年美妇闻言，这时候轻叹道：你能想明白，自然是最好不过。玉屏山，大周王朝与太玄王朝的接壤之处，巍峨的玉屏关外，无数的王朝士兵驻扎营地，连绵千里不止。在这一座座的营地上方，更是有着一艘艘非洲悬浮，每一艘非洲上皆是有着与云峰袍上一般的图案。显然，这些非洲一个个的皆是来自于凌云仙宗。而在这些营寨的另一头，一座巍峨城池耸立，正是太玄王朝的边陲城池玄元城。此刻的玄元城池同样是有着无数的军士修者存在，同时大阵开启，形成巨大光照，将整个城池都笼罩在内。此刻随着大周王朝顶着为姬玄复仇讨要说法为由，已经是打破了曾经平和的局面。千万大军连带着柳无道率领的仙宗强者，已经是齐齐的汇聚于此地。一方驻扎连绵，方则一如临大敌，大战一触即发。而也就在这一座座的非洲之中，无极真仙背负着双手，目光深邃。在其后方，一道虚幻的人影开口道：楚风于今日抵达了东极城，随即前往了万花楼内。而后虚幻人影简单的将关于楚风的消息进行了汇报。听完汇报后，无极真仙冷冷一笑：不愧是我那师兄的唯一真传弟子，性格都是如出一辙，什么时候都是闲不下来，刚到一处新的地界也能搞出这么大动静。一番喃喃后，这时候无极真仙开口道：继续监察楚风的一举一动，有什么消息及时进行汇报。虚幻人影道：要不要我？然而话还未说完，无极真仙便是冷喝道：不可，你所修行的功法灵力特征太明显，即便是成功也会被查出来，你只管做好自己分内之事情即可，切不可擅作主张。至于楚风，我自有安排。安排好了花浅雨的事情后，楚风直接便是回到了附近的一间客栈内，关闭门窗，盘膝于床榻之上，心神沉静中，脑海里一缕讯息浮现。圣皇诀，上古人族圣皇所创法门，其总纲共包含2个部分，分别为圣皇九龙印、皇极真我意。其中圣皇九龙印乃是一门攻伐镇压兼具之术，修行条件颇为苛刻，需要采集9种不同真龙之血方可修炼大成。大成后凝练9龙之印，印出龙现，9龙齐出，更可阵锋强敌。而皇极真我意则是凝练黄道真意的法门，此意霸道无双，大成之后光凭意念便可调动天威，如圣皇临世，万物朝拜。若是结合圣皇九龙印一起使用，更是威力倍增。一旦被其镇压，铜镜之下几乎无法脱身。不过同样，皇极真意同样极其难以凝练。要想入门，首先必须要满足的要求便是拥有黄道之心，简单来讲就是天生皇者。除此之外，则是需要圣皇九龙印达到翼龙印记的地步。接受完该功法讯息，楚风眉头微微一皱。当然倒不是他不满足修炼的条件，系统将这门功法作为奖励，自然是已经默认他能够学习。让他蹙眉的是，他方才尝试了一番，即便是有着天命点的情况下，他仍旧是无法修行这功法，因为没有真龙精血。这让楚风有些无语，忍不住道：真龙精血，我搁哪儿去弄真龙精血？自从上古仙庭与上古妖神开战之后，真龙一族受到重创，早已经隐匿。除开仙宗内似乎有一尊真龙蛰伏，其他的真龙几乎只存在于蛮荒深处或者九幽海域深处。这2处地界大成期都危机重重，真仙才有勉强保命的能力。等我到那时候再去修行。楚风忍不住吐槽：真龙在如今的古仙大陆基本上已经快属于传说中的存在了。有，肯定是有。譬如凌云仙宗内，楚风就知道有那么一尊。当初他出生的时候还曾受到过真龙祝福，然而那尊真龙据楚风了解，那是真正的仙宗老古董，是几乎和凌云仙宗开宗立派祖师爷一个辈分的存在。自己去找他要精血，而且就算退一步来讲，就算是这龙祖宗给了，那也才1种真龙的精血罢了，还剩下8种呢。难不成去蛮荒之地，还是说去九幽海域？自己现在才因变期，后续还有化神合体方才大成。即便对于自己的天赋无比自信，但这也不是3年5载能够办到的。等到那时候再修行，岂不是黄花菜都凉了？而且即便是到了大成期，乃至于真仙期，也不一定能够获得真龙精血。不过也就在这时候，
系统的提示音却是传来了：宿主您当前距离开启系统商城仅差1700点天命点累积获取，当开启系统商城后，可消耗天命点购买真龙精血。听着这提示音，楚风的面色稍稍的好看了一些。1700点天命点虽然不算少，但起码比起前往蛮荒或者九幽海域要靠谱得多。若是不出意外，这次应当是能够把苏凡解决掉。即便是解决不掉，那也能够将其气运削减至紫色以下。这种里程碑式的结果，获得的天命点应该不少吧。不过若是不出意外的话，在此之前应该还有一波人会来，毕竟我可是专门的把自己的行踪都暴露了出来啊。楚风喃喃间眼中闪过了一抹冷色，他如此高调行事，同样乃是有意为之，否则他完全可以隐匿气息，悄然间跟随苏凡，但没有这个必要。那些人想要拿他来影响柳无道，但同样楚风也想借此来为柳无道分担些压力。当那些人把目光都放到他的身上的时候，自然而然柳无道那边能够发挥的空间就很多。而只要柳无道不会如前世那般在此次战役之中失败，那么他楚风便是拥有着小说原著前期里最强的靠山。柳无道，仙王之下第一真仙，可是狗作者钦点的。楚风都记得，在小说里描述柳无道受伤的那一段，可是足足9位真仙围攻，柳无道方才伤了根基，而且哪怕是如此，都是成功的杀出重围。在小说的前期，仙王不出的情况下，柳无道可不就是最强的背景靠山吗？花前羽并未等到第二日，便是已经来到了楚风的房间内，仍旧是带着轻纱，眉眼间略显紧张。不过楚风倒是没有对他做什么，这不是楚风的取向有问题，也并非是他不行，而是一切都为了利益最大化。在没有获得9阴与9阳仙金之前，采摘花朵的意义不大。特别是花前羽虽然没有特殊体质，但其所修行的功法本身就是阴阳仙王传承而下的残本，而这套功法的完本更是阴阳仙王专为9阴与9阳2大仙金量身打造。一旦花前羽将功法补全，便是能够凝练出百花红丸，采摘之下，其效果不比一些特殊体质更差。同样包括叶童瑶、诸葛净月，甚至于柳眉等等，楚风都没急着采摘的缘故亦是如此。即便不是特殊体质，完璧之身，原因未泄之际才能将仙金之力发挥出来，只是让花前羽在旁边开了一间房，每日午时过来抚琴一曲，安定神魂。就这般3日过去，客栈内楚风的眼眸陡然睁开，在他的感知下，心神印记此刻终于是开始大范围的移动，而且正是朝着水火玄坛的方向而去。起身来到了花前羽房间，直接推门而入。花前羽有些错愕，但不待他说话，楚风便是率先道：跟我走，有一桩关于你的机缘。话毕转身，花前羽虽然有些不明就里，但还是立马紧跟着楚风出了客栈，随即两人直接便是朝着城外而去。他终于出城了，好机会！阴暗处几道身影亦是在此刻齐齐动身，紧随着楚风朝着城外而去。天穹之上，楚风轻揽着花前羽纤细的腰肢，朝着印记的方向急速赶去。全速赶路下，很快两人便是已经离开了城池范围，而前方便是连绵的山脉，丛林密布。花前羽这时候终于是有些按捺不住心头的好奇，特别是这几天相处下来，他发现楚风虽然行事霸道，说一不二，但并不喜怒无常，性格相当稳定，因而也渐渐的不似最初般，凡事都小心翼翼，生怕触怒楚风。此刻在好奇之下，花前羽开口道：公子，我们这是去哪儿？楚风闻言淡淡一笑：不是说了吗，有你的机缘，现在自然是夺取机缘，当然除此之外，有那么几只老鼠也该处理掉了。这些老鼠可是已经在附近待了好几天了。花前羽有些不解，不过还不等他继续询问，这时候一道冷漠的声音已经是骤然响彻：血煞大阵起！轰隆隆，大地之上几道赤红如血的光柱陡然间升腾，紧接着这一道道光柱相互链接，最终在顷刻间便是化为了一座牢笼，将方圆100里皆是囊括其中。天地在此刻仿佛化为了血色，与外界彻底隔绝。这是封锁大阵。公子，我们被埋伏了。花前羽的脸色大变，瞬间反应了过来。楚风则是淡淡道：我知道，我不是说了吗，要先处理几只老鼠。听着楚风的话语，花前羽心头稍稍的安定了些许，这起码代表着楚风是早知道会有此情况发生的。而这时候，楚风轻轻的松开揽着花前羽腰肢的手臂，而后道：你现在实力还太弱，帮不上什么忙，先去虚空鼎内吧。话毕，楚风的手中这时候浮现了一口小鼎，约莫巴掌大小，青铜色泽，
上方有着奇特的道运流淌，随着小鼎取出。楚风这时候开口道：“不要抵抗。”话语间，花浅雨便是感觉到一股庞然的吸力陡然传来。按照楚风所言，花浅雨自然是没有调动灵力去抵抗这股力量，只是刹那间，其身形便是消散在原处。待到其回神，发现自己已然是身处于一片奇特空间之中。然而，也就在其目光环顾周遭，下一刻，花浅雨却是整个面色呆滞了。外界在将花浅雨收入虚空鼎后，楚风这时候目光扫过周遭，淡淡开口道：“血煞大阵，你们暗血殿胆子倒是不小，居然敢对本圣子动手，当真不怕暗血殿从古仙大陆除名吗？”随着楚风话语落下，这时候足足6名身穿着赤血长袍、戴着赤血面具的人影浮现，而在其浮现的瞬间，便是已经呈6芒星的姿态，将楚风围在了中间。这时候，位于楚风正面之人方才轻声道：“楚风圣子倒也不必吓唬我等，我暗血殿从来的规矩便是，只要付得起报酬，即便是真仙也敢刺杀。而恰好楚风圣子你就很值钱，委托者给出的报酬是我们无法拒绝的。”楚风这时候眉头一挑：“无法拒绝？本圣子的身价几何？我倒是蛮好奇的。”血袍男子闻言淡淡道：“与刺杀真仙的价格等同。而楚风圣子，你不过因变境，这笔买卖换成圣子你，想来也不会拒绝吧？”楚风咧嘴一笑，赞同道：“如果是这么说的话，那也确实，只需要拿下一名因变境，便是能够获取刺杀真仙的报酬，怎么看都是赚大了。不过我还很好奇的是，我都这么值钱了，为什么你们赤血殿就派你们几个废物来？赤血级的杀手就想要拿下我，究竟是谁给你们的自信？”突兀的嘲讽显然是几名赤血杀手所没有想到的。毕竟在暗血殿内，赤血级的杀手等阶已然是不算低了，只有成功刺杀过化神修者方可升为赤血级杀手。也就是说，眼前的6名赤血杀手，那都是曾经击杀过化神境的存在。这等实力，还是足足6人围杀一名因变境，怎么也算得上是无比重视了。但现在居然被嘲讽了。倒反天罡略微的沉默几秒后，为首之人直接便是道：“希望接下来楚风圣子的实力能够和你的嘴一样硬。动手！”没有再废话，几乎是同时，6道血色身影便是齐刷刷的在此刻发动了攻击。噬魂咒、阎罗斩、十方接斩，一道道的攻击从各个方向朝着楚风杀去。一刹那间，灵力汹涌，虚空震荡。特别是在这一道道的攻击之中，一只巨手直接撕裂虚空，仿佛凭空出现一般，毫无迹象地抓向了楚风虚空之力。有些意思。面对着众人的围杀，楚风这时候眉头一挑，甚至于还有闲心评价这些攻击。直至一道道的攻击已然是轰然间落在楚风身上后，这时候一道道璀璨星光陡然间闪耀。星辰杀衣，极星天王诀的防御性术法，以璀璨星光之力化为杀衣，抵挡一切攻击。随着实力提升，杀衣还将化为星辰铠甲，防御力还将更为惊人。怎么可能？这是怪物吗？几位赤血杀手这时候纷纷发出震撼之语。而这时候楚风轻叹道：“所以说你们是废物，你们还不信？可惜原本还以为能够稍稍的让我活动一番筋骨，如果只是如此的话，那么你们可以去死了。”话语落下，这时候楚风的手中星辰之剑已然是凝聚，星光夺目，无尽的道运流转，恐怖的气息散发而出，让6名赤血杀手如梦初醒。不可力敌，散！然而也就在几人纷纷四散开来的瞬间，这时候楚风淡漠的声音响起：“星辰引力，巨星。”声音响彻间，楚风的左手上一颗小型的星辰种子缓缓飘向半空，紧接着整个大地开始震颤。随着一颗黑色的微末星辰自楚风手掌之中脱离，刹那间整个大地皆是震颤了起来。随即一块块的岩石、树木皆是在此刻破空而起，齐刷刷的朝着那微末星辰汇聚而去。这正是极星天王诀之中的招数。极星天王诀很显然是一位至强者游历大千宇宙所创造的功法，其蕴含着的招数包罗万千星辰特性，其中大体可分为5大纲领：众星、寂星、至星、玄星、巨星。其中众星按照楚风的理解，那就是前世所说的中子星、白矮星，其体现的效果便是使用此星辰秘法便是能够操控重力。寂星则是纯粹威力的体现，按照楚风猜测，估摸着是恒星爆炸给予的那创造者灵感。除此之外，至星也许就是恒星的意思。
玄星也许就是各类行星、彗星之类的，这个法门之中也是最为繁杂的。巨星，楚风感觉这一法门的灵感有可能是来自于黑洞，因为在这一法门纲领的介绍之中，赫然是写着炼制大成，黑寂归一，万物难逃。黑色寂灭归一，万物难逃，这不就是极其符合黑洞特点吗？当然，现在的楚风实力尚且只有阴变2重，自然是做不到寂灭归一，吞噬万物。但那微末星点所附带的吸附引力，仍旧是大到了一种匪夷所思的地步。无数石块、草木向着星点汇聚，紧接着被撕扯，直至空间撕裂扭曲，被黑色光点吞没。同样，那四散的众人这时候发现自己即便是爆发灵力，也难以挣脱这股恐怖吸引力。虽然不至于被吸纳过去，但速度却是大大的降低。而楚风所需要的也正是几人的速度降低。死吧！楚风自然不会受到那引力的影响，他浑身星光包裹，刹那间宛若流星划过，已然是来到了其中一名杀手身前，仿佛万千繁星汇聚凝结而成的星辰剑高举。我不信你这么强，我可是斩过化神3重，判官索命，给我死！该杀手嘶吼，手中长刀被紫黑色的灵力包裹，一刀斩出，带着可怕的杀意。这赫然是已经磨砺出了刀意，如此一刀已然是堪称精彩绝艳，即便是一些大宗门的化神长老都不一定能够爆发出此般威能的一刀。然而砰，长刀与星辰之剑碰撞，只是瞬间，上品灵气级的长刀先是附着的灵力寸寸瓦解，紧接着原本应当坚硬无比的长刀，这时候仿佛脆弱的瓷器一般，直接整个崩碎，飞溅的碎屑扎入了这名杀手的身躯，更扎入了他的灵魂。他仿佛整个人都呆滞了一般，只是口中还喃喃着：这不可能，这不可能。不过这时候星辰之剑已然是落下，其身躯在璀璨的星光之中瞬间瓦解，寂灭化灰。其余几名杀手被迫目睹了一切，只感觉一股凉气直冲天灵盖。这是怪物吗？杀化神如杀狗，几人惊骇万分。倒是楚风此刻神色平静，对于这般结果毫不意外。星辰剑可是功法半生之物，更历经雷劫淬炼，加上他每日修行都等同于以星辰之力运养。如今的星辰剑单以强度而论，比起极品灵气都要更强。而且最关键的是，星辰剑能够完美契合极星天王诀的各类法门。譬如方才他便是以寂星之力附着，极大的增强了爆发力，加上星辰体恐怖的力量加成，两相叠加之下，一剑斩出，初始如星辰撞击，力量无匹，瞬间崩碎了其剑身。紧接着寂星之力爆发，整个便是将其瓦解，连残躯都不曾留下。而随着一剑斩掉其中一人，楚风这时候目光森冷地看向其余几人，淡淡道：接下来就该你们了。剩下几人闻言瞬间面色大变。虚空顶内，花浅雨是能够看到外界状况的，他此刻忍不住轻呼出声：公子好强。一旁一道闷雷般的声音响彻：楚风小子的确是不错，倒是不枉柳无道那老家伙如此看重。不过这袭杀可不会这么简单。花浅雨闻言微微一愣，随即心头再次一紧：啊，前辈的意思是还有其他的敌人吗？那公子会有危险吗？闷雷的声音再次响彻：小女娃，你莫不是把老夫给忘了？那群家伙想要背后玩阴的，那老夫就好好陪他们玩玩，只希望他们不要心痛才是。花浅雨闻言这时候回神，心头也是瞬间镇定了下来。的确有着这么一尊存在作为隐藏后手，似乎也的确是没什么值得担心的。半空之中，楚风踏步，一步跨出便是数千米上万米距离，三两步间其已然是来到了另一名杀手面前。生死危机之下，该杀手顾不得许多，直接燃烧精血，以殊死一搏。不过即便是燃烧了精血，在星辰剑劈下的瞬间，其身躯仿佛被陨石砸中，整个人直接倒飞了出去。而楚风再次跨步来到已经浑身骨骼崩碎，动弹不得的杀手面前，眼看着致命一剑即将落下。这时候一道悠然叹息声响起，果然这钱也不是那么好赚啊，不过也到此为止了。话语间，一道人影从虚空之中走出，却是一名样貌略显阴柔的男子。随着其出现，瞬间一众赤血杀手皆是露出喜色。血煞大人，是血煞大人。而地面上那燃烧精血、骨骼经脉皆碎之人更是咳血央求道：血煞大人，救我！然而也就在其话语落下，这时候其周身的血液骤然间暴动，砰，身躯炸裂，
鲜血漫天飞溅。楚风的体表自动浮现一层星光护盾，将鲜血尽数挡下，而后啧啧笑道：“对自己人也这么狠？”阴柔男子轻笑道：“废物便要有废物的觉悟，不是吗？”楚风闻言咧嘴一笑：“所以你认为你就不是废物？在我看来，你与他们的区别，也就是蝼蚁与强壮些的蝼蚁的区别罢了。”楚风的话语并没有将阴柔男子激怒，他仍旧保持着平静的姿态，缓缓开口道：“圣子是感觉到了压力吗？意图用言语激怒我，让我失去方寸？可惜没用。”听到这话，楚风都是微微一愣，而后忍不住笑道：“这倒是个有趣的说法。不过我很好奇，为什么你们暗血殿不直接派个大成过来？若是合体，大成强者出手，我肯定不是对手。”阴柔男子淡淡道：“楚圣子以为你凭什么值真仙之价？你值这个价钱，单纯是因为你的师尊可不好惹。为了袭杀你，殿内可是专门派遣了足足3位真仙，屏蔽天机，干扰你那师尊，而且还不能出动太强的杀手，否则气机波动极有可能被察觉。不过我承认你的确是有些实力，区区应变居然能连斩我暗血殿赤血级杀手，但也到此为止了。此番袭杀已经拖得够久了。30息。”阴柔男子这时候淡漠道：“我会在30息内将你拿下。”话语落下的瞬间，哗！阴柔男子身躯陡然间化为了一缕缕的鲜血，紧接着这一缕缕鲜血瞬间又是演化，幻化出人形旋即，数十道血气显化的分身瞬间便是朝着楚风同时袭杀而去。每一道分身气息都是完全相同，皆是手持着一柄血色长剑，四面八方，天上地下，没有任何一处能够躲避。斩！数十道分身在此刻齐声大喝，无数声音交叠之下，赫然还具备着精神冲击的效果。血色剑芒破空，全方位无死角的将楚风包围，只是刹那，伴随着剑芒落下，砰砰砰，楚风所在处灵力被引爆，发出了一道道的闷响。这时候微末星辰已经能量耗尽消散，剩下的几名赤血杀手却是没有选择逃离，而是纷纷隔着老远驻足观摩战斗。当目睹阴柔男子发动攻击后，一名赤血杀手忍不住开口：“化血魔经中的血魔化身大法，可将自身气血分化，化为分身，每一尊分身皆如本体，真假难辨，一次性分化近100分身。血煞大人将此法，只怕已经修炼至了快大成的地步。”该杀手惊叹：“只是如此吗？”不过也就在这时候，楚风的声音响彻，紧接着一道人影沐浴星光，自那灵力暴乱的中心踏步走出，随即更是摇头道：“手段倒是不错，可惜分散开来的攻击每一道都弱得可怜。”话语落下，这时候血煞的数十道分身在此刻皆是合一，目光冷厉道：“倒是小瞧你了，你的肉身居然也如此强韧。不过你当真以为刚才的攻击如此简单吗？”阴柔男子话语间嘴角微微上扬，随即伸出右手手掌猛地一握，刹那间楚风周遭溢散的血气在此刻化为了一根根的血色荆棘，陡然间收拢。同时这一根根血色荆棘在瞬间将楚风捆缚后，还生出尖刺，想要扎入其皮肤之中。血色荆棘囚笼，一旦被血色荆棘捆绑，这些荆棘便是会直接以人体为养料，扎根吸取其体内的灵力与血气。据说血煞大人曾以这招求困过合体大能。之前的那名赤血杀手再次开口，这是他梦寐以求的功法，可惜需要贡献太高，自己兑换不起，但对其了解却是颇深。结束了。而这时候血煞淡漠开口：“你现在无论是如何反抗，动用灵力也好，气血之力也罢，动用的越多，血魔荆棘汲取的也将越多，成长的也越快。现在的你只能尽可能的控制自身气血灵力，这样还能多坚持一阵。怪只怪你太拖大了。”看着一脸自信的阴柔男子，这时候楚风眼中闪过了一抹异样之色，随即缓缓道：“不得不说，你的这招数的确是挺阴的。不过你没发现一个问题吗？”阴柔男子依然淡定：“哦，这时候了，还在试图用言语激我。”听着这话，楚风都有些无语了。对方这姿态说好听些叫做不受外界情况影响，但若是说的难听些，就是纯粹的自我感觉良好了。楚风也懒得再废话了，直接猛地一拳轰杀而出。刹那间星辰异象浮现，一颗颗的闪耀星辰伴随着楚风一拳轰出，顷刻间便是将那血色荆棘直接轰碎。随即楚风一掌再次拍出，星辰灵力演化巨大手掌，道运流转，每一枚道运符文都是蕴含着一缕星辰之力，而这样的道运符文数量何止成百上千。这还是楚风境界不高，否则这每一缕符文当真会拥有一颗星辰的力量。一巴掌拍出，
宛若万千星辰同时砸下。不过，哪怕是初步凝结的星辰符文，那也是每一缕都重逾千万斤。这一巴掌之下的威能，瞬间便是将阴柔男子轰然间拍飞了出去，并且恐怖的力量之下，让阴柔男子的身躯直接狠狠地撞在了血煞大阵之上。大阵凝结的结界护罩都是在其撞击之下泛起了阵阵涟漪，甚至于被撞击处出现了崩裂的迹象。而作为承受者的阴柔男子身躯更是在撞击的瞬间便是爆裂开来，化为了四散溅射的血水。这一幕直接让几名赤血杀手看傻了。不过下一瞬，这些迸射的血水立马重新汇聚，化为了人形姿态，但整个人的脸色都是苍白了许多，面上更是充斥着难以置信的表情。怎么可能？你为什么被血魔荆棘捆住了，还能动用灵力？这不可能。楚风这时候却是没有回话，之前这货自以为是的姿态让他失去了和他沟通的想法，现在的楚风只想赶快打死对方。紧接着又是一巴掌下去，砰！闷响声中，男子的身躯再次炸裂。不过一如方才般，这些迸射的血液紧接着立马汇聚一团。然而也就在其恢复人形的瞬间，新的巴掌再次落下，直至连续7、8次后，再次凝结气血化为人形后的阴柔男子，体型却是已经完成了巨大缩水接连的数次山击，每一次都硬生生的将阴柔男子身躯打爆，化为漫天血水四溅。但每次打爆后，那四溅的血液又会重新聚集。就这般数次的扇击后，阴柔男子的身躯赫然是变小了许多，身高都从之前1.8米出头变成了不足1.5米。然而随着其身躯的再次凝结，砰！身躯爆碎，再次重组。这一幕让楚风都是略微挑眉。对于眼前这个名为血煞的阴柔男子，原本他还真没什么印象，毕竟原著里可没有万象山脉刺杀的这场戏码，自然没有遭遇过眼前之人。但现在对方这顽强的生命力让楚风心头都是忍不住轻叹，这还真是一个不错的沙包啊。这话似是嘲讽，但实则楚风还真没这个意思，而是真的感觉对方的生命力足够顽强。他此刻的每一巴掌，那都是携带着众星之力加上星辰体仙骨的加持，每一巴掌下去，毫不夸张地说，那都是和陨星坠落一般的威能。这种打击之下，寻常化神擦着就伤，挨着就死，而对方硬生生的吃了这么多下。不过对此事一点不慌的，反倒是愈发的来劲。毕竟这种完美的沙包可不常见，既不用留守担心打死，关键在于反馈还很好，每一次打爆躯体那飞溅的血液都让人心情亢奋。而此刻的血煞却是无比的憋屈，他已经是无数次以神念发出大喝，让楚风先住手，但对方却是仿佛没听到一般。在这种被无数次打爆的情况下，他的功法是生存能力极强，特别是因变阶段，人家凝练的灵魂元婴，他凝练的却是不灭血婴，哪怕是身躯被打爆，元婴被打爆，但只要有足够的血，他便可以无数次的复苏，可以说完全的脱离了肉身的常规限制，没有明显的弱点。然而再是耐打，在一次次的破碎重组间，损失的血液也是不少的，而且血煞能够清晰的辨别出对方是在玩弄自己，否则这么多次攻击下来，早该尝试着用一些其他的招数。而血魔体对于这种纯粹暴力偏向于物理的攻击的确是有着极强抗性，但如果是能量爆发类型的攻击，还是扛不住太多下的。偏偏对方就是不停的用偏向物理的方式来一次次打爆自己，每次打爆后也没用灵力去蒸腾自己的血液，这不就摆明了乃是玩弄吗？而此刻同样受到心灵创伤的还有之前那名最为亢奋的赤血杀手，看着血煞一次次的被打爆，他内心里产生了动摇。血魔化身大法真的很强吗？为什么感觉这个功法习得后莫名的有种沙包专业户的感觉呢？他心头彷徨了。而楚风这时候又是一巴掌拍下后，血煞所能汇聚的身躯已然是只有寻常的一半。眼看着这时候又是一巴掌拍出，这时候一道低沉愤怒的声音响起，够了。话语间一道身影闪过，却是一名身穿着黑色长袍，长袍上有着血色条纹的老者，其瞬间来到了血煞身前。暗血殿能够穿此衣物的必然是暗血级的杀手，亦或者是殿内的长老，而这般人物的实力大成起步，甚至于能够达到真仙境。果然面对着楚风拍出的星辰之手，老者仅仅是一挥袖袍，恐怖的灵力瞬间化为一柄黑剑，轻易的便是将楚风凝聚的星辰手臂直接斩碎。然而在将楚风的攻击瓦解后，他却是没有对楚风出手，而是没有丝毫犹豫的一把抓住了刚复苏的血煞衣领，另一只手对着前方的虚空一点，刹那间虚空破碎，化为了一个通道。
眼看着老者便是要带着那血煞一步跨入通道之中。这时候楚风的嘴角微微上扬，随即开口道：玄老，交给你了。话语落下间，虚空顶悬浮而起，紧接着一道黑光自其中窜出，下一刻整个天地仿佛化为了漆黑之色。原本封锁这片区域的大阵也在这时候陡然间崩碎，但血色区域消散了，取而代之的大片漆黑如墨的黑色结界。同时一道大笑声响彻：楚小子，找到他们了，还不错，大鱼都有5条，3名真仙，剩下2个也都是大成巅峰。虚空在此刻早已经彻底被封锁，正欲一脚踏出的老者面色沉凝，紧接着不敢耽误，瞬息间身形暴退。而这时候一只遮天巨爪猛地朝着天穹探出，只是刹那，天穹上又是几道身影被巨爪硬生生地从虚空之中射出，而这些人则一个个都是黑袍血纹，与那老者的穿着一致。几人面色皆是大变，第一时间与黑袍老者会合，面色皆是肃穆至极。果然柳无道准备了后手，血煞任务失败，就不该管他。5人之中有人低沉开口，他们早就猜到了柳无道肯定是给其唯一亲传弟子准备了保命之法，原本还指望着血煞能够逼出对方底牌，谁料到最终的结果却是血煞被压着打，却是让他们先一步出手了，而他们的出手却是暴露了自身位置。这时候黑袍老者低沉道：不必惊慌，我等联合也并非是谁都能够拿下的。然而也就在黑袍老者开口间，下一刻漆黑的天幕之中，一道如星辰般的瞳孔陡然间浮现，随即便是一张血盆大口张开，直至其身影彻底显露，却是一尊足足数千米高度，浑身漆黑如墨的恐怖黑虎。在看到黑虎的瞬间，几名黑袍老者的面色彻底大变，紧接着没有丝毫犹豫的便是整个四散开来。套，全是他！柳无道，真该死啊！5名黑袍老者没办法再保持淡定了，哪怕他们之中光是真仙都足足3位，但他们清楚的知道根本没用，甚至于即便这个数量再多上几倍也是如此，因为这尊黑虎早在数十万年前就已经闯下了赫赫凶威。虚空顶内，花浅雨被楚风放了出来，他方才在进入顶内后之所以被吓了一跳，就是因为环顾四周的时候突然间看见了玄老的存在。此刻被楚风放出，他还有着诸多的疑惑，忍不住开口道：公子，这位玄老究竟是何实力？为何这些暗血殿的杀手这般惊慌？花浅雨认得这些黑袍血纹，知晓其代表的含义，但正是知道，因而才更为震撼。楚风闻言则是笑道：你不知道也正常，玄老已经很久没出过手了，距离上次出手估摸着得有10万年不止了。至于其身份，楚风这时候淡淡一笑道：天极峰第3任峰主神邈真仙当初收服的一尊神兽，玄名黑虎。数十万年前，神邈真仙与玄老便是已经名震古仙世界，特别是在蛮荒之祸中，光是陨落在2者手中的真仙强者都超过了20之数。如今神邈峰主已经成为了太上长老，玄老呢虽然没有突破，但早在数十年前就已经达到了真仙的巅峰。在整个天极峰内，玄老的辈分现如今都是最高的，实力方面估摸着即便是我师尊也不敢说能够稳稳压制玄老。这些暗血殿的都是大成，甚至于还有3名真仙，他们是知道玄老实力的，没有抵抗的想法，自然也就正常的很。花浅雨听得心头震颤，而更为心惊胆战的自然是几名四散逃窜的暗血殿强者。一名黑袍中年脚踏虚空，每一步跨出都是数十里距离，然而接连的飞速踏空，按照道理早已经该跨越千里之外了，但让他心底一沉的却是没有变化，自己的位置丝毫没有变化，地面仍旧是之前战斗后那狼藉破坏的场景，而并非是充满着勃勃生机的山脉深处。渐渐的，其脸上布满了绝望之色。同样，其余的4人亦是与之相同的遭遇，在接连的尝试逃离无果后，所有人的面色皆是绝望。一名老者更是颓然轻叹：幽冥牢狱果然名不虚传。他心底感慨，脑海里浮现出了一缕缕画面，那是数十万年之前，那时候的他还仅仅只是合体期。30万年前的蛮荒之祸，妖族对神州发动了袭击，他也正是抵御妖族的其中一员。那时候他便是目睹了一场惊世骇俗之战，当初的时候正是这幽冥牢狱困住了足足6位妖族真仙，并被其逐一击破。不过那会的他实力还弱，不太清楚这神通是何原理，而现在他懂了，但却是以自身被困牢狱为代价。黑暗法则与空间法则的融合产物，不，甚至于还有部分风之法则在内。
他越是仔细感悟，心头的越是感到绝望。作为真仙，他很清楚，每个修者达到化神期，便是会除开修炼灵力之外，要开始参悟奥义之力。奥义分多中，也有强弱之分，如火之奥义、水之奥义，便是属于低等奥义；还有雷之奥义、风之奥义等等，便是属于中等奥义。当来到大成期，当对于某种奥义领悟达到了临界点，即将蜕变为法则之际，便是会迎来天劫。因为生灵掌握自然法则，是违反天道的，自然会以天劫阻止。一旦度过天劫，执掌某系规则，便是真仙。真仙的强弱，除开看功法、看仙术、看法宝外，对于法则的掌握运用亦是极其关键。根据对法则的领悟程度达到一定程度，便是真仙初期、中期、后期、巅峰，直至法则蜕变规则，便可晋升仙王。然而，法则想要蜕变为规则，难度是极高的。简单来讲，法则是一个世界运转的底层逻辑，而规则则是宇宙运转的底层逻辑。掌握规则者，甚至于可以一念扭转一些小世界的法则。在难以突破的情况下，一些真仙强者会选择去参悟其他的法则。能够两种法则大成的真仙，自然比起仅仅只参悟一种法则的更强，但强的程度有限，甚至于若是领悟的是低等法则，那么即便是领悟两种，也不一定有领悟一种高等法则的真仙强大。毕竟领悟数种法则，只能代表着手段更多，更不易被克制罢了。但在此基础上，却是还有更强的一类，那便是法则融合的真仙。能够两种法则融合的真仙，便可称之为超现真仙，即意味着其实力已经超出了真仙范畴。哪怕是两种低等法则，只要能够融合，那么也能发挥远超单一高等法则的威能。而若是能够三种法则融合的真仙，甚至于称之为巨头，亦或者半步仙王。巨传若是能够四种法则融合，这般的真仙已然是具备着仙王战力，当然仅仅是在某一方面具备仙王之力，具体是看其参悟的仙法是什么类型的。而此刻，在其细细的感知之下，他发现这困住众人的牢狱，赫然有可能乃是三种法则融合之产物，并且这三大法则，风之法则乃是中等法则，暗之法则与空间法则更是属于高等法则，而他连一种法则都还未参悟到极致，也就是实力顶天，算作真仙后期罢了。如此之大的差距，自然心生绝望。半空之中，在楚风和花浅雨的视角之中，却是包括血煞以及几名赤血杀手，乃至于后续出现的黑血级杀手在内，所有人皆是在一片数千米大小的范围内来回踱步。明明场地就很小，但几人却是硬生生的无法从那黑色光华笼罩的区域之中走出。一旁，一名身形魁梧的不像话，却是发须皆白的老者，显露身形，咧嘴一笑道：“楚小子，你不是还有其他事要做吗？这里就交给我吧，刚好许多年没有活动过了，我好好陪这些家伙玩玩。”话语间，魁梧老者轻轻地晃了晃脑袋，双手交叠间发出阵阵脆响。楚风闻言，这时候自然是点点头道：“那玄老您慢慢玩，我就先走了。”玄老摆摆手，而后已然是一步跨出，紧接着便是进入了那黑色的牢狱之中。楚风没有再继续停留，将花浅雨再次收入到了虚空顶内后，化为了一缕流光，径直地朝着印记所在的方向赶去。至于玄老这边，他更是不必有丝毫担心。现如今，他所需要在意的仅有阴阳仙王的传承。一处巨大的湖泊边缘，苏凡的目光看向周遭的环境，满脸的惊异之色。首先便是眼前的湖泊，自那中间隔断之处，左侧呈幽蓝之色，右侧则是如残阳映照般呈现赤红色泽。甚至于湖泊隔断之处延伸而至的湖岸两侧，都是同样泾渭分明，一侧的植被皆是霜寒属性，另一侧则是火焰属性，水火玄坛，果然神奇。苏凡这时候轻声感慨，而其脑海里传来了严老略微虚弱的声音：“万象山脉，类似于这般的奇异场景还有许多，这也是该山脉为何有万象之称的缘故。森罗万象，百般异常，整个万象山脉的各系灵力都是呈现着一种极其特殊的分布方式。据传，之所以会如此，是与曾经一位号称万法仙帝的古老强者有关。当然，这都是传说，具体真实性早已经无从考量。而且百万年岁月之间，无数的强者都曾探查过此处，却是没有收获。不过当务之急，还是赶紧的找到阴阳仙王的传承之地。我心底总有些不祥预感。”苏凡闻言，这时候也是心头回应道：“那严老，我该如何做？”严老闻言，这时候道：“你且先潜入湖底，我会查找秘境入口。”苏凡点头，当即也不再迟疑，整个人直接一个猛子，便是扎入了湖泊之中。也就在苏凡潜入湖水之中后，不远处一粒微尘随着一缕清风吹拂，毫不起眼的同样飘荡到了湖泊之中。
而这一缕毫不起眼的微末尘土，若是将其放大万倍来看，却是一眼便能够看出其本质，赫然是一尊小鼎。小鼎正是虚空鼎。虚空鼎作为仙器，体积大小的变化自然是再简单不过之事，其大可以达万丈，小亦如尘埃，并且虚空鼎本身还是空间类的仙器，隐匿其中可以完全隔绝气息，哪怕是真仙都无法探查。此刻楚风便是操控着虚空鼎于水波之中，悄然间跟随苏凡而行。虚空鼎内，花前雨有些好奇道：公子，你所说的机缘，难不成就是与此人有关？楚风闻言轻笑道：对，而且此人其实你也见过。花前雨一愣，虚空鼎字内是能够洞察外界的，但花前雨却是并不记得自己见过苏凡。看着有些迷惑的花前雨，楚风笑道：那日百花楼中那与你合奏一曲之人，便是他。花前雨闻言终于回神，开口道：那日他进行了易容伪装。楚风轻轻点头，此子名为苏凡，乃是凌云仙宗通缉之犯，自然不敢以真面目示人。听到楚风的话语，花前雨更是心头微惊，他那日可是差点就因为那另外半截曲谱就答应与苏凡交流音乐了。想到此处，花前雨的脸上露出了明显的嫌恶之色，分明是戴罪之身，还四处招惹是非，若非公子，前雨就犯下大错了，甚至于会因此而连累宗门。前雨，多谢公子。楚风闻言轻轻一笑，对此本身没多大触动。然而这时候一道提示音骤然间响彻，叮！花前雨对宿主感激涕零，好感度30，宿主获天命女配认可，天命点300。叮！触发特殊任务，花前雨的归心。任务说明：将花前雨好感度提升至90以上，宿主可随时查探其好感度。任务奖励：仙帝功法幻花梦蝶经，仙器葬花剑，花前雨彻底归心。备注：该任务奖励100，适配于花前雨，可大幅度提升其实力及修行速度。突兀触发的系统提示。第一则让楚风感觉到了一阵惊喜，毕竟居然就这么莫名的再次获得了300天命点。但第二则任务却是让楚风愣神了一阵，因为奖励居然是完美适配于花前雨，而非给他的。不过很快楚风又是回神，任务奖励里还有一条乃是花前雨彻底归心。那这下子楚风就懂了，他只需要让花前雨好感度提升到90，便是可以直接获得其完美归心。通俗来讲，就是多了个绝对忠诚的侍女。如果是这么来讲的话，倒是还不错。而且貌似目前而言，我手底下的可用之人也的确不多。楚风这时候微微眯眼，突然间意识到了这个问题。这个问题现在来讲倒是还无关痛痒，毕竟他还能调动天级位，但等到突破化神，彻底的晋升圣子之位后，他是要前往天外星宫的，在那里可没有天级位给他调动。甚至于即便是回到古仙大陆，按照宗门规矩，柳无道都不能给予他明面上的扶持了。圣子之争要靠的是自己，包括组建自己的心腹势力等等，都是其中较为重要的一环。因为后续圣子争夺之中是有关于属下之人的考验的。姬皓月算一个，柳眉师妹算一个，妙音仙姬那是极天宫的公主，肯定是不能算的。殷子月倒是能算半个，诸葛静月现在也顶多只能算半个，除此之外好像还真没了。不过人数少归少，但一个个潜力都很高，总体下来也不算差。一番思索间，楚风这时候目光看向了花前雨，先是望气术查探，不出意外的，作为天命女配，花前雨的气运不低，达到了蓝色级别，这已经算得上是气运加深了。再看看其好感度，在增加了30的情况下，目前的好感度达到了65点，倒是比起想象之中要高啊。楚风轻声喃喃，在他看来，花前雨算是他半强迫之下跟随的自己，好感度应该不会太高才是，甚至于他寻思着，即便是增加了30点的情况下，可能都最多才20点，结果没想到居然是高达65点。心头一番感慨间，这时候楚风意识看见一直在外游动的苏凡终于是停了下来。停下来了，是到位置了吗？楚风这时候透过虚空顶看向了外界，苏凡已然是来到了湖泊底部，并且直接盘膝于这湖泊底部屏息凝神，似是修炼了起来。而楚风这时候亦是观察了一番苏凡所在之处周遭的环境，但没有看出什么，很稀疏平常，除开湖泊底部的一些淤泥杂乱的石块外，便是没有其他特别的地方。不过楚风这时候也并不急躁，毕竟是仙王遗留的传承之地，而且要知道阴阳仙王的实力是极其强大的，
其主修九阴与九阳仙经，更是借此凝练掌握了阴之力与阳之力。这两种力量在无数力量之中，本身拆开都是属于中等级别，但一旦相融，阴阳交泰，甚至将直接达到极等的地步。从奥义开始初步涉及，到掌握法则、蜕变规则，直至最后一步便是悟道。而万千之道有高下之分，各种力量的相互融合，本身其实也是在朝着更高级别蜕变。譬如金木水火土五行之力，拆开仅是下等本源之道，2条相融便是中等本源之道，5条相融则为上等本源之道，而阴阳之道为极等，比起五行还要更为强大。所谓3000大道能够评定为极等的，按照原著所说，一共也就33种。当然，在极等之上，原著里还提及了10大至高本源，分别为时空、因果、命运、力量、创造、生死、轮回、毁灭、万物、混沌。这10大至高之道，在小说里明确的提及是属于独一无二，而且除开时空外，皆是无法通过其他下位本源之道融合领悟。而哪怕是时空之道，时间与空间都是属于极等本源，能够借此2道达到仙王级的都是极少数，想要借此悟道、踏足仙地的，按照书中所言，那更是整个亿万年间都没几个。因此，阴阳2道已经初步完成交融，虽然还未曾完全融合的阴阳仙王，实力何其强大，可想而知，那是在整个仙王之中都属于高等的存在，其留下的传承之地自然是难以勘破。而且原著里本身也有描述，这阴阳仙王的秘境入口是有时间方面限制的，苏凡总归是要开启秘境的，现在需要做的仅仅只是等待罢了。与此同时，玉屏山，一座悬浮于天穹的仙宫之中，柳无道目光淡漠地看向眼前的众人，而一如当初在阁老会议之中一般，此刻的众人再次进行着激烈的争吵。为何让我当先锋？你极玄真仙怎么不上？依我看，血杀真仙应当打头阵。你放屁！吵闹不堪，整个仙宫之中皆是推脱、谩骂。而在这般嘈杂的环境之中，无极真仙的目光微不可察地看向了柳无道，随即心底轻笑。柳无道啊，柳无道，你阁老会议略胜一筹，又能如何？现在的局面，你又如何处置？显然，即便是在阁老会议下，最终决定开战了，但没人愿意去真正的与极剑仙宗搏杀。毕竟，在大多数的封主阁老看来，这一场战争本身就与自身没太大关系。摇旗呐喊没问题，派遣些人手也没问题，但要带队去搏杀，风险太大，没人愿意。真仙虽强，但若是被同级别强者围杀，也是有陨落风险的。当然，这种情况并非就凌云仙宗有，而是任何大型的宗门随着传承发展，派系滋生后，皆是容易如此。毕竟，这又不是什么真的宗门生死存亡的危机了，想要拧成一股绳的难度太大。接下来，你该如何呢？是让自己派系的真仙出马，亦或者专横霸道，让其他人出手？无极真仙眯眼，这2个选择，他哪一个都可以接受。第一个，风险自然是需要柳无道自己承担；第二个，则是会由此让其他封主不满。毕竟，你自己麾下人不派遣，强行让其他人出手，独断专权，是会引起众人不满的。在原著之中，柳无道便是面临此番境地。在最后，柳无道选择了自己带队，而前世其他各个派系的人员派遣的强者数量还比起现在更少，也由此最终落入包围，道基受创，方才突围成功。这一世的话，事实上哪怕柳无道再次选择自己带队，大概率也不会出现原著之中的剧情了。毕竟各封派遣的人比起原著之中多了数倍不止，但最终的结果估摸着就是2败俱伤了。而柳无道也清楚这点，因此也迟迟未曾下令。眼看着如此，这时候无极真仙终于是开口道：师兄，大军阵势都是摆开了，难不成就这般一直对峙下去不成？那我等选择大战又有何意义呢？柳无道抬眼淡淡道：这么说，无极师弟是打算当那破阵先锋？无极真仙闻言淡淡一笑道：师兄说笑了，先锋一职需要破敌大阵，师弟我在阵法一道不算擅长，能够担任先锋一职的，要么就是天禄峰的天禄真仙，亦或者是地玄峰的龙鳞真仙，亦或者……无极真仙接连的说出了几人，但紧接着又是道：当然，先锋之职危险性极高，也得看看几位自己的意愿。若是都不愿的话，也许就只有师兄你自己带队了。毕竟师兄所修行的神魔镇狱功可是宗门内公认的霸道无双，而且师兄还是宗门仅有的3名仙阵师之一。柳无道这时候却是一笑，这么说来，好像我的确是最合适的。不过不急。柳无道话语落下后，便是再次闭上了眼眸。无极真仙看得蹙眉，心头有些琢磨不透柳无道的想法了。
他似乎是在等待什么。无极真仙心图猜测。不过也就在这时候，突然间无极真仙便是看见原本闭目的柳无道陡然间睁开眼眸，同时嘴角微微上扬，露出了笑容。与此同时，一道闷雷般的声音在此刻传入仙宫之中：“刘小子，啊呸，是大长老才对。大长老，我回来了，时间不算晚吧？”听着突然间传来的声音，无极真仙神色微微一变。悬浮的仙宫非洲之中，突然传来的声音让众人皆是微微一愣，甚至于都出现了短暂的寂静。无极真仙的面色微微变化，而这时候柳无道缓缓起身，嘴角微微上扬，露出笑容道：“玄老，忙完了。”听着柳无道喊出名字，无极真仙的眉头当即紧蹙起来，心头更是喃喃一声：果然是他。柳无道把他叫来作甚？玄老之威名，无极真仙自然也是清楚的，心头正是猜测间。这时候仙宫之中，一道黝黑的虚空通道骤然间浮现，紧接着在一众人的瞩目之中，玄老跨步而出。而这时候柳无道已经是上前开口道：“玄老辛苦了。”玄老闻言咧嘴一笑道：“那也是楚小子自己够争气，否则那些家伙藏在后面不露面，还真不好抓住。不过现在倒是好了。”话语间，这时候玄老抬手间，手中浮现出了一个漆黑的晶体，晶体法则气息交织，道运流转，极为不凡。众人看着晶体，大部分都是露出了疑惑之色，但无极真仙却是神色接连变化。他认出来了，这晶体赫然便是玄老的成名神通幽冥牢狱的凝结缩小版。难道？无极真仙心头喃喃，他大概已经猜测到了这牢狱之中镇压的是什么人了。果然，也就在这时候，玄老低喝一声：“开！”下一秒，其手中的牢狱晶体陡然间破碎开来，而后几道浑身被黑色锁链捆绑、无比凄惨狼狈的身影骤然间跌落而出。正是之前暗血殿的几尊杀手，仙宫内朱长老、封主这时候也都认出了这些人的身份，暗血殿的杀手，而且是暗血级的，其中还有一名暗血殿殿主。玄老把这些臭老鼠抓来作甚？众人议论纷纷间，这时候柳无道淡淡开口：“诸位是不是好奇，为何这些人会被玄老抓来此处？原因很简单，那便是暗血殿居然敢袭杀我天极峰候补圣子，也就是我柳无道唯一的亲传弟子楚风，胆大包天，不知死活。”柳无道的话语落下，一众人等皆是露出了惊骇之色。而柳无道这时候则是继续道：“袭杀我宗门候补圣子之罪，丝毫不逊于击玄真仙之死。刚好我看诸位商讨如此之久，也拿不定主意，不如暂且搁置进攻极剑仙宗之事。我倒是要看看这暗血殿究竟是吃了什么雄心豹子胆，又是受了何人委托，居然敢对我凌云仙宗的候补圣子出手。放心，对付暗血殿的话，诸位不用争论究竟由谁带队。楚风可是我柳无道唯一亲传弟子，他被袭杀，我自当义无反顾，这样也免于大家争吵。”听到这话，仙宫内的众人瞬间沉默了，而无极真仙更是面色大变，他心头不住暗骂暗血殿之人废物，同时却是也不得不站出来开口道：“师兄，不可！”柳无道眯眼看向无极真仙，淡淡道：“袭杀宗门圣子之罪，同样罪不容恕。现在对极剑仙宗之战，又是连个先锋破阵者都选不出来，搁置往后有何不可？而且据我所知，前些时日，以无极峰的徐霸天也遭受了袭击，甚至于损失了2名大成护卫。也许这就是暗血殿所为。难道师弟你不想将此事查个水落石出？”无极真仙赶忙道：“话虽是如此，我等都已经摆开阵势，大军驻扎于此，若是此刻退却，岂不是让仙宗陷入不利之地，沦为笑柄？”柳无道冷哼一声：“那我等驻扎在此数日不曾发动攻击，难道就不会沦为笑柄？”无极真仙咬牙深吸口气后道：“师兄哪里话，这不是还在商议吗？我相信很快就会商议出个结果。”柳无道闻言微微一笑道：“哦，是吗？那我便再给诸位半个时辰商议，若是还没有个结果，就先拿暗血殿开刀，查出幕后之人。下面会议继续吧。”随着柳无道再次宣布会议开始，这一次的氛围明显的要沉闷了许多。无极真仙的脸色颇为难看，他知道在这种情况下，他必须要做出抉择了，要么如柳无道所言，先去追查暗血殿袭杀楚风一事，要么便是从自己派系之中推出一人担任此战先锋。而这一切的一切，皆是在于暗血殿的行动失败了不说，居然还被人拿了活口，并且还是高层。若是一些小虾米般的角色，都还好处理得多，完全可以借口推脱，
说不定是楚风招惹了什么人，被挂了暗血殿悬赏。但现在被拿下的可是暗血级杀手，甚至于加上一名真仙店主，能够出得起这般价钱的，显然就不会是什么小角色了，完全有理由追查下去。暗血殿的一群废物，无极真仙这时候心头怒骂。而与无极真仙截然不同的是，此刻的柳无道心情很不错，他方才甚至于都在想自己亲自带队出战了。楚风这小子确实不错，这里面有个叫血煞的小家伙，化神巅峰的实力，而且貌似还是暗血殿的年轻俊杰。正是因为那家伙被楚风小子压着打，逼得那群老家伙忍不住出手救援，这才被我找到了他们的隐匿之地。玄老传音笑道。听着玄老的传音，柳无道都是略显惊讶。这么强？玄老回应道。是啊，我当时都吓了一跳，本来那血煞出来的时候，我都考虑着要不要出手了。若是那时候我就出手的话，这后面的几条大鱼肯定就抓不到了。现在的话，对你的帮助应该不小吧？柳无道回应道。这是自然，现在该头疼的是无极那家伙了。而随着半个时辰很快过去，柳无道的声音再次响起。诸位，时间已到，有商议出结果吗？柳无道的目光扫过众人，但与之前不同的是，这时候一名老者缓缓起身，开口道：大长老，涉及到宗门威严之战，我等自当义不容辞。既然诸位没有愿意担任此战先锋，那便由老夫担任吧。柳无道闻言，眼角微眯，笑道：龙鳞真仙愿意担任此重任，自是再好不过。既然如此，那么诸位听令，即刻准备作战。随着柳无道下令，大营之中军卒调动，一个个庞大的军阵汇聚而成。几乎是刹那间，整个玉屏山地界风云突变，灵力开始混乱涌动。这一幕幕自然也被玄元城内的守军们发现了，一则则的消息飞速地传递开来。片刻后，玄元城的城头之上接连的几道身影浮现，其中一名背着红色长剑的中年眉头紧蹙道：凌云仙宗，这是要来真的了。在其身旁，一名身穿着黑色甲胄、面色威严的男子则是低沉道：陆长老，上宗那边可曾通知到了？背着红色长剑的中年闻言点点头：马将军这点不必担心，我已经第一时间通知了宗门，若是这凌云仙宗当真发动攻击，宗内强者将会最快的时间支援。听到这话，马将军的微微点头，随即轻叹道：希望他们这次还是虚张声势吧。然而也就在其话语落下的瞬间，凌云仙宗大营之中，一名老者深吸口气，随即低喝出声：虚空挪移大阵启动。唰，以老者为心之处，空间骤然间波动。下一刻，老者以及其周遭数十名起步皆是大成境，甚至于包括17位真仙在内的众人，瞬间被阵法传出的虚空之力所笼罩。紧接着，一行数十人赫然是直接传送到了玄元城的内部。杀！龙蛇舞、炎火术、焚天，只是一瞬间，玄元城内便是陷入了混乱之中。而这时候，马将军的面色一时大变。虚空大阵传送过来了，他们想破坏护城大阵。陆长老，一旁背负红剑的中年面色微微沉凝，当即应道：他们我会处理。话语落下间，其背后红剑出鞘，而随着长剑落入手中，眼前的陆长老整个人的气息都是发生了巨大的变化。原本温润儒雅的气息消散，取而代之的是无边的煞气。紧接着，其身形陡然间消散在原地，只是刹那间，一道血色剑芒划破长空。正四散破坏的凌云仙宗一行人中，负责此处突袭的龙鳞真仙在看到剑芒的瞬间，脸色同样变得沉凝了几分。是陆道明，他交给我，你们务必快些找出阵眼，破开大阵。话语落下，龙鳞真仙深吸口气，下一刻，其苍老的身躯居然是在顷刻间胀大，化为了一尊足2米多高的壮硕姿态，并且在其胸口处，一片片的龙鳞蔓延，直至双臂都赫然是化为了龙爪姿态。其身形猛地破空而起，撕天，龙爪挥出，伴随着青色的能量迸发，居然是硬生生的将那道血色剑芒撕裂。而这时候，陆长老亦是已经来到了其身前，眼中泛着一缕血色光芒，淡淡道：张玄灵，好久不见，看样子你这化龙诀修行的还不错啊，就是不知道你那深眼化的龙鳞能否挡得住我的血杀剑。龙鳞真仙冷哼一声：试试不就知道了。话语落下，两者的身影几乎同时消失在了原地。下一刻，周遭的虚空传来阵阵震荡，甚至于时而撕裂。这骇然是两大真仙正在进行互搏产生的恐怖景象。而这般的场景显然不止出现在一处。玄元城内极剑仙宗的驰援者接连到来后，亦是分别的各自找上了对手。诸位出击！
凌云仙宗的阵地之中，柳无道淡漠的声音陡然间扩散开来，响彻虚空。下一瞬，无数的军阵向着玄元城方向急速推进，同时一道道浮空的身影亦是各自发动攻击。而玄元城上方，一道几乎无形的能量光照亦是在此刻将整座城池笼罩。不过这护城之阵却是在一道道的攻击间不停的震荡，加上突袭入城的一众人员接连破坏阵基，整个大阵在此刻显得有些摇摇欲坠起来。好胆！剑罡护体，风剑破虚，极剑诀，天剑斩魔，虚空撕裂，极剑仙宗的强者在此刻接踵而至。大战在爆发的瞬间便是进入了白热化的状态。两大仙宗的战争，哪怕都还不是全面开战，所造成的影响亦是无比可怕的。只是刹那间，玉屏山便是在各种恐怖的灵力仙术之中被硬生生的打爆了。柳无道的目光浑浊，端坐云端，并没有急着出手。他能够感受到在前方的虚空之中有着一位老友存在。果然，这时候一道苍老的声音在此刻响彻：柳无道，收手吧。听着声音，柳无道淡淡一笑：收手可以，交出剑痴，一切都可以商谈。苍老的声音轻叹：你知道这是不可能的。剑痴当时也是冲动了，并非是想与你们凌云仙宗开战。如此大战下去，生灵涂炭。柳无道淡淡一笑：那便涂炭。听着柳无道的回答，苍老声音发出长叹，随即虚空之中一道人影缓缓走出，其身穿着一袭白色长袍，面露唏嘘之色，但很快随着其缓缓地伸出右手，一柄白色的长剑浮现于手中，其气息也在此刻开始逐渐地发生变化，仿佛一柄利剑渐渐地从剑鞘之中拔出，而其眼中也再无丝毫的腐朽浑浊，取而代之的是无边的煞气与凌厉之色。而柳无道这时候却是笑了：对吗？这才多少有几分剑仙的模样。老者这时候已然是彻底的变了个人一般，开口道：早听闻你柳无道神魔之体，举世无双，既是非战不可，那么便请赐教一二。虚空之中，两道身影凌空而立，持剑老者的眼中浑浊之色早已经消失，此刻的他仿佛化身为了一柄利剑，傲然于天地之间。虽然灵力未曾泄露，但锋锐的剑意却是将虚空切割，四周无数的虚空裂缝赫然浮现。而另一边，柳无道这时候则是丝毫未曾受到老者澎湃剑意的影响，其负手而立，淡漠地看着老者，甚至于还露出了一抹淡笑：出手吧，风横天。老者微微眯眼，下一刻其手中长剑陡然间斩出，刹那间一道长达数千米的恐怖剑芒撕裂虚空，朝着柳无道劈来。眼见于此，柳无道的眼中闪过了一抹厉色，随即背负的右手伸出，紧接着这一道无比恐怖，可以轻易将大地都劈开的剑芒，居然就被轻易的捏在了手中。碎！轻飘飘的话语间，砰！剑芒直接被捏得崩碎开来，无数崩碎的剑气四散坠落，轰隆隆，大地上出现了无数的裂缝、深坑，皆是这些细密剑气所致。如此恐怖的一幕，让下方大战的众人都是在此刻短暂的停滞了一瞬。但下一刻，更为浩荡的喊杀声响彻天穹上。柳无道淡漠开口：风横天，这种攻击就不要拿出来了，没趣。若是你不想战，大可以直接退却，我可不想陪你玩这种无聊的游戏。风横天闻言深吸口气，浑身的剑意愈发的凝聚，剑意冲天间，零散的剑气在此刻却是最终内敛。此刻的风横天仿佛已经不再是一个人，而是一柄耸立天地间的剑。见此，柳无道的神色终于是略微的严肃了些许，心中喃喃：人剑合一吗？风横天毕竟是极剑仙宗的当代大长老，地位是与他相当的，能够拥有如此地位，可不是单靠背景就能做到，而是需要足够的实力。否则各大仙宗甚至于宁肯大长老之位先空闲，也绝不会选择一个实力不够的真仙强者去担任此职位。终于，下一瞬，风横天的身影陡然间消散在原地，极剑诀，天地归虚。一声低吟，风横天的身影已然是出现在了柳无道身前，横斩一剑，剑之法则之力加持，仿佛要将天地都切割为两半。剑还未出，空间已然崩塌，整个方圆万米，天空陡然间化为了漆黑。而这个漆黑，赫然乃是这片区域的空间都被打破后呈现的虚空之地，是介于2、3次元间的区域，无数的虚空乱流在此刻迸发，直至长剑陡然间斩出，唰，剑芒贴着柳无道胸前划过。然而剑芒落下，却是发出了一声金铁交织的声音。柳无道低头看向自己的胸前，仙气长袍已然是在这一剑之下
直接被斩出了一个巨大的豁口。但在那豁口之下，长剑面对着柳无道坚实的身躯，却是再无法寸进分毫。红蓝交织的仙罡将长剑彻底阻拦。风横天的瞳孔在此刻收缩，他早听闻过柳无道很强，但却万万没想到居然强到这般的地步。自己的一击居然连对方的仙罡都未曾击破。光之法则与暗之法则融合后的神通秘术，风横天心头做出判断，下一刻身形便是想要急速退却。然而这时候柳无道出手了，极天神光，神王法相。刹那间，柳无道的身后一尊万丈巨人虚影浮现，直接一把抬手向着风横天抓握而去。伴随着抓握，虚空封锁，整片天地都仿佛被凝固了一般。剑之道，破虚。然而风横天这时候一剑刺出，却是赫然将封锁的虚空硬生生地刺出了一个空洞。随着其身影钻入其中，下一瞬已然是出现在了数千米之外。一击不中，柳无道的面色没有任何变化，只是刹那间一步跨出，已然是出现在了风横天的身前，也没有使用任何武器。狂暴的拳头如骤雨般轰出，每一拳虚空破碎，每一击天地震荡。法则之力的交织让整个天穹都在破碎与愈合之间来回交替。终于，这时候一道身影急速坠落，其身躯狠狠地砸在了护城大阵之上，原本便是被摧毁了数个阵眼的大阵在此刻崩碎。而柳无道的声音在此刻再次响彻：凌云仙宗弟子冲杀！随着这道声音响彻，瞬间凌云仙宗一方众人皆是神色亢奋，他们清楚地知道这一声大喝代表着什么。当即一个个的朝着已经没有了护城大阵的玄元城杀去。城外，无极真仙看向倒地呕血的风横天，随即又是将目光投向那天穹之上，赤着上身，虽然满是剑痕，却有着无边霸道气息散发的柳无道，最终悠悠一叹：师兄又变得更强了啊。同样，其他各峰的峰主也目睹了一切，皆是面色变幻。也许这队伍要重新斟酌选择1、2了。地面上，风横天站起身来，擦拭了嘴角鲜血，面色难看无比。他抬头看向那再次背负双手睥睨天地的身影，深吸口气后，最终只能道：先退。话语落下，一众极剑仙宗弟子纷纷开始退却。玉屏山后，风横天看向柳无道，开口道：柳无道，玄元城便算作我极剑仙宗赔偿于你了，此事便就此作罢。听到风横天的话语，一众凌云仙宗弟子在此刻皆是露出了喜色，因为这已然是意味着极剑仙宗一方选择了认怂。从某种意义上来讲，此番的战斗已然是取得了阶段性的进展。无极真仙的面色此刻都是肃然了几分，因为若是按照这般情况，他所代表的宗主一方势力再次在这一步博弈之中落入了下风。现在这种情况，柳无道即便是撤军而去，宗门内也找不到任何理由来对其进行弹劾。毕竟这一战打出了凌云仙宗之威，特别是他柳无道更是在正面对决之中击败了极剑仙宗的大长老。然而面对着这般的情况，柳无道这时候淡漠一笑：一座城就换我宗一尊真仙，你们倒是打得一手好算盘。柳无道的话语响彻天地，而随着这句话涌入众人耳畔，风横天的脸色当即大变，低喝出声：柳无道，你不要得寸进尺。柳无道冷笑：就得寸进尺，你又待如何？或者我凌云仙宗也愿意做你这般的交易，我给你们100城，你交出100尊真仙。风天恒沉默了，真仙战力可是5大仙宗的真正核心，交出100尊，这绝对是不可能的事情，甚至于就连陨落1尊都足以让5大仙宗心痛不已。而城池，各大仙宗麾下任何一尊王朝都有着数百乃至于上千城池，各大王朝加起来，大小城池起码数千上万不止，两者根本不是一个量级。沉默片刻，风天恒这时候沉声道：那你待如何？柳无道淡淡道：交出剑痴，亦或者赔偿100城，加上一条中品灵脉。风天恒这时候整个人都气笑了，那便是没得谈了。既如此，那便战吧。话语落下，风天恒以及其余诸多极剑仙宗弟子的脚下已然是浮现了传送法阵。下一刻，众人皆是消散在了原地。这是各大仙宗都有的手段，传送灵符，只要不是被空间封锁，都能够撕裂灵符，传送到与该灵符波动较近的传送法阵。对此，柳无道也并没有去阻拦，毕竟从一开始，柳无道也只是要一个说法，并非全面开战。只不过对方现在给出的筹码太低，并没有达到柳无道心底的预期。毕竟这陨落的机玄真仙可是属于他这一派的。
若是其他派系的，他现在已经可以选择撤离了。但对于自己人，还是要给个交代的，否则如何让人信服战队？入驻玄元城，休整3日，继续进攻。柳无道淡漠的声音，这时候再次响彻天际。冰火玄湖底部，伴随着许久的等待，终于，这时候楚风看见一直屏息盘坐于湖泊底部的苏凡动了，虚空顶如灰尘般附着于苏凡身上，让楚风清晰地看到苏凡的动作。苏凡的动作也并不复杂，只是将湖泊底部那一块块凌乱的碎石进行了重新的摆放。这也让楚风恍然，这些看起来貌不惊人的湖底碎石，看样子居然是进入秘境的阵眼所在。不过这些石块分明是普通石头，不应该能够构成阵眼啊。楚风心头仍旧疑惑，如果换成是他自己，估摸着搁这儿摸索一辈子都很难找到进入秘境的方法。不过现在的疑惑自有苏凡来解决。很快，当苏凡将那些碎石皆是按照一定规律摆放完毕后，这时候楚风便是透过虚空顶看见湖泊之外，伴随着星月之光的照耀，这一枚枚普通的石头发生了变化，其中部分化为了冰霜之色，另外部分则是化为了赤火色泽。这些石块交相辉映间，一个通道骤然间浮现。没有丝毫犹豫的，苏凡便是在毫无察觉的情况下，带着虚空顶一步跨入了通道之内。下一刻，场景陡然间变化，一座硕大无比的行宫出现在了苏凡以及楚风眼前。而看着眼前的行宫，苏凡的脸上这时候也是明显的露出了一抹笑容，随即更是开口道：严老，这就是阴阳仙王的传承秘境吗？果真是隐藏的玄妙无比。谁能想到这些碎石居然要依靠星月之力，并且在特定的位置方才能够将其转化为冰火玄石，而且还需要在特定的时间阴极阳生之时才能激活。苏凡的自语声让虚空顶内的楚风都是眉头一挑，他还正寻思着这秘境入口是怎么个事儿呢，没想到苏凡居然就说出来了。按照这苏凡所言，这秘境倒是的确难以开启，不过苏凡万万没想到我居然也进来了。心头感慨间，楚风这时候却是仍旧没有急着从虚空顶内离开，因为按照原著剧情，这进入秘境后还仅仅只是开始，想要获得阴阳仙王的传承可没那么简单。既然有人能够去帮忙通过考验，那么楚风自然也就没必要自己去费劲巴拉的历经考核。而且楚风也很想看看，在苏凡历经艰难获得宝物传承后，再看见自己后该是如何精彩的表情。加油啊，苏凡！楚风这时候轻声喃喃，嘴角微微上扬，露出了一抹揶揄表情。苏凡所处的位置并非是直接就在阴阳仙王的行宫之外，而是在一条长长的廊桥之上，廊桥距离行宫还有着数千米距离，廊桥起码有着数百米之宽，一条条的锁链链接着两侧的高山，将整座廊桥吊在半空。而这两侧的高山亦是各不相同，左侧是一座座的冰山，右侧则是散发着灼热气息的火山。阴阳之力最为粗浅的体现便是冰火。这时候严老的声音在苏凡心头响起：小凡，虽然是进入了阴阳仙王的传承之地，但接下来也切不可大意。苏凡闻言赶忙点头道：严老，我明白的。话语间，这时候苏凡已经是沿着眼前的廊桥一路向着行宫方向而去。很快，在来到行宫之前后，苏凡的目光便是被眼前的两尊巨大雕像所吸引。两尊雕像皆是人形，左侧的雕像手持剑盾，身穿蓝色铠甲，右侧的雕像则是身穿着赤色铠甲，双手杵着大刀站立。两个雕像除开中间有着一条道路外，两侧也各自有着道路通向边侧的大殿。苏凡正是观察着，这时候一道老者的虚影陡然间浮现在苏凡眼前，并且露出笑容道：多少年了，终于等到了。看着老者的出现，苏凡先是一愣，但随即开口道：前辈，您是？老者闻言微微一笑道：我乃是这座行宫的器灵，也是主人传承考核的负责人，所以小辈，你想要获得我家主人的传承吗？苏凡闻言当即点头道：器灵前辈，我该如何？苏凡显得颇为恭敬。而在其询问之下，行宫所化的器灵老者淡淡一笑道：这要看你选择什么考验了。3条道路，右侧可获得主人的阳之传承，包括仙王级功法、大日仙经、仙气赤阳刀以及若干其他物品；左侧则可以获得主人的阴之传承，包括仙王级功法、皓月仙经以及仙气音乐铠以及若干物品。当然为选择正中间的道路，方可获得主人的全部传承，不过相应的这条道路的难度也最高。按照主人生前所说，这正中间的道路非绝世妖孽不可通过。不过我要提醒你的是，
一旦选择了考验道路，那么便没有了缓转的余地，无论通过与否，皆是只有一次机会，所以需要慎重选择。你可以仔细地斟酌一二。然而，老者的话语刚是落下，苏凡便是无比自信的道：“前辈，我选择正中间的路线。”气灵老者挑眉：“你可想好了？”苏凡点头，一脸自信道：“我辈修士本就逆天而行，若是瞻前顾后，怕这怕那，如何登临顶峰，成为盖世强者？更何况我还有血海深仇未报。那个男人强大的可怕，我必须要变得比他更强，才有报仇的机会。”苏凡的话语让气灵老者微微眯眼，随即笑道：“既然如此，那便祝你好运吧。”话语落下间，这时候一道光束陡然间笼罩在了苏凡身躯之上，紧接着其身影已然是消散在了原处。然而随着苏凡的消散，这时候一缕灰尘却是停留在了原地。下一刻，楚风的身形显露，抬手间便是将虚空鼎收入体内，随即一脸遗憾的表情。果然还是没办法瞒过去吗？对于自己无法跟随着苏凡进入考核空间，显然楚风是有所预料的，毕竟这里可是阴阳仙王的行宫，作为曾经顶尖的居所，无论是眼前的这座仙殿，还是其内可能存在的其他仙器，品阶都不会低，甚至于可能有仙王气存在。而虚空鼎固然是系统出品，固然是极其神异，但其品质终归只是下品仙器罢了。瞒过暗血殿那几位普通真仙，甚至于瞒过严老这位灵魂之力消耗严重的半死仙王，自然是没什么问题。但想要瞒过阴阳仙王留下的传承秘境，却是有些困难。不过虽是被识别了出来，但楚风倒也并不沮丧，只能说他原本打算一路划水的想法落空了。目光看向那老者气灵，楚风淡淡道：“我也选择中间道路的传承。”老者闻言自然不会多说什么，他的使命仅仅只是为阴阳仙王寻找传承者罢了。谁能率先通过考核，自然谁就是合格的传承者。至于这传承者是谁，则并不重要。因而在楚风开口后，气灵老者当即笑道：“如你所愿。”话语落下，与之前笼罩苏凡一般，一道光芒瞬间将楚风笼罩。楚风四下里打量着周遭环境，发现自己当前所处的位置在一片无垠空间之中，四周皆是望不到头，且没有任何的建筑、树木等物体，纯粹就是一片空白。不过也就在这时候，一道冷淡的声音自空间之中响起：“击败100烈焰巨魔以及100寒冰巨魔，可通过考核。考核难度与参与者相当，战斗即将开始。”听着耳畔传来的声音，楚风丝毫不意外，因为原著里就描述过这一段剧情。我记得原著里苏凡是用时17分多完成的考核，也不知道我会用多久。喃喃间，这时候倒计时已经是结束了，而也就在这时候，整个无垠空间内赫然是瞬间出现了数十头体型足有7、8米高的魁梧生灵。这些生灵一部分浑身赤红如火，毛发都在燃烧一般，形态如猿猴般，有着尖牙利齿；还有一部分则是有着蓝色皮肤，乃是人形姿态，每一个都散发着幽寒气息。烈焰巨魔蛮荒生灵生长在熔岩地带，出生之际乃是如拳头般大小，实力等同于炼气修者。随着不停成长，待到其体内凝结岩晶后，便是等同筑基修士。直至如今，体型超过5米，已然是等同于人类的鹰变修士。同样，霜寒巨人亦是蛮荒生灵，其诞生之地与烈焰巨魔截然相反，其他方面倒是相似。脑海里回忆着眼前两种生灵的讯息。下一刻，楚风的身影陡然间消散在了原地，只是刹那，便是已经来到了这200尊的巨物中心。众星100倍，星辰之力在此刻迸发而出，刹那间演化出一颗凝实的星团。星团扩散，一股恐怖的压力瞬间传递四周。只是刹那，周遭的一头头巨物身形便是一个踉跄。不过好歹是相当于鹰变期的蛮荒凶物，自然不至于被100倍重力就直接压塌。瞬间，一头头凶厉的大鹤陡然间响彻，一头头烈焰巨魔抬手间便是凝结出了赤色的火球。另一侧的霜寒巨人亦是手中凝聚出了千年寒冰所演化的粗大长棍。然而也就在这时候，楚风淡漠的声音响彻：“祭星，烈阳爆破！”星光在此刻炸裂开来，演化出了一颗赤红烈阳。紧接着，这颗烈阳在刹那间走完了其一生，从璀璨到寂灭。轰！巨大的轰鸣声中，一圈夺目的光芒扩散，凡被光芒沾染之物，皆是顷刻间开始湮灭。当烟尘消散，楚风所在之处方圆万米已然是出现了一个巨大的坑洞，周遭万物不存。与此同时，那道冷厉的声音再次响彻：“
考核通关，用时13秒。听着耳畔传来的声音，楚风淡淡一笑，毫不意外。而紧接着，他便是看见一个空间通道浮现在无垠空间之中，没有迟疑，踏步走出，再次出现，已然是在一座辉煌的宫殿内部。四下里打量着周遭，楚风这时候喃喃道：“这次再见面，也该是结束了。”辉煌的宫殿之中，一块巨大的石碑引人瞩目。楚风的目光看去，石碑之上，此刻赫然是显露着数据。很显然的，代表着自己的数据已经定格，通过时间为13秒。而下方还有个数据在接连的波动，但显露的数据却是击杀巨魔数量8。而且在观摩了一阵后，楚风发现这个数据基本上每隔个好几个秒，甚至于超过10秒才会跳动一番。当然，这事实上并非是苏凡弱，相反，能够在200头蛮荒巨魔的围攻之中还能够挨个斩杀，这般的战绩已然是堪称妖孽了。毕竟这考核可是按照考核者实力而定的，也就是相当于200尊同阶的敌人一齐围攻。而且这200尊同阶敌人还分别乃是相克的属性，无论是经历极寒亦或者极热之后再受到相反的另一种属性攻击，带来的伤害将是成倍增长的。并且无论是烈焰巨魔亦或者是霜寒巨魔，两者都有着一个特性，那便是生命力极其顽强。这两种蛮荒凶物本质上来讲属于是灵物，也即是灵力构成的生灵，它们的弱点仅仅只有位于胸前的晶核，其他的哪怕是斩掉其头颅也无法将其击杀。也不知道我现在能不能获得传承，还是说要等待苏凡那家伙出来才行。楚风这时候也不太清楚这传承大殿的具体规则，毕竟原著里也没有第二个人和苏凡竞争，苏凡是直接通过考核后便是成功的获得了传承。心头想着，这时候楚风也没在原地一直等待，而是抱着试试看的想法走向了宫殿的王座之处。王座的后方有着一道金色的大门，明显便是存放阴阳仙王宝物的宝库。随着一步步走近，这时候一道身影陡然间浮现，正是之前的那气灵老者。气灵老者一如之前那般，脸上挂着和煦的笑容，这时候更是主动开口道：“恭喜你，后辈，你已经通过了考核，将可以获得主人留下的传承。”楚风闻言眉头一挑：“那不是还有个在考核的吗？”气灵老者微笑道：“他不如你，自然已经失去了获得传承的资格。主人给我下达的命令是寻找一名最优秀的传人，而他并不如你优秀，自然也就被淘汰了。接下来我将为您打开宝库。”话语落下间，气灵老者这时候轻轻的一挥袖袍，刹那间，王座后方那道部满道运铭文的巨大门户陡然间开启。当看向宝库之中后，哪怕是心底早有准备，楚风的心情亦是在此刻无比的激荡。灵石映入眼帘的当先便是铺满了一地，散发着灼灼光滑的灵石，每一枚都蕴含着充足的灵力。而在这些灵石的上方，更是悬浮着数十枚晶莹如玉的灵形晶体，其内蕴含的能量隔着数十米，都是让楚风心神激荡。但更让楚风心神激荡的是，在宝库之中一道道的仙光闪耀，其中一团光团夺目且耀眼，而气灵老者更是在此刻涌入了其中。毋庸置疑，这光团赫然便是这座仙气宫殿的核心所在。不过越是看着这一幕，楚风这时候反倒是心头有些警惕起来，因为他感觉太容易了，都没有历经什么磨难，就这么获得了大笔的资源。然而直至走入这宝库之中，仍旧是什么都没发生后，楚风终于是回过神来，不是太容易了，而是因为自己的实力属实有些超标，才导致整个过程看起来颇为容易。毕竟这只是一名仙王的传承，而自己修行的功法可是凌云仙宗第一任封主自经的所获得的太古仙经，其级别几乎难以考证，但起码绝对是超过了仙王级的。用更高级别的功法来通过仙王级别的考验，自然而然也就显得很轻松。加上还有星辰不灭绝这种先帝功法加持，一切的一切自然是水到渠成。否则哪怕是苏凡这种气运之子，有颜老这尊仙王教导的存在，那都是需要历经磨难，现在都还在考核过程之中呢。心头想明白这点，楚风这时候也没迟疑，直接抬手间先将宝库之中无数的灵石收入虚空顶内。刹那间，整个宝库也终于是变得空荡了许多。而这时候楚风亦是终于看见宝库内其他物品的情况。2柄仙器被摆放在武器架上，一剑一塔。不过很可惜的是，那柄仙剑有着明显的破损，仙运虽存，但却是明显的不如宝塔。
这正是阴阳仙王的2件本命仙王器：名扬仙剑与幽玄塔。前者主攻，后者则主防。除此之外，楚风还看到2道光团悬浮，一道赤金，一道紫黑。2道光团之中各自悬浮着一册玉简，正是9阳与9阴仙经。将这些物品尽数收纳。而这时候，来自于系统的提示音也终于是响彻。丁，宿主截断天命之子天大机缘，天命之子气运受到重创，气运值下降1半。丁，天命之子气运值已降低至蓝色等级，天命之子身份短暂被剥夺。丁，宿主获得奖励，天命点1000。听着脑海里传来的提示音，楚风的嘴角当即微微上扬。已经是下降至蓝色气运了吗？不过提示说的居然是只是短暂被剥夺，也就意味着如果这次不将其除掉，这家伙的气运值还会再涨起来的意思。不愧是天命之子啊，接连受挫，只要给一丝机会就能死灰复燃。不过可惜这次不会给你任何机会了。为了保险起见的话，楚风这时候直接大步的来到了代表着该仙殿核心枢纽的光团之前。他打算趁着此刻将仙殿进行炼化，届时仙殿被掌控的情况下，苏凡便是当真的插翅难逃了。当然，一件仙器自然是没那么容易炼化的，因而楚风也没吝啬，直接便是消耗天命点，加速了炼化的过程。不愧是仙王的行宫，这阴阳仙殿居然是一件极品仙器。随着炼化开始，楚风这时候意识已经知晓了这仙殿的品阶，极品仙器比起虚空鼎都要强大许多，而且这还是一件复合类型的极品仙器，其包含着空间、防御、进攻等等多种效果。光是其空间而言，便是足足有着一座城池般大小。同时，这座仙宫更是在炼制的时候有铭刻3大仙级法阵，分别为虚空穿梭、阴阳磨盘以及玄灵守护。其中，虚空穿梭大阵让仙宫的移动能力得到大幅度的提升，可穿梭虚空之间。阴阳磨盘大阵则是仙宫的杀伐大阵，一旦激活，生成阴阳磨盘，碾杀一切敌人，只要提供的灵石足够，甚至于可以碾杀真仙。玄灵守护大阵则是仙宫的防御大阵，激活后可硬抗真仙攻击数个时辰。除此之外，类似于隐息、幻化、大小变化这类的铭文更是不少。总计下来，整座仙宫共计108处大小铭文，而虚空鼎也不过才12道罢了。因而，想要炼化阴阳仙宫的难度自然是不低。在足足消耗了500天命点加速炼化后，楚风也不过炼化了其中的40余道铭文，不过也足够了。楚风这时候暂停了炼化，掌握了40余道铭文的情况下，他对于仙宫已经算是初步的掌握。虽然无法催动那3大仙级大阵，但控制仙宫关闭、开放、大小变化却是已经能够做到了。同时，在掌握的这些铭文之中，还有一道铭文为全知，而这道铭文的效果也很简单，那便是可以随时知晓仙宫内发生的一切事物。这自然也就能够探查到还在仙宫试炼空间之中的苏凡。带着些许好奇，楚风这时候激发了这道铭文。下一刻，一道巨大的水幕浮现在了眼前，而水幕之中正是实时的显露着试炼考核之中的苏凡现状。考核空间内，苏凡手握一柄淡青色的长剑，眼眸之中更是闪烁着璀璨金光。而在其周遭，一尊尊的烈焰与霜寒巨魔纷纷的向着他发动攻击，或者口吐火球，或者是直接凝聚冰锥。这些蛮荒的巨魔生灵对于灵力的掌握很是粗浅，但架不住释放的攻击足够的纯粹，灵力也很凝实。而面对着这些攻击，苏凡身形如电，刹那间躲开一道道攻击的同时，长剑接连的划过，璀璨的金色剑芒耀眼夺目，在神丹境之下几乎都能够引得空间震颤。而除开其手中长剑威力惊人之外，其双目之间亦是时而射出2道金色神剑，轻易的洞穿一头头巨魔。天神九变剑诀，仙王级的传承功法，通过9次蜕变，最终凝练出天神剑心。这门功法作为苏凡这位天命之子前期的本命功法，自然是足够强大。其剑气已然是完成了4次蜕变，威能几乎堪比阴变修士。随着其接连的斩杀一头头巨魔，这时候苏凡还发出一阵阵怒喝：休想阻止我！我还有血仇未报，一切的苦难只会让我变得更加强大。楚风，下次见面之际便是你生死之时，我会以碾压之姿将你击败。神剑杀！一声声的嘶吼之中，苏凡的情绪高涨，仿佛将眼前的一尊尊蛮荒巨魔都当做了楚风一般。然而透过水幕看着这一切的楚风，只感觉有些尴尬。这家伙是对我产生阴影了吗？就这还念叨着我。
不过一会也不知道他真见到我会是什么表情，心头嘀咕间，这时候水幕之中随着苏凡接连出手，剩下的巨魔数量一时越来越少。不过很显然，在面对着如此之多相当于神丹境的巨魔围攻，苏凡此刻也并不轻生，浑身汗如雨下的同时，拿剑的手臂都在隐隐颤抖。不过越是这般时候，他的目光之中却是闪过了一抹坚毅之色。我能够做到，不为别人，就为了自己。楚风、叶童瑶、花浅雨，你们的欺辱，你们的背叛，只会让我更加强大。杀！天剑斩，怒剑灭，天神九变剑诀，一招招杀伐之术被其施展。终于随着苏凡的最终爆发，考核空间内最后的一头巨魔被其彻底消灭。几乎力竭的情况下，苏凡的膝盖一软，单膝猛地跪地。不过他却是嘴角微微上扬，而后浮现出一抹自信的笑容。200尊相当于神丹境的蛮荒巨魔皆被我斩杀，若是同阶同境，想必楚风也难以做到。一番自语间，这时候苏凡摇摇晃晃的起身，擦拭了一番额头的汗渍，紧接着再次道：严老，我现在考核通过了，接下来是否就能够获得阴阳仙王的传承了？听着苏凡的话语，这时候严老的魂体漂浮而出，露出满意的笑容。这是自然，以我对他的了解，他不是那种会设置几重考核的性子，只会直接就将难度提高，一次性便是筛选出传人。而且方才的考核也的确足够艰难了，同辈之中只怕没几人能够做到。苏凡闻言笑容更甚，可我做到了，严老，我没让你失望。严老露出笑容，开口道：这是自然，毕竟我传你的2门仙法可都是极强的仙王经文，其中天神九变剑诀乃是数十万年前的九霄仙王的本命功法，元神九变更是我从某个上古境的发现的经文。两人对话间，却是压根没想到这一幕幕完全被楚风看在了眼中，特别是严老的魂体现身，更是让楚风第一次看见了其模样。这便是严老吗？这模样似乎有些像是。楚风心头正是思索着。这时候水幕中，苏凡经过短暂的调整，已然是恢复了些力气，开始走向了传送通道。要出来了吗？楚风看向水幕，水幕之中，苏凡赫然已经是朝着出口。见此，楚风也懒得多想，随着心念一动间，便是已经来到了宫殿的王座之上。而也就在这时候，宫殿内部一道传送通道浮现，紧接着一道人影从中走出，正是苏凡。刚是踏入宫殿内部，与楚风第一时间便是看向了王座后方的宝库不同，苏凡第一时间却是被整个恢宏大殿的华贵所吸引了。不过这也怪不得他，两者的眼界格局不同。楚风从小便是被柳无道收为了亲传弟子，而无论是凌云仙宗的主殿，亦或者是天极峰的主殿，比起阴阳仙王的这座仙殿都是丝毫不逊色，见得多了自然也就不会因此而吃惊。而苏凡此刻则是一副惊叹的表情，看向周遭，一时间居然都没有发现楚风居然就在大殿之中。就这般于惊叹之中，视线缓缓移动，终于苏凡的表情骤然间一僵，整个人的瞳孔亦是在此刻睁大了些许，满脸的不可置信之色，身形更是接连的后退了数步，口中更是喃喃道：不可能，这是幻觉，他怎么可能出现在此处？不可能！一阵阵呓语间，苏凡这时候仿佛想到了什么，发出大笑。原来还有一重考核吗？是心灵意志的考核，似乎是想通了这点。苏凡这时候脸色陡然间冷漠了几分，脖颈上青筋毕露。我有无敌意，此番便斩去心魔。大喝声中，苏凡这时候身形一闪间，赫然是主动的朝着楚风发动了攻击。去死！神剑无极，怒剑穿心，接连数十道金色的神剑凝聚，在顷刻间朝着楚风刺去。刷刷刷，剑芒破空，在此刻居然是隐约间有着剑意滋生。剑气、剑势、剑意、剑心、剑修的4大境界，出入炼气境，磨练1、2便可以凌厉催动剑气，但后续的3大境界却是需要足够的感悟方才能够踏入。以神丹境便领悟剑意，哪怕是雏形剑意，苏凡的天赋当得起一句天骄。然而面对着苏凡的袭杀，楚风只是似笑非笑地站在原地，而后就这般一巴掌拍出，星光凌厉汇聚，仿佛星辰轰击般，那一柄柄神剑直接崩碎，并且手掌去势不减，直接将持剑刺来的苏凡一巴掌直接拍飞了出去。砰！巨大的撞击声传来，苏凡身躯被狠狠地拍飞到了一根灿金色的圆柱之上。巨大的撞击力量之下，苏凡整个人如虾米般弓着身子，面色先是涨红，随即一口鲜血
猛地喷出，原本红润的脸色在鲜血喷出后变得苍白了几许，浑身骨折筋断般的疼痛。苏凡抬头看着正一步步朝着自己走来的身影，脸上的表情愈发的扭曲。不，在我意志世界中，我当为无敌。为何？为何？苏凡癫狂怒吼，不甘、愤怒，种种情绪交织。而这时候，楚风终于是戏谑开口道：苏凡，你还没搞清楚状况吗？这不是什么心魔考验，而是本尊就站在你的面前。苏凡表情略微一愣，随即脸上的复杂情绪瞬间消散，取而代之的是一抹惶恐之色。他想起了那日在百花楼，自己如蝼蚁般被捏在手中；他想起了那日在奉天王城，自己被轻易镇压，揭开面具。几乎是瞬间，苏凡的战意便是消散。当看到楚风一步步地向着自己走来之际，苏凡的情绪更是接近崩溃，大吼道：你怎么会在此？不可能，绝对不可能，这难道还是幻境？楚风淡淡一笑，一如在百花楼内那日一般，抬手以灵力演化星辰手臂，将苏凡一把从地上抓起，宛若捏着一只小鸡仔般。而后方才道：到了这时候还不肯正视现实吗？蝼蚁一般的家伙，也不知道你为何敢挑衅于我。不过一切到此为止了。话语间，楚风手掌微微用力，星辰手臂亦是同样的在此刻收紧。身体崩裂般的痛楚让苏凡终于是哀嚎起来，紧接着大喝道：严老，救我！伴随着苏凡的大喝，这时候一股庞然之中却带着几分虚弱的魂力陡然间附着于苏凡之躯。紧接着一道略显苍老的声音在此刻响彻：楚圣子，能否看在老夫的面子上饶苏凡一命？楚风眉头一挑，终于是想起了什么，开口道：魔岩仙王，是你？严老的声音之中略带惊讶。你知道老夫？楚风闻言淡淡一笑道：30余万年前曾于天外天斩杀枭魔王，20余万年前于蛮荒之中搏杀一头仙王级凶兽，拯救北疆一城百姓，10多万年前与阴阳仙王联手，共战4名域外天魔王而不败，直至7万年前突然间销声匿迹。古仙大陆悠悠岁月，除开上古远古时期那些古仙真神外，近古这100万年间有着魔岩仙王这般战绩的存在，可谓屈指可数，晚辈自然有所耳闻。我的师尊也都数次提及过前辈，称未曾见过前辈一面，乃是人生一大憾事。严老闻言，这时候略微唏嘘：都是陈年旧事了，既然你认得老夫，那……严老还待说话，这时候楚风却是摇头道：前辈，实在不是晚辈不给您这个面子，而是苏凡此子背弃宗门，又屡次触犯于我，无论如何我都不可能饶恕他。倒是前辈，您为何非要执意护他？他是前辈血脉传承。严老闻言微微摇头。楚风再次道：那他与前辈有恩在身。严老这时候轻叹道：我与他之关系源自于数年之前。楚风闻言淡淡一笑道：前辈但说无妨，若是这苏凡当真与前辈关系深厚，我也许可以考虑一二。严老闻言这时候缓缓道：事情却是要从当初我之陨落说起了。严老轻叹间开口讲述往事。当初我与阴阳接连的斩杀了数尊天魔王，自然也就成为了天魔一族的眼中钉、肉中刺。那时候的我和阴阳也自信根本不惧一切敌，并且成功的化解了数次天魔族的围。直至最后，我与阴阳再一次深入了天魔界后，走漏了消息，对方出动了9尊天魔王围攻。那一战，我与阴阳即便是绝命拼杀，最终我拼死燃烧仙体，为阴阳寻得一线生机，让他成功逃离了。而后的结果却是阴阳仍旧伤了本源，没有多久便是陨落了。而我则是在那一战燃尽了几乎一切，只余一缕残魂，在机缘巧合之下寄存于一枚古戒之中。严老这时候有些唏嘘道：我这一缕残魂一沉睡便是数万年，甚至于随着时间的推移，我的残魂到了几近消散的地步。直至遇见了苏凡后，我的残魂方才依靠汲取他的灵力，渐渐的恢复了过来。楚风闻言这时候挑眉道：所以前辈便认为他是对你有救命之恩。严老沉声道：这是自然。楚风这时候却是摇头道：非也。前辈所言让我想起了这苏凡的曾经。这苏凡在加入凌云仙宗后，曾经在外门算是天才弟子，但随之的几年，其天赋不在，修为从筑基开始接连倒退至了炼气8重。之所以如此，想必便是前辈汲取其灵力导致的吧。严老闻言微微点头。楚风这时候道：那这就对了。据我所知，在那2-3年时间里，苏凡无比的暴虐，无数次的发怒，显然他对于被前辈吸纳灵力之事也并不知晓，他根本就不想被前辈你吸纳灵力。
换句话来讲，他根本就不想被前辈吸收灵力，所以这件事根本上来讲，不是他苏凡救了前辈，而是前辈你的残魂在进行自救。严老闻言微微一愣，下意识的想要开口，但楚风却是先一步道：前辈，我知道你想说，凡事有因果，无论前因如何，结果都是苏凡让你这一缕残魂续命。如此看待事物完全不够全面。依晚辈看来，前辈吸纳苏凡灵力是因，但后续苏醒后教授这苏凡强大仙法，便是已经了却了这果了，这才是完整的因果关系。至于3年不得修行，这只是过程，是代价。因此前辈已然是了却了因果，苏凡与前辈之间哪里存在着什么救命关系？换成其他人，前辈当时的状态也会汲取其灵力。要非要说关系，只能说这苏凡运气够好，获得了寄存前辈残魂的戒指，而并非是说他刻意寻觅到戒指，想要营救前辈。严老闻言，这时候一时间愣住了，而楚风对此也早有预料，毕竟他所说之话可并非是胡诌，而是确切发生的事情，甚至于在原著当中描述，这苏凡在得知了真相的第一时间，是对严老破口大骂。他相信此刻自己提及此事，严老也会想起当初的情况。果然，严老陷入了良久的沉默，好半晌后方才道：话虽如此。楚风这时候却是打断道：严老，没有什么话虽如此，你与他之间早已经是不存在任何的亏欠。3年不得修行，换来前辈这般的强大仙王传送仙法，此事说出去，我想整个仙宗弟子没有不愿意的。你此刻的不忍，只是与他相处了一段时日罢了。当然，也许这苏凡还承诺了你一些事情，譬如帮你重塑肉身之类的事情，但此事晚辈也可以做，并且就仅凭借前辈曾经乃是对抗御外天魔的功绩，前辈更是不需要任何的报酬。而且最关键的是，前辈你念及旧情，他苏凡却不一定。严老微微蹙眉，而这时候楚风再次道：不信，前辈容我试试便知。话毕，不等严老答应，楚风便是直接解除了两人间的灵力屏障。这是在他与严老开始对话后便是已经布下的，毕竟他可不希望和严老的对话过程之中，苏凡搁那乱叫。此刻随着屏障消除，苏凡仍旧是被星辰之手捏在半空，动弹不得，而其身躯此刻更是宛若一个满是裂缝的瓷器一般，时刻渗血。看着屏障消散，苏凡这时候费力地抬起头，挤出笑容开口道：楚风，放过我，我保证绝不会再和你作对。听闻苏凡的话语，楚风这时候淡漠一笑：放过你可以，把你手中的黑戒交出来。听到这话，苏凡微微一愣，而这时候楚风则是继续道：你也可以选择不交，但机会只有一次，我不会给你第二次选择的机会。你应该庆幸，你戒中老者乃是我楚风敬仰的一位前辈，否则你今日必死无疑。听到这话，苏凡浑身一颤，紧接着几乎是不假思索的道：我交，我交。话语间，他费力地摘下右手食指上的黑色戒指，边摘还边是对着不远处的严老魂体道：严老，抱歉了，您常说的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我不能在此死去。而且楚风圣子也说了，他万分敬仰于您，肯定不会对你不利，只能说你我两人无缘了。听着苏凡的话语，严老的魂体都是一阵颤动，嘴唇一阵颤动，却是什么话也说不出来。直至楚风接过了黑戒，轻声道：严老，您先进去休息吧。严老闻言没再迟疑，身形一闪间便是没入了黑戒之中。而这时候苏凡露出一抹谄媚笑容：楚风圣子，按照约定，您可以放过我了吧？楚风这时候淡淡一笑，下一刻星辰灵力演化的手臂在此刻骤然间消散，而苏凡也是猛地从半空之中坠下。与此同时，一道系统提示音亦是在楚风脑海里响彻：丁，宿主截断天命之子气运根基，天命之子气运大幅度下降。丁，天命之子气运已跌落至青色等级，气运消散，天命不在。丁，宿主获得奖励天命点1500。丁，宿主积攒天命点数量已达标，系统商城开启。听着提示音，楚风的嘴角微微上扬，他从这系统提示音之中察觉到了与之前不同寻常之处，那便是这次截取的赫然乃是苏凡的气运根基，甚至于在后续的提示之中更是显示气运消散，天命不在。这是否意味着即便是现在苏凡能够活着离开，未来也将不再是天命之子了？若是的话，这就很有意思了，因为这意味着每个天命之子是不是都有着一个所谓的气运根基存在？这气运根基似乎就是天命之子最为依赖、最为重要的一件物品。楚风心头有所猜测，不过也就在这时候，
似乎是感知到了楚风心底所想。这时候，一缕讯息浮现在其脑海里：天命之子，一分等级。初等天命之子，崛起之路与外物息息相关；中等天命之子，外物融于己身，更难以剥夺；上等天命之子，超强的天赋与意志力、气运归于自身。随着系统的讯息涌入，楚风瞬间明悟了，这苏凡看样子只是属于最初等的天命之子而已，而中等天命之子可能就是那些所谓拥有至尊骨、神王体，亦或者是类似于自身仙骨一般的存在。至于最上等的，按照系统的说法，那就是纯纯的自身悟性天赋拉满那种，而且意志力极强，百折不挠，的确是属于最难处理那一类。也不知道解决掉苏凡后，还会不会遇见其他天命之子。楚风这时候眉头微微一挑，这时候楚风突然间意识到了极其重要的一点，若是再出现新的天命之子，自己在剧情上的优势岂不是荡然无存了？毕竟前世的那本小说里，苏凡可是主角，自己能够洞悉其大部分行为，自然而然地占据着极大的优势。但若是苏凡没了，换成新的天命之子的话，想到这里，楚风这时候却是笑了。他自然不可能惧怕，毕竟在解决掉苏凡后，他将获得的提升也是极其夸张的。阴阳仙王的传承，颜老的归顺，以及开启的系统商城，加上记忆里自己那隐藏极好的爹妈背景，只要自己不像是原著里那样又是舔狗又是脑子被门夹了，楚风想不到自己哪里存在着劣势，只要不是劣势，无非也就是博弈罢了。接下来方才有意思些啊，心头想着。这时候苏凡也已经挣扎着从地上爬起，随即心有余悸地看了楚风一眼后，便是打算离去。不过也就在此刻，楚风冷冰冰的声音响彻：我有说过让你走吗？听到楚风突然间响彻的话语，苏凡整个人浑身一僵，随即缓缓地扭头开口道：楚圣子，您不是说了绕我一命吗？楚风这时候咧嘴一笑：我自不会食言，所以钱宇交给你了。话语落下，虚空顶之中，花钱宇的身影骤然间浮现。公子。花钱宇微微的躬身，随即目光冷冰冰地看向了苏凡，紧接着没有任何迟疑的直接持剑便是向着苏凡杀去。别看花钱宇容貌绝美，出尘如谪仙般，但能够修行至神丹境，并且成为百花楼的圣女，其自然也不会是什么绣花枕头，而是一朵刺人的玫瑰。若是全盛时期，苏凡自然能够轻易击败花钱宇，但现在其浑身骨骼几乎都是破碎，浑身的经脉也都破损崩裂，光是身躯都已经宛若即将破碎的瓷器一般，能够挪动身躯就已经是极限了。这时候别说是花钱宇了，即便是一名筑基、一名炼气修者，都是能够将其解决。只是刹那间，苏凡便是瞳孔瞪大，头颅高高的飞起，与身躯彻底的脱离。而此刻的苏凡并没有应变，更没有新的元神之躯，伴随着尸首分离，其最后的生命气息亦是在此刻渐渐的消散。而提示音也在此刻响起：叮，恭喜宿主彻底抹杀天命之子苏凡，获得奖励极品仙地器万界神域。叮，恭喜宿主获得天命点3000。叮，击杀天命之子苏凡，宿主即将与新的天命之子产生交汇。新的天命之子，凌云仙宗第一圣子萧凌云。听着提示音，楚风先是略微的惊喜，紧接着在听到后续的消息后，眉头微微一皱。萧凌云这个角色在原著之子没有提及，但记忆里却是有着此人的讯息。杨吉峰当代圣子，亦是珠峰候补圣子之中第一位突破至化神，成为圣子的存在，由此也被称之为第一圣子。这家伙80年前就已经突破至化神了，而且天赋似乎也极其夸张，似乎是什么大日神体，修行的亦是上古仙经大日灭世仙经。据说其在因变巅峰就曾经搏杀过一尊化神的火凤，汲取其精血突破化神，曾一度被传为仙宗历代最强圣子。直至这最近几十年几乎没了音讯，这才渐渐不被人提起。下个天命之子居然是他吗？楚风这时候轻声喃喃，而这时候花钱宇已经是再次回到了楚风身旁，小声道：公子，那苏凡已经被钱宇诛杀。闻言，楚风回神，不再去思考此事，毕竟当务之急还是先盘点一番此番的收益，并且将这些收益尽数归于自身，提升实力才是关键。当即也就道：不错。话语间，这时候楚风取出了一些灵石以及九阴九阳两侧仙晶，开口道：接下来你也拿些灵石去修炼吧。与此同时，界域通道处一道人影从中走出，界域通道
连接着古仙大陆与天外天。五大仙宗各有属于自己的一条通道存在，毕竟除开大成期以上的修者能够自行撕裂界域屏障前往天外之地外，其他的修者还是只能依靠着通道传送前往的。而此刻凌云仙宗的界域通道，一道身影从中缓缓浮现，瞬间镇守于此的执法堂弟子便是有所反应。当看到来者的面貌后，当即守卫的这2名弟子便是微微躬身道：“见过李奇圣子，还请圣子出示令牌。”听到这话，青年也没废话，直接抬手，一枚印着星形印记的灿金色令牌便是浮现而出。接过令牌，2名守卫弟子进行了一番检测后微微颔首，而后恭敬地将令牌递还了过去。李奇接过令牌，这时候淡淡道：“如今宗门是哪位在当值？”其中一名弟子闻言应道：“圣子大人，如今当值的乃是大长老。”听到这话，李奇的脸色微冷，怪不得如此肆无忌惮。不过楚风，你的好日子也该到头了。心底冷哼一声间，下一刻其身形便是化为了一缕雷霆，消散在了通道之中。阴阳仙宫内，楚风看着依偎在自己怀中，眼角还带着些许泪痕的花浅雨，柔声开口：“还痛吗？”花浅雨这时候脸颊一红，小声道：“公子，其实早就不痛了，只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有些控制不住眼泪。”楚风闻言微微一愣，随即咧嘴一笑道：“既然如此，那再来运转一轮功法。”花浅雨羞涩，但还是点了点头。足足1个时辰后，楚风盘膝而坐，在其身上阴阳交汇，胸口之处一缕骄阳般的印记在此刻渐渐的凝形，而在后背则是有着一轮满月印记浮现而出。9阴与9阳仙经凝聚的阴阳印记，能够存储烈阳与寒月之力，等同于是一个能量存储库，对比同阶，能量几乎要多出数倍，并且阴阳印记本身还是一种强大的仙法神通，可以将其单独释放而出进行攻击。当然除此之外，最大的好处还在于阴阳交汇，采阴补阳，取阳强阴，交合修炼之中，于双方都大有裨益。可以说若是作为一门主修功法，也许阴阳仙经有着诸多不足之处，但作为辅修功法，这2门仙经却是极其不错。并且最关键的是，此刻随着仙法入门，楚风更是发现自己的极星天王诀居然能够与之形成联动，心头正是惊骇间。这时候系统一道提示音响起：“叮，检测到宿主修行功法可进行融合，是否消耗3000天命点完成融合？”听着提示音，楚风微微一愣，随即倒吸一口凉气。这么贵的吗？这消耗属实是让楚风都有些心疼。斩杀苏凡所获得的天命点奖励也不过才3000点而已啊。不过也仅仅只是心头感慨一番后，楚风便是做出了决定。毕竟一个修者强大的根本，除开自身的天赋根骨外，最重要的便是功法了。同阶之下，修行更强功法者几乎可以轻易碾压低等功法者。功法的强大提升可是方方面面的，灵力强度、精粹度以及其中可能附带的各类仙术。融合吧。随着做出决定，这时候楚风的眼前浮现出了一个巨大虚幻的熔炉，熔炉上浮现着神纹，虽然看不懂，但脑海里却是浮现出了其含义。大道熔炉。紧接着楚风看到自己的体内3道光团居然就这般没入了熔炉之中。下一刻熔炉转动，不过并没有持续太久，随着熔炉停止转动，系统的提示音再次浮现：融合成功，恭喜获得帝尊级功法寰宇星神诀。随着提示音浮现，这时候那没人熔炉的光团再次投射进入到了楚风体内。下一刻楚风便是感觉到自己的体内原本的星辰灵力在此刻发生了巨变，变得更为凝练，更为霸道。同时楚风感觉到原本自己的身躯只是在汲取寰宇之中的星辰之力，然而现在却是仿佛整个无尽寰宇的力量都能够汲取为之所用。同时原本9阴与9阳仙经的效果也依然保留着，只不过楚风内视自身，发现自己的2个腰子一如满月，一如骄阳，有些意思啊。楚风目光微眯，他感觉自己的实力起码比起之前提升了数倍有余。抬手，手中浮现出了蜕变后的灵力，斑驳色彩之中又带着一缕漆黑，仿佛当真是寰宇星空接在手中。星空灵力，亦或者寰宇之力。光是这番蜕变也不枉费花费了足足3000天命点，而且这帝尊级功法又是什么级别？楚风喃喃开口。于他所知，古仙大陆的功法从最开始的天地玄黄4阶开始，再往后便是仙经，唯有真仙强者
方可创造。之后便是仙王法、仙帝法，就哪怕是一些禁地之中的上古经文，事实上也只是上古时代的仙王法或者仙帝法。按照楚风的估计，之前的极星天王诀便是上古的仙帝法门，但帝尊级即便是原著之中都未曾提及。心头轻叹一番，楚风也不再去多想，反正变强就是好事，与其纠结这些，继续查探其他的收益方才是正事。目光先是扫向一旁已经沉沉睡去的花前雨，这时候楚风从空间戒指之中再次取出了几件物品，其中一座漆黑的晶体最是让楚风感兴趣，而这件物体正是击杀苏凡后获得的极品仙帝器万界神玉。作为系统的奖励物品，其与虚空鼎一般，在获得的同时便是已经被楚风完全的炼化，因而也是知道了其效果。但正是因此，楚风方才无比的感兴趣，因为这件仙帝器的说明赫然乃是万玉仙帝曾经的本命仙帝器，其内关押着无数凶物。关押着无数凶物，什么个意思？楚风把玩着手中的黑色晶体，下一刻其身形便是消失在了阴阳仙宫之中，再次出现之际便是已经在了一座巨大的监牢之中。而作为这座监牢的掌控者，楚风能够清晰地感知到，这里面一共有着足足33尊牢狱，不过其中有关押着生灵的则是只有那么9座监牢。身形一闪，一座牢狱之前有着古朴的名牌刻画在牢门前，黑煞仙王，于心沉海镇压，仙王后期实力，主修黑煞魔功。看着名牌上的讯息，楚风这时候意念一动间便是进入到了该监牢之内。监牢内部并非是想象之中阴暗逼仄的狭小空间，反倒是宛若一界般大的离谱。山水间，一座黑色水潭前，一间木屋，一名老者于潭边垂钓。随着楚风的出现，这时候一道温和声音在此刻响起：万玉仙帝呢？你是他的何人？子嗣传人。老者这时候站起身来，笑眯眯地看向楚风，满脸的慈祥。楚风闻言正是准备回话，然而下一刻老者的身形骤然间消散在了原地，紧接着刹那间便是出现在了楚风的面前，抬手间便是一把捏向了楚风的脖颈。瞬间滔天的魔焰将周遭的一切都倾覆，原本的山水、房屋、水潭在刹那间毁灭，一切的一切都发生在眨眼之间。楚风甚至于都未曾反应过来，直至一道淡淡的神光浮现，将老者的攻击挡下。这时候楚风方才回神，看着早已经没了任何慈祥表情，而是变得癫狂无比的老者，楚风的心底有些后怕。若非他是完全炼化这尊仙帝器，使得其具备着护主特性，只怕就方才那一瞬间自己便是生死道消。天大的修为差距之下，任何的底蕴功法都无法弥补。好在略微的惊骇之后，楚风这时候终于是意识到发生了什么，面色当即一沉，随即冷哼一声：朕。刹那间，天地间一根根漆黑的锁链凭空浮现，老者的手脚、躯干之上正连接着这些锁链。随着楚风话语落下，这些锁链瞬间收缩，将老者硬生生地拉扯的整个身躯往后飞速退去，直至其身躯彻底的被捆缚固定在一根黑色的圆柱之上后，老者依然是在疯狂地挣扎着，眼眸通红，破口大骂。看着眼前的这一幕，楚风眉头微皱，心底大概的也有所猜测，估摸着是被关押的时间太久，心态已经几乎崩溃。前辈，你先冷静冷静吧。话语落下，这时候楚风抬手，唰，一根根锁链瞬间消散，隐匿无形，而整个监牢空间内也再次恢复之前的模样。至于楚风，则是身影消散，离开了监牢。看着楚风消失的地方，老者目光之中仍旧闪烁着疯狂之色，随即更是仰天大笑起来。冷静冷静，47万年，在这片小小的天地之中被困47万年，我如何冷静？万玉，我 Triple X 从第一间监牢之中走出。楚风这时候又是接连的前往了后面的几座监牢：明月魔王、星辰仙王、重山魔雄、血域仙姬、玉兰妖王、赤瞳仙王，加上第一座牢狱的黑煞仙王。前面的7座监牢之中，每一个关押者皆是仙王级实力，并且无一例外的每一个都处于一种情绪颇为癫狂的状态。一路走动间，这时候倒数第2尊监牢前，楚风看向了名牌上的讯息：剑帝于天河中镇压，仙帝初期实力。看着名牌上的讯息，楚风的心头微微震撼，居然连仙帝都有镇压。仙帝啊，放在古仙大陆，那绝对是妥妥的万古巨头，即便是5大仙宗之中，可能也就那么个位数的仙帝，甚至于
有没有，那都是个问题。心头震撼间，这时候楚风深吸口气，身形亦是再次进入了监牢之中。而这一座监牢内，同样是无比宽阔，一座宫殿映入楚风眼帘。对此，楚风也并不意外，因为这些被关押者在楚风方才查探下来，还是属于相对自由的状态，而其所处的监牢空间也会根据每一尊关押者的不同，有着不同的场景呈现。如黑煞仙王便是山水之间一栋木屋，也有显化出山岭、显化出冰天雪地的场景。目光正是看向前方的宫殿，楚风能够感知到这座监牢之中的被关押者正是位于监牢之中。然而也就是那么一瞬，宫殿之中的感知却是消散了。还未反应过来之际，楚风便是感觉到自己的肩膀上一只手掌落下，同时一道平静的声音响起：仙气自主护主，果然这监牢换主人了。不过没想到居然是你这么一个小家伙。阴变期，有些意思，区区阴变居然能炼化仙地气。楚风这时候方才回头看向出现在身后的一名黑袍青年，下意识地后退了数步。青年这时候倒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反应，只是道：放心，你既是已经炼化了此气，我便伤不到你。小辈，你是万玉的何人？楚风看着眼前的青年，没有回答问题，而是狐疑道：你看起来还算稳定，但不会突然间发疯吧？听着楚风的话语，青年轻笑道：看样子前面关押的那些家伙都有些憋疯了，不过你放心，我乃剑修，剑心通明，区区100万年的关押还不至于逼疯我。楚风闻言半信半疑，毕竟之前也有那些看起来很稳定的家伙，结果突然间发飙的。不过既然对方这么说了，楚风这时候也应道：我并不知晓什么万玉仙帝，不过他的本命地气既然在我这里，想来他应该是陨落了吧。青年闻言微微眯眼，随即道：这样吗？一阵沉吟后，这时候青年看向楚风开口道：既然你回答了我一个问题，那接下来我也便回答你一个问题，有什么想说的便说吧。看着眼前的黑袍青年，楚风略微的思索后开口询问道：前辈，我想知道这件地气的效果难道仅仅只是作为一座牢狱吗？这是楚风心底最大的疑惑，因为是系统出品的缘故，他的确是在第一时间便是完全没炼化了这件地气，但完美炼化不代表完美掌控，毕竟这可是一件仙地气，以目前仅仅阴变的实力根本没办法将其催动。就目前看来，这件仙地气似乎仅仅只是关押所用。听着楚风的话语，剑帝这时候淡淡一笑：难道你感觉还不够吗？33处独立空间，每一处空间皆是有着一个小世界大小，并且附带着强大的封禁、镇压法阵，甚至于连仙帝强者都无法从中脱离。别的不说，能够镇压仙帝的铭文法阵，那价值便难以估量。当然，也正如你所说，这件地气显然并非只是监牢那么简单。若是可以全力催动地气，便是会发现，其实这件地气真正的强大之处在于领域，展开万界牢狱，将敌人囊括其中，调动地气上的铭文，名为秩序神链，也就是封锁镇压我等的那些黑链。无尽黑链封锁天地，仙帝都难以逃脱。当初的我便是因此被镇压于此。楚风闻言微微合手，而后再次道：那剑帝前辈，我想问问，我能够让这些被关押者为我所用吗？剑帝眯眼，这已经是第2个问题了。不过我心情不错，倒是可以回答你。可以是可以，但很难。曾经的万玉仙帝的确是会与一些人达成协议，但那是万玉仙帝，而你……剑帝淡淡一笑道：你确定你能够催动那道铭文法阵？楚风一愣，而剑帝这时候继续道：这件地气3大核心铭文分别为秩序锁链、黑域空间、界域之池，其中秩序锁链与黑域空间形成是万界牢狱，可形成领域，而界域之池则是关押我等的钥匙，总共又分为33处刺激铭文。你现在能催动哪怕是最弱的一枚刺激铭文？楚风没回话，而是这时候仔细地沉静下心神。很快便是在感知之中察觉到了眼前的这座牢狱地气上方密布着成千上万的各类铭文，而其中3处铭文最为闪耀夺目，显然便是这件地气的核心铭文所在。然后楚风尝试着以自身的灵力去催动，然而却是发现自己已经算是同阶之中海量的灵力灌入其中后，根本没有丝毫的效果，仿佛泥牛入海一般。而其中的一处铭文也正如剑帝所言，是由额外33处刺激铭文构成，其中有6处稍大，27处稍小，但即便是最小的那一道铭文也难以催动。回神，这时候剑帝好整以暇道：你才阴变期，虽然不知道
你是如何炼化的这地气，但炼化不代表能够完美掌控。这可是地气，即便是仙王也才能发挥其10之3/4的能力。你目前大概率也就能够使用这件地气最粗浅的一些能力，譬如进出之类的。也许你到大成期可以催动戒欲支持其中的一些刺激铭文，届时你才有与被关押者谈判的可能。毕竟那时候你才能够决定是否释放关押，而现在为之尚早。当然，你拿着牢狱拿来砸人还是不错的，起码普通的仙王气都砸不过这玩意。听着剑帝的话，楚风顿感无语。不过他倒也理解这种情况，地气哪里是那么好使用的，甚至于如果不是系统，他连炼化的可能性都没有。哪怕是虚空鼎，其实就目前而言他都没有完全掌控，只是将其当做一个庇护之所。虚空鼎真正的能力可是能够穿梭虚空吞噬虚空的，也该提升下自己的实力了。楚风这时候选择了从地气之中退出，至于最后一处牢狱，他并没有选择前去，因为按照剑帝所言，那最后一处牢狱关押着的家伙名为九幽魔龙，性格很是暴虐张狂，就连当初的万域仙帝进去都是讨不了几分好，索性也就懒得前去了。再次回到阴阳仙宫之中，这时候楚风略微的沉凝后，看向了自己的天命点，在功法融合后，当前还剩余的点数为2000点。而这时候楚风的心念意识一动，打开商城，下一刻一个虚幻的图册符现在眼前，目光看向图册，楚风的表情当即微微一愣。天元混沌诀，天地级功法，售价99万天命点。大荒无剑经，天地术法，售价88万天命点。看着这高昂的价格，楚风瞬间无语了，赶忙往后翻页。而随着翻页，这时候楚风倒是发现了一个有用的讯息，那便是在仙帝法的后续成就仙帝之位后，后续的级别强弱为普通帝级、帝君级、帝尊级、天帝级，即刚突破仙帝应当便是普通帝级，但再往后还有帝君、帝尊以及天帝，所以我目前的功法乃是帝尊级。楚风喃喃间看向帝尊级的功法，价格为数万至10余万天命点不等，甚至于他还看到了极星天王诀，乃是一门顶尖的帝君功法，若是购买价格需要足足9800天命点。这么说，融合花费的3000还真是赚大了，总体价值起码翻了数倍。楚风心头想着，继续往图册的后面看去。很快，仙帝级的物品看完，直至仙王级一栏，他终于是看到了自己想要的物品：赤龙精血800天命点，雷龙精血900天命点，各类真龙的精血价格在500至1000不等。先购置一种吧。楚风心头琢磨片刻后，决定先选择一种精血，将圣皇诀入门再说。至于剩下的天命点，楚风则是决定用来提升自己的境界修为。阴阳仙宫内，楚风取出之前存入包裹内的灵石，喃喃道：先突破一番境界吧。阴变2重的修为在他这个年龄的确是不弱，甚至于强的可怕，但接下来要应对的天命之子却不是苏凡那种才刚刚气运加深的类型，而是一尊已经修炼100年，实力早已经突破至化神的存在。目光看向眼前堆积如山的灵石，楚风这时候毫不迟疑地选择了直接利用天命点加速炼化这些灵石。很快，伴随着眼前成片的灵石化为齑粉，楚风体内已然是蜕变为了一片星海般的丹田中，一尊盘膝而坐，位于星海中心黑洞寂静之处的婴孩气息接连的攀升。同样，丹田的星海也在疯狂的扩张，一枚枚星辰，一颗颗骄阳，一轮轮弯月自星海之中诞生。婴孩盘膝处的黑洞更是疯狂地吞吸着无尽的灵力。阴变3重，阴变4重，阴变5重。在天命点加速炼化的情况下，灵石的消耗速度是以亿为单位，一座座灵石山被直接吞没，直至阴阳仙王留下的23亿灵石皆是在此刻被吞没后，楚风的修为停滞在了阴变6重。倒是天命点消耗是比起想象之中要少，仅仅只花费了600点而已。不过这也正常，毕竟帝尊级的功法炼化灵石的速度本身就堪称惊人，这也是高阶功法的强大之处。越是高阶的功法，不仅仅吞吐天地灵力会变多，同时炼化灵石、宝药这些的速度也会加快。而加速炼化本身也看楚风自身的炼化速度，他本身炼化的够快，加速后很快就炼化完毕了全部灵石，自然消耗的天命点也就不多。不过感受着此刻自身的境界，楚风却是喃喃道：不够，这完全不够。这般的实力让楚风毫无安全感可言。毕竟
萧凌云可是在80年前便是晋升化神，数十年下来，其实力达到了什么层次，难以估量。并且最关键的是，自己可是反派啊，气运值低的可怜。面对着这些开挂的天命之子，境界若是不碾压，都没有安全感可言。更何况现在还差距这么大，必须要提升到化神。喃喃间，楚风取出了6枚仙晶，心头盘算着要不要炼化这仙晶，但他心底没底。仙晶蕴含的乃是仙力，比起灵力更为高等，也更为强大。一缕仙力比起100缕灵力都要更为强大。正常情况下，唯有度过仙劫，凝聚仙体后，方才能够承受仙力。不过，也就在这时候，系统提示音响起，检测到宿主体魄符合炼化仙晶需求，强行炼化1枚仙晶需消耗100天命点。听着提示音，楚风咧嘴一笑，当即便是直接选择了炼化。下一刻，手中的1枚仙晶开始渐渐的消弭。不过其消弭的速度自然是极慢，不像是灵石一般，几乎是按照立方米的体积来消散的。眼前的仙晶仅仅只是从一角开始渐渐消散，然而就是这么一丝丝的区域消散，涌入体内的那一缕仙力，便是让楚风发出一声闷哼。他清晰地感觉到自己的体内在狂暴的仙力肆虐下开始接连的崩坏，特别是经络更是难以承受仙力的肆虐。若是说之前体内的一缕灵力是如水一般在经络里流动，那么此刻这些仙力便是宛若金水，更为沉重，更为凝实。之前能够轻易承载灵力流动的经络，此刻无比脆弱。好在这时候星辰不灭体开始急速修复创伤，并且这些仙力虽然能够破坏经络，但对于星辰仙骨却是没有办法撼动。一次次的修复，一次次的吸收，楚风的修为在这时候终于再次开始突破。终于当仙晶消弭殆尽，楚风的修为来到了阴变7重，紧接着没有停歇，持续的炼化。第2枚、第3枚，当6枚仙晶都在此刻炼化完毕后，楚风的丹田之中原本盘膝而坐与楚风相似的那一尊婴孩彻底的完成了蜕变，化为了与楚风一般的模样。化神，元婴演化为真灵，丹田内的元婴将不再如阴变期那般脆弱，反倒是能具备着超强的战力，宛若身外化身一般。真灵可替代本体作战，亦可与本体同时出击，战力成倍增长。真身不死，真灵不灭，可以无限制的利用灵力将其复活，这便是化神的巨大提升。而下一步便是要将真灵淬炼到极致，最终与本体彻底融合，便是合体修饰。不过随着此刻突破化神，让楚风没想到的是，自己丹田之中的真灵居然是陡然间将星河丹田之中的万千星辰、日月皆是吸收。紧接着其周身上下被一套红蓝相交的甲胄覆盖，手中更是凝聚出了一柄战斧，背后则是背负着星河之剑。脑海里在此刻浮现出名物：环宇战甲、星空战斧、星河之剑，这些皆是功法演化之物，与当初极星神鹰诞生后诞生的星辰剑一样。不过此刻诞生的演化物数量更多且更为强大，这些演化之物真灵可用，本体亦是可用，其强度更是相当于极品灵气，并且会随着修为提升而持续提升。最关键的是，这3件演化灵物完全契合自身，能够发挥的威能甚至于不逊色于下品仙气，而且是那种能够完全掌握的仙气，而不是仅仅炼化，连10之1、2能力都发挥不出的仙气。不愧是帝尊功法啊！楚风心底感慨。不过下一刻他的眉头便是一挑，又来了。喃喃之间，楚风的身形消散在了阴阳仙宫，紧接着便是来到了水火玄坛之外，身形更是瞬息冲天而起。万象山脉的天穹之上，一缕缕的浓厚乌云覆盖，恐怖的杀伐毁灭之力于云朵之中凝聚，赫然正是天劫。而楚风这时候的身后亦是显化出了一片无尽星海，其真灵化身盘踞星海之中，若是有强者在此，必然能够认出这赫然乃是异象天城。万象山脉之中，大片乌云笼罩间，轰鸣的雷霆声音响彻天际，一条条雷蛇、雷龙在云层间涌动，恐怖的劫杀气息传遍四周。水火玄坛上，楚风仰头看向天穹，在其身后星河异象生成间，他已然明悟这异象名为星河运神明。而异象的诞生意味着的是他凝聚的真灵引起大道共鸣，是无比强大的象征。其中最直观的好处便是根据异象反馈讯息，这尊异象将具备着自主汲取环宇星河能力，不停变强的能力。而普通的真灵只是元婴的演化体，其提升只会随着本体提升而提升。简单来讲，即便是楚风此刻不再突破，停留化神100年，也许他自身实力不会提升，
但异象天成之下的这尊星河真灵却是会持续的变强。不过，相较于真灵异象的诞生，此刻当务之急要面对的还是天穹之上的雷劫。面对雷劫，楚风此刻的心情很淡定，毕竟在突破阴变之际，他已然是面对过一次雷劫。虽然这一次的雷劫比起突破阴变时的要更为恐怖，威能更强，但同样，自己也早已经今非昔比。而也就在这时候，提示音响彻，同时楚风的眼前再次浮现出了3个选项。选项1，逆天进取，击碎雷劫，奖励仙气虚空塔。选项2，以气御雷，以虚空顶御劫，奖励虚空顶进阶。选项3，雷劫断体，以身扛雷，奖励未知奖励。看着眼前的3个选项，楚风这次的眉头却是一挑，因为这次的3个选项都极其不错。第一个选项更是当初选项的进阶版，第二个选项则是对法宝有着增益，但只是心头迟疑一瞬后，楚风便是做出了抉择，正是第3个选择。原因也很简单，一来未知的吸引力是巨大的，二来则是楚风打算借助天雷稳固一番刚突破的修为。他的根基虽然打得极其牢靠，但毕竟在如此短的时间内直接跨越了一个大境界，总体来讲还是有些虚浮的。而有了抉择，楚风此刻目光灼灼看向天穹间，天穹上翻滚的天雷已然是逐步的凝形。片刻的等待后，最终这些翻滚的雷霆居然汇聚为了人形。100米高的雷霆巨人，雷龙缠绕其身，手中抓着雷霆长矛，仿佛雷神降世。终于，天穹之上的雷神一挥臂膀，一道紫黑色如水缸粗细的雷霆轰然间向着楚风劈来。面对着雷霆，楚风这时候目光之中无比平静，居然是迎着这道雷霆踏天而上，没有施展任何的术法进行对抗，而是任由雷霆入体。滋滋滋，雷光没入体内，恐怖的破坏之力疯狂地破坏身躯。只是刹那，楚风的肉身便是漆黑一片，浑身的血肉都被劈开，露出了内里灼灼生辉的星辰仙骨。不过只是刹那，在星辰不灭体的作用下，浑身的灵力调动，飞速的修复肉身。然而天穹上雷光再次落下，这一次雷霆化为了一柄长剑，直刺而下。唰，胸腔被破开一个大洞，血液喷涌而出，无数的雷霆之力再次肆虐肉身。给我凝！化为血人的楚风眼中没有丝毫的恐惧之色，调动体内灵力加速修复肉身的同时，再次踏空而行，仿佛是受到了挑衅。天空中那尊显化的雷神发出震怒咆哮，轰隆隆，恐怖的雷鸣震荡天地。面对着这般的天怒，楚风这时候却是再次跨出一步，汹涌的雷光在顷刻间覆盖而下。这一次的雷霆汹涌澎湃到了极致，雷光之下，楚风的身躯在顷刻间肉身彻底消磨，仅剩下了一具仙骨。仙骨丹田位置的星河之中，此刻都是雷光肆虐。其凝聚的真灵与楚风有着相同遭遇，一道道的雷霆进入丹田后，同样真灵进行着一次次的轰击。虽然大部分的雷霆都是被其盘坐之处的黑洞吸收，但更多的雷霆正在肆虐星河丹田，将其中的星辰日月劈碎。星光不灭，血肉重生。楚风低沉的咆哮声在此刻响彻，伴随着咆哮，无数的星光洒落，顷刻间白骨之躯再次凝结血肉，并且这每一缕的血肉都有着雷光闪烁。随着身躯再次修复，楚风没有被方才的一幕吓到，而是毫不迟疑的再次一步跨出。这一步跨出后，楚风已然是来到了雷霆巨人的身前，与之同样位于劫云之中。而后嘴角微微上扬间，楚风再次踏出一步，这一步赫然是直接进入了雷霆巨人的体内。刹那间，万雷临身，楚风已经记不得自己多少次身躯修复，也记不得自己多少次仅只剩下一具星辰仙骨，甚至于连星河丹田都无数次的濒临破碎。到了后来，一切的一切已然化为了本能。直至再次清醒，楚风发现那恐怖的雷劫已然是对自己没有多少威胁了。与此同时，系统提示音意识响彻，叮，完成第3选项，恭喜获得天雷奥义，小成，恭喜获得不灭星辰体，小成，恭喜获得天雷之力。接连的提示音下，楚风回过神来，第一时间他便是感受到了力量，无穷无尽的力量。比起雷劫之前，起码提升了数倍不止的力量，这股力量庞然到他难以想象。同时，
楚风还察觉到自己的身躯同样强韧了数倍不止。再看向丹田之中，原本的星海丹田如今恢复如初的同时，却是时刻有着一道道的雷光在其中闪烁。其中真灵所盘坐的那处黑洞之中，更是有着一条雷龙在其中遨游。同样包括身体内肌肉、筋骨，乃至于那流淌着的灵力之中，都滋滋有着电芒流窜。而且我居然率先掌握了雷之奥义，这是楚风完全没想到的。本来按照正常情况下，他此刻应该是从自身功法之中去领悟星辰法则、阴阳法则才对。天空中劫云消散，落地的楚风脸上布满惊喜之色，因为他发现自己理解错了，自己领悟的并非是雷之奥义，而是天雷奥义。这两者区别是极大的，雷之奥义只是中等奥义级别，天雷奥义虽然也是中等奥义级别，甚至于理论上也属于雷之奥义的其中一种，但其上限却是极高。因为天雷、天火、玄冰三则奥义乃是天劫的构成，若是能够将这三则奥义领悟并且融合一体，是能有几率领悟顶尖级别的天劫奥义的。天劫一旦掌握，我即是天劫，战斗时候可发动天劫攻击，而天劫乃是受到大道之力加成，威力可想而知。当然这难度肯定是极高，而且要真正的做到我即是天劫，光是奥义的等阶肯定是不够的，起码要晋升至法则等级，甚至于规则等阶，但起码上限在这儿摆着。心头感慨间，这时候楚风也是试验了一番突破后战力。首先在肉身之力上便是恐怖绝伦，在不动用体内灵力的情况下，单凭肉身爆发的急速便是突破了阴障，踏水无痕，甚至于能够短暂的以急速踏空而行。力量方面更是一拳之下便是将一座山岳直接轰得崩碎，朝着大地轰击，除开留下巨大的深坑外，崩裂的缝隙更是蔓延到千米外。按照楚风的估计，自己如今的实力单凭借肉身就可以将之前的血煞活生生打死，若是调动灵力再搭配其他的法术，一般的合体境都能够硬生生打爆，而且还有提升。楚风这时候自然是没忘记自身还有圣皇诀可以修炼，同时回到宗门后，一些花朵也已然可以采摘了，这些都是底蕴，如今的实力还未曾达到极限。果然干掉一个天命之子，获得的提升太大了。楚风感慨间，身形已经是消失在了原地，进入了阴阳仙宫之中。极剑仙宗宗主大殿内，一道道虚幻的身影各自悬于一柄柄巨剑之上。剑阁会议现在召开，一道苍老的声音在此刻响彻，而随着其话语落下，其中一道青袍虚幻身影冷声开口：这还有何好说的？凌云仙宗既然要战，那便和他们战，真当我等怕他们不成？但随着其话语落下，一名美妇身影却是摇头道：不可，此番之战本身便是剑痴出手过重，杀了那姬玄，我们本就理亏。青袍虚影冷哼：福地洞天内争夺奇珍异宝，本就难免争斗，那姬玄达到真仙100万年，自己技不如人，被不小心斩杀，能怪剑痴？再说了，难不成将剑痴交出去？剑痴可是下一代的候补掌门之一，代表着的是我宗的脸面。美妇身影蹙眉道：这倒也是，但直接强硬开战也绝非可取之道，特别是最近100年天外天的邪魔愈发的活跃，若是在此刻两宗大战于大局不利。青袍老者有些暴躁道：那待如何？让凌云仙宗的那群家伙蹬鼻子上脸，而且他们提出的条件哪一个能够接受？争论不休。与当初凌云仙宗的内阁会议一般，此刻极剑仙宗的剑阁会议亦是如此。眼看着众人争吵的愈发剧烈，这时候最初那道苍老的声音响起：行了，此事我会去与那柳无道商权，若是谈不妥的话，那便开战吧。话语落下，位于最正中央的那柄白色巨剑上，苍老的身影就此消散。片刻后，玄元城正在城主大厅内的柳无道目光之中闪过了一抹凝重之色，下一刻其身影消散在原地，紧接着便是出现在了玄元城外的一座山峰之上。目光看向天际，柳无道低声开口道：端木前辈，没想到这次是您来了。随着柳无道的话语落下，云中一名佝偻着身子的老者缓步而出，脸上满是无奈之色。无奈之举，我若是不出面，其他的那些家伙只怕你柳无道压根就不会放在眼里吧。时间轮转，沧海桑田，哪里能够想到这才仅仅几万年，当初那毛头小子居然已经成长到了如今的地步。倒是我宗的风无痕，那小子却是不如你了。被称之为毛头小子，柳无道此刻却是完全没有任何不满的意思，因为
眼前的这位老者的确是有资格说出此话。这是与他师尊同辈的人物，是真正的老古董。曾经柳无道才踏入仙途的时候，老者便已经是极剑仙宗的宗主。听着老者的话语，柳无道淡淡一笑，端木前辈料赞了。老者轻叹口气道：刘小子，你应当知道我来此的目的，说吧，你要如何才愿意退却？柳无道这时候轻叹道：端木前辈，非是我不愿退却，但姬玄真仙为我宗效力100万载岁月，他虽天赋不佳，一直未曾突破，但终归是我宗老人，甚至于按照礼数，如见前辈一般，我见他都要称其一声姬玄老祖。如此之人，被你宗剑痴斩杀殒命，如何能够轻易作罢？若是作罢，其他效命于我宗的真仙又该如何想？老者沉吟，最终缓缓开口道：100亿灵石作为赔礼如何？柳无道摇头。老者眯眼再次道：100亿灵石加上一柄下品仙器如何？柳无道不语。老者的语气在此刻稍重了几分。你待如何？柳无道闻言缓缓开口：灵石仙器皆可以不要，连这玄元城也可以退还，我独要一物。老者眯眼：何物？柳无道轻声开口：太初剑种的名额。老者的目光在此刻瞬间一凝。柳无道，你莫不是在开玩笑？柳无道目光与之对视，分毫不让，淡淡道：我自然不是在开玩笑，要么交出剑痴，要么便给出一个名额，亦或者继续开战，什么时候宗门众人皆是满意了，自会退却。太初剑种，极剑仙宗掌握的核心秘境之一。要知道5大仙宗虽然各自都掌握着一些秘境，但能够被称之为核心的秘境却是极少。凌云仙宗也不过2个核心秘境，这些核心秘境皆是传承至太古时期。太古时期何其久远，在古仙大陆对此的划分是：近100年间乃是近古时期，100万年至1000万年乃是上古时期，1000万年至1年则称之为远古时期，而太古时期距今至少1年时间。太古时期更是古仙大陆第一个黄金盛世，又称神魔时代。那个时代，根据如今寻找到的一些史料记载，光是天地灵力的浓度便是此刻的千百倍不止，无数传说中的强者皆是在那个时代诞生。而如今一代代的强者诞生，一次次的大战之下，古仙大陆都被打得崩碎了数次，灵力浓度早已经不复往昔。而这些太古时代的秘境，便是传承自那个久远时代的一些强大势力。这类秘境甚至于可以说是如今5大仙宗的立宗之本。就好比楚风之前修行的极星天王诀，便是天极峰初代峰主自天河秘境之中获取，太初剑种亦是如此。据传，此秘境的创造者乃是太古时期的太上剑宗，乃是太古时期的顶尖势力，并且最关键的是，这类秘境都有着其自行运转的规则，何时开启，能够进入多少人员，皆是有着定数。即便是5大仙宗那些老古董们都尚未破解其规则，而太初秘境更是1000年开启一次，并且每次仅能进入6人，每一个名额都是弥足珍贵。此刻听着柳无道的话语，极剑仙宗的老宗主面色都是阴沉了几分。柳无道，你倒是打得一手好算盘，知道秘境还有半年开启，居然把注意打到这上面来了。柳无道闻言却是淡淡一笑：不是我打主意，前辈还请搞清楚前因后果。分明乃是贵宗的剑痴在这个时刻斩杀了我宗的姬玄真仙，若是没有这个事情发生，我哪里来的机会提出这等要求？老者冷声道：我倒是就挺好奇的，你凌云仙宗也并非主修剑道，要这太初剑种的进入名额又有何用？太初剑种的效果也并非是什么秘密，其作用在于磨练剑意，领悟剑道奥义，不修剑道进入其中的效果可谓微乎其微。柳无道闻言则是轻声道：这一点前辈便不用操心了，我宗自有人选，前辈只管说答应与否便可。老者沉吟，内心里却是在思索。首先可以确定的是，那便是剑痴不可能将其交出，这可是当前宗门的掌门候补，而继续开战，老者一时不愿。原因也很简单，在中间这一代，极剑仙宗确实是弱于凌云仙宗，这一点从他还在担任宗主就能够可见一斑，这是常态。5大仙宗虽然明面上各自地位均等，但实则每一个时代里5大宗门总归是有强弱之分的，而极剑仙宗上一代传人明显便是弱于凌云仙宗，要想继续开战，只会将争斗加剧。当然最关键的原因还是剑痴斩杀姬玄，这种宗门间的冲突其实很正常，每个时代都会发生，但发生之后，宗门间的博弈战斗下，极剑仙宗如今占据劣势，自然只能选择让步。若是极剑仙宗强势，那么凌云仙宗
则只能吃哑巴亏。现在的情况便是，既不占理，硬实力上又难以占优，自然而然只能选择付出些代价。老者深知这点，一而再权衡一番后，这时候抬手间，一枚金色的剑印飞向了柳无道。柳无道伸手一把便是将剑印接过，而这便是进入太初剑种的钥匙。太初剑印，老者这时候冷哼道：剑种开启之际，剑印自会有所反应，届时以灵力激发，便自会在剑印的牵引下前往太初剑种之中。还有，你应该知道，太初剑种的本质乃是当初太上剑宗培育小辈而建，因而最多能够进入的修为只是化神期，超过这个修为可进不去。柳无道微微一笑，多谢前辈提醒，既如此，我这边撤离玄元城，前辈安排人前来接手吧。老者微微合手，也没有再继续停留，只是在向着宗门飞掠而去的时候，目光悠悠。剑痴成长起来后，便不至于如此被动了。不过也仅仅是对比凌云仙宗而言。昊天仙宗，老者这时候轻叹：5大仙宗，后面4大仙宗排名都相对不固定，但唯独那为首之仙宗却是百万年来一直如山岳一般位于其他几宗之上。感慨间，老者也不再多想，一步跨入虚空通道之中，目视着老者的离去。柳无道把玩着手中的金色剑印，心头颇为满意。太初剑种倒是个好地方，以小风的天赋进入其中，哪怕无法领悟剑之奥义，也绝对能够以剑意磨练神魂。可惜要说磨练神魂，还得是昊天仙宗的神迹之地，而且似乎那处秘境也是会在近期开启，不过想要从昊天仙宗那里获得名额太难。柳无道的心头喃喃，他索取这太初剑种的名额，自然是为了楚风准备的。太初剑种之中，剑意萦绕，虽然更为适合剑道修者参悟剑道，但同样也可以依靠剑意磨砺神魂。也不知道那臭小子把那苏凡抓捕没有。柳无道这时候目光悠悠，就目前而言，他这里基本上没什么大问题了，无论是从何角度，都算是给姬玄之死做出了一个交代。阴阳仙宫内，楚风眼眸陡然间睁开，而伴随着其睁眼，眼中星河浮现的同时，一条紫色的真龙虚影更是若隐若现，一股霸道绝伦的气息更是在此刻散发开来。正是已经炼化了雷系真龙精血后，圣皇诀已然达到了第1重的表现。圣皇之威下，光是一眼瞪出，都有可能将人瞪死。楚风的眼中神光闪烁，浑身更是散发着星辰仙光。感受着此刻的状态，楚风心底颇为满意。如今的他几乎没有任何短板可言，灵力是寰宇灵力，品质极高，完全不逊色于合体修者的强度。肉身更是强悍到极致，历经雷劫淬体，不灭星辰体更是来到了小成阶段，星光不灭，肉身不陨，加上仙骨加持，肉身即可打爆化神巅峰，甚至于与合体对战。各类术法更是同样强悍无比，功法自带的仙法皆是帝尊级。当然最为强悍的还是真灵以及对奥义的掌握。异象真灵同样经历雷劫淬炼，虽然未曾动用过，但楚风能感知到真灵能够爆发的力量，甚至于不逊色于他本身多少。至于奥义，虽说理论上来讲化神境便是可以参悟奥义，但实际上参悟的难度极高。就好比那暗血殿的血煞，明明已经化神巅峰了，却是并未有奥义入门。真正大部分修者能够掌握奥义的境界，几乎都是到了合体之后。化神能够掌握奥义者，凤毛麟角来形容毫不为过。这需要的是对道的感悟，悟道需要的是悟性，是机缘。而同样，掌握奥义的好处也是巨大的。首先便是使用各个类型的法术，威力会倍增，能够引动天地之力加持。也差不多该回宗门了。楚风这时候缓缓起身，而随着其站起身来，因为天劫早已经破碎了衣裳的缘故，此刻一身无比健硕却并不显得突兀的肌肉沐浴在仙光之下。这一幕让一旁早已经苏醒的花前羽眼眸之中满是迷恋之色。公子的体魄好强大，花前羽心头忍不住喃喃，脑海里更是浮现出之前的些许画面。直至好半晌，齐方才回过神来，心头暗骂自己一声不害臊。然而心头虽是如此，这时候的动作却是极其主动的上前道：公子，我为您更衣。楚风闻言这时候微微点头，从空间戒指之中取出了一身淡色长袍。花前羽满脸通红，却是仍旧轻手轻脚的为楚风换上了长袍。而也就在这时候，楚风的脑海里却是终于响起了提示音，而提示的内容自然便是花前羽的好感度已经达到了任务完成的标准。霎时间，空间戒指内浮现出了任务的奖品，正是为花前羽量身定制的一本功法《幻花梦蝶经》以及仙气葬花剑。见此，楚风这时候一时目光看向了花前羽，灼热的目光
看得花前雨脸色发烫，目光迷离的同样看向楚风道：“公子。”楚风这时候也没迟疑，直接便是取出了刚获得的奖励物品，开口道：“前雨，你现在既是我的人了，这本功法便拿去修行吧。”花前雨闻言略微一愣，但还是接过了楚风递来的玉简。而后随着灵力涌入，一番探查后，整个人都是红唇微微张开。这也太贵重了。花前雨毕竟也是神丹境，而且还是曾经的仙王宗门弟子，哪怕宗门没落，剩下的功法仅仅只是普通仙经，但眼界还是有的。此刻楚风给予的这门功法，明显比起他之前所修炼的要强出何止一筹，当即便是有些不安，想要拒绝。见此，楚风则是一把将其揽入怀中，淡淡开口：“没什么贵重不贵重的，你是我的女人，我自当给予你最好的，不要再多言，直接转修该功法吧。”听到这话，花前雨满脸都是感动，爱意弥漫。好在楚风的心性过硬，并没有因此而耽误正事，因为就在他苏醒的瞬间，便是已经感知到自己这番闭关总共已经过去了足足10多天。毕竟后来没有天命点加速的情况下，要入门圣皇诀还是蛮困难的。并且最关键的是，楚风在方才打开空间戒指的时候，感知到了自己的传讯法器上有着师尊发来的好几道传讯，皆是询问他还有多久回归宗门。因而楚风只是轻笑道：“先回宗门，回去后还有几位姐妹要介绍于你。”花前雨回神，微微点头，轻轻地依偎在楚风怀中，柔声道：“一切都听公子的。”见此，楚风也不再迟疑，抬手间硕大的阴阳仙功便是直接化为了巴掌大小，紧接着将其直接收入体内。随即抬手间虚空鼎浮现，一道幽光笼罩间，楚风以及花前雨皆是已经没入到了虚空鼎内。下一刻，虚空鼎直接破碎虚空，进入到了虚界，朝着宗门方向飞速而去。到了化神期，随着实力的暴涨，这时候楚风已然是能够操控虚空鼎更多的铭文，进行短距离的虚空穿梭了。与此同时，凌云仙宗内距离与极剑仙宗开战结束已经是过去了数日。然而随着回到宗门，一场新的内阁会议却是再次召开，而此番内阁会议的议题则是太初剑印的使用者。柳无道仍旧是居于首位，却是闭目养神。下方两拨人员则是争论不休。徐霸天，你区一个候补圣子，有什么资格和本尊争夺？等你踏入化神，再来商议此事吧。一名身穿淡金长袍的青年满脸的傲然之色，而他正是星极峰当代的圣子李奇。听着对方话语，徐霸天当即面色一沉，不就是仗着早修行几十年，若是我与你同岁，杀你如土狗。这太初剑印难道不应该天赋高的使用？李奇冷笑：天赋高？你天赋似乎也没高到哪儿去。徐霸天冷声道：那你可敢压制修为，与我同阶一战？两人争吵间，这时候无极真仙淡淡道：依我看来，若是要公平起见，的确是需要将修为压制进行争斗。而随着其话语落下，星极真仙则是摇头道：修行速度本身也是天赋的一部分，你应变无敌，但若是敌手乃是化神，你又当如何？众人言语间，这时候柳无道的神色却是微微一变。